枪！一个身穿白衣的少年，面色难看的跃在空中，抄起重尺重重砸在陈家主脑袋上。这一击是大力沉，然而却仅仅只是在碰撞之际，响起一道金属相撞的铿锵声。陈家主身子甚至动都没动，身上的红色光膜完美挡住了这一击，眼中带着一丝嘲讽望向少年。此阵是江北陈家耗费10数年布下，阵灭之前无人能伤我。白衣少年见状，咬牙也没继续攻击，而是背着重尺从窗外一跃而下，快速朝城外逃去。茶楼里的人已经全都四散而逃了，独留江北老魔和陈凡一行人。你不跑吗？陈凡看了眼江北饮茶，端起茶杯轻抿一口，随意道：你都不跑，我跑什么？江北老魔将公羊月护在身后，面色极其难看的一字一句道：你既然敢来江北陈家，肯定也料到了这一刻吧？没有。陈凡摇了摇头，坦率道：我还真没想到这老家伙在下一步这么狠的棋，倒是好手段。娘！江北陈家内，满脸惊恐的陈全冲到美艳女子身边，眼中满是恐惧的颤声道：城内亮起好多猩红光柱，是不是出事了？是不是陈凡来了？不是。美艳女子面色难看，再无往日的姣好，咬牙一字一句道：是那老家伙这些年布的阵，他要献祭满城生灵，这家伙是疯了吗？父亲布的阵。陈全闻言微微一愣，突然松了口气，那应该不会波及到我们吧？美艳女子眉头皱起，良久后突然松了口气，好像也是哦。目前来看，老宅内并没有亮起猩红光柱，后悔了吗？茶楼内，陈家主满脸癫狂地望向陈凡，已经晚了，万灵化血阵已成，任何人都逃不出去。就在这时，窗外已经遍布半个城的猩红光柱突然不再继续升起，像是遇到什么阻力了一样，原先升起的猩红光柱也在不断逝去，而陈家主身上的红色光膜也在快速消散。怎么可能？陈家主愣在原地，半晌后才反应过来，有些发狂的歇斯底里道：我明明昨夜亲自检查了一遍，怎么可能会出问题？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怎么可能？随后才像是有些崩溃一般冲向陈凡，却被瘸猴一毛抽飞。诺！陈凡扫了眼被抽飞的陈家主，望向江北老魔：我听公羊月叫你老魔，想必杀了不少人，帮我杀了他，你确定？确定。好。江北老魔眼中闪过一丝欣赏，头也没回，只见一道剑气激射而出，精准命中陈家主的后心，血液激射而出。只见陈家主趴在原地挣扎了几下后就没了气息。陈凡却表情怪异地对着江北老魔说道：看起来你不会杀人。我不会杀人。江北老魔有些不服，忍不住反驳道：我都没回头，就精准找到他的后心，你说我不会杀人，万一他服了假死丹呢？江北老魔沉默了半晌后点了点头，你想的比我周到。又是数十道剑气激射而出，陈家主尸体上堆满了血窟窿，这回假死丹也不行了。见状，陈凡起身伸了个懒腰后，带着瘸猴朝楼梯口走去，笑着道：我得去买点东西，就不陪你继续喝茶了，以后有缘再见。好。江北老魔面色欣赏地望向陈凡，我可以跟你透露下我的身世，我和你一样曾经弑父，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可能还有一点难受，不过以后你如果有用得到我的地方，我可以帮你。我们不一样，我可没弑父，别瞎说，那不是你杀的吗？你是第一个杀我爹的人，所以你最近如果没事的话，可以来樊玉教下我的手下如何更快修炼吗？就当做赔罪了。别用那种表情看我，我会付你丰厚报酬的。哦，对了，如果可以的话，江北陈家老宅的建筑很快就会失效倒塌，你帮我守住这里，别让人跑了。大家都是朋友，你肯定会帮我的吧？江北老魔沉默许久后才咬牙道：好。呼！陈凡从茶楼后门走出，来到停在箱子里的95龙辇，感慨道：手里有个高级修行者，这般起事来就是方便啊。他专门去茶楼里找到江北老魔，毕竟江北陈家的修行者不少，他打不过啊。天地棋盘倒是能打过，但那不是杀鸡用牛刀吗？纯浪费。瘸猴啊！陈凡拍了拍瘸猴的肩膀，樊玉拥有其他势力都没有的运灵阁，接下来还有不少鬼石给你们修炼，你们要尽快提升自己修为，免得我出门办事还要让别人帮忙，这样很麻烦的，听见没有？明白。瘸猴面色严肃的应下，内心也升起一股紧迫之感。时间流逝，江北陈家老宅外的城墙正在不断倒塌，而所有企图逃离的人都被江北老魔剑气刺穿双腿，钉在地面动弹不得。另外一边，王家主在江北城替陈凡找到了40-50号人加入樊玉。一个时辰后，陈凡带着瘸猴几人走出桂花楼，瘸猴几人脸上满是春光，他看了眼守在楼外的王家主，带着一行人浩浩荡荡朝江北陈家方向走去。收拾完江北陈家就准备回家了。就在这时，陈玉主直接接到镜头，一个身穿短衣男子带着一堆人浩浩荡荡朝他走来。野狼帮！祁崇凑到陈凡耳边小声道：这伙人是江北城野狼帮的，我以前在野狼帮手里做事。很快，短衣男子走到陈凡面前，二话不说直接下跪，脑袋重重埋在地面。久闻陈玉主大名，小人是江北城野狼帮帮主。野狼帮在雨季里为守城近乎耗尽所有底蕴，本想弄个商会混点饭吃，但江东江西江南3地迎来雨季，商路被阻断，如今帮派内已经不够给兄弟们发工钱。这帮兄弟跟了我这么久，我想为他们谋个前程。玉主、王家主快速在陈凡耳边解释着来龙去脉。半晌后，陈凡才轻点了下头，望向跪在地面上的野狼帮帮主：都起来吧，今夜回去都收拾下行李，有家人的都带上家人，一起去无名山。我要在无名山打造一座新城。江北陈家一众陈家族人纷纷被剑气钉在地面上，青袍男人双臂抱怀，显得极其冷漠，站在原地。少爷来了！就在这时，人群中不知是谁开口吼了一声，四周看热闹的路人急忙散去。陈凡带着一众人浩浩荡荡地走了过来，辛苦了。陈凡看了眼面前被钉在地面上的一众陈家族人，又望向江北老魔，笑着道：江北老魔轻哼了一声，没有讲话。陈凡在人群中扫了一眼，最后视线停留在陈全身上，蹲在其面前，满脸感慨地笑了起来。陈全，还记得我不？
你不能杀我，不能杀我！此时陈全眼里完全没有以往的狂傲，只是身子不断发颤的高吼道：“我娘有大背景，你不能杀我，否则会引来天大报复的。”陈凡眉头微微皱起，望向陈全裤裆下涌出的淡黄液体，只觉得有些扫兴，起身扫了一圈，又望向被钉在地面上的那个美艳女子，走上前，蹲下身子，轻抚着这个在他手掌下浑身发颤的美妇。我该叫你一声娘，还是于宁儿呢？凡儿。于宁儿趴伏在冰冷的地面上，身躯因极致的恐惧而微微痉挛。我是你小妈，可以留我一命吗？往日我也没有针对你，都是陈全针对你的，你杀他就行了。娘！被剑气钉在一旁的陈全有些难以置信的抬头望向娘亲，整个眼里满是绝望，最后还是什么都没说，有些恍惚的跌在地面上。他本以为自己爹是未知的，现在看来连娘也是未知的，这真是他娘吗？哪个娘亲能说出这种话来？陈凡面色有些古怪的望向趴在地面上的于宁儿，又看了眼失魂落魄的陈全，他真是你儿子的，可验血。趴在地面上，于宁儿有些焦急的不断开口解释，这个不着急。他又揪了揪于宁儿的耳垂，将其脸颊抬起，面色认真的询问道：“你儿子说你后面有大背景，我挺好奇的，说说是什么大背景？我这个人很胆小的，咱们之间又没什么太大恩怨，万一背景真的很大，说不定我就放过你们了。以及你们既然有这么大的背景，这些年待在江北陈家所图为何呢？”趴在地面上的他，声音不再是酥软入骨的调子，而是断断续续、气若游丝的呜咽与哀求，身子发颤道：“不能说，主子专门嘱咐过，一定不能暴露我们来自于屠仙圣地。”陈凡面无表情地望向趴在地上的于宁儿。屠仙圣地听起来就像是一个很吊的势力，你听过吗？他抬头望向站在一旁的江北老魔和公羊一族的人，没有。江北老魔皱眉思索了一会儿后才摇头。陈凡思索了一会儿后才咂舌道：“我以为像你们口中的大势力，会在你说出势力经历的一瞬间，就瞬间炸体而亡呢。”趴在地上的于宁儿挤出一丝有些难看的笑容，尽可能让自己表现得足够乖巧，只要能暂时逃过这一劫，他有数种手段可以逃离。说说你们潜伏江北陈家为何？陈凡问出了自己最关心的一个问题。为了于宁儿几乎没有丝毫停留，根本不给陈凡的反应机会，便一股脑的脱口而出：“无名山是那位的故居，那位在无名山部下求天。”声音戛然而止，砰！陈凡将女人的脑袋重重踩在地底，使其无法张嘴讲话，转身望向江北老魔，而江北老魔等一众人也识趣的退到远处，只是内心却翻江倒海。虽然他们只听到了一半，但无名山好像有大秘密。故意的，陈凡蹲下身子，揪起女人头发，面色平静道：“你要不要喊得再大声一点？”女人身子发颤，避开陈凡的眼神。她确实想让更多人知道这个消息，将场面搅浑，这样自己才有逃脱的可能。那位在无名山布下了求天大阵，养育了一株极其珍贵的天才地宝的雪莲花，需100年才可成熟。还有山胎，你知道血祭大阵吗？就是鬼王突破的那个，其中阵法核心材料就是山骸胎，山胎比山骸胎更加珍贵，而且在天坑底部还有一宝。主子推测那位用锤子将一座山砸出天坑，那在天坑底部山体会极其坚固，大量山体被挤压，这么多年过去了，或许会形成天才地宝地精。按照时间推测，雪莲花今年雨季过后便会彻底成熟，那个大阵寻常人等无法进入。我有特殊办法，只要你放过我，可以带你进入求天大阵，东西都归你，我只需要一条命。没了。陈凡偏头询问：“没了？真没了？”陈凡捡起旁边地面上陈家族人跌落的一柄长剑，没有停留，直直刺向于宁儿，望向其眼里渐渐浮现出来的怨毒和快速散去的生机，才起身拍了拍手，呢喃道：“心眼还挺多。”娘！趴在一旁的陈全看见这一幕，也从失魂落魄中回过神来，撕心裂肺的扯着嗓子哭嚎道：“陈凡，你不得好死！你杀你小妈，说什么呢？”陈凡偏头看了眼陈全，没等陈全再次回话，长剑再次送出。至此，江北陈家核心血脉差不多死了个干净。绝喉！陈凡起身扫了一圈趴在地面上的陈家族人，找到以前欺负你的那些恶奴，还有欺负过我的，全杀了。好嘞！绝喉咧嘴笑了起来，一瘸一跛的朝早就看见的一个壮汉走去，居高临下的俯视着，将手里的式神长矛重重插在地上。还记得你瘸爷吗？江北陈家刘供奉。陈凡面色感慨地走到一个中年男人面前，你应该是这里最有价值的一个人了吧？被钉在地面上的中年男人如小鸡啄米一般不断点头，眼眶中压抑不住的恐惧让他声音发颤。我拥有很多建筑的传承知识，我曾经打造出2个质变。话音未落，长剑再次刺出。2个质变有什么好骄傲的吗？他抽出长剑摇了摇头，继续朝其他人走去。江北陈家老宅前聚满了一堆吃瓜的路人，此时出城而归的齐峰等人也已归来，站在人群中，面色复杂的望向陈凡，在人群中如阎王点卯般不断诛杀一个个被钉在地面上的人。陈凡的清算还是太彻底了。跟在齐峰身旁的徐老压低声音道：“这次清算不仅仅是复仇，更是一个表态，哪怕是自家人冒犯他的也得被钉死在这里，而且少了很多隐患，再不会出现被胁迫的事情发生，比如有家人被挟持，以此作为突破口等。还有你。”陈凡拎着沾血长剑走到一个白衣男人面前，随意道：“上路前要放几句狠话吗？比如做鬼也不会放过我之类的。”我不是屠仙圣地的。趴在地面上的白衣男人语速极快，仿佛生怕下一秒就被钉死在这里。我是屠仙圣地的囚徒，被抽走一魄，囚禁在于宁儿手里的魂牌，凭借此牌可控我生死。牌碎人亡，于宁儿已死，命牌碎裂。屠仙圣地肯定已经知晓，我并没有屠仙圣地的命牌。他白衣男人快速指向一旁趴在地面上的乞丐，他是屠仙圣地的。雨季里有一夜肉虫鬼潮突然涌向你们无名山，就是他做的。他是特殊修行者风行者，拥有刮起大风的能力。我擅长前行、暗杀、
打探情报。樊玉如今刚崛起，肯定没有相关人手，收下我可以为你打造一批负责前行暗杀的手下。陈凡面无表情地沉默在原地，已经举在空中的长剑迟迟没有刺下。前行、暗杀、打探情报这3个字几乎说在他心坎上了，对他的诱惑简直太足了。如果樊玉能拥有一批负责前行、暗杀、打探情报的人手，那副场景仅是想想就觉得美好。决定一个势力手能伸多远，很大一部分就是这批人的付出。他比其他势力强一点，他有95龙辇，但他也不可能天天驾驶着95龙辇在外溜达，大部分时候还是得待在自己的大本营。更何况95龙辇使用一次的成本也太高了。他放下手中长剑，大步走至于宁儿尸体旁，上下摸索了一会儿后，确实从肚兜口袋里掏出一枚刻有魂字的令牌，背面隐隐浮现着白衣男人的面容，有面板、异宝名称、魂牌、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可囚禁他人一破，牌碎人亡。目前已经囚禁一破。来源少秋，你叫少秋。他将魂牌揣在怀里，走到白衣男人面前，轻声询问道：“是。”少秋深吸了一口气，再次为自己加筹码。我被屠仙圣地囚禁，肯定和屠仙圣地有仇。我可以给你带来其他区域的信息，这样樊玉以后前往其他区域也不会一头雾水。我还有关于前行、暗杀的秘传武技，只要给我一定时间，我一定让樊玉的暗杀分布名满天下。陈凡停顿了一下后，突然笑了起来，起身将白衣男子扶了起来。快起来！天气凉，别趴太久，容易染风寒。回去后我们细谈。紧接着，屠刀很快来到陈家长老脑袋上，几个趴在地面上的长老也纷纷颤声求饶道：“少爷，少爷，我们一直是归心于你的。老爷在雨季让我们假扮野狼帮的人，去接收那些百姓商人献上来的鬼石异宝，我们将部分藏了起来，就在江北城西边的仓库里，就是为了少爷你准备的。我们一直是心向于你的。”陈凡轻点了下头，笑着望向众人。那你们就不用死了。周末你带人去江北陈家抄家，剩下的人跟着这几个长老去将藏匿的鬼石带走，然后一起回樊玉。我不是嗜杀之人，我记得往日几位长老并未针对我，那就跟着一起走吧。该死的人都杀完了，这件事也差不多告一段落了。天色渐黑，一切家当都已收拾完毕。九匹烈焰龙马牵引着龙辇，沿着街道缓缓朝城外驶去。离开城门时，天都快黑了。此时，黑暗如云从远处袭来，快速笼罩天地。95龙辇再次疾驰在黑暗中，载着满车人和货，快速朝无名山驶去。人群中，站在城门口的江北老魔望向身后的公羊一月，轻声道：“你是守夜人。我记得守夜人有一个特殊能力，是可以听见万米远的声音，虽然是时而听见，时而听不见。你刚才听到无名山的状况了吗？”“没有。”公羊一月缓缓摇头。守夜人之间会排斥，陈凡身边同样有守夜人，我听不见那片区域的声音。你要将这个消息在雨季结束后上报给公羊一族吗？肯定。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你尽量不要外传，我不想看见公羊一族和丹宗一样被屠了，那是家主定夺的事情。公羊一月摇了摇头，我没有决策权，但我相信家主不会得罪樊玉，更不会外传这个消息。无名山，今夜的无名山极其热闹，所有人被安顿在洞穴外的地面上，临时打造了几个木屋，全部打地铺。今夜先在这里将就一晚，明日再具体安顿，并清点人数，安排合适岗位。这次他们采购了不少东西。陈凡走进1号洞穴，望向5级的生活工坊，消耗了2000枚鬼石，升至6级生活工坊，又消耗了5000枚鬼石，升至7级生活工坊。生活工坊每次升级已经在无升级方向可选，只不过每次升级都有新的可打造物品，这次一口气升了2级，共多出了4件可打造的特殊生活物品。而7级生活工坊已经可以用它这些日子获得1件绿色品级异宝云朵布匹来制造长袍了。打造出来的长袍拥有1级城墙的防御效果，很强。小秋今晚很忙，需要给每个人量身高体型，然后为每个人打造出一身合身的繁育制式长袍。今夜带回来的主要是丘贺王家的人，还有江北陈家的部分人，野狼帮还留在江北城，明日才来。说升级完工房后，陈凡便第一时间将少秋邀请至1号洞穴，这是这些日子来唯一一个踏入1号洞穴的外人。刚踏入洞穴，少秋的视线几乎瞬间便停留在了洞穴深处的一个建筑运灵阁，透过敞开的大门，能清楚看见内部墨玉石地板，天花板上镶嵌着无数枚散发着幽蓝光芒的钟乳石，而这些钟乳石正洒下冰冷蓝光，在地面上形成充满神秘的阵法，一眼望去宛如仙界。这是运灵阁。走进洞穴内的少秋有些难以置信地颤声道：“屠仙圣地这样的大势力，需要耗费巨大代价才有的运灵阁，樊玉竟然也有。”陈凡端起茶杯，轻笑着，没有讲话。良久之后，少秋才深吸了一口气，缓过神来，跪在陈凡面前，声音沙哑道：“如果狱主愿意信任我，我一定会为樊玉打造出闻名天下的刺客分部。”陈凡坐在椅子上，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随后从怀里掏出那个魂牌，扔在少秋怀里：“这一破还你了。明日等野狼帮的人到齐后，你挑出10个人，组建暗阁，负责樊玉的暗杀、前行、打探情报。1月后，樊玉将会邀请众多势力来参加拍卖会，我希望在那时能看见一点成效。这期间内，运灵阁无限制为暗阁供应，有什么需求都可以提，能满足的尽量满足。少秋低头有些难以置信地望向手里的魂魄，又抬头看了眼近在咫尺的陈凡，有些不敢相信这个制约他性命的手段，此时竟然在他手里。他这些年从未想过杀于宁儿，就是因为他哪怕杀人再快，对方只需要脑海里念头一动，他就死了。他动作再快也没意念的速度快。要知道此时陈凡就在自己面前，一个建筑师，自身并没有太强实力，只要他愿意，
他现在甚至可以瞬间杀死陈凡，然后带着魂牌远离此地，彻底自由。但他深吸一口气，再次双膝跪地，这次是真的有点被触动了，这是他从未体会过的信任。额头紧贴地面，沙哑道：“狱主，你放心，我肯定会倾尽全力，让樊玉暗格名满天下。下去休息吧。”陈凡将翡翠手杖牢牢抱在怀里，云淡风轻的轻笑着。我也希望看到那一天。是。少秋起身重重点头，正要退下时，突然转身迟疑道：“狱主，你就不担心我刚才突然抱起杀死你？如此近的距离，想杀我的人很多。”陈凡同样起身，拄着手杖朝自己屋子走去，头也不回的随意道：“但我至今还活着，他们却都死了。让瘸侯今晚带你大概了解下樊玉，以后大家就是一家人了。”少秋望向陈凡的背影，久久不语。陈凡和他同样是年轻人，但陈凡所展示的魄力和自信却让他自愧不如。下一刻，他捏碎了手里的魂牌，魂魄回归。少秋缓缓闭上双眼，被压抑的修为开始快速增长，最后停留在9级巅峰，差一步突破至武王。10级修行者便是武王，真变态啊！回到屋子内的陈凡躺在床上，望向天花板呢喃着：“这个世界上天才真多啊！”随后也没再说什么。忙碌一天了，他也有些累了。江北城的事情暂告一段落，接下来准备将樊玉的基础建筑完善起来，并为1月后的拍卖会做准备了。很快天亮了，无名山一众人在外忙活着，而陈凡则是召集了瘸侯众人坐在城墙上，开始商讨营地后续的规划。目前樊玉接收丘贺王家42人，其中妇女12人，这些都是王秋豪的亲人，同样属于樊玉正式成员，负责后勤。陈凡将3个妇女安排在小丘的生活工坊后，成立白骨阁，让祁崇和阿乐负责微微的投喂和百草园的种植。紧接着还有天仓阁，负责樊玉的仓储管理，异宝、天才地宝、鬼石、武技、古籍等全都保管在天仓阁，我们不分灵宝阁和藏书阁什么的，全都放在一起。第1任阁主王奎，还有商阁王麻子，你担任第1任阁主，这次拍卖会就由你全权负责。雨季结束后，你需尽快组建出一批商队，沿路建造站点，并打通和其他势力的生意脉络。战阁周末你担任阁主，大鱼担任副阁主，负责樊玉平日的营地安危和城池内的安全以及外出行动，你们需要尽快提升修为。行阁瘸侯你担任阁主，负责对内监督，拥有监督所有阁主的权利，并对违反樊玉规矩的人进行审判，维护樊玉规矩，并负责审讯等。暗阁陈凡停顿了一下后，才从怀里掏出一枚令牌，望向满脸郑重坐在一旁的少秋，负责樊玉的对外暗杀、打探情报。你需尽快组建好属于樊玉的情报网络，包括尽快拥有执行刺杀的能力，不要让我失望。制定好规矩后，整个无名山便热闹起来，就连一开始有些社恐躲起来的魏伟，此时也凑出来，趴在城墙外，尾巴不断的拍打着地面，显得有些兴奋。只有陈凡一人，此时正在屋内睡回笼觉，睡得正香，好似做了一个什么美梦般。这些日子累死他了，他得好好睡一觉，剩下的事情就交给瘸侯他们慢慢去处理吧。陈凡在瘸侯的陪同下，骑着骷髅马驶出峡谷，站在峡谷入口远眺海边，思索着接下来的规划。万里无云，太阳洒在身上暖洋洋的，驱散了不少寒意。而在天边其他3处，则是布满黑云，那是江南、江西、江东3地的雨季。峡谷入口距离海岸线约1000米远，他打算无名山左侧打造一座新城。盘算了一会儿后，他很快选定了新址，就是这新城建多大的是个问题。哪怕等级最低的1级城墙，1米也需10枚鬼石，1000米那就是1万枚鬼石。造个4面均1000米的城池，需要消耗4万枚鬼石来造城墙，消耗极大不说，造出来也是个小城。与其说是城池，更像一个大点的站点。此处并非天然鬼火区，每日鬼火也需消耗鬼石。陈凡坐在骷髅马上，远眺海边，沉默着没有讲话。运灵阁的升级需要海苔，顾名思义肯定在海里获取。如今江北雨季已过，大海风平浪静，可以开始探索了。找几个水性好的人，看能不能潜入海底，找到些什么。就这里吧。陈凡指着无名山左侧那片空地轻声道：“先造个小城暂且用着，让小秋带回来的那些工人可以在此动工了。缺什么材料，山上都是，就地取材就行。”明白。很快，4堵1000米长的1级围墙建筑虚影缓缓浮现在空地上，伴随着4万枚鬼石碎裂并涌入建筑虚影，城墙很快凝实，4面城墙围出了一个空地。陈凡登墙，从怀里掏出一张地形卡，这是他这些日子获取异宝中的几个。异宝名称：平地地形卡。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可将一块长宽个1000米的土地改造成平地。下一刻，地形卡碎裂，城内原本干裂的荒地开始被快速改造。当树隙后，一眼望去，地势平坦，不见裂隙，有点意思。陈凡望向眼前这一幕，轻声道：“这是他第一次获得地形卡这种异宝，确实有些神奇。一个势力底蕴很大一部分取决于储备的异宝有多少，在关键时刻有一锤定音的效果。”紧接着，他站在城墙上，沿直线打造木屋，1000个木屋整整齐齐地排列在城池内，都是最低级的1级木屋，只需2枚鬼石，总共也只消耗了2000枚鬼石。除此之外，还预留了一些空位安置其他特殊功能建筑，比如留有一片空地当做交易区，还有部分区域要修客栈之类的。眨眼间，这座城池已然有了雏形。陈凡站在城墙上望向这一幕，不由笑了起来。这城池比他想的要大很多。他本以为1000米长的城池不会太大，现在看起来面积并不小，安置了1000个木屋，空间都绰绰有余，还剩下不少空间可以用来安置农田、养殖场等。目前樊玉没有那么多人，这些木屋主要是为一些樊玉基层人员居住，比如新招的这批人，又比如从其他城池搬到这里的凡人等等，差不多搞定了。陈凡走下城墙，可以让工人进场修建基础建筑，动作快点，1月后要完工。打造一座城池可不是仅仅有城墙和木屋就行了，还有很多东西，比如街道、
排污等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会通过生活工坊打造出来，然后交给工人去修缮安置，是个麻烦工程。至于铺地的东西倒是不缺，当时丹宗地面上铺着的浴室他们挖出来了好多带走，还有其他基础设施都是从丹宗挖出来的。他又消耗了463枚鬼石，打造一座5级鬼火，安置在城市中央，刚好覆盖整个城池和城池范围，自动贴合修正，连夜赶工。做完这一切后，陈凡才再次沿着峡谷回到天坑内，以后峡谷内就是梵域的核心区域，其他势力来往商会都将在刚才打造出的那座城池落脚。他要将这里打造成一个经济中心，借助大批商队将他物美价廉的商品倾销至江南乃至更远的地方。光靠王麻子的商会为他赚钱太慢了，适当的让利可以让更多商会心甘情愿的为他赚钱。1月雨季结束之后，通过梵域的名声和早已对外宣传的拍卖会，以及他故意放出来的自己是高级建筑师的噱头，这3点引来大量势力参加他的拍卖会，然后再将自己物美价廉的商品展览出来。接下来这些势力自己就会派出商会来此采购，再卖去更远的地方。他相当于瞬间拥有了这些势力多年打造的商路。至于王麻子，只需要去卖那些价值高的商品就行了，比如骷髅马。江南一匹售价3000枚鬼石，主要来源于2家势力。他不清楚是这2家势力联手好了定的价格，还是因为打造成本确实要更高，但不重要。他打造一匹骷髅马仅需100枚鬼石的成本，一来一回就是2900枚鬼石的差价。他以1500枚鬼石的价格卖给其他势力，由其他势力倾销给江南乃至更远的地方。他只赚1400枚鬼石就够了，他比较知足，不贪心，剩下的都是这些势力的利润。只要卖上个1000匹，那就是140万枚鬼石的利润。以江南那么多势力，吃下1000匹骷髅马一点问题都没有。这么多鬼石给他，他能将整个江北打造成鬼物禁区。更何况除了骷髅马，他还有很多物美价廉的宝贝啊。当时灭丹宗并没有缴获太多鬼石，一方面是因为一个势力的资产流动资金占比肯定不会太多，药材、丹药、武器这些有的是不打算变现，有的是不好变现，再加上丹宗在其他城市的铺子他也都没去，导致他收获不算太多。但如果这个计划成了，那就会有源源不断的鬼石从4周涌向江北。他给这个计划名为丝绸之路。嘿嘿，想到这里，拄着手杖站在原地的陈凡望向远处的岩壁，不由走神，嘿嘿笑了起来。他已经想象到自己鬼石花都花不完，将整个江北都围起来，他开开心心的待在江北数鬼石的画面了，想想就令人开心。狱主，狱主！就在这时，耳边响起瘸猴的轻呼声。反应过来的陈凡望向站在自己身后的周末一众人，以及站在面前空地上的数百号人，才回过神来。人选已经挑选完毕，每个人都有了自己合适的位置，轮到他该发表讲话了。可回过神来的陈凡站在原地，拄着翡翠手杖望向面前一行人，轻声道：今日是诸位正式加入梵域的第一天。梵域是个新兴势力，很多章程尚未定下，但有一点可以确认，梵域日后必定称霸江北乃至江南。只要诸位认真做事，梵域定然也不会亏待诸位。接下来找到你们各自的阁主，由你们各自阁主为你安排任务。就这样散了。他简单说了2句，也就没再说什么，剩下的事情就交给各个阁主了。不过这几天他发现了一点，那就是这个世界确实个草台班子。小邱以前就是一个站长随从，说句不好听点，上不了台面，但当上后勤阁阁主后，看起来也有模有样的，这让他隐隐觉得，一个人只要坐在某个位置上，就会自动变得看起来像本该就坐在这个位置上的人。难度就在于要如何坐在这个位置上，或者说不是因为能力出众才坐在这个位置上，而是有点像是坐在这个位置上后才能力出众。他摇了摇头，将脑海里乱七八糟的想法散去后，才走至魏魏身旁，轻拍了下魏魏脑袋，指向天坑中心比划道：这里地底下可能会有地精，就是一种看起来黑金色、极其坚固的天才地宝，你能不能帮我挖出来？魏魏认真盯着陈凡比划动作，思索了一下后，才重重点头，一股脑的爬到天坑中央开始挖掘起来。此处地底极硬，用炮塔都难以轰出一个坑洞来，但其坚硬的地面在魏魏的前爪下却被轻易破开。当日从小妈嘴里得知，那位用锤子将一座山砸出天坑，大量山体被挤压。这么多年过去了，或许会形成天才地宝地精。他不知道地精是什么，但知道是好宝贝，那肯定得挖出来。少爷！就在这时，瘸猴一瘸一跛的走过来，站在陈凡身边，突然有些感慨道：新加入梵域的暗阁阁主少秋，也是个从幼无父无母的孤儿。以前我总说，咱们这帮人基本都无父无母，就少爷你一个人有父亲，但今天过后，少爷你也无父无母，沦为孤儿了。陈凡面无表情的偏头望向瘸猴，你嘴里没屁放了，没话就不要硬搭话。没有。瘸猴此时也意识到自己好像说错话了，缩了下脑袋，小声道：我其实是想说，我们彼此都是各自的家人，想表达下温馨之类的感觉。挖掘工程还在继续，陈凡也不急，索性就搬了个桌椅，坐在一旁悠哉晒着太阳，顺便监工。1个时辰后，地底微微震动，魏魏从坑洞里钻了出来，冲到他的面前，张开血盆大嘴，紧接着一大堆黑色的金子落在地面上，堆起一座小山。陈凡微微一愣，捏起一块放在手心里观察着。异宝名称：地精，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一种特殊的天才地宝，可炼器。质疑 PS。想要以地精炼器，需要至少7级炼器师才能成功锻造。陈凡陷入沉默，梵域没有炼器师啊，先入库再说。随后陈凡才坐在椅子上轻叹了一口气，这打造一个势力是真不容易啊，去哪找个炼器师加入梵域呢？第2日，一个男人跑到正在营地内忙碌中的陈凡身边，恭敬道：狱主，一个自称齐越的男人在谷外求见。陈凡闻言放下手里的锤子，快请来。没多久，陈凡走出营地，大步迎了上去，笑着道：齐前辈，此趟前来何事？教你的人练剑。齐越如一棵松树般站在原地，面色认真道：
2个月后，我要去杀一批人，可能会死。在这2个月内，我会将我的毕生所学教给你的人。只是我放心不下公羊月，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能以此换来你对公羊一族的些许照顾。此趟齐月前来，身旁并未跟着形影不离的公羊月和公羊一月，只身前来，我的人不用剑，用刀也行，差不多都一样。错，陈凡确实希望齐月可以来教自己的人，但他更想要齐月这个人。目前凡域内还没有一个像齐月这么高修为的人。他将齐月带到天坑地面上的木屋内，亲自给齐月沏了一杯茶后，才望向齐月轻声道：“我刚接手江北陈家37号站点的时候，是你告诉我了关于如何在荒原更好生存下去的信息。对于这点，我一直心存感激。如果你觉得你想杀的这批人过于棘手，交给凡域，凡域来杀。”齐月沉默了许久后，才摇了摇头，有些自嘲道：“这人你们凡域杀不了，只能我来杀。你小瞧凡域了，我自然知道凡域的实力，只是你们看不见他，只有我能看见他，会隐身。”齐月摇了摇头，没有就此多说，只是眼中浮出一丝淡淡死意。陈凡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也没有多问，而是换了个话题：“那你喜欢公羊月吗？”“不喜欢，不喜欢。你还一直带着他，是他缠着我的。没好感，有好感，他是为数不多对我好的人。”啧，陈凡咂舌着起身望向齐月，笑了起来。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道，我也就不干扰你了。接下来这2月麻烦你了，我的人在那边，有什么需求你尽管提。他指向屋外不远处的周末一行人。在齐月离去后，屋内阴影才缓缓浮现出一人，正是身穿白衣的少秋。不错嘛。陈凡望向从角落里走出来的少秋，轻笑着。他好像完全没有察觉到。自然，少秋眼中闪过一丝得意。那一丝魂魄回归后，我的修为差一步变到武王，和他同修为，他自然发现不了我。但随后又有些不服道：“但他太傲了，江北就没有我杀不了的人。他能杀的人，我少秋能杀；他杀不了的人，我少秋亦能杀。你还真杀不了。”他从桌子下面抽出记载着江北老魔和齐月情报的竹简，再次翻阅了一番后，才靠在椅背上轻声道：“他想杀的最后一个人是他自己，他想杀死从前那个懦弱的自己。他一直隐姓埋名，不是为了怕寻仇，单纯接受不了自己的过去。任何人都帮不了他，这个人只能他自己杀。我能杀。”少秋认真思索了一会，如后斩钉截铁道：“如今我实力已恢复，有5成把握杀他。若有地精打造的专武，7成把握；若有地精打造的夜行衣，10成把握。3息之内，我必杀他。”陈凡有些无语的抬头看了眼少秋。你能不能不要一直杀的？他是想了断余生，不是你说的那个杀。他想自己杀死自己，杀死那个拥有屈辱过去的自己，是一个比较凄惨的故事，你能理解吗？我知道狱主。少秋低头讪讪道：“我就是觉得他说话太狂了。什么叫无人能杀，我就能杀？他要不信，我就杀给他看。”哎，陈凡长叹了一口气，没再讲话。他算是看出来，少秋这个人是真的热爱这一行。别说有酬劳了，哪怕没酬劳，只要有人说出江北无人能杀我，少秋就屁颠屁颠的拎着匕首过去了，不为别的，就为了证明江北有人能杀你。这得多纯粹的热爱啊！下去吧，没事了。那还要杀他吗？不杀。明白。狱主什么时候下达第一个刺杀任务？至少等雨季过去吧。你现在杀谁去呢？江南商会的会长。滚去运灵阁训你的人去。是。天坑。周末面色认真的站在齐月身旁聆听教诲。齐月细细感应着周末的修为，眉头突然皱起。你的修为上涨速度有点不正常的快，已经快4级修行者了。你声音戛然而止，他瞬间反应过来，望向不远处的1号洞穴，眼底闪过一丝了然，应该是有练功房的缘故。看来樊玉也有练功房，虽然只是新崛起的势力，但这底蕴却一点不弱。只是就算练功房，修为上涨速度能这么快吗？这对路吗？周末站在原地也不知该如何解释。怎么说？运灵阁全天12个时辰不限时开启，再加上给修为丹当糖豆吃，这些是能讲的吗？你没修魔吧？齐月面色有些严肃的沙哑道：“修魔，修魔能更快。”齐月望向有些蠢蠢欲动乃至跃跃欲试的周末，面无表情开口道：“修魔死得快，也死得早。我先得讲述一遍我对于剑的理解。虽然你是用刀的，但世间兵器无二样，总是有相同之处。”太阳下，周末默默聆听着，并耐心细心学习。时间一点点流逝，眨眼间来到了1月后，江南、江西、江东3地的雨季即将结束，而后天也是樊玉早已拟定好樊玉方式开启的日子，拍卖会也会这期间开始。届时各个势力都会来到樊玉，他早向外放出口风了。拍品都准备好了没？陈凡来到仓库，望向在仓库内忙活着的王奎。上次从江北陈家带回来了不少鬼石，足7万枚，这数量可是比丘贺王家近乎多出1倍来了。不得不说，江北陈家还是更富有一点，也带出来几个异宝，不过都不是太值钱的。准备的差不多了，王奎从仓库里钻出来，抹去额头上的汗水，喘气道：“这次拍卖会的拍品总共分为3档，第1档就是热场子用的，准备的都是狱主你挑选出来的绿色异宝，有未开包的，也有已开包的。第2档就要更上一档，比如从丹宗带来的那个黄色品级的丹炉和其他一些价值较高的。第3档也就是压轴产品，我们准备了一件，是樊玉为其他势力打造3级城墙的资格，保证清一色纹路，每1米只需2000枚鬼石。”陈凡略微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些日子据他的了解，天下阁这个由建筑师组成的势力，一大部分收益来源就是为其他势力打造建筑，但这个世界上的建筑师打造建筑比他的花费要高得多。他打造1米3级城墙，成本只需560枚鬼石，其余建筑师打造1米3级城墙，成本需要1500枚鬼石，纹路还是随机的，他还可以保证完全清一色。这个拍品一出，竞争力足够，不错，都准备，方式马上就要开启了。明白。随后陈凡继续在仓库里巡视着，这些日子没花什么鬼石，这里依旧还堆积着10几万枚鬼石，仅只是看着，人心里就觉得舒服。除此之外，还有雨季里攒下来的铜管，全都堆在仓库里。
还有10几万米的铜管可以用。拍卖会只是噱头，方式开启才是真正赚钱的手段。雨季结束，时间来到2天后，各大势力纷纷派人前往樊玉。留在江北城这些日子前去平城检视的齐峰等人，也和药王谷派来人的会合，一同前往樊玉。无名山旁，一座崭新平地而起的城池出现在沿海边，城门上刻有樊城2字，真是气派啊！药王谷少主齐峰作为第一个抵达这里的势力，望向面前的城门和摆放在城门口的2座玉狮子，以及铺设在地面上的石玉和街道两侧的挂饰，恍惚许久后才呢喃着。就是总感觉有些眼熟，很多记忆点，比如那玉狮子正是丹宗的齐谷主、少谷主。守在城门口的陈凡已经迎了上来，双手抱拳，乐呵呵道：“请，里面请。今日是樊玉方氏第1日开业的日子，感谢诸位来捧场。哪里话，哪里话。”药王谷的齐谷主满脸堆笑的同样迎了上去。我可是对那批丹宗的好东西眼馋许久了，说出来也不怕陈玉主你笑话。这次方式我可能就捧不了场，我得将全部资金用来购买那尊黄色品级的炼丹炉。没事儿，没事儿，进去随便看看。陈凡也没在意，只是乐呵呵的笑着，眼里的笑意都快压不住了。不想买，他得让这个世界知道一下什么叫做物美价廉。就在这时，又有一支势力大车小车的赶来，齐谷主急忙开口：“陈玉主，那我们就先不叨扰你了，先进去了。去吧，去吧，记住了。”齐谷主带着齐峰走入樊城，面色认真的沉声道：“据我得到消息，江西的红丹坊此次也来了，目标和我们一样，都是那尊丹炉。陈玉主肯定会在方室里摆不少好东西，但是我们一个都不能买，全部资金都得拿来买丹炉，明白？”齐峰同样点头，他自然清楚一尊黄色品级的丹炉对于他们来讲意味着什么，那意味着如虎添翼，可以炼制出更高品级的丹药，赚取更多的鬼石。踏入樊城之后，映入眼帘的没有商铺，清一色坐在街道两侧的摊贩，足足数百米长，每个摊贩都满脸笑容地望向他们一行人，摊子上摆放着各式各样的商品。下一刻，父亲齐峰有些迟疑地指向第一个摊贩：“这个要不买点？”只见这个摊贩面前摆着2座未点燃的鬼火，旁边还竖立着一个牌子：1级鬼火，售价5枚鬼石，更高级的鬼火请私聊。原本打算先去客栈的齐谷主望向这一幕，也不由微微愣在原地。5枚鬼石的1级鬼火，目前普遍一座1级鬼火的价格在50-60枚鬼石左右。哪怕他知道隐情，知道打造鬼火其实不需要那么多材料，只需一把枯草就行，但也需要10枚鬼石的成本价。而这里售价5枚鬼石，比成本价都低。他突然感觉自己有点走不动路了，这都是白捡的钱啊！只要买上一批，带回江南，那就是稳赚不赔的买卖。但他望向这条街道尽头的客栈，深吸了一口气，不买，鬼火负重太大了，带回江南赚不了多少。所有钱买丹炉。这个城池设计得很诡异，走进城门只有这一条路，没有任何岔路。要想前去客栈等其他区域，都必须先走过这条路。至于这么便宜的原因，无非2点：要不就是樊玉拥有打造鬼火消耗大幅减少的稀有质变升级方向，要不就是亏本赚吆喝，后者的可能性要更大一点。药王谷一开始也是亏本赚吆喝，每家势力都是如此，这个也不要吗？齐月有些眼巴巴地望向另外一摊子上摆放着的2级弟子，只要30枚鬼石，无需额外鬼石供应。齐谷主开始有些隐隐心动，但还是微微咬牙。不要，他开始步伐加快，尽可能的不看两侧摊贩。这里多花1枚鬼石，在争抢丹炉的时候，可能就因为差这1枚鬼石而竞争失败。只要不看就不行动。他快速朝街道尽头走去，直至在街道尽头看见了几匹骷髅马，以及鬼驼和被骷髅马牵引的马车等，旁边价格标得清清楚楚。一匹骷髅马售价1500枚鬼石，不单卖，仅限势力批量采购；一匹鬼驼售价2000枚鬼石，不单卖，仅限势力批量采购；由3匹骷髅马牵引的马车，售价5000枚鬼石，不单卖，仅限势力批量采购。这次齐谷主再也走不动路了，整个人站在这个摊子面前，呼吸渐渐急促，耳根子也变得通红。他仿佛看到了无数枚鬼石在向他招手。骷髅马在江南售价3000枚鬼石，带一匹马回去，抛去路上的花费，至少净赚1400枚鬼石。若是买得多，平摊在每个骷髅马上的成本要更低。鬼驼售价4000枚鬼石，带回去净赚1900枚鬼石。马车售价3万枚鬼石，带回去就净赚8000枚鬼石。这他妈哪是买东西啊，这不是在捡钱吗？几位客官，这个摊子的摊主，一个年事已高的老者走上前，满脸堆笑的介绍道：“可以随便摸，都是货真价实的骷髅马。”这个老头正是江北陈家的大长老，此时已经归顺樊玉，今日担任此处摊主。父亲齐峰深吸了一口气，将父亲拉到角落里，低声道：“这个没道理不买吧？那是纯捡钱，只要我们拉去江南，根本不愁没有市场的。大批人抢着要，你让我想想，让我想想。”齐谷主此时也有些难以淡定的不断刮动着鼻梁，如刮痧般。什么是好生意？高利润、高复购、高周转率，但凡占其中一个，就算得上是好生意。但只要买了这批骷髅马拉回江南，那就是这3个全占了，这是顶上加好的利益。只是樊玉为什么要卖给他们呢？樊玉直接拉到江南，以2500枚鬼石的价格售卖，岂不是能赚得更多？这是个主要问题，这个问题不搞明白，很容易有诈。这位摊主，齐谷主深吸了一口气，大步走到摊贩面前，沉声道：“有一事我想询问，樊玉为何不自己将这批骷髅马拉到江南去卖，而且可以卖2500枚鬼石，赚更多？”问得好！站在摊子面前的陈长老，这些日子早已经收到对应培训，从善如流的笑着道：“樊玉是个刚崛起的势力，和江南、江东、
江西各地的商路并没有完全打通，如果樊玉亲自去卖的话，短时间内卖不出太多匹。其二，此举势必会影响原本江南各地售卖骷髅马的势力，会引来一些不必要的势力对抗。但倘若是大家售卖的话，那大家就是利益共同体，那几个售卖骷髅马的势力敢对你们做什么吗？其三，骷髅马只是个开始，樊玉打算整合各家的商路，打造一个丝绸之路，将樊玉的商品倾销给更远的地方，乃至关西平原，大家一起赚钱，一起吃肉。说实话，在他得知这个计划的时候，他都忍不住有点赞叹少爷的疯狂。此举一旦成了，那所有势力都直接成为樊玉的下游势力了，都成了樊玉在外的触手，势力影响力大幅增加。而且正如旗鼓主所说，售价2500枚鬼石可以赚得更多，但少爷不仅仅要让自己赚，还要让别人赚，大家一起赚，让出部分利润，让大量势力为樊玉工作，让大量势力多年以来积攒下来的商路、人脉等全都为樊玉所用。他不清楚少爷的成本价是多少，如果成本价在1000枚鬼石的话，那绝对是一个极其完美的买卖。如果成本略高一点，成本价在1300枚、1400枚，那就是一个长远买卖了，短期利益可能一般。旗鼓主眼眶通红的直勾勾盯着面前这匹骷髅马，内心在不断挣扎。药王谷是以炼丹起家的，一尊黄色品级的丹炉能增加药王谷的底蕴，并炼制出更高品级的丹药。但正因为旗鼓主靠售卖丹药为生，商路也是极广的，他和江南很多势力都有利益往来。消耗期5万枚鬼石，买下50匹骷髅马，他有把握1日内便以2500枚鬼石的价格全部售卖出去。这一来一回就是5万枚鬼石的利润，倘若买下100匹，那就是10万枚鬼石的利润。这纯白捡钱，只是药王谷的流动鬼石没有那么多，他已经带出来6成了，准备先抢下那尊黄色品级的丹炉。若是买了这匹骷髅马，那丹炉就只能眼睁睁都看着江西红丹坊拿走那尊黄色品级的丹炉了。陈长老笑呵呵地站在原地，也没催促，只是心里却有一种异样感觉。论身份，旗鼓主比他高得多，本是主宰一方生杀大权的大人物，但此刻却极其挣扎，面红耳赤的，这感觉让他心里隐隐有些暗爽。妈的，跟在少爷手下做事，比跟在老爷手下做事舒坦多了，至少干的都是光明正大的事儿，不用干那些亏心事，干的人晚上睡觉都感觉睡不好。眼看时机差不多了，可陈长老才轻咳一声，像是突然反应过来什么一般，猛地一拍脑袋，满脸歉意道：旗鼓主，在下眼拙，刚才没认出来你。药王谷是樊玉的1级信任势力，拥有最多10万枚鬼石的赊账权利。你在樊玉方势里可以随意挑选价值10万枚鬼石的商品免费带走，只需在1月内付清鬼石即可。这是你的令牌。只见陈长老从手里恭恭敬敬掏出一枚特制令牌，一个长方形令牌，正面刻有樊玉2字，背面刻着药王谷2字。手持该令牌前往樊玉方氏任何一家樊玉旗下的摊子，均可赊账。旗鼓主有些难以置信的愣在原地，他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情，不由下意识开口道询问道：樊玉就不担心我不来付钱？陈长老不由微微一笑，不担心，只是下次拍卖会应该就会出现药王谷的丹炉了。可旗鼓主顿时反应过来自己问了一个极其愚蠢的问题，不由轻咳了一声，以掩尴尬，但还是有些爱不释手的接过令牌，递给陈长老：那我现在就使用这枚令牌，帮我全都用来订骷髅马，我离开的时候带走。没问题。陈长老接过令牌，走至身后屋子，推门而入，很快又再次出来，将令牌还给旗鼓主，笑着道：已帮你预留66匹骷髅马，还剩1000枚鬼石额度，祝旗鼓主此行顺利。好好好！旗鼓主整个人脸上都控制不住的洋溢起笑容，将这枚令牌小心翼翼地揣在怀里。还有其他势力成为樊玉的信任势力吗？在樊玉方氏消费5万枚鬼石，或被樊玉定向邀请，均可成为樊玉的1级信任势力。那是不是还有2级信任势力？是的，2级信任势力拥有最多20万枚鬼石的赊账额度，20万。旗鼓主不由呼吸一滞，这他妈樊玉这么富吗？整个药王谷的现有鬼石加起来都没有20万枚，他要是效仿陈凡这样去做，一次赊账就给他药王谷赊垮了。不过他更关心的是如何成为2级信任势力，在樊玉方氏消费20万枚鬼石即可。那我现在已经完成一半了，对不？算是吧。陈长老笑着道。具体还得等旗鼓主弥补其本次费用，才会计入消费进度。明白。旗鼓主咧嘴笑着点头，又忍不住将令牌掏出来，在手里把玩着。令牌后面还有个等级1的标识，也没过多逗留，当即前往街道尽头的客栈推门而入。小二订房。他此时心情极好，非常好，甚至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赶回江南了。下一刻，站在店门口的小二笑着望向一行人。可是旗鼓主，正是这边请。药王谷是樊玉的1级信任势力，入住客栈不需额外费用，并拟升房。升房就是比其他势力可以入住更好的屋子。好好好！旗鼓主忍不住再次咧嘴笑了起来。他并不差住客栈这点钱，但这种特权的感觉让他很爽。成为樊玉1级信任势力还有这特权呢？别说，同样是方式，这樊玉方式怎么感觉有种其他方式完全没有的感觉呢？感觉很奇妙。他喜欢。樊城入城处的两侧街道摆满了摊贩，两侧虽有沿路屋子，但都处于房门紧闭的状态。但实际上，两侧沿路屋子都是被打通的，形成了被房屋所包裹的通道。一个个身穿樊玉制式长袍的男女老少正在通道内不断奔跑。报：樊玉1级信任势力药王谷，消耗9万枚鬼石赊账额度购置66匹骷髅马，还剩1000枚鬼石额度已计。报：樊玉1级信任势力公羊一族，消耗10万枚鬼石赊账额度购置64匹骷髅马和2头鬼驼，还剩0枚鬼石额度已计。报：一剑宗消耗期5万枚鬼石购置了50匹骷髅马，并申请成为樊玉1级信任势力已计，申请通过。
坐在通道尽头快速录下信息的王奎抄起一旁的传音符，王奎联系后勤阁，一剑宗申请成为梵域1级信任势力，我已同意，请加急制造1枚的一剑宗专属的信任势力令牌。传音符那头也很快传来小邱的声音，收到，已加急制造，很快送达。数百息后，一个身穿梵域制式长袍的男人骑着骷髅马从峡谷内冲出，从另一侧进入凡城，并快速来到这个屋子的后门，将1枚令牌供进地上。王奎接过令牌，再次递给身旁一人，拿去交给一剑宗。再报，梵域1级信任势力一剑宗，消耗10万枚鬼石赊账额度购置65匹骷髅马和1头鬼驼，以及16座2级地刺，还剩20枚鬼石额度。已记。陈凡此时已不在门口迎接了，这项工作交给了王麻子。王麻子作为梵域的商阁阁主，负责梵域的商会，也是得跟各个势力混个脸熟，见个面。而他则是站在梵域方士街道两侧的屋内尽头，望向在尽头内不断奔跑的梵域成员，脸上的笑意极其浓郁。要想快速将生意做大，让利是必须的，让其他人也能吃到蛋糕是肯定要做到的。而如果想让生意疯狂变大，那一定的账期也是要给的，钱他提供，货他提供，这些势力只要跑腿就能赚到一笔极其丰厚的报酬，这不疯狂才怪了。他对方室内如今疯狂的场景早已预料，唯一遗憾的就是这个世界没有电脑，记账不太方便，只能靠人力，看起来有点累。不过从这些人脸上好像大家都很兴奋，还是缺人手啊。站在一旁的陈凡不由感慨了一句，梵域现在整整247号人，但还是缺人，跑腿的人是够了，但一些专业性的人才不够，比如他现在就缺头脑灵活值得信任的几个账房先生，这样就不用将王奎抽调过来了，能说会道的他已经全都派到梵域方式当摊主去了。就在这时，狱主跟在身旁的瘸猴有些迟疑地询问道，我们这样是不是有点疯狂了？万一我们顶不住怎么办？赊出去的鬼石一时间收不回来就糟糕了。不会，陈凡轻笑着没有解释。其他人并不知道他打造一匹骷髅马的具体的成本。他打造一匹骷髅马只需100枚鬼石，相当于别人拿赊10万枚鬼石购买的66匹骷髅马。对他来讲，也仅仅是6600枚鬼石的亏空而已，完全可以顶得住。但我总觉得是不是给他们赚的太多了一点？瘸猴有些愤愤不平道。他们甚至都不用出钱，一来一趟就能赚数万枚鬼石，凭什么？不着急，陈凡笑着轻声道，这叫千金买马骨，用实际行为告诉所有人跟着梵域混就有肉吃，让更多没参与进来的势力眼红，渴望跟着梵域一起吃肉。而江东、江西、江南3地的骷髅马市场在这种大规模供应下，短期内很快就会饱和，他们就慢慢降价，1500枚鬼石买的，卖个1700枚鬼石乃至1600枚鬼石都很正常。接下来才是重头戏，这个时候已经有很多势力都跟着梵域吃饱饱了，对梵域的信任度已经很高了，并且渴望吃得更饱。而有的势力可是拥有前往关西平原的商路，我们再借着这批势力，将骷髅马销售到更远的地方，名气越来越大。届时如果有人与我们为敌，我们甚至都不用出手，仅需一句话，大量势力都会帮我们灭了这个势力，这就叫天下不为我所有，但天下皆为我所用。瘸猴认真低头思索着，隐隐能感觉到这个计划一旦成功，那将是划时代的，没有任何一家势力做到如此地步。但缺陷就是万一失败，就是万劫不复，有人赖账怎么办？95龙辇前压，杀鸡以儆猴，这一日注定是疯狂的。很多势力都是被梵域的名声和拍卖会吸引而来，压根都不知道梵域方式的消息，但在梵域方式转了一圈后，都纷纷红了眼。这他妈哪是江北啊，这不是他们未曾谋面的第二故乡吗？快！在樊城的另一条街道，这条街道负责收购以及让各个势力之间自由交易，其中一间商铺是梵域官方的收购商铺。一个中年男人有些焦急的指向身后一马车的货物，帮我估个价，我全卖了。他本来自江东一个势力，得知雨季过后梵域会有很多势力赶来，特意在雨季结束就拉了一批货物，准备前来售卖。但来了之后才发现这里有多疯狂，他的势力和梵域并无交集，必须在方士消费5万枚鬼石，才能成为梵域1级信任势力，才能带着大批骷髅马回到江东。但他是出门卖货的，又不是势力之主，只是他们势力负责商会的，身上哪有那么多鬼石？只有3-4万枚鬼石，本来是打算回去食用收益和这笔鬼石再买一批货拉回去卖的。而梵域放出的今日消费5万枚鬼石成为1级信任势力的额度只有20个名额，他和组长商量过后，决定将货物快速清仓给梵域，然后快速购买5万枚鬼石的骷髅马成为1级信任势力，再用10万枚鬼石的赊账额度购买更多的骷髅马带回去。现在名额已经被抢到仅剩7个了，这也是他如此着急的缘故。这压根是白捡钱啊！主要是没有任何风险，风险全部都是梵域单，他们只需来回跑一趟就可以赚得盆满钵满。规矩我都懂。中年男人有些急促道，这批异宝都是未开包异宝，没时间鉴定了，你们直接打包收了吧。客官莫急。陈家二长老乐呵呵地走出来，招了招手，店内走出几个小二大包小包的，将货物全都搬回屋内，才开口道，我们掌柜的先大概过目一遍，再给你个具体的数，麻烦你们快点，我这里有点着急。理解。店铺内，陈凡坐在内屋，快速扫过每个异宝的面板，数量真不少，白色异宝为主，绿色异宝有个7、8件，最后视线停留在了一块翡翠玉牌上，异宝名称：建筑师令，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凭此牌可成为建筑师，简简单单的效果却蕴含着巨大的利益。陈凡突然忍不住笑起来，果然人多了之后，这宝贝就自己送上门了。这个东西完全可以成为本次拍卖会的最后一件拍品，一件压轴拍品。至于其他异宝，有不错的，也有差的，他准备全部收了，用于梵域商会储备。半晌后，他给出了一个合适的价格，望向站在内屋等候吩咐的袁陈家二长老，轻声道：
报价1万枚鬼石，看他卖不卖，可继续加，但不能表现出太着急。明白。陈家二长老面色恭敬点头后，才大步走出屋外，望向焦急等候的中年男人，轻咳了一声。掌柜已经估完价，回收价格8000枚鬼石。其中话音未落，成交。中年男人神情激动地催促道：“快快，鬼石给我，货都给你们了。”陈家二长老嘴角微微抽了抽，他本来想着再抬到1万枚鬼石，让对方感觉他真的让利了，没想到对方这么着急的，当即摆了摆手，身旁小二快速清点鬼石递过去。接过鬼石的中年男人没有丝毫犹豫，带着自己的手下就朝隔壁那条街樊玉方世街冲去，生怕慢一步，樊玉1级信任势力的名额就被抢完了。真是，他望向男人离去的背影，忍不住长叹了一口气，幸好他以前没欺压过少爷，才能得以捡回一条命，并有幸见证樊城的繁华。虽然他已经老了，但不知道是不是错觉，他感觉自己好像迎来了事业第二春。夜深了，还未离开樊城的势力都在客栈内休息了。陈凡则是回到了无名山天坑内的1号洞穴内，如往常一样坐在城墙上的摇椅上，听着耳旁瘸猴几人的兴奋声。少爷，瘸猴有些兴奋地汇报道。第一天成果非常完美，20个樊玉1级信任势力的名额全部被抢完，总共卖出去了1509匹骷髅马和129匹鬼驼。马车买的较少，只卖出7辆，其中绝大部分都是赊账的，只有138匹骷髅马和49匹鬼驼和4辆马车是付的现款。这部分共进账刚好是50万枚鬼石整，剩下的再加上药王谷、东阳一族总共22个樊玉1级信任势力，全部将赊出去的鬼石送过来后，能再到账223万1500枚。瘸猴仔细数了半天后，才有些声音不由发颤道：“能再到账200多万枚鬼石，这个数字已经吓到了他。他这辈子没想过会有朝一日看见鬼石能用100万级的数字来形容。”王奎也懵逼了，他今天累了一天，只知道生意爆火，但在看见具体数字时，他也懵了。他以前在秋鹤王家干1年，赚120枚鬼石，这些鬼石相当于他在秋鹤王家干18595年。狱主，这到底是怎么赚的？怎么比灭丹宗收益都要高得多？陈凡坐在摇椅上摇晃着，笑着没有讲话。第一日开门红，第二天天亮了，陈凡在营地内逛了一圈后，才来到2号洞穴内的载具工坊，消耗了1万鬼石，将载具工坊从4级升至5级。载具工坊升至5级，请选择升级方向：1. 略微降低载具制造时间；2. 略微降低载具制造费用；3. 略微降低载具耗能。肯定选1，这个不用讲。而升至5级后，多出了一个新的可打造载具，也是载具工坊第5个可以打造的载具。5. 巨龟大型载具，最多可乘坐数百人，移动缓慢，负重能力极强，打造所需1000枚鬼石。陈凡望向面前这个新打造出来的载具信息，思索着没有讲话。他没想明白这个载具能用来干什么。下一刻，他消耗了1000枚鬼石，打造了一台巨龟。这台载具和其他载具制造过程不一样。只见载具工坊的出口突然打开，无数道光线从内部射出来，在洞穴外的空中缓缓构建出一个由白色线条组成的巨龟。当线条凝实时，一个浑身由骨架组成的巨龟缓缓组成，一个绝对的大家伙。他试了试爬行速度，爬起来的速度相当于正常马匹的速度，比骷髅马慢得多，但比人类走起来却又要快得多。陈凡有些迟疑地望向面前这个载具，这个载具的作用很明显，就是负重能力极强，可以一次性搬运大批货物。只是这玩意儿会有人买吗？就这速度也太慢了吧！先放市场上去，有没有人买再说。他还想将载具工坊升至6级，但已经升不了了。升至6级需要消耗2万枚鬼石和亚骨、血魔骨等天才异宝中的其中一个，他暂时没有，不过不要紧，很快就有了。陈凡对自己的丝绸之路计划满意的笑了起来。这个计划不仅仅是赚取鬼石，像这些升级所需的天才地宝，靠自己一个坐落在江北的势力去找，那得找多久？但有这么多势力帮他一起找，那就不一样了，速度大幅提升。狱主，就在这时，今早没有第一时间去樊城，而是在仓库里清点货物的王奎气喘吁吁地冲出营地，一路小跑来到陈凡面前。仓库内鬼物骨头快用完了，所剩不多了，鬼骨用完了。陈凡微微一愣，他从来没想过这个材料。打造骷髅马需要100枚鬼石和少许鬼物骨头，但他很少在意后面那个要求，就像是打造一座鬼火需要3枚鬼石和1把枯草，没人会在乎那把枯草。雨季里，他获得了大量鬼物骨头，全存在仓库里，没想到有朝一日竟然会用完。他眉头微微皱起。你把营地内快用完的东西都列个清单给我，我拿去挂在樊玉方室内求购。好。就在这时，魏魏从洞穴里探出脑袋了，仿佛听见了两人的对话，偏着脑袋思考了一会儿后，才走到陈凡脚边，不断用脑袋抵着陈凡大腿。什么意思？陈凡有些诧异。你是想说你知道哪里有大量鬼物骨头？走。他忍不住咧嘴笑了起来，翻身趴在魏魏后背，任凭魏魏带自己冲出峡谷。这家伙在山上埋了这么多好东西吗？等等。在冲出峡谷后，陈凡不由回头望向距离自己越来越远的无名山，茫然道：魏魏，你是不是跑错了？没上山，而是朝海边冲去了。他承认自己有点怕水，他不太会游泳，所以也很少来海边。魏魏驮着他一轮狂奔，很快便来到了海边。将他放下来后，开始用前爪狂挖。陈凡一个人拄着翡翠手杖站在海边，远眺天边，看不见尽头，也不知道另外一片陆地距离自己有多远。雨季结束后的大海风平浪静，风不大，浪也不大，看起来就很适合出行的样子。耐心的等待着魏魏挖洞，也不知道能挖出来个什么东西来吗？脚下不是沙滩，是戈壁滩，很硬，也就魏魏能挖得动了。反正他是挖不动。约莫一盏茶的功夫，魏
魏魏从洞口里钻了出来，并满脸兴奋地邀请他下去。走，陈凡跟着魏魏也下洞。每次和魏魏挖洞，他就总有一种盗墓的感觉。这次盗洞没有很深，很快便抵达底部。底部豁然开朗，好像地底本身就有一个洞穴，周围没有发光物，只有顺着洞口的自然光照在底部，勉强能让他看清脚下是鬼物骨头。至于周围，则是完全看不清，一片漆黑，不知洞穴有多大，也不知黑暗里有什么。魏魏，陈凡有些警惕地将翡翠手杖紧紧握在手里，并拍了拍身旁的魏魏，内心这才多了点安全感。眼睛从四周黑暗里扫过。带我上去吧，我不是很喜欢探险，这里看起来有点不对劲。下一刻，洞穴内突然被刺眼强光点亮，一道形成的光柱将陈凡和魏魏强行推出洞口，并准备冲向苍穹时，啪！魏魏抬手一巴掌将光柱拍了下来，使其在地面形成了一个大约1人大小的光幕。光幕上有字：世人称我不灭天师，奉命镇守江北，不敌城破人亡落败，无数鬼潮涌进江北，生灵涂炭。本是江东人，无颜面对江东父老，自刎于江北，并留下一番传承。若后人有幸踏入此地，希望留下的东西能对你们有用。3日后，传承试炼开启，人人均可进入。主要传承为建筑师传承，其他方向也略微涉及一点，但不多。陈凡望向面前的突然变动，愣了一会儿后才反应过来，这里竟然就是丹宗玉简里记载的上古遗址，被他给遇到了，或者说被魏魏给挖出来了。此时洞口已被光照堵住，很明显无法再进入，只能3日后进入。只是他面色古怪地望向一旁的吞天鳄，原本这道光柱是应该直冲苍穹，光幕在空中绽开，将此处传承试炼开启的消息告诉所有人。结果光柱刚飞出洞口就被吞天鳄一巴掌给拍下来了，导致没有冲到天上，只有他一个人看见了这个光幕里的消息。就在他准备正说些什么的时候，只见趴在一旁的吞天鳄突然张开血盆大嘴，将这个在空中写满字的光幕一口给吞了下去。喂！陈凡有些懵逼的下意识吼了出来，只是已经晚了，这家伙还有些意犹未尽。还没等他反应过来，魏魏又爬到洞口，一爪子拍下去，给堵住洞口的那个光照一巴掌拍碎，才偏头望向他，不断摇晃着尾巴，像是在他示意他可以下洞。陈凡面无表情地望向眼前这一幕，有些不知道该说什么。良久后才翻身爬上魏魏后背，跟魏魏再次下洞。他算是知道那位为什么要随身携带2头吞天鳄，这家伙是不是对这种阵法之类的存在有破阵效果啊？一个筛选传承者的上古遗址，在魏魏2巴掌面前成为他的一人形了。这个上古遗址已经存在很久了，既然魏魏能找到，那魏魏的父母也没道理找不到。此时已经下洞，周围变得明亮起来，他一边小心翼翼地打量着四周，一边思考着这个问题：难道是那位看不上这个上古遗址？随后他看向洞穴内的4道光幕，第一个光幕上写着一行字：世人称我不灭天师，本次所留下的传承主要为建筑师传承，故考核主要内容也关于建筑师。第一关，哪种材料属于隐藏万能材料，可用于绝大部分建筑的升级和打造，书写在光幕上即可，输入正确可进入下一关，并获取奖励，数量有限，先到先得。陈凡眼中闪过一丝茫然，第一关就上难度吗？这他还真不知道。看来上次永夜结束后，很多消息都断层了，只能将希望寄托于魏魏。或许是感觉了陈凡情绪的魏魏，此时显得极其臭屁，缓缓走到光幕面前，抬手就是一爪，砰！光幕碎裂。陈凡就这样走到了第2关。在第2关区域地面上摆放着40-50枚石头，每一枚石头都被光幕所包裹。他试了试，无法拾取。通过第1关就可以捡取1个石头，他不是正常通关的，所以也没有哪个石头褪去这个如保护库的光幕。不过，只见魏魏挨个给每个石头一巴掌，所有石头的保护壳全都碎裂，任君拾取。陈凡有些微微古怪，甚至还有些不好意思的拿起一枚石头查看其面板。人家上古强者临死前布下传承，想着培养下后人，他就这样开挂般闯进来，一个人拿走全部传承，是不是有点不好？魏魏这手段也太离谱了，这不是天生的上古遗址克星吗？4级鬼石，通体呈蓝色，如深海的那种蓝，偏黑，带着一种深邃感。仅这么一枚，就价值1000枚鬼石，这里加起来大概有45000枚鬼石左右，挺好。他咧嘴笑了起来，他就喜欢这种开挂的感觉。不得不承认，还得是前辈，有2个吞天鳄，那开起来肯定更爽。这批鬼石全被魏魏吞了进去，他拿不下，但魏魏的腹部空间很大，相当于一个随身携带的戒子室。第2关也有考核。第2关，3息内打造出一座鬼火，打造完成可进入下一关，并获取奖励，数量有限，先到先得。这个他能做到，甚至能更快。但有魏魏在，他都不想浪费这3枚鬼石。啪！魏魏抬手再次一巴掌，光幕碎裂，地面上堆满了10几个已开包的白色异宝，和第1关一样被白光包裹着。魏魏也没多墨迹，挨个一巴掌，都是跟建筑师有关的，比如异宝名称白玉扳指，异宝品级白色，异宝效果建筑师佩戴该异宝，打造建筑时略微降低鬼石的消耗。陈凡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他脖子上现在挂着一个白玉无事牌，是个绿色品级的异宝，效果也是这个。这10几个开包的白色异宝，基本都是这个效果，不过对他没有任何用。他带这个白玉无事牌，单纯是觉得品质还不错，当装饰品带的。他又不是建筑师，压根不符合使用条件，全收起来了。他不要，但是其他人会要，挑几件放拍卖会上去。随后他才望向下一关的要求。第3关，任意背出一个绿色及以上品级建筑的打造心法逻辑，并在光幕上手绘出蓝图，其他人不得背诵同一建筑，背诵完成可进入下一关，并获取奖励，数量有限，先到先得。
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在原地。幸好他是以非常规手段进入这个上古遗址的，不然他一个东西都带不走。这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问题？打造一个建筑还需要打造心法和逻辑吗？不是只需3步吗？第1步，打开永夜领主面板；第2步，准备足够鬼石和材料；第3步，点击确认建造，完成了。他长叹了一口气，退后1步，示意微微可以上场了。这个世界的建筑师好可怜啊，需要背这么多东西，这得多累啊！怪不得很少有建筑师自己担任势力之主呢，天天忙活着这些东西，哪有心思管理势力呢？啪，微微一爪下去，光幕碎裂，考核通过，成功进入第3关的奖励区域。地面上堆满了建筑蓝图，共12张，基本都是常见的，比如箭塔、城墙、风塔之类的。有2个绿色品级的比较少见，是他没有的。异宝名称：防空炮塔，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建筑蓝图可打造对空敌人的炮塔，炮口对天，无法攻击地面敌人，有效攻击距离可突破营地高空范围限制。异宝名称是神炮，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建筑蓝图，城防建筑。总算是有个好东西了。陈凡望向手里这个2个建筑蓝图，神情满意的不断点头。防空炮塔不用多说，自从他灭了丹宗后，就一直在找类似建筑的蓝图。毕竟他能这样杀敌，说不定就有人能这样杀他，得做好准备，这样敌人来时才心不慌。至于那个是神炮，则是新的城防建筑，也不知威力比起箭塔来讲如何。1级绿色品级是神炮的威力，和5级白色品级炮塔的威力比起来如何？当然，同为5级肯定就不用比了，那肯定是神炮强，毕竟高一个品级。不错，他对这关的收获便是满意，这才勉强配得上不灭天师的名号嘛，不然起这么大个派头，就留下这么一点东西，实在是有点不太匹配。第4关，也就是最后一关的光幕上，同样有一行字：最后一关，现场打造一个任意建筑，直至打造出质变升级方向为止，仅1人可以进入此关。对于建筑师来讲，运气也很重要。这个还真是看运气。陈凡有点没脾气，这个就连他也没有什么办法，哪怕他拥有永夜领主面板，也是看运气才能打造出质变升级方向。不过比别人概率高了那么一点点，至少他能看见面板，在3个里面做出选择。别说这个传承的每一关还真挺难的。下一刻，魏魏再次上前一巴掌，光幕碎裂。这里也是洞穴的最深处，摆放着1枚玉简以及1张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还有1枚戒指，同样被白光笼罩。魏魏再次挨个一巴掌。这个传承比较简陋，或者说并不是那种早就谋划好的传承，而是江北城破人亡自刎前匆匆忙忙的给自己挖了一个简易墓穴，确保自己尸首不被鬼物吞噬的同时，也能留下点东西。他先将玉简拿在手里。老实讲，这个传承里他最好奇的其实是这个传承方式，比如在光幕上设定好条件，当闯关者完成条件后，光幕会自动判定成功并识别，然后进行对应举动。整个逻辑本质上其实有点像电脑。如果他可以搞到这个的话，内凡玉方式的记账就会方便很多，包括势力日后大起来，各个部门的联动也会方便快捷很多，调动起来会更加得心应手。玉简是个信息玉简，他已经很熟悉了，一种比竹简更高级的记载信息的方式，能储存较长时间，且信息不会伴随着时光飞逝而丢失。将玉简握在手中，他脑海里顿时浮现出一则画面，这是一个记录了画面的玉简，具有留影留声功能，要比寻常玉简更加高级。那是陈凡望向脑海里浮现的画面，微微一愣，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让他不由自主下意识产生一种快点躲起来的想法。整个江北170公里，沿海线一度如长龙般蜿蜒的城墙，将整个江北和深海分割2开，宛如一条分割线一般。他从高空视角俯瞰着下方的这个战场，城墙表面以艺伎的符文矩阵被点亮，在永夜中散发着刺眼的光芒，看起来就像是一条170公里长的燃烧着的纽带。都是4级城墙，足足15米高，看起来就像是根本无法被攻破的城墙。但远方海平面上一道不断升高蠕动的巨浪正在快速朝岸边拍来，直至重重拍在城墙上后才反应过来，那根本不是海浪，而是由数十万头鬼物形成的活体海啸。成千上万座炮塔开始轰鸣，整个江北都在震动。这场战争之大，足以记入史册。城墙上无数修行者在跑动，城墙后大量骷髅马疯狂地在荒原上来回穿梭，将一个个资源送入前线。一眼望去，像是无数只蚂蚁依靠城墙来对抗神明的惩罚。但此时已经是战争尾声了，这堵堪称天堑的城墙已经有不少地方被冲垮，越来越多的鬼潮冲入荒原，开始屠杀后方的后勤补给人员。这场战争应该是8000年前的，因为他看见了无名山，那个时候就有无名山了。那时候的无名山还没有垂坑，且海岸线看起来和如今没有太多变化。陈凡沉浸式感受着面前这个画面，沉默着没有讲话。他能依稀看见那4级城墙上的纹路并不是清一色的。如果这些城墙上都是清一色的鬼血纹路，在如此之多的鬼潮攻击下，能吸取大量的鬼血来让城墙变得更硬，从而以战养战。170公里清一色纹路，没有哪个建筑师能做到的。天下阁做不到，不灭天师做不到，哪怕更强的建筑师都做不到，除非不惜代价将纹路错误的城墙拆掉重建，一直重复，消耗大量资源打造一条清一色鬼血纹路的4级城墙。但这显然不可能，有这资源都足够打造一条170公里的5级城墙了，但别人做不到，他能做到。而且这些人怎么没有铜管？每个炮塔竟然都需要专人守着，不断填充鬼石。铜管明明只是一个白色品级的建筑蓝图，以前竟然没有铜管，就意味着没办法将城墙和祭坛相连，城墙没办法自我恢复，难以自我恢复的城墙，哪怕再硬，也会有被磨倒的一天。如果这批资源
源交给他，由他亲自来打造江北防线，根本不可能被这些鬼巢攻破，来多少都是送，输得太可惜了。他看得出来，这场战役投入了大量资源和人力，但终究还是没将鬼巢拦在江北防线。如果让他来的话，会是另一个结果。画面渐渐碎裂，陈凡也收回思绪，望向脑海里的永夜领主面板，突然对4年后的一战有了底气。原来是未知的恐惧，不知海底鬼巢到底有多强。现在他有数了，只要他的江北防线建成，没有鬼物能冲过他的防线，来多少都是死。预检里还有其他信息。你可能听过我不灭天师的名号，除了失守江北这件事，我的人生有不少功绩。我这人生最大的2个遗憾，其一是没有守住江北，其二就是临死都没参悟明白那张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它是我见过最复杂的建筑蓝图，我可以自豪地说一句，我曾经亲自打造过一座蓝色品级的建筑，黄色品级之上是蓝色，要比黄色高一个品级。虽然只成功了寥寥数次，失败的次数更多，但也正是因为这个蓝色品级的建筑，我有了天师的名号。我打造过不少黄色品级的建筑，其中较为简单的有载具工房，较为复杂的有肇星台，唯独临死前一直放在身上的这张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我始终参悟不透。你能走到这里，说明你对建筑师的造诣不弱。如果有朝一日你参悟了我留下的这张建筑蓝图，也算了却我人生一桩憾事。陈凡面色微微古怪地望向手里这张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薄如蝉翼的纸张上面绘画着一个看起来确实较为复杂的建筑，至少比箭塔城墙这种复杂许多倍，看起来确实难以参悟。但还好他不是建筑师，面板上写的明明白白，一眼便知。只是陈凡有些微微遗憾，如果能将那个蓝色品级的建筑蓝图也随身携带就好了，让他也参悟参悟。营地至今只有一座黄色品级的建筑，就是载具工房，他还没见过蓝色品级的建筑有什么效果呢，让他也开开眼。樊玉如今看起来有些规模，但底蕴还是有些不足。最明显的表现就是营地内的主要建筑依旧是以白色品级的建筑为主，绿色建筑都少见。绿色建筑只有一个仓库，黄色建筑只有一个载具工房。建筑的等级固然重要，但品级也尤为重要。以仓库举例，无论是芥子式的效果，还是储存天材地宝的效果，这是木屋哪怕等级升再高都无法做到的。但高品质的建筑蓝图又岂是那么好获得的？也是来到这里才获得了防空炮和式神炮这2个绿色品级的建筑蓝图。营地内目前还储备港口的建筑蓝图，只不过这个一直没用到而已。其实还有一个黄色品级的建筑观星台，效果是可观测一大片区域的鬼巢动向。不过这个严格意义上来讲，算是奇观。手里这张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是樊玉的第2张真正意义上的黄色品级的建筑蓝图。异宝名称通天柱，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建筑蓝图打造完成后，可拥有一根通天柱，就是一根柱子，比较高，数百米高。只不过图纸上的阵纹之类的画的比较复杂，看起来确实不太能看明白，具体效果没细说，得打造完成后才知晓。试试。陈凡扫了眼四周，将玉简和储物戒指都收入怀中，并捏碎手里的这张建筑蓝图，快速翻身爬上魏魏的后背，返回无名山。这个东西如果成了的话，是很强的。很快，陈凡来到无名山的山顶，也就是魏魏老巢旁边，深吸了一口气后，5000枚鬼石随之碎裂，紧接着面前快速浮现出一个由白色线条组成的通天柱，伴随着快速凝实，一根巨粗无比的柱子矗立在悬崖旁边，旁边悬崖下就是天坑营地。他抬头望向面前这根逼入云端的柱子，数百米，外表很怪，并非笔直光滑，而是呈现一种近乎悲怆挣扎向上的扭曲姿态，宛如荒野上的野草般，非石非金，材质极其粗糙，不是圆柱，横截面是正方形，顶部和底部一样宽，10米宽，表面雕刻着各式他看不懂的符文和纹路。柱子底部有个小门，推门而入能来到柱子的内部，内部是空心的，底部有一个石板，旁边还有一个预制按钮，按下按钮后，石板会宛如电梯般将他送到柱子顶端。陈凡独自一人走进通天柱内部，站在石板上，按下旁边的预制按钮，脚下石板缓缓上升，很快便将他送至通天柱顶端。他出现在了一个长宽均10米却悬于100米高空的顶端平台，眼前画面极具冲击力。他妈的！耳边风声呼啸而过，陈凡下意识紧紧趴在平台地面上，小心翼翼地朝平台边缘处挪去，朝下方望去，目之所及，江北荒原像一张无边无际皱褶横生的死皮。他看见了樊城，小小一个，矗立在荒原上，隐约还能看到不少骷髅马和行人在樊城内来回穿梭，好像有人抬头望他。理性告诉他这里绝对安全，但身体的本能还是让他有些双腿发软。这他妈也太高了！陈凡发现自己好像有点恐高，他现在脑海里就只有一个问题：万一自己掉下去了，翡翠手杖能不能护住他性命？能不能让他活下去？他是一个喜欢做实验的人，有想法就要试一试，但此时他不打算做这个实验，没人做实验拿自己做的，至少得找个小白鼠吧。呼，他深吸了一口气，才趴在平台边缘处望向通天柱的面板。面板很简单，可在雨季吸引闪电，并将能量聚集起来，需要时爆发出去以御敌或作他用，攻击范围可超过营地范围，升至下1级，所需1万枚鬼石，目前储存进度100%。这玩意儿就是个避雷针，但比避雷针强点，可以引来闪电，并储蓄起来。来得晚了点，如果雨季前来就好了。不过这里倒是一个不错的观测点，一览无余。不考虑高度的话，视野挺不错的。他没再久留，顺着通天柱内部快速离开，没再升级这个建筑。这个建筑短时间内用不到，得等明年的雨季。不过要是能连续储存4个雨季闪电的通天柱，那等4年之后的大战，或许有奇效。回到地面上，重新感受到安稳的陈凡，抬头望向面前这根通天柱，咂舌道：“
为什么非是4年呢？他已经为樊玉制定了一系列的4年发展计划，争取在4年内把各项指标都完成，统称4年计划。就在这时，他怀里的传音符微微发烫，拿起来后，里面传来周末的急促声音：“狱主，有人在樊城闹事，被我们拿下了，等你前来定夺如何处置。”陈凡眉头微微皱起，趴在魏魏后背快速抵达山脚，并传音少秋，让少秋跟上他，然后才坐在95龙辇上朝樊城疾驰而去，随便拉了一个樊玉成员当车夫。这95龙辇驾驶起来还是没什么难度的，其实他也可以驾驶，但多少有点不雅。很快，95龙辇驶进樊城，樊玉方氏街道依旧热闹，但有不少人聚在一起凑热闹，还时不时能听见一些求饶声。陈凡从龙辇下来，望向旁边聚在一起来自各个势力的商会，在看见陈凡的一瞬间，周围吃瓜群众瞬间散开，7、8个男人被樊玉成员捆住按在身下。正处理此事的周末见陈凡到来，急忙上前小声汇报道：“这帮人身上没有身份标识，今早入城，其中有个建筑师。进城后，这个建筑师就在方氏尽头角落开始打造鬼火、箭塔等建筑。不过在即将成型的一瞬间，突然散了。我率领战阁的人及时出现，并拿下这伙人，言简意赅。”陈凡拄着翡翠手杖站在街道上，望向被按下身下的这几个未知来客。很久以前，他获得了一件异宝永业地契，效果也很简单。安置后，领主将对营地范围内的土地拥有绝对所属权，未经允许，他人无法在营地范围内打造或安置任何建筑。这里是他的营地范围，想在他的营地范围打造和安置建筑，自然是不会成型。他望向周围城墙，此时雨季已过，不会有鬼物冲击城池，所以他没有在城墙上安置太多炮塔，也就安置了20座4级炮塔，属于做样子的威慑。陈狱主，误会，都是误会。其中一个被压在身下的男人艰难抬头望向陈凡，颤声道：“我们是来樊玉行商的，想展示下我们势力的建筑师实力。其他势力如果有建筑需求，可以找我们，不是来闹事的，都是误会，误会。”陈凡闻言忍不住笑了起来，这个理由其实说得过去，但仔细一想就不对了。你打造一座箭塔想展示下自己实力，还勉强能算说得过去，但打造鬼火那可就不仅仅只是展示实力的问题了，那是准备用鬼火启动箭塔了。不出意外的话，这帮人是准备制造混乱，然后还有另外一批人准备趁混乱做些什么。他看了眼四周其他势力的商会，那批人说不定此时就在这里看着呢。瘸猴少爷，我在。身为行阁阁主，你其中一个职责就是负责审讯这几人，带回营地，撬开他们的嘴，问清楚背后的势力以及来此想做些什么。明白。瘸猴面色严肃的点头应下，并带着自己的人将这几人束缚起来，押上马车，朝无名山营地内驶去。一点小插曲。陈凡望向周围一众吃瓜群众，脸上写满了温和，笑着道：“没什么事儿，都散了吧。”随后他才进一旁的屋内，站在屋内的陈凡看了眼在屋内奔波的一众樊玉成员，从怀里掏出传音符，轻声道：“瘸猴，人别带回营地，带到无名山后山去。”随后才望向身后角落的阴影里，少秋，你跟上去看看。是。一道微不可察的声音响起，屋内角落阴影不经意的扭动了一下，再无变化，有点意思。做完这一切后，陈凡才坐在屋内椅子上，给自己倒了杯凉茶，一口饮尽，眼睛微微眯起。樊玉如此出头，肯定会引来觊觎，只是他没想到来得这么快。江北方市角落里，吃瓜群众中，两个男人在看完全程后，才彼此对视一眼。混在人群里，一道信息通过意念传至远处，鱼已上钩。孤零零的马车上平静道：“狱主换我来。”说马车上里的人不对劲儿，可能需要我出手。倒是你，修为比上次高了不少，提升很快。嘿，坐在树杈上的少秋晃动着双腿，偏头笑着。以前我的一魄被那女人所拿捏，储存在魂牌里，如今狱主已经归还了我这一魄，实力和修为自已恢复。你不会真以为我是无名之辈吧？我巅峰战绩可是刺杀过11级武王的。齐越眼神微动，他听说过魂牌。正当齐越准备说些什么的时候，马车突然停了，里面的人不再挣扎，站在原地的齐越瞳孔微缩，盘旋在身旁的袖珍清风突然激射而出，直指马车。被3匹骷髅马所牵引的马车瞬间碎裂，连同那3匹骷髅马也化作骨渣。马车里的几人落在地面上，只是此时已经晕厥过去，皮肤表面不知何时布满了密密麻麻的纹路，看起来极其瘆人。一旁的少秋注意到这几人身上的纹路后，面色瞬变，身子迅速后撤，眨眼便消失原地。与此同时，留下一道急促声：“撤！”这是9天神魔纹。齐越几乎是在少秋声音响起的一瞬间，便瞬间后退，消失在丛林间。下一刻，轰！这几个身上布满纹路的男人身子瞬间炸开，漫天血雾笼罩了整片丛林，声音之大，几乎响彻无名山，就连地面都在隐隐颤抖。当几人再次返回原地时，已不见马车，也不见那几人，只有出现在地面上的一个深坑。狱主，少秋有些面色阴沉道：“那几人自爆了，是9天神魔纹，这是一种上古时期留下的极其歹毒的纹路。狱主，你那边可能有危险，你注意安全。”我马上到。说罢，少秋身子化作一团灰雾，在丛林间不断起落，快速朝山下赶去。齐越同样紧跟在少秋身后，不过很快，少秋和齐越同时收到消息，调转身子朝峡谷入口处赶去。对方的目标并不是樊玉，狱主传信，有敌人潜入峡谷，绞肉机未开启，尽量活捉。坐镇在樊城的陈凡听着樊玉方向传来的爆炸声和不影阵闪过的画面，面色平静。樊玉如今风头正盛，有人眼红很正常，他要做的事就斩断一切向他伸手的人，并顺藤摸瓜。樊玉峡谷留守在营地的樊玉成员已经全部收到消息，回到洞穴内躲了起来。城墙彻底封住洞穴，整个峡谷内再无一人，极其安静。峡谷入口处，一批死士已悄无声息地潜入峡谷。为首男子看了眼峡谷岩壁两侧，轻松了一口气。
气，峡谷绞肉机并未启动，这意味着梵域鬼火已被炸毁，并未继续深入，而是身子和岩壁紧紧贴紧，如变色龙一般，近乎贴合在岩壁上。陈凡此时还在樊城，如今的樊域所有城防建筑均已失效，他们要做的是躲在这里。当陈凡收到消息，匆匆忙忙赶回樊域时，这条峡谷便是陈凡的葬身之地。一个建筑师，哪怕有灵宝护身，也难以在数十个刺客的舍命一击下存活。这是他们为陈凡布下的杀局。数十个身穿褐衣的死士，此时宛如死尸一般，一动不动贴在岩壁高处10数米的位置。此地是峡谷中心位置，距离峡谷入口500米处，一个足够令人放松警惕的位置。很快，男人意念里收到信息，鱼儿已出城，朝樊域驶去。来了！就在这时，一辆被9匹烈焰龙马所牵引的95龙辇快速驶入峡谷，刺杀。在95龙辇驶入提前计算好的指定地点时爆发了，两侧岩壁几乎同时响起数声击阔紧绷到几次的蹦声。金刚飞索深深潜入马车前后方不远处的地面与岩壁，瞬间在峡谷通道内构成了数道交错低矮的钢铁半阵。马匹的嘶鸣声响彻在峡谷，这些钢索并没有切断烈焰龙马的双腿，9匹烈焰龙马以不可阻挡之势快速撞断一道道钢索。他们来之前自然知道95龙辇的手段，但仅仅只是阻挡一瞬已然足够。几乎同时，另一批此刻从极其诡异的角度向坐在车前的马夫射出一轮短粗淬毒的破甲弩箭，马夫必死。真正的杀手锏紧随而至，弩箭尚未命中，紧贴岩壁上的一众死士从岩壁上猛然弹起，以比自由落体更快的速度顺着车窗冲进车厢里，化作一道道模糊残影。整个刺杀过程从第一根绊索弹出到死士冲入车厢，拢共不过一息。原本空旷的峡谷瞬间被飞索、淬毒弩箭以及从天而降的死士布满，杀机尽显。然而，当淬毒弩箭精准命中车夫时，并未见血雾爆出，反而听见传来金属碰撞声。摘下斗篷，担任车夫的赫然是齐越，面色冷峻的剑指伸出，剑光涌荡在身边。数个尚未冲进车厢的死士身上溅起血花，重重跌落在地面。他转头揭开车帘，望向车厢内部，狱主可还好？还行。车厢内极其空旷，陈凡坐在椅子上，将翡翠手杖抱在怀里，慢悠悠地品着茶，而身旁则是摆放着4座3级箭塔和一座鬼火。闯入车厢内的一众死士，此时已经东倒西歪地躺在血泊中。95龙辇在不开启天地棋盘状态时无法对外攻击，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不可以在车厢内部打造箭塔。趴在岩壁上的为首男子望向95龙辇上的突然暴起的马夫和在无声音传出的95龙辇，心里咯噔一下。他知道这次任务失败了，情报有误，没人告诉他。陈凡的马夫是9级修行者，此时看已经没他出手的机会了。他一动不动地趴在岩壁上，准备等95龙辇等人离开，然后他再撤离。就在这时，耳边突然响起一道声音：龙辇驶入峡谷前，你呼吸乱了。为首男人面色瞬间大变，脑海直接陷入空白。他感受到了脖颈上传来的冰凉，他以任何角度逃窜，那抹冰凉都会直接划破他的脖颈。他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呼吸频率，艰难抬头望向自己头顶，只见在他上方的岩壁处，一个年轻男人正吊挂在他的正上空，脑袋和他只有1掌距离，手里的匕首精准地放在他脖颈上。你什么时候出现在这里的？男人知道自己已经必死无疑了，此时只是满脸不甘和绝望地望向对方。在你呼吸乱了的时候，我就找到你了。少秋笑着将一粒药丸递给男人，吞下它，说出我想知道的信息，等会儿给你个痛快。都是同行，你应该知道我们的手段。男人没多说什么，只是认命般的吞下少秋递下来的药丸，然后才从岩壁落下，落在峡谷底部，站在原地低头望向地。干这一行，一旦被发现就是死期。他没想着能活下去，但正如那个男人说的一样，可以有个痛快，都在这里了。陈凡从95龙辇上拄着翡翠手杖缓缓走下来，望向地面上躺在血泊的一行人，以及站在前方的褐衣男人。少秋上前汇报道：再无其他隐匿的刺客。陈凡望向站在少秋身旁身穿褐衣的男人，轻声道：接下来我问你的事情，已经在车厢里问过你的同伙，有一件对不上的，我就不会再询问你，会有他人亲自招待你。你们来自哪个势力？大本营在哪？谁策划了这场刺杀行动？目标是什么？褐衣男人没有丝毫犹豫的就开口，他已认命，不求别的，只求死前能少遭点罪。我们来自风雨楼，一个纯粹的刺客势力，平日的主要盈利来源就是接取其他势力发布的任务悬赏。策划本次刺杀行动的是风雨楼少主，我负责带队执行。刺杀目标是你，刺杀后具体为了什么我不知道，但据我所知，这次不是悬赏任务，是风雨楼楼主的命令。下一刻，男人嘴角突然吐出一口黑血，胸口上浮现出一道道黑线，快速向四周蔓延。紧接着还想再说些什么，但身子已经彻底僵硬，重重向后倒去。数息后，便化作一滩散发着腥臭味污血。周遭其他尚未死亡的刺客同样暴毙，化作污血。狱主，交给我吧，我来处理这件事情。暗格需要一次见血的行动，才能彻底成长起来。天天待在运灵阁里修行，哪怕修炼速度再快，没有实战经验也枉然。下一刻，什么？耳边突然响起一道难以置信的高吼声。只见往日一直表情平淡的齐越，眼里满是震惊，很快才反应过来的低头呢喃道：这就对了，这就对了，我就说周末怎么修炼速度那么快。此时少秋也后知后觉自己好像说漏嘴了，满脸愧疚和恼怒的单膝跪地，请狱主责罚。陈凡轻叹了一口气，摆了摆手。
没事儿，齐月也不是外人，这件事我本来打算当做一个惊喜告诉他的。你看你坏了我事儿不是？这件事就交给你们暗阁去办了。即刻启程，先拔掉风雨楼安置在其他城池里的店铺，看看对方会作何反应，尽可能找到对方海岛所在之地。明白？少秋重重点头，随后才后退几步，快速消失在阴影里。齐月，上车跟我来，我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梵域营地主洞穴内，陈凡带着齐月走进运灵阁。齐月看见运灵阁的一瞬间，更是呼吸不由自主地急促起来。运灵阁，他只在传说里听闻过，据说是比炼功房更高级的存在。很快，陈凡带着齐月来到运灵阁深处，站在一处墙壁前，望向用麻绳挂在空中的一片竹简。竹简表面用凌乱剑气雕琢着日记二字，初次望去平平无奇，但再次望去便能感受到字迹中蕴含着的凌厉剑气。轻声道：“我知道你有必须要杀的人，我不会拦你。这1月以来，你每日都在加练周末他们进步很快。你是修剑的，这是我给你的礼物，你不用，别他妈用手碰。”然而话慢了，齐月在看见这枚竹简，整个人瞬间陷入恍惚状态，仿佛被蛊惑了一般，不由自主的伸手碰向玉简。下一刻，齐月整个人身子重重朝后飞去，眨眼便飞出运灵阁，留下漫天血雾和残肢碎肉，消失不见，直直落到祭坛里。陈凡面无表情地望向运灵阁地板上留下一道长长的血痕，大步朝运灵阁外走去。不能死了吧？哥们真敢拿手碰啊！他的翡翠手杖可让他拥有3级城墙的防御效果，他都没挡住这一击。你觉得自己身体比3级城墙还硬？祭坛内，齐月已经陷入昏厥，他捏起齐月的胳膊晃了晃，手感极好，骨头全部碎裂，皮肤也全部绽开，晃起来就像是无骨鸡爪一样。别晃了！躺在祭坛内的齐月艰难睁开双眼，语气中流露着剧痛和无力，颤声道：“你运气是真好啊！”陈凡放下胳膊，望向齐月，不由感慨道：“你给老子的祭坛都染红了，不都说了别让你碰吗？你但凡落偏一点，没落在祭坛里，都来不及救你。我想加入梵域。”此时齐月伤势在圣水的补给下正快速修复，修复的过程极其痛苦，这是极其彻底的粉碎性骨折，身体的每个骨头都裂成碎块，此时正在不断重组。陈凡挑眉，他一直想希望齐月加入梵域，毕竟有这么一个高级修行者，做很多事都会很方便。但齐月一直有个心结没过去，他就没提这事儿，准备等齐月杀完人再邀请。没想到齐月竟然主动开口：“这个吧，我考虑考虑。那我还可以参悟那枚竹片吗？”梵域成员无限参悟，外人只有一次参悟机会，你已经用完了。此时齐月的伤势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艰难爬起身，跪在祭坛内，面色沙哑。狱主，我真心想加入梵域，刚才我已隐隐参悟到了一点，我想突破武王斩断前半生，开启新的生活。快起来，快起来！陈凡急忙上前搀扶着齐月站起来，笑了起来。考虑好了，允你加入，先养伤吧，养好了慢慢参悟。100枚鬼石，200枚鬼石，300枚鬼石。陈凡站在运灵阁内，面无表情地望向面前这一幕。距离齐月加入梵域过去1个时辰了，他很开心梵域能招揽一个这样的高手，但这家伙是不是太费鬼石了一点？齐月的原话是：剑气在体内暴虐四处冲撞时，参悟最快。于是齐月化身自虐狂，躺在祭坛内，不断用手触碰竹片，然后筋骨寸断，血肉模糊的躺在祭坛里开始养伤。养伤完毕后继续触碰。他给齐月在运灵阁里打造了一个新的祭坛，再加上运灵阁对参悟有加持效果，参悟的速度更快。他不知道齐月参悟速度如何，但他知道很费鬼石。齐月是9级修行者，修复伤势本就比其他人消耗的圣水要多，尤其是这种夸张的伤势，也就齐月能这样参悟了。其他人敢这样参悟，当场暴毙，根本等不到疗伤的机会。不是，哥们，陈凡站在祭坛旁，面色感慨道：“多大仇啊，值得你这么拼？你不痛吗？痛！”再一次筋骨寸断落在祭坛内的齐月神情恍惚的呢喃道道：“但值得，这辈子从没有人帮过我，你是第一个帮过我的人。待这次事情结束，你的恩情我用1辈子还。再迎娶公羊月。”别了，陈凡咂舌道：“你慢慢参悟吧，我先出去了。”别急，狱主，看看我这一招。齐月再次从祭坛里艰难爬出来，眼神里夹杂着兴奋和激动。我已参悟出了一式剑招武技，是我自创的。狱主，你看看，这么快！梵域天坑，齐月站在岩壁前，手里拎着一柄3尺清风，没有起手势，只是闭上眼，呼吸变得极轻且长，仿佛要将自己融入岩壁里。下一刻，清风刺出，毫无锋芒，更像是一支颤抖的笔。清风触岩，并无炸裂碎石，灵气收敛，发出一声极低的滋声，宛如热刀切入黄油。岩壁上，一道约莫半寸深的光滑凹槽随之出现。站在旁边观望的陈凡隐约觉得齐月不像是江北老魔，更像是一个挥笔的书生。紧接着，齐月的手腕以肉眼难辨的频率高速震动，清风在岩壁上快速刺出，每一次都留下一枚极细极深的圆点。清风陡然由快转慢，似由千钧重，缓缓拖过岩壁。最后一剑，他悬腕良久，清风并未触及岩壁，只是凌空虚滑，然而却给岩壁上2个字留下最厚重的一笔：陈凡。陈凡面无表情地望向岩壁上齐月刻下的2个字，良久后才沙哑道：“老实讲，我不是很觉得在岩壁上刻下我的名字是件多么吉利的事情。你怎么不刻你自己的名字？”话虽如此，但他其实能清楚感受到这招剑势里的威力。这个岩壁的强度，他当时是用5级炮塔轰的，轰一会儿才能勉强轰出一个小坑。换句话说，这一招剑势已有5级炮塔的威力，着实不容小觑。齐月此时才睁眼望向面前岩壁上的这2字，整个人有些兴奋地低头望向手里的清风。这是我领悟的第1招剑势，威力比我以前练的武技都要大。狱主，你这个竹片是在哪获得的？一个修剑前辈留下的。好。齐月深吸了一口气后，才面色肃然道：“
既然如此，那我这自创的第一式剑招便命名为日记。这个剑招就叫奇月剑法。奇月剑法第一式日记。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了许久后，才轻声道：“要不换个名字呢？这名字不好吗？前辈既然不惜剑气外放，也要在普通竹片上刻下日记二字，定有深意，肯定是有什么我没参悟到的。挺好，那你慢慢参悟吧。”他也懒得再说什么，径直朝峡谷外走去。他得去樊城再看看自己的生意怎么样了。对了，他突然止住脚步，转身望向齐月，等会儿去峡谷入口处抹去刻在山体上的樊门二字，你去更换成樊玉，写好看点，把你那个日记剑法用出来。随后才没再停留，大步走向95龙辇，离开营地。营地内，少秋将小秋打造的10几枚令牌全都塞在怀里，望向身后一众自己这些日培养出来的手下，翻身上马，大手一挥，这是暗格第一个任务，只许赢不许败。与此同时，陈凡回到樊玉方室两侧街道的一座屋内，大步走到正记账的王奎面前，随意道：“找到合适记账人选没有？你总不能天天在这里记账吧？”坐在桌前的王奎迟疑了一会儿后才开口道：“我这几两天还真发现了一个合适人选，只是不是我们樊玉的人。”“谁？”“公羊月，公羊一族的唯一女儿。”陈凡面无表情道：“你疯了？你要不让公羊一族的家主来给我们记账呢？而且他全部心思都放在齐月身上，哪里有闲情雅致记账？那我再找找，不着急，慢慢找吧。”就在这时，瘸猴突然一瘸一跛的快速走来，弯腰在他耳边低声道：“少爷！”城门口突然多了个衣衫褴褛的老头，看起来像是炼气师，但也不入城，就站在城门口。此时已经引来不少人围观。他可有说自己是几级炼气师？没说，一言不发。但看那架势，感觉低不了。走，随我亲自去看看。片刻后，陈凡几人走出樊城城门，望向站在城门口的这个脏兮兮老头，视线停留在那旗帜上，低声呢喃着：“气火不灭，寻梁木而栖，一柄断锤，换一处屋檐，横劈，乱世卖命。”陈凡走至这个衣衫褴褛的老头面前，出声询问道。老头眼皮耷拉着，头也不抬的从怀里掏出一只叫花鸡，撕下鸡腿，满嘴流油的塞进嘴里，汁水呼满双手，丝毫不在意形象的冷斥道：“老夫的名字早就忘了，只知道世人给我取了个名号，叫什么江东卤煮。”下一刻，人群中突然爆发出阵阵惊呼声：“我天哪，竟然是江东卤煮！”据说他曾是来自关西平原的高级炼气师，后来扎根在江东，成立了属于自己的势力，锻造出来的灵宝各个精品，可不是呢。我没想到可以在这里见到江东卤煮，听说江东卤煮随便打造一个灵宝都能卖出高价。声音从人群中各个角落不断响起。站在原地衣衫褴褛的老头嗤笑道：“一些江湖俗名罢了，不值一提。”也没再说什么。就在这时，周末带人从城门内走出来，大步走至陈凡耳边，低声在陈凡耳边汇报了一个消息。陈凡面色渐渐古怪了起来，望向这个盘膝坐在地上的老头。听完周末汇报完的情报后，他突然发现自己有点低估这个世界的人了。所以你此趟来是想要加入樊玉？谈不上。老头摇了摇头，将嘴里鸡骨头丢了出去，躺在地面上慵懒道：“听闻樊玉最近风头正盛，过来看看陈玉主是何等人物。今日一见，确实不错。炼气师本就要给势力卖命，原先的势力因懒得经营就解散了。若陈玉主能出其买命钱，留下也不是不可。但陈玉主你只有一次出价的机会，价格不合适，我不会再听第二次价格。”这样，陈凡突然笑了起来：“你和我进屋，我私下给你一个你觉得无法拒绝的价格，如何？”“也行。”老头一个鲤鱼打挺从地上翻了起来，跟在陈凡身后走进樊城。樊城一间屋内，陈凡坐在椅子上，端着一杯热茶，望向站在屋内的邋遢老头，停顿了半晌后，才开口笑了起来：“不知前辈具体是几级炼气师呢？”“9级，挺好。”陈凡笑着点了点头。一个9级炼气师，完全符合樊玉的需求。那批地金终于有了一个可以打造他们的主人了。你刚才不是说我只有一次开价的机会吗？这次价格你不合适，当场就会扭头离开，对吧？现在我给你个价格，3息内跪下加入樊玉，否则你死。站在屋内的老头身上的破烂衣物正散发着臭味，闻言面色瞬间阴沉下来。“陈玉主，你莫非觉得我江东卤煮的称号是捡来的？还是你觉得我一个9级炼气师如此好拿捏？你当真要和我鱼死网破？”“陈凡！”老头神情有些愤怒的一字一句道：“此事传出去之后，你让天下人如何看待樊玉？”“2息。”陈玉主。老头深吸了一口气后，面色认真道：“你当我今天没来过？”话音未落，陈凡便端起茶杯轻抿了一口，并随意摆了摆手。“3息。”站在身旁的周末面无表情的第一时间抽刀准备上前，扑通！老头在陈凡“3息”二字还未完全吐出时，便已经干脆利落的跪倒在原地，并面色恭敬的严肃道：“江东卤煮，拜见陈玉主，以后还请多多关照。”陈凡望向跪在地上的老头笑了起来，随意道：“把人带进来吧。”下一刻，周末的手下压着10几个人进来，这10几个人衣物各不同，但如果刚才在城门口细心观察的话，便可以发现，这10几个人都是刚才起哄说江东卤煮有多牛逼多牛逼的。“师傅，师傅！”10几个人望向跪在地上的老头，当即有些纷纷羞愧的低下头。“我们已经很小心了，但还是被发现了，废物！”此时才反应过来的老头愤怒地望向这10几个人，我就说怎么出了差错，这点小事都能出错，一群废物！老子养你们这么久，不如养一群牲口。随后才望向陈凡，满脸尴尬的挠头讪笑道：“那啥，陈玉主，我们现在怎么搞？都下去吧。”陈凡摆了摆手：“我和这位老先生单独聊一下。”屋内仅剩陈凡和老头2人，此时老头也不装了，虽然脸上写满尴尬，但站得笔直，宛如一颗轻松裸露在外的肌肉线条，极具暴力美感。这是一个浑身肌肉疙瘩的老头，这回有名字了没？有了。老头有些尴尬道：“赵生平，说说吧，搞这么一出戏是为何？看得出来你一开始就是奔着樊玉来的，为何不直接开门见山？”那个老头挠了挠头，小声道：“
正所谓酒香还怕巷子深嘛，我如果过来就说要加入樊玉，那不是显得我太廉价了？我想的整点逼格出来能要个好价格，你嘴里的逼格就是你这身行头，你平时也这么穿吗？陈凡靠在椅背上，上下打量着老头的行头，平时不这么穿。老头坚定地摇了摇头。身为炼器师这么穿，抡锤子都费劲。我平时只有2个爱好，其中一个就是去茶楼听书。画本里那些隐士高人都是一副邋里邋遢、不拘小节的样子，我就寻思着给自己搞了一身这样的行头，看起来就像是隐士高人，然后还给你找了一群吹捧你的托。陈凡有点没忍住笑了起来，这都是谁教的呢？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剧本，但没用，说来听听。另外一个剧本是我来到樊城后，让我徒弟假扮其他势力的人，有好几个势力疯狂拉拢我，给出我很高的价格，让陈玉竹你看见我很抢手。但想了想，还是没用这个剧本。为啥？听起来要更有意思。那个。我有点担心陈玉主你给那几个势力都灭了，我觉得你对樊玉可能有些误解，所以你一开始就是明确想加入樊玉的吧？说说想加入的理由。赵生平脸上的皱褶如海浪般抖动了几下后，才面色认真道：樊玉崛起的速度足够快，是我所见过崛起最快的势力，我相信樊玉日后会大有所为。其二，我得知樊玉如今并无炼器师，我加入的足够早，又是9级炼器师，或许可以担任樊玉炼器的一把手。其三，陈玉主你的行事风格我很喜欢，一日杀丹宗少主，次日灭丹宗满门，我觉得跟着陈玉主你做事，日后会很痛快。你想要多少价？每月500枚鬼石工钱可好？老头迟疑了一会儿后才犹豫道：这么少？陈凡眉头一挑，他是真有些诧异，一个9级炼器师可以开宗立派的存在，每个月就拿500枚鬼石工钱，这和白捡的有什么区别？陈凡起身将赵生平扶起，笑着道：让瘸猴带你回换身衣服去，晚点等天黑了，我带你回樊玉。对了，你什么时候从关西平原来江东的？7年前吧。你原先在江东的势力不要了，经营不善倒闭了，挺好。陈凡坐在空无一人的屋内，望向被瘸猴带走的赵生平，眼睛微微眯起。一个9级炼器师突然上门投靠，他自然是开心的，能解决他很多事情。不过为了保险起见，陈凡还是通过传音符让少秋打探了下他的底细。在确认赵生平背景干净后，他没再停留，回到营地洞穴内打造了一座炼器工坊，被他一口气升至3级。可在他将这座木屋升至4级时，面前弹出熟悉又不一样的面板。木屋升至4级，升为石屋，更加坚固，请选择升级方向。1. 生活工坊，可生产生活物品。2. 炼丹工坊，可通过炼制鬼材来炼制丹药，需炼丹师坐镇。3. 已质变天气阁，可通过锻造鬼材等来打造灵宝，需炼器师坐镇。普通，没有丝毫犹豫，他甚至都没仔细看第3个选项是不是炼器工坊的质变升级方向，就直接选了，并准备再次升级，尽可能多获取一个升级方向。不过升级失败，升至5级需消耗5000枚鬼石和海苔星号1，又是海苔。陈凡有些轻叹了口气，也罢，随后才仔细望向质变方向笑了起来。虽然只是一个普通的质变升级方向，但他已经很满足了。他望向天气阁的面板，建筑名称天气阁，建筑品级白色，建筑等级4级，建筑效果1，打造灵宝成品率提高；2，有较低概率获取天地赐福，打造出来的灵宝会自动提升一个品级，升至5级需消耗5000枚鬼石和海苔星号1。不错，陈凡笑了起来。做完这一切后，又在旁边打造了4栋3级石屋后，才掏出传音符，带赵生平过来吧。狱主。此时赵生平已经褪去那身衣衫褴褛的乞丐服，换上一身麻衣，面色认真地望向陈凡，恭敬道：这座天气阁以后就是你的了，此乃特殊建筑，可提高成品率，以及有较低概率使在这里面打造出来的灵宝，升一个品级。天气阁。赵生平微微一愣，有生之年竟然还能再次待在天气阁里，这已经是白色建筑里最好的炼器建筑，还有更好的。陈凡挑眉，绿色品级里我没听说过有炼器建筑，但有个黄色品级的炼器建筑叫万兵阁，效果非常强，你用过没有？我只是听说过。陈凡若有所思地轻点了下头。此时小秋捧着一堆衣服和令牌走了过来，介绍下，他从小秋怀里接过衣裳，开口道：小秋，樊玉后勤阁的阁主，有什么生活后勤上的事都可以找他。等入夜后，樊玉的核心成员都会回营地，瘸猴到时候会带你认人。樊玉以前没有炼器师，今日成立气阁，你身后的这批徒弟跟你一起加入气阁，你是气阁第1任阁主。陈凡从怀里掏出一枚象征着阁主身份的令牌，仓库里有一批地精，需要你将其打造成适合暗格的匕首和夜行衣，暂时按13套去打造。他话音未落，便突然感觉喉咙被一股气流所堵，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只见站在天坑地面上身穿青袍双目紧闭的齐月，此时长袍无风自动，枪盘旋在其身边的袖珍清风，此时正在高频震动，发出嗡嗡的声音。下一刻，齐月灵气从体内猛地涌出，并在空中化作数十柄由灵气组成的剑气，紧接着这些剑气以极快速度刺向齐月，刺啦，隐约划破肉体的声音传来。万剑诛心正是如此，每道剑气都贯穿身体，每次贯穿都能带出一些黑色的雾气，虽不见血珠滴落，但通过齐月那狰狞扭曲的表情，能看得出来齐月此时在承受何等的痛苦。动静将洞穴内的陈凡等人都惊动，纷纷走了出来。这是万剑诛心淬体，此人在突破武王。赵生平第一时间判断眼前的状况，有些惊恐的慌乱道：这是一种突破武王的特殊手段，危险系数极高，只有撑过万剑诛心淬体才能突破至武王。但那些剑气虽然不会造成皮外伤，在清理体内杂质的同时，会对精神带来巨大
尬的痛苦，一般人根本承受不住，下场就是变成失心疯。刺啦！只见一道剑气直直刺向齐月的后阴处，并从前阴贯体而出。众人见状都不由下意识打了个冷战，捂住自己裤裆。一炷香过后，没有任何停下的架势，剑气越来越多，一道道剑气不断依次从齐月体内贯穿而出。齐月的神情愈发狰狞，显然这种疼痛承受起来并不是一件很轻松的事情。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着，没有讲话。他如今能做的就是为齐月祈福。就在这时，他突然眉头紧皱，望向峡谷，只见一辆马车跌跌撞撞的沿着峡谷朝天坑驶来。马车表面已经坑坑洼洼，原本牵引着马车的3匹骷髅马，此时已经只剩1匹了。永夜已经降临，这辆马车是从樊城冲进永夜来到樊域的。哪怕2点之间路途并不算遥远，但毕竟是永夜，里面所充斥着的鬼物是未知且暴虐的。他没开火，只是默认这辆马车冲到天坑并缓缓停下，随后才望向坐在马车上的公羊一月轻声道：“公羊长老，身为守夜人，不打任何招呼夜袭樊域，这并不是一个多么友好的事情。”是。公羊一月有些面色尴尬的无奈道：“陈狱主这次突然闯入，公羊一族一定会献上赔罪礼。但齐月和我家小姐的事情你应该也知道。他感应到齐月所承受的痛苦之后，就发了疯的要来樊狱。我不陪他来，他就要自己来，我实在放心不下。”公羊月从马车上冲了下来，先是满脸歉意的给陈凡匆匆道了个歉后，才满眼心疼的站在一旁，望向被万箭穿心的齐月。这时，公羊一月望向被万箭淬体的齐月，突然眼中闪过一丝骇然。魔修的万箭诛心淬体，敢问狱主已经持续多久了？一炷香，那就好。公羊一月松了口气，笑了出来。看来齐月已经顺利挺过去了。当顺利突破至武王，1个时辰过去了，陈凡等人已经全都入睡了。天坑内只站着齐月和公羊一族2人，其他人全都入睡，毕竟明天还要起来干活。又过了2个时辰，已到半夜，峡谷内极其安静，只有天坑还时不时传来刺辣的剑气贯穿的声音，而这声音终于缓缓慢了下来，周遭剑气也渐渐消失，脚边堆满黑色污水。全程紧闭双眼站在原地的齐月，眼睛缓缓睁开，刚睁眼便看见踮着脚尖站在他面前的公羊月，不由微微一愣，下意识偏头望向峡谷。他记得自己突破10天已经黑了，那个时候公羊月不在樊域，这是从哪冒出来的？老魔，你没事吧？公羊月不顾齐月此时身上满是汗水和污水，扑在齐月怀里，声音中夹杂着哭腔，颤声道：“你干嘛对自己那么狠啊？就一定要10成淬体突破武王吗？9成9不行吗？”呼，齐月长吐了一口气，他能感受到自己此时的身体极其清爽，他已完成10成淬体，这个在他以前看来是完全不可能的事情。他没回话，只是轻抚着公羊的头顶，偏头望向站在城墙上的陈凡，单膝下跪，谢过狱主。齐月能有今日，全凭仰仗狱主赐下机缘，待我大仇已报，今后刀山火海，全凭狱主调遣。陈凡站在城墙上，望向下方这一幕，轻点了下头，没多说什么，将时间留给这2人，他要继续去睡了。片刻后，洗漱完毕后的齐月坐在屋内，感受着体内的力量，他已经突破武王，成为樊域第1个10级修行者。踏入10级将会有天翻覆地的变化，不过毕竟只是刚刚突破，修为不稳，明天需要加强训练，稳固修为。与此同时，江南水城城内更夫的梆子声刚落，数道身影便如滴入大海的雨水，从巷子各个街道窜出，将一座当铺围了起来。待在阴影处的少秋望向这一幕，略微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个月没白白训练，这前行已经略有成效了。他们今夜的目标是面前这间当铺，是风雨楼在水城所安置的铺子。1、2号进。收到命令的2个暗格成员，其中一位贴着墙壁快速接近当铺，站在窗口，手腕轻抖，2枚薄玉片从窗户缝隙旋入，落地无声。在1楼柜台还在连夜合账的2人先是一怔，随后面色大变，但不给他们反应4件，薄玉片已经炸开，化作一团白雾被吸入腹中，很快便昏迷倒地。谁？当铺楼上传来一道轻喝声，显然是听到楼下倒地的动静，声音里充斥着警惕，而后院马厩里原本的微动声也瞬间安静下来。然而已有2人翻身爬上2楼窗口，手里细如牛毛的淬毒雅针，猛地隔窗射向室内。2楼内那个刚才开口的男人，眉间中针缓缓倒下，后院马厩最为棘手，这里躲了6人，在听见1楼声响后，就瞬间从睡梦中苏醒并进入警戒状态。只是没等躲在马厩里的几人反应过来，一道道弧形影刃从阴影处弹出，眨眼间这6人连人都没看见，便已倒地。至此只用了7息时间，风雨楼的一个秘密据点便被彻底拔除。少秋走至一旁柜台，指着地上2个昏迷的男人说道：“给这2人喂解药，开始审讯。其余人搜寻有价值的东西。”半个时辰后，所有有价值的东西都已经被搜走。那2个昏厥过去的人，在被唤醒审讯完后，也已一剑封喉。临走前，少秋面色认真的在屋内石板上用死者的血画了一个极简的图案，一柄被阴影包裹的短刃，这是他为暗格设计的徽记。随后又从怀里掏出一枚他临走前让小秋打造的令牌放在一旁，这是他为暗格特地打造的暗格追杀令，他要让樊域暗格之名人皆尽知。随后才望向手里的牛皮纸，低声呢喃着：“海苔，我记得狱主好像有说过需要海苔这个天才异宝。从情报里得知，风雨楼最近得到了一株天才地宝海苔，正在紧急运往大本营。这个消息无法汇报给狱主，但此时距离樊域较远，已超过传音符的最大传讯距离。于是少秋决定，一行人先找个地方休息1晚，第2日再行动。时间流逝很快，5日过去了。此时距离樊域拍卖会仅剩下1天时间，明天便是樊域拍卖会举办的日子。待在樊城内的陈凡听着耳边王奎的汇报，陈凡伸了个懒腰，慵懒地躺在椅子上，听着耳边王奎的汇报。还没联系到少秋他们吗？没有，他们这些日子铺设出去的站点都是明站，站点漂
飘荡着樊玉的旗帜。如果少秋看见了，肯定会通过站点里的人联系他们，但一直都没联系到。狱主王奎犹豫了一会儿后才迟疑掉，丘阁主他可能已经带人叛逃了。不会，陈凡对此倒是颇为自信，笑着道：“他的梦想只有我能帮他实现，也只有我能帮他走到最高。”就在这时，狱主传音符里突然传来小丘急促的声音：“赵阁主被魏魏一尾巴拍至半死了。”樊玉匆匆赶回来的陈凡望向躺在祭坛里半死不活的赵生平和一旁趴在地面上满脸歉意的魏魏，皱眉道：“什么情况？魏魏从来不伤人的，我也不知道。”一旁的小丘摇了摇头，我在里面正忙的呢。突然听见外面传来一声巨响，然后冲出去后就看见赵生平被魏魏一尾巴拍到昏厥。你来说。陈凡望向一旁赵生平的一个徒弟，回禀狱主。这个男人有些怯生生道：“师傅正在锻造夜行衣，突然发现樊玉里竟然还有吞天鳄这种异兽，当即兴奋起来。如果能在夜行衣的锻造过程中加入吞天鳄的一枚鳞甲，防御度会大幅提升。然后你师傅就拎着锤子上去了。”陈凡忍不住怒极反笑了起来：“没有。”男人急忙摇头。师傅询问了其他樊玉成员，得知这头异兽是樊玉的异兽后，就尝试跟他沟通，询问不能问他借几枚鳞甲，异兽都很通人性的。他答应了，我发誓，我看见他点头了。然后师傅就开开心心的拿出锥子，准备撬几片鳞甲下来。刚动手还没撬起来了呢，他就甩尾巴了。陈凡沉默了许久后，才偏头望向吞天鳄：“你同意了？”吞天鳄晃了晃身子，摇了摇头，又点了点头，紧接着又摇了摇头。明白了。陈凡轻点了下头。你的意思是，你马上要退甲了？你是答应借给他几枚鳞甲，但是要等退甲后，而不是让他现在上手撬下来？魏魏闻言，眼眶通红，布满泪光的不断点头。终于有人懂他了，你要退甲了。陈凡望向魏魏，眼中闪过一丝诧异。后，魏魏重重点头，兴奋地低吼了几声：“厉害啊！”他不由笑了起来，这岂不是说明魏魏的实力又要进一步增强了？就在这时，赵生平悠悠醒了过来，满眼泪汪汪的委屈道：“狱主，他真的同意了，我才撬的，你理解错了。”陈凡拍了拍赵生平的肩膀，感慨道：“他这几日要退甲，等退甲后你再锻造夜行衣，先锻造匕首吧。你也就庆幸他现在可以恢复伤势了，警惕性不是那么重。放在以前，你敢撬他鳞甲，他得将你生生活吞了。”赵生平委屈的点了点头，但很快又兴奋了起来：“狱主，我没想到咱们樊玉竟然有吞天鳄。吞天鳄是极其纯粹且标准的战斗类异兽。”陈凡面色微微古怪的望向一旁的魏魏：“纯粹的战斗类异兽，意思是说吞天鳄没其他能力了？可这家伙一巴掌给那个不灭天师留下的传承光幕给拍下来，并吞进肚子里的，这明显是针对阵法之类的特殊能力，结果竟然不是吞天鳄的能力吗？难道……”他大概隐隐明白了什么。吞天鳄原来无法恢复伤势，可能不是病，仅仅只是基因突变，从纯粹的战斗类异兽变成了一个战斗弱，但是对摧毁阵法有奇效的吞天鳄。无法恢复伤势只是副作用，结果服用了雪莲花之后，副作用没了，现在变成了一个擅长摧毁阵法且战斗力也极强的吞天鳄。陈凡默默地拍了拍吞天鳄的脑袋：“没事了，玩去吧。”与此同时，辞海区域的一座岩岛上，3个老者在木屋内围炉而坐，正在讨论如何应对樊玉针对他们刺杀失败的报复。殊不知，在这座岩岛下，少秋正飘在海面上，紧紧抓住岩壁凸起的一角，嘴里含着一柄闪烁着寒光的匕首，面色平静的耐心等待着。通过这几日在铺子里缴获情报所获得的蛛丝马迹，他终于找到了风雨楼的大本营，而他要做的就是让少秋之名在今夜过后响彻江北。2个时辰后，整座海岛上再无声音发出，整个身子完全贴在岩壁上的少秋松开右手，掏出匕首，在左臂上快速刺出一个特殊纹路，随后才将食指放在纹路上，呢喃道：“逆天。”下一刻，他整个人身子近乎和岩壁完全融为一体，根本难以察觉。他开始快速攀爬到海岛，大步朝海岛深处出去。片刻后，缓缓推门来到一间屋子，屋内睡着6个壮汉，他进步上前，如阴影般浮现在屋内最深处的一个床铺旁。警觉性太差了，少秋在心里低声呢喃着，睡得也太死了。他左手如羽毛般极其轻柔地虚掩住对方的口鼻，右手匕首自下而上。这个壮汉连最轻微的呜咽声都未发出，便已死去，如法炮制。第2个、第3个，动作精确如机械般重复。很快，屋内的第6个男人也死于他手中。紧接着，他缓缓退出这间屋子，将门恢复原状，继续朝其他屋子前去，直到永夜如潮水般如期退去。第一缕惨白的晨光洒了下来，少秋一袭白衣沾染着少许血迹，站在海边边缘处，把玩着手里的匕首，望向远处海平面缓缓升起的日出，脸上满是笑意。一人一夜，单枪匹马，风雨楼除名。另外一边，樊玉夜已深，明日就是拍卖会了。瘸猴等人在营地内忙碌着，为拍卖会的到来做最后的准备。随着第2天的到来，陈凡站在墙头上，望向城墙内部。就在这时，怀里的传音符传来温热，他微微一愣，少秋来信了。风雨楼已灭，总共78名核心成员，包含3位楼主悉数全歼，缴获诸多鬼石天才地宝，其中包括一株海苔，正在赶回樊玉，以及入夜前抵达。陈凡良久才深吸了一口气后，拿起传音符联系瘸猴，拍卖行推迟至今晚入夜前。少秋他们快回来了。很快，天快黑了，原本计划下午开启的拍卖会也被移至晚上。永夜马上降临，拍卖会也很快要开启了。就在这时，少秋率众人骑着骷髅马大步朝城门口驶来，骷髅马两侧挂满了大包小包，看起来就是收获满满。为首的少秋翻身下马，手里拎着一个渗出血迹的包裹，大步走至站在方氏街道中央的陈凡，单膝下跪沙哑道：“狱主，樊玉暗阁阁主少秋前来禀报，目标已清除，风雨楼78名核心成员悉数途径，这是风雨楼3位楼主的头颅，退去吧。”陈凡轻声道：“是。”少秋应了一声，身子就
在众目睽睽之下缓缓化作一缕黑烟消失不见。众人下意识望向四周，却发现刚才骑在骷髅马上的那10几个人也不知何时消失不见，只留下孤零零的一匹骷髅马。陈凡面无表情地收回视线，嘴角微微抽了抽，不过他看了眼周围一众人的眼神，也不由笑了起来。拍卖会即将开始，诸位稍等片刻。周围一众人视线全都死死盯在地面上的那4颗头颅上，极其安静，无人讲话，空气里只有急促的呼吸声和眼神里流出来的骇然。名声响彻很多年的风雨楼就这样在无人问津的角落被全歼了。此时拍卖会即将开始，陈凡走回一旁街道的屋内，眼睛微微眯起，望向手中的海苔。目前营地内有2座建筑可以用海苔升级，一个是运灵阁，一个是天气阁。他打算优先升级前者，快速提升繁育众人修为，至于后者暂时足够用了。而且值得一提的是，载具攻防升至6级需要的另外一个材料亚骨，他刚收购到了一个，等今晚拍卖会结束后回去给营地整体都升级下。另外一边，拍卖会正式开始，主持人是王奎，一众人围在街道两侧，街道尽头临时搭起的一个台子，王奎站在上面，手里拎着一个锤子。主持者拍卖会，随着几件对陈凡毫无价值的异宝拍出，终于拍卖会即将迎来尾声。最后一件拍品，建筑师令可令普通修行者成为建筑师的异宝，起拍价1000枚鬼石，每次加价不得低于1000枚鬼石。话音刚落，台下便顿时举起一片牌子，站在一旁的樊玉成员嘴巴有些跟不上的疯狂播报：江南药王谷出价5万，江东一剑宗出价7万，江北商会出价8万，价格很快就飙升到12万枚鬼石，这已经是不少势力的底蕴了。就在这时，一个势力的人从怀里掏出1枚灵宝，朝他大步走来。陈玉主，帮我给这件异宝估个价，我这件异宝拿来参加拍卖能抵多少？这是一件已经开包的绿色品级异宝，异宝名称强化石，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将这枚强化石用在任意建筑上，会使该建筑在下次升级时必然出现一个普通的质变升级方向。好东西！陈凡面色没有太多表情，但心里还是感慨道：果然大家好东西都不会拿出来卖，都藏着掖着的。他是真想要这个异宝，能抵2万。他给了一个足够高的价格，这样就算对方没有拍到，他也打算在拍卖会结束后高价买回这个异宝，哪怕是一个普通的质变升级方向，他都想要。好，男人重重点头，举起手中异宝，高声道：7万枚鬼石加5万信任额度，和手里这个异宝，总价14万枚鬼石，这已经是一个足够高的价格了。但越来越多的人找到他，开出各种条件抬价，想要得到这件异宝，最后价格被炒到了17万枚鬼石，最终由王氏一族拿下，也就是刚才用强化石异宝抵了2万枚鬼石的那个人。至此，拍卖会算是结束了，但永夜也降临了，一众势力也暂时无法离开樊城，都在客栈找了个房子暂时睡下。陈凡则是不受影响，95龙年使出出门，冲进永夜，回到樊域。永夜降临，陈凡站在墙头上，望向永夜领主面板上的一张建筑蓝图，是神炮，这是他前几天在海边上古传承里获得的建筑蓝图，绿色品级。这枚强化石他打算用在是神炮或者城墙上，其他建筑暂时不考虑。不过他还没打造过是神炮，先看看效果。下一刻，无数由白色光线组成的是神炮虚影出现在城墙上，并在吸收完鬼石碎裂后的液体缓缓凝视。紧接着，面前弹出一则面板，是神炮升至2级，该建筑升级并无升级方向可选，每次升级威力都会得到提升，也无法通过其他手段获取任何升级方向。得，陈凡有些惋惜，看来也不用纠结强化石到底是用在是神炮还是城墙上，直接帮他做好决定。随着他消耗2000枚鬼石将其升至5级，炮管变得更大，且纹路更密，并布满猩红色。他面色越来越古怪，升至6级依旧不需要任何材料，只需要3000枚鬼石就可以，这对吗？再次消耗3000枚鬼石，升至6级后，营地内终于再次有了一座6级炮塔。但陈凡望向是神炮的面板，深吸了一口气，肯定是出意外了，因为升级依旧不用任何材料，他就一直升，消耗1万枚鬼石，将是神炮升至10级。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在原地，面前弹出一则面板，是神炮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可进入狂暴模式。在狂暴模式持续期间，射速和威力大幅度提升，且鬼石消耗速度翻倍。与此同时，他沉寂已久的永夜领主面板上再次弹出一则面板，你成功将建筑是神炮升至满级，获得第一个满级效果，满级建筑图鉴首次被点亮，获得一个绿色品级异宝，点亮3个满级建筑将获得价值更高的奖励。但还没等他反应过来，面前再次弹出一则面板，叮，你成为永夜大陆第一个获取满级建筑的玩家，成功触发成就快人一步，该成就可让你行走速度大幅加快，若在营地范围内则行走速度更快。陈凡懵逼站在原地，望向面前数个面板，久久不语，许久未反应过来。一直以来，永夜领主面板只是帮他快速打造建筑，顺便有识别建筑蓝图和异宝等功效，此外就再也没有任何体现了。而现在他有点懵了，永夜大陆第一个，现在看来这个世界应该就是一个类似被游戏化的世界，只不过改造中途失败了，导致所有人都没玩家面板，只有他一个人有。而且根据目前情况来看，这个世界只有他一个人算玩家，其他人都是 NPC。呼，陈凡深吸了一口气，让自己的心情尽可能的平复下来，沉默许久后，才看向那座炮管表面刻着浮雕纹路的满级式神炮，先试试威力。陈凡望向天坑两侧的岩壁，下一刻，轰，震耳欲聋的声音响彻洞穴。站在是神炮旁边的陈凡耳朵都懵懵的，一道猩红由能量聚成的炮弹重重撞在岩壁上，岩壁炸开，无数
数石屑粉末飞溅。当一切停息下来的时候，岩壁上多出了一个10几米的深坑。如此动静也将在洞穴里忙碌的等人惊醒。陈凡望向面前这一幕，沉默着，久久不语。如果鬼王这个时候出现，这一炮就足以让鬼王见识到什么叫做是神炮。陈凡轻呼了一口气，从怀里再次掏出在上古遗址里获得的那枚玉简，意识投进去仔细望去，眼前再次出现上古时江北防线大战的画面。不过他这次却是轻笑了起来。4年后的海底鬼巢登陆之战，可能要换个说法了，换成樊玉开疆扩土之战了。随后陈凡望向手里的绿色异宝，这是他在图鉴上点亮了第一个满级建筑后所获得的绿色异宝奖励。异宝名称：运哨，异宝品级：绿色，异宝效果。吹响哨子后，3息内运气小幅度增强，一次性一宝，没有停留。他快速吹响哨子，哨声响起的瞬间，口哨碎裂化作淡绿流光缠绕在他身上，运气得到小幅提升。紧接着，他快速将刚获得的那枚强化石砸在身下城墙上，并消耗了1000枚鬼石，将身下的这1米3级城墙径直升至4级。面前弹出一则面板，城墙升至4级，坚固强度增加，请选择升级方向。1. 拥有缓慢自我修复手段，相当于布满藤蔓纹路的1/5。2. 震慑感加强，在生物眼里，这堵城墙威慑感更强。3. 已质变，获得一个随机且高1品级的质变方向，普通。下一刻，不等陈凡反应过来，面板便开始不断变化，开始质变，质变完成，已质变。万里长城，所有和这堵城墙所相连的城墙都将生效该质变效果，城墙将如长龙般可在营地范围内随意移动。传奇。陈凡面无表情地沉默在原地，他突然觉得运哨加强化石这2个异宝加起来的联动是不是太猛了一点？如果强化石获得的升级方向刚好是已质变，获得一个随机且高1品级的质变方向，普通，那么在3息运气提升的时间内，就有可能出现现在的情况，一路上升，直至出现传奇质变。这还是他第一次见到这种品级的升级方向，而且这是他第一个传奇质变，一定得保护好。这要是碎了，他肯定想自挂东南枝了。时间流逝，夜幕很快降临，永夜笼罩整个大陆。樊玉，好狂的势力名字，难道是上古势力残留？黑暗中，一个坐在王座上的阴影，猩红瞳孔不断闪烁，单手撑着下巴思索着。自从他刚收的那个鬼王死在了江北荒原，这些日子，他一直派出伪人鬼在江北打探关于樊玉的消息，也知道了一些大概信息。就在这时，被黑暗笼罩的大殿深处传来一道声音：王，待下次雨季降临，我带队亲自前往江北，一举消灭樊玉。不，坐在王座上的阴影轻声否定了这个建议。这个樊玉有点古怪，在这次雨季中崛起，不到1个月的时间打造了100余座炮塔，这生产力明显远超一般的建筑师，大概率继承了什么宝贝。江北在上古是一个大战场，留下点什么东西来也很正常，不能掉以轻心。更何况你实力虽然比死掉的那家伙强一点，但也没强多少，你去了可能也会死。那位留下的气息持续不了几年了，我们必须在这几年内准备好一切，否则当海底鬼巢登陆后，到时候的后果是你我都难以接受的。说到这里，坐在王座上的阴影也不由轻叹了一口气，那是真正的鬼巢，真正的鬼。良久后才沙哑道：我们在江北附近停留这么久，所图只有一件事，那就是在那位留下的气息消失后，海底鬼巢准备登陆前，我们抢先一步登陆江北，屠尽江北所有生灵，夺取天道赐福。接下来做2件事，第一件事，想办法将消息送到樊玉，告诉樊玉数年后海底会有鬼巢登陆的事，像以前那样造点甲骨级残叶送过去。樊玉得知消息后，应该就会主动撤离了，能不动兵戈的解决这件事最好。樊玉，我有些看不透，如果对方不打算撤离，打算死守江北，那我们也不能给对方留太多发育时间。这个势力崛起的速度太快了，下次雨季降临时，举全力灭樊玉，只要拿到4年后的天道赐福，我们就勉强有资格加入正面战场了。永夜大陆某个角落内，四周均被黑暗笼罩，谭希坐在原地的一个中年男人缓缓睁开眼睛，远眺江北方向，有些恍惚的呢喃着。他依稀感觉到自己的气息已经快消散了，最多还有4年，江北就会彻底失去防守。他被困在了这里37年，4年后肯定是赶不回去。江北是永夜大陆后方最大的一段防线，全长170公里，海边没有任何天险，一旦失守，鬼巢将会从江北涌入江南，在一马平川的关西平原肆虐。但他沉默着，久久不语。就在这时，老大趴在他脚左边的一条鳄鱼突然口吐人言：如果我们回不去的话，小花是不是就死定了？他应该会跑。谭希坐地的男人摇了摇头，我走时布下的求天大阵，此时培育的雪莲花应该也已成熟，他服用后天疾便会痊愈。以一头成年吞天鳄的实力，这几年随时都可以跑，只要他别死守在原地，就死不了。而趴在脚边的另一条鳄鱼同样口吐人言，只是声音多少有些抱怨：我都说了，当时不适合要宰，你非要来，你说什么话呢？左边鳄鱼有些不满道：当时多无聊啊，闲着没事怎么可能不孤勇几下？老大可是全程没找女人孤勇几下，他自己用手打的，我都看见了。砰！原本盘膝坐地的男人不知何时突然暴起，一脚将这个口无遮拦的鳄鱼脑袋踩进地底，周围地面多出无数缝隙，面无表情的冷声道：我有点后悔让你能口吐人言了，不如给你舌头拔了吧，你说呢？就在这时，那位黑暗中传来一道慵懒且随意的声音：还不愿意
意说吗？我只需要你一个答案，就立马可以放你出去，何必呢？哪怕我们赢了，似你这种人物，我们也杀不了你。死些蝼蚁，和你又有什么关系呢？反正你不会死。男人缓缓收脚，抬头望向头顶黑暗，停顿了半晌后，突然笑了起来。维持这个大阵消耗不少吧？已经维持37年了，不知你还能维持几年？我已记住你声音，待我破阵出去后，你准备好接受我的上门拜访了吗？黑暗中沉默了许久后，才再次开口，只是声音中底气明显弱了许多。我没派人去江北，你就算出来了，也只能杀我，不能杀我儿子。我没用江北威胁你，你知道我们鬼屋有个孩子不容易，这是我们的交易，否则江北根本撑不到海底鬼巢登陆。当然，我一直记着这个交易，不知从什么时候起，部分鬼物觉醒了智慧，在拥有了智慧的那一刻，他们就不愿意与那些只知嗜血的鬼物混为一谈，他们开始效仿人类的文化，效仿人类的取名，效仿人类的传承，并将自己称为鬼族。他们认为自己是天地的宠，但有智慧的鬼物极难生育，但下一子，这对于有智慧的鬼物来讲，是将自己的生命传承下去。和人类一样，他们极其向往人类的文化，只是他们不想只活动在黑夜里，他们也想如人类一样，白天生活在陆地上，真正成为永夜大陆上的一族。要做到这一点，其中一个前提就是消灭永夜大陆上的所有人类。只有当这片大陆上的种族被彻底消灭，他们才会得到天道认可，成为正式的鬼族。这是这些年来无数鬼族的梦想。告诉你件事，黑暗中再次传来那道声音。这些年前线战场突破得很顺利，你们马上就堵不住了。或许我看不到鬼族正式登陆的那一天，但我孩子可以看见，他会继承我的荣光。男人嗤笑了一声，没有多讲。老大在想什么？良久后，鳄鱼重新凑在脚边，小声询问道。男人长叹了一口气，从怀里掏出一卷竹简铺在地上。当时走得匆忙，无名山的日记竹简漏了几篇，我担心被人看见。这有什么可担心的？日记这种东西，当然担心被人看见啊，看见了也没事儿。江北4年后就灭亡了，看见的那个人肯定也得死。男人面无表情，抬头望向面前的2个灯笼大小的呆萌眼睛。你知道吗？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一件事，就是让你学会口吐人言，听见没？待在右边那头明显是雌性的鳄鱼扬怒道。老大都烦你了，还有你。男人转头望向这头开口搭话的鳄鱼，面无表情道。你俩孤勇的时候，你要是敢再学人类叫，我连你舌头也一起拔了。天亮了，陈凡伸了个长长的懒腰，走出洞穴，站在城墙外望向头顶洒下来的太阳。今天又是个大晴天，昨夜也并无鬼物冲击营地，飞羽记里几乎没有鬼物冲击鬼火。今日他要做的是消费。这些日子积攒了不少鬼石，原本他还想着攒下足够的鬼石，然后一口气打造一条170公里长的江北防线的。现在不需要攒了，有万里长城这个传奇质变升级方向，有点鬼石就打造一点，慢慢积攒，直至攒到170公里。他将视线停留在那堵拥有万里长城传奇质变方向的一面城墙上，得先将这面城墙等级升高一点，确保这面城墙不会被摧毁。在消耗了2000枚鬼石后，这面城墙很快升至5级。城墙升至5级，坚固强度增加，请选择升级方向。1. 雷雨天气中，一定程度增加城墙坚固程度。2. 黑暗中，少量增加城墙坚固程度。3. 禁飞，任何生物在城墙未被摧毁前无法飞过城墙。陈凡在看见这个升级面板后，脑海里突然冒出一句话：手快3个全选了。这3个升级方向他都想要，虽然不是质变升级方向，但他这3个都很有用。第一个不用多说，专门增加雨季强度；第二个也很棒，城墙本就在黑暗生效，相当于永久持续被动，2个都很棒，但和第3个比起来就差了点。继续升级，陈凡兴致冲冲的再次消耗了5000枚鬼石，将这面城墙升至6级。面前再次弹出一则面板，城墙升至6级，坚固强度增加，请选择升级方向。1. 城墙可自爆，并爆发出巨大威力，威力取决于城墙的坚固程度和等级。2. 近距离攻击城墙的敌人有较低概率遭到一定伤害反弹。3. 远距离攻击城墙的敌人对城墙造成的伤害会较低。3个方向都不错，第一个被他第一时间否决了。虽然如果给每1米城墙都选择这个效果，170公里长的江北防线同时炸开，那场面肯定很壮观，但他不希望看见那一天。第二个方向也不用，他有荆棘反甲这个质变方向，效果比第2个好，不但近战，远程的伤害也可以反弹一部分。剩下的就只有第3个了。在敲定了第3个方向后，他才望向面板，长叹了一口气。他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城墙从6级升至7级，需要消耗7000枚鬼石以及猴头果、地心果等天才地宝任意一个。鬼石还好说，但那些天才地宝他看见就头疼。江北防线170公里，也就是17万米，这意味着每1米城墙升级都需要，相当于需要17万颗猴头果。这么多猴头果去花果山肯定是找不到的，那可是天才地宝啊！他10年内不可能打造得起一条170公里长的7级城墙，那要他老命了。做完这一切后，陈凡才长松了一口气。如今这个拥有万里长城传奇质变升级方向的1米城墙已被他升至6级，远远高于其他城墙等级。这回安全了，只要鬼火不灭，这个城墙不可能被摧毁。随后他才蹲在地上，拿起树枝在地面上的灰尘开始算数。江北防线全程170公里，再加上一些炮塔、鬼火、铜管的费用，总造价差不多4亿枚鬼石内绝对是够用了。陈凡蹲在地面上，用树枝比划着，4亿枚鬼石不是个小数目，要想做到这一点，关西平原必须啃下较小的势力，数量多如星辰，用骷髅马这种物美价廉的商品掠夺鬼石，而像屠仙圣地这种大势力，全都上门索要保护费，不给的都灭了，差不多就能凑够。他觉得自己这个保护费收的理所当然，不是他挡在前面，你们全得死。不过眼前的情况是，得早点将万里长龙琢磨明白，城墙将如长龙般可在营地范围内随意移动，
传奇，他可以先搞个1公里的。1号洞穴入口处的这堵21米长的城墙，此时一节是6级的，剩下的都是3级。他也没再升级后续的城墙，准备先练习下操控城墙。陈凡操控着城墙如长龙般在营地内乱窜，速度并不快，比骷髅马慢了一点，移动起来会在地面留下长长的离地痕迹，泥土都被翻出来，好像刚被离过地一样。这玩意儿离地绝对是一把好手。紧接着，他站在这节城墙的最前端，双手背负在身后，点亮安置在峡谷内的20座鬼火，面色冰冷的远眺天边，而身下城墙如长龙般快速朝峡谷入口处疾驰而去，耳边风声呼啸而过。这一刻，他觉得自己帅极了。相比御剑飞行，他觉得自己要更帅一点，至少他的威慑力更大。很快，长龙在峡谷入口处停了下来，峡谷外就不属于营地范围了，长龙出不去了。他又快速小跑至长龙一端，再次站在最前端，双手拄着翡翠手杖，面色冰冷地望向营地。长龙再次向前疾驰而去，数个来回之后，他才过足了瘾。爽啊！陈凡将城墙重新塞回1号洞穴的入口处，畅快地咧嘴笑了起来。等他实验完如何操控万里长城外出的时候，他在关西平原的第一次亮相就要这样出场，给关西平原的土著建筑师带去一点小小的震撼，见识下什么叫做传奇质变升级方向。时间渐渐来到下午，距离天黑还有1个时辰左右。陈凡坐在城墙上的板凳上，面前桌子上摆放着3盘饺子和1碗汤饺。正值冬季，温度降得越来越低了，冬天最完美的食物就是饺子，饺子3种馅是必须要吃的。就在这时，怀中的传音符突然发热，拿起后传来周末的声音：“狱主出事了，你等会儿。”陈凡轻叹了一口气，打断了周末的话，有些无力的起身摆了摆手。守在城墙下的侍女快速上前收走碗筷，说吧，有伪人鬼混入樊城，守门的樊狱成员检查出了纰漏。陈凡眉头微微皱起，但也没说什么，而是继续道：“损失大吗？我们没有损失，我第一时间发现并控制场面，只有一个江西势力的商会被那个伪人鬼炸死了1个人，已经差不多解决完了。主要是那个伪人鬼掉落了一些东西，我觉得可能需要狱主你过目。我正准备回营地当面汇报，等我来樊城。”片刻后，陈凡从95龙辇上下来，望向站在城门口等他的周末。周末将伪人鬼身上掉落的一片古籍残页递来，陈凡眼睛微微眯起。这个古籍残页记载的信息很简单：4年后海底鬼潮登陆，江北寸草不生。但他面色渐渐古怪起来，这是怎么记载的？预言的4年后鬼潮登陆是因为那位留在江北的气息4年后会消失，所以鬼潮登陆。这个古籍残页怎么隐隐给他一种人为作假的感觉？古籍散发着从泥土里刨出来的味道，看起来有些日子了。永业历382年末，江北幽冥鬼潮不绝而入。大凶，永业382年末，就是4年后。陈凡望向手里这张牛皮纸，面无表情地沉默了许久后，突然忍不住笑了起来。他突然发现自己的敌人可能不是很聪明。世人皆知378年前永业降临，但更隐秘的信息是8000多年前就已经有一次永业降临了。现在获得的所有古籍基本上都是默认从8000多年那场大战中所留存下来的，而永业历这个说辞明显这些年才诞生的。8000年多前留下古籍的人是怎么得知的？时间线都对不上。伪造古籍前能不能认真一点？陈凡长叹了一口气。不过由此还是可得一个消息，那就是有一批鬼物对他虎视眈眈。事情暂时告一段落，重新回到营地内的陈凡走到运灵阁面前，从怀里掏出海苔。目前营地只有2个建筑升级需要海苔，一个是运灵阁，一个是天气阁。他觉得用在运灵阁上，天气阁用不上。下一刻，在消耗了5000枚鬼石将运灵阁升至5级后，面前也浮现出一则崭新的面板：运灵阁升至5级，请选择升级方向。1. 修炼速度增加至15倍，限10倍。2. 参悟武技速度增加至15倍，限10倍。3. 顿悟概率小幅提升。陈凡眼中闪过一丝诧异，主要是他发现升至6级竟然无需任何材料，只需要1万枚鬼石就可以吗？没有犹豫，他当即选择了第一条，提升修炼速度，这个是优先级最高的，并且没有停留，继续升至6级。陈凡望向面前弹出的面板，面色渐渐古怪了起来，再次选了提升修炼速度的升级方向，这次竟然也没有任何材料所需。随后，陈凡一口气将白色建筑运灵阁升级至10级，也就是满级。面前弹出最终面板，运灵阁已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获取满级效果天赋异禀。所有修行者大境界在运灵阁突破时，都将获得一定庇佑和加持。比如，当9×9淬体突破5王时，自动成为10×淬体。陈凡望向眼前的效果，有些微微发懵。满级运灵阁的效果是不是有点夸张了？拥有这个效果，他可以批量制造10×淬体的武王。他默默地关闭面板，望向正盘膝坐在运灵阁里闭目修炼的齐月，突然有点心疼这家伙。这家伙如果晚几日突破武王，就不用遭那罪了。随后，他如法炮制，将生活攻防一口气升至10级。面前再次弹出一则面板，生活攻防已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获取满级效果能人巧匠产出该生活攻防的物品，在制造完成后有较低概率获得特殊效果。陈凡微微咂舌，目前来看，这个满级效果不如是神炮和运灵阁的满级效果。不过，在升级了2个面板后，永业领主面板上再次发生了一丝变化。运灵阁和生活攻防图鉴已被点亮，建筑图集已点亮3个满级建筑，获得一个黄色品级的福袋。点亮5个满级建筑，将获得价值更高的奖励。随后，一个通体金黄的福袋落在他面前，他将福袋捡起来，异宝名称：福袋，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
打开后有50%概率获得黄色品级异宝，有30%概率获得黄色品级天才地宝，有10%概率获得黄色品级建筑蓝图，有9.5%概率获得黄色品级器官，有0.5%概率获得其他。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在原地，久久不语。他在第一次点亮图鉴的时候，给了他一个绿色异宝运哨，使用后短时间内可以提升一定运气，当时应该晚点用的，这样可以用在这里，价值最大。呼，他长呼了一口气口后，没打算开启这个福袋，等以后再获得类似运哨之类的异宝再开启吧。紧接着，他又将地刺和农田升至了满级，面前弹出新的面板了。建筑图鉴已点亮5个满级建筑，获得一个黄色品级的天道石；点亮10个满级建筑，将获得价值更高的奖励。天道石听起来就是很厉害的道具。他面色隐隐期待地望向永夜领主面板上的信息，点击领取。很快，白色线条再次在面前形成，并凝视成一块石头，从空中落下。异宝名称：天道石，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作用在任意建筑上，可让该建筑拥有一个天道赐福效果，且可生效在营地名下所有同类型建筑上。呼，陈凡忍不住咧嘴笑了起来。好东西，好东西，当真是好东西。虽只是黄色品级，但他觉得已经完全可以够到蓝色品级了。目前营地内共用5个满级建筑，是神炮、农田、地刺、运灵阁、生活工坊，毋庸置疑，没有丝毫犹豫。他将手里的天道石拍在了一旁的满级式神炮上，很快面前便浮出一则面板：你对是神炮使用了天道石，获得了3个天道赐福效果，请在百息内任选其一。一个建筑仅能拥有一个天道赐福效果。1. 天道赐福效果，威震四方，是神炮的威力将大幅提升。2. 天道赐福效果，横扫千军，是神炮杀死敌人后的溢出伤害，将顺延至附近的敌人，直至伤害耗尽。3. 天道赐福效果，塔之子，是神炮将拥有身下城墙的同等防御。陈凡缓缓坐在摇椅上，眼冒金光地望向着3个天道赐福效果，他只能说牛逼。这3个效果任意一个效果拿出来，都是最顶级的效果，这3个他都想要的。但很快他将第3个排除了，虽然这意味着是神炮几乎难以摧毁，但一个炮塔最重要的不是防御，它可以被摧毁，但在被摧毁前要打出效果。第一个也很强，但他视线停留在了第2个上，呼吸渐渐急促起来，溢出的伤害可顺延。这意味着当4年后鬼巢登陆170公里的江北防线上1700座是神炮同时开炮的一瞬间，顺延的伤害就足以清空出一大片空地，不会有一只漏网之鱼。是神炮本是单体攻击类型的炮塔，主要是用来打 BOSS， 打小怪伤害是完全溢出的，浪费。那一炮消耗的鬼尸可不少，但要是有了这个天道赐福效果，那可单体可群攻，简直是建塔的超级上位选择。随后不再犹豫，他选择了第2条天道赐福效果，横扫千军。做完这些后，陈凡来到樊城准备听取王奎的汇报。就在这时，陈狱主身后传来一道问候声，陈凡转头望去，只见3个身穿宗门制式长袍的人正面色恭敬地望向他。我记得你们有点印象。陈凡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这帮人应该是天下阁的，当时他去江北处理江北陈家的事实见过，只是不知道现在找他有什么事。见过陈狱主。为首的年轻男子双手抱拳恭敬道：我叫天启，是江南天下阁的亲传弟子，上次我有幸在江北城见过陈狱主。你说？陈凡点了点头，他记得上次有个穿白裙的女子对他有些敌意，但这次没来，看来天下阁是抱着友善态度来的。是这样的。天启深吸了一口气，压住内心的忐忑，尽量让自己平静一点。1年1度的建筑师交流大会马上就要到了，这次由我们天下阁牵头举办，汇聚了江北、江西、江东、江南4地有名气的建筑师。陈狱主身为建筑师，一手创建梵域，对建筑有着独特的手段和理解。我们想邀请您参加这个大会。不去。陈凡几乎没有任何犹豫，当即拒绝。他又不是建筑师，参加哪门子大会？交流什么？陈狱主先别着急拒绝。天启见状急忙开口：往日的建筑师大会举办地点往往在牵头者的势力范围内，比如今年本该在天下阁的地盘，但天下阁想将今年的建筑师交流大会在樊城举办，除了邀请您参加，还想请示能否借樊城作为建筑师交流大会的场地。这个可以。陈凡突然笑了起来。没问题，我很欢迎大家在樊城交流。他不知道这些建筑师要交流什么，但知道肯定会有人气，还会带来很多建筑图纸，这对他有利，只要不离开这片区域就好。陈凡笑着望向天启，大概什么时候开启？3天后。天启面色恭敬地回答道。他没想到这次这么顺利。行，去吧。时间很快便来到了3天后。这一天，很多势力都来到了樊城，樊城变得比以往更加热闹。这城池看起来也不怎么样了。一个年轻男人站在车队面前，望向不远处的城墙，这看起来都是1级城墙，不是说樊域的实力很强吗？这个年轻男人撇了撇嘴，在他们势力的城墙可都是3级城墙，1级城墙早都不用了。话不能这样说。跟在身旁的一个老者面色严肃地摇了摇头。樊域的实力肯定是有的，但毕竟底蕴弱了一些。你想，樊域是在雨季崛起的一个势力，从创建到如今，总共才过了几个月，3个月不到，能做到这个地步已经很好了。而且樊域发育的主要营地在旁边的无名山里，正是靠着那里面的营地，在雨季时诛杀鬼王，并诛杀丹宗少主。樊城仅仅只是樊域的凡人城池而已，用来经商，并不是在雨季防御鬼物的主要建筑。能做到这种地步已经很不错了。老者面色认真地望向旁边的年轻男人，收起你刚才那副轻佻的语气，等有机会见了陈狱主，一定不要用这种语气讲话。我知道。年轻男人嘟囔着嘴，我肯定不会当他面这样说啊，但我小声地讲2下，他还能听见不成？很快，一个个势力都抵达了樊城。陈凡在瘸猴的陪同下走在樊城内，他专门开辟了出了一个空
空地，为这次的建筑师大会做准备。很快，建筑师大会开始，没有比赛，大家没有比拼，全靠交流。片刻后，陈凡眉头轻挑，走进前方人群里，望向站在台子上正在传授自己经验的一个建筑师。这里聚集的人比较多，足足100多号人，不算随从。这里足足拥有30多个建筑师。站在台上正在传授经验的是一个老头。每说到一个关键点，台下一众建筑师若有所思的点头。很快，这个老者走下台，又有一位中年建筑师和一个老妪走上台来分享。台下人再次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显然收获良多。就在这时，老妪突然看向陈凡，陈狱主在这里也听了许久了，是否愿意上来分享下自己对建筑师的见解？话音落下，大家顺着老妪方向望去，这才发现樊城的主人陈凡竟在他们中间旁听了许久。顿时，一众期待的眼神投来。陈狱主讲2句，随便分享1点就行。陈凡站在原地停顿了一下后，才轻点头，行，那就讲2句。随后才拄着翡翠手杖朝台上走去。站在台上的陈凡从下方众人脸上挨个扫过，轻声道：“今日我所讲的东西无关技艺，关乎大局。我相信今日能来参加建筑师交流大会的势力，都是江北4地有名有姓的大势力。你们手里肯定有参悟不透的建筑蓝图，带到樊玉来，交给我，让我来参悟。我的参悟方式比较特殊，会损坏建筑蓝图。作为回报，我会亲自前往你们势力范围内，为你们势力范围内打造一座这张建筑蓝图的建筑。看见那座高塔了吗？”陈凡指向无名山上的那座通天柱，众人视线也随之望去，一座数百米高的柱子，直冲云霄。事实上，所有人尚未进入樊城，还行驶在荒原上时，就远远看见这座矗立在无名山上的高塔。只不过大家都默契的无一人提起，毕竟无名山是樊玉的地盘，那座高塔说不定就是什么底蕴建筑，属于樊玉的机密。贸然提起，有种打探樊玉机密的感觉，这可不是什么一个好事情。此刻陈凡主动提起，大家内心原本被压下去的好奇心又再次涌了出来。那是通天柱。陈凡的声音缓缓响起，黄色品级的建筑，拥有莫测威力，具体手段如何，或许得当有鬼物围攻樊玉的时候，你们方可得知。曾经有一个上古建筑师，耗时一辈子没参悟透通天柱的建筑蓝图，我有幸得到这张建筑蓝图，3天参悟并打造完毕。他临死前最大的遗憾就是没有参悟明白这张建筑蓝图。我想你们应该不想带着这种遗憾死去，你们不少人手里应该都拥有一张参悟许久尚未参悟明白的建筑蓝图，交给我，我替你们参悟。当然，具体建筑蓝图会有樊玉专人进行审核，无参悟价值的建筑蓝图，樊玉也不会接受。言罢，陈凡没有停留，而是转身离开，径直消失在人群里。这个想法是他在听到那几个少年交流参悟建筑蓝图时就涌现的。这些建筑师里说不好手里就藏着一个高品级建筑蓝图，但一直参悟不透。如果能带来樊玉，那樊玉的发展会更快。陈凡已经走远，但台下却寂静无声，众人沉默着，一言不发，互相对视，都看见了彼此眼里的异动，和所有人想的都不一样。他们本来以为陈凡或许不愿意说一些关于建筑师的核心技巧，只会说一些别的来打马虎，又或者是真切的分享一些关于建筑师的技巧。没想到的是，陈凡什么都没说，只是提了一个建议，或者说提议，将建筑蓝图交给他参悟。作为回报，他会亲自前往对方势力范围内，为其打造一座该建筑蓝图对应的建筑。天下阁阁主眉头紧皱，站在原地沉思着，久久不语。他手里就有一张这么多年都没参透完毕的建筑蓝图。倘若陈狱主真的能参悟完毕，并且愿意在天下阁的势力范围内打造一座这样的建筑，那哪怕建筑蓝图会被摧毁也无所谓了。毕竟建筑都有了，他可以走进建筑内部，仔细了解建筑的细节，日后随便打造。这个提议对他是百利而无一害，唯一的缺点就是这样会让樊玉变得更强。天下阁的阁主望向周围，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没有讲话。他看得出来，不少人都有点异动了。很快，又有下一个人上台分享，只是这次大家都有些听得心不在焉，显然还在想刚才陈狱主的那个提议。少爷，陈凡此时已经离开建筑师交流大会，朝樊玉营地驶去。坐在95龙辇车夫位上的瘸猴有些不确定道：“少爷，你说他们能答应吗？”坐在车厢内的陈凡随意道：“根据观察，这些建筑师打造建筑时，并不需要建筑蓝图，建筑蓝图只是辅助建筑师认知建筑的一种工具，而他不一样，他打造建筑需要将建筑蓝图捏碎，收入到永业领主面板里才能打造，因此他们双方其实是不冲突的。这些势力把建筑蓝图交给他，他去对方势力范围内打造一个对应的建筑，让这些势力慢慢参悟。参悟完毕后，哪怕没有这张建筑蓝图，这些势力的建筑师也可以打造出这样的建筑，这是一个双赢的结果。但其实有不少人是不喜欢双赢的，他们更喜欢单赢，所以他不确定有多少人会答应这个提议，但他觉得肯定会有人答应。很快，95龙辇并没有驶入峡谷内，反而驶上了无名山，停在了通天柱下。瘸猴留在原地，陈凡一个人来到通天柱最顶端的平台。陈凡站在中央，远远望着下方的樊城，呢喃道：“通天柱顶部无法打造城墙，否则用城墙将顶端平台边缘围起来，是个不错的观景台。”就在这时，他怀里的传音符突然发热，里面传来瘸猴的声音：“少爷，樊城那边来消息了，说天下阁阁主想献出一份建筑蓝图，交给少爷你来参悟。”知道了。陈凡笑了起来，还行，他那番话有成果了，我马上下来回樊城。樊城的一间商铺内，陈凡坐在桌前，望向面前的老者，天下阁的阁主，久仰大名，今日一见，确实非同凡响。陈狱主，面前的老者有些无奈地笑了起来，在你面前就不提这些了。不过有件事情我很好奇，陈狱主，你是几级建筑师？这个好像你对外从未公布过。陈凡没有第一时间回答，只是笑了笑。
比你高一点吧。他几级建筑师？他压根不是建筑师。正常来讲，他现在应该是2级修行者，尚未突破至3级修行者。老者对此倒是没有太多意外，虽然他不清楚陈玉主具体是几级建筑师，但肯定是比他高的。随后他也没有过多绕弯子，而是郑重地从怀里掏出一张建筑蓝图，摆在桌子上。陈玉主，你的提议很打动我。我知道参悟一张建筑蓝图极其耗时间、耗心力，还耗鬼石。你愿意帮助大家参悟蓝图，这是大格局。这张建筑蓝图我参悟了37年，本来都打算放弃了，但一想到耗费了大量时间、精力和鬼石，如果这个时候再放弃，前面的就都打水漂了。我已经放不下了。如今我已经78岁，没几年可活的了。如果到死都没有参悟完毕，那绝对会是死前最大的遗憾。不知陈玉主，你看看这张建筑蓝图可入你眼？我看看。陈凡接过蓝图，轻咳了一声，装模作样的上下看着，实际上只是望向面前的面板。异宝名称：噬魂雕塑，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雕塑类建筑蓝图安置在营地内，可对营地成员有加持效果。半晌后，陈凡才皱眉道：这个建筑比较复杂，参悟起来有点耗心力，而且需要消耗我不少鬼石。具体情况得回到营地之后才能看，但3天内应该可以参悟完毕。如果你不着急的话，可以在繁育等我3天，3天后我给你个答案。如果参悟失败的话，建筑蓝图原路送回。好，老者点头，长松了一口气后起身，面色认真地望向陈凡。那就拜托陈玉主了。如果真的能将这张建筑蓝图上的建筑打造出来，我这辈子哪怕死也再无遗憾了。说罢，便转身告离。陈凡望向天下阁阁主离去的背影，笑容终于有点压抑不住地浮上脸颊。这就是出名的好处啊！名声是把双刃剑，有坏处，但也一定会有好处。有了天下阁阁主带头，很快便有众多势力献上自己的建筑蓝图。在筛选出一些有用的蓝图后，陈凡轻叹了一口气后，将建筑蓝图全部捏碎，纳入永夜领主面板里，准备回营地内打造出来试试，看看效果。具体效果是什么，打造了才知道。面板上显示的不算特别清楚。建筑交流大会持续3日，第1日即将结束。天色渐晚，一众建筑师也各自入住客栈。陈凡则是已经回到繁育营地内，坐在城墙上，望向永夜领主面板上的可打造建筑选项噬魂雕塑，消耗100枚鬼石打造出来后，安置在营地内。待在雕塑100米范围内的营地成员，体力恢复速度将小幅提升。陈凡有些迟疑地望向安置在洞穴内的这个雕塑，效果怎么说呢？不错，无论是干活还是御敌，都有很好的效果。但这真的是一个黄色品级建筑该有的效果吗？有点配不上黄色这个品级感觉。但价格便宜，100枚鬼石一座，那还要什么自行车呢？升级看看，升至2级没有任何材料需求，只需300枚鬼石。作为一个黄色品级建筑，这升级所消耗的鬼石也是真的不多。噬魂雕塑升至2级，请选择升级方向。1. 待在雕塑100米范围内的营地成员，伤势恢复速度将小幅提升。2. 安置在雕塑100米范围内的营地攻击类建筑，鬼石消耗将小幅降低。3. 安置在待在雕塑100米范围内的营地成员，修炼速度略微提升。等等，陈凡微微一愣，突然意识到这个噬魂雕塑看起来好像很普通的建筑，为什么会是黄色品级的建筑？他前世玩过一款游戏，里面有个职业最高贵，叫牧师，效果也很简单，战斗时就待在最后方，给前面的队友加各式各样的 buff。而这个噬魂雕塑就是如此。这哪是什么雕塑啊？这不就是一个不会移动的牧师吗？每升1级就有一个 buff， 这升至10级，那不得10个 buff。若全选择增强营地成员实力的，那完全可以将一个战力一般的繁育成员战力大幅提升，用于守城，简直绝了。城墙根下，每隔100米摆一个，没再停留，他当即选择了第2个。安置在雕塑旁边的攻击类建筑所消耗的鬼石会小幅降低。至于营地成员恢复伤势和修炼速度，它都有对应的建筑，完全不需要这个雕塑。再次消耗500枚鬼石，升至3级。嘿，依旧是这3个升级方向，变都没有变。再次选择第2个，直至升至4级，升至5级，升不动了，并不是开始需要材料了，而是噬魂雕塑已升至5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因升级方向清一色选择第2条，获取对应满级效果，精打细算。安置在雕塑范围内攻击类建筑，鬼石消耗将再次降低。陈凡望向面前的面板，僵在了原地。5级、满级、黄色品级建筑，这几个词加起来好陌生啊！他第一次看到上限等级这么低的建筑，还是黄色品级建筑，而且是真便宜啊！一个满级的噬魂雕塑仅仅只要2600枚鬼石。至于效果，面板上用的都虚词，都是小幅降低再次降低的，具体降了多少数字需要实验。实验方式也很简单，箭塔升至5级后，威力大幅提升。3级箭塔激活剑与风暴这个主动技能，只需1枚鬼石，而5级炮塔激活剑与风暴这个主动技能需要50枚鬼石。下一刻，安置在脚下城墙上的一座5级炮塔突然被点亮，剑与风暴启动，一束束光柱齐射至空中，并精准射在远处地面上，溅起阵阵灰尘，消耗了30枚鬼石。好家伙！陈凡有些怔怔地望向面前面板上的详细数据信息，原先需要消耗50枚，现在只需消耗30枚，相当于鬼石消耗降低了40%，这是一个极其惊人的数字。按照他的计划，170公里江北防线上需要安置大量炮塔，这比炮塔可不是摆设。启动后是需要消耗鬼石的，消耗的鬼石数
数量也不低。而如今只需要在170公里江北防线城墙内，每隔100米安置一座噬魂雕塑，便可起到大幅降低攻击类建筑鬼石消耗的效果。也就是只需要1700座，加起来也就400多万枚鬼石，真便宜啊！良久后，陈凡才忍不住咧嘴笑了起来。这建筑师交流大会没白开，还是得和其他势力多交流交流。这些势力手里可都是有好东西的，这个噬魂雕塑就非常不错，这才是人民的好雕塑。什么是人民的好产品？物美价廉。这个雕塑完全符合这4个字。而在将这个建筑升至满级后，建筑图鉴上又有一个建筑被点亮。至此，樊玉已经拥有6种满级建筑了。他咂舌地走下城墙，朝2号洞穴走去，准备将载具工房升至6级。载具工房如今是5级，升至6级需要特殊材料。他前些日子收购到了一个亚股，是载具工房升至6级的材料。今日去将载具工房升至6级。这些日子，樊玉一直在小批量收购一些天材地宝和这种特殊材料，只要价格不贵，哪怕暂时用不到，也先收着，说不定以后就用上了。这些玩意儿又放不坏，暂时存着。在升至6级后，载具工房里再次多出了一个可打造载具6。海船中型载具，最多可乘坐30人，移动速度快，负重能力强，吃水较深，自带鬼火以及少量的攻击建筑。可外置部分建筑船体较为坚实，相当于1级城墙的坚硬度，长期停靠维护需配套建筑港口，打造所需2000枚鬼石。海船，陈凡眼睛微微眯起，这个看起来比古舟更适合远程航行，或许可以去看看死海对面有什么。只是这个旅程有点危险，说不定死海对面是鬼屋的大本营呢。陈凡望向这张在击杀鬼王时掉落的建筑蓝图，如今刚好可以用到。从无名山到海边只有1000米直线距离，但无名山正对着海边是悬崖峭壁，想要打造港口得再往旁边一点。足足铺设了3000多米铜管后，陈凡才站在海边，一个由白色线条所形成的港口建筑虚影在海边缓缓形成。1000枚鬼石化作的白色液体沿着铜管从樊玉一路激射，钻进虚影里。当虚影渐渐凝实，港口也正式打造完毕。陈凡望向眼前的港口，有些微微震撼。这1000枚鬼石花的是真纸。港口造好后，地面隐隐震动，后方一只巨龟缓缓朝他驶来，而在龟壳上则是固定着一个海船。很快，海船入海，溅起阵阵海浪。陈凡站在港口望向身旁的缺喉，没有在此久留，而是打道回府。他准备今夜将海船停在港口，看看能否挡得住鬼屋的侵袭，然后准备人手，看看大海深处都有什么。樊玉营地内，陈凡坐在屋内，望向被唤来的王麻子，示意其坐，随后才缓缓道：“有个艰巨的任务，我找不到合适的人选。”樊玉造出来了海船，那是一艘大船，船体防御程度相当于1级城墙，船上有数门炮塔，自带鬼火，可在黑暗中的海面上前行。我想派人去看看海的深处都有什么，只是此趟危险，船音符的联系距离有限，我们暂时无法在海面上打造据点，这意味将无法联系到樊玉，但总得去看看。呼，王麻子深吸了一口气后，单膝跪地，面色严肃地低头沙哑道：“狱主，王麻子请命。这一直是我的梦想，有生之日能看一看海那边是什么，哪怕死了都值了。万一遇险，我会想办法将消息送回来的。”好，陈凡轻点头，那就由你带队，清点人手，明日出行。我会给你3艘海船和足够的鬼石，你切记，需在鬼石消耗过半时便返程。此次行动代号新大陆，明白？在王麻子走后，陈凡才走至城墙上，抬头望向空中飘荡的云朵，双手拄着翡翠手杖，沉默着。海的那边是什么？他不知道。无论是古籍还是他所接触到的消息，好像都默认永夜大陆是一整块大陆，又或者会抵达永夜大陆的另一侧，一切都是未知的。第二天，港口一众樊玉核心人员都聚在这里，而在港口的泊位停靠着3辆海船，海船上所有物资已经全都准备完毕。几个樊玉成员站在泊位准备解绳，王麻子也深吸了一口气后，沉声道：“樊玉商阁阁主王麻子，奉命执行新大陆计划，请狱主下令。”陈凡笑了起来。出发。是，王麻子没再停留，带着自己一众手下当即分批走上3艘海船。海船和泊位相连的绳索解开，船帆升起，呼呼作响。3艘海船渐渐朝大海深处驶去。站在船尾的王麻子望向他们，不断招手告别。这一别，再次相遇，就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时间流逝，陈凡来到港口，望向海的尽头，潮湿的海风扑面而来。已经过去10几天了，也不知道王麻子此时情况如何了。他只知道还没死。王麻子命牌尚未碎裂，其他的就不知道了。而与之相反的是，这他妈是什么该死的东西？王麻子站在甲板上，左手拎刀，右臂紧紧抱住枝竿，神情狰狞的怒吼道：“左满舵，避开，避开！”尚未天黑，但他们头顶上几乎随时会压下来的大片乌云，带来了无穷的黑暗，狂风暴雨拼命袭来。他们身下这艘海船体型并不小，但在此时的海面上却宛如小舟般，随时可能被海浪吞噬。他们出行时有3艘海船，但如今只有1艘了。在出航第9天，他们在夜里遇见了鬼物袭击，2艘海船被毁，幸亏他指挥得当，弃船而生，放弃那2艘被一众类似章鱼鬼物触手所缠绕的海船，将船员接到他身下这艘船，这才逃了一劫。只是也因此丢了不少资源，其中就包括最珍贵的水资源。大部分淡水资源都放在那2艘海船上。正在他们犹豫是否返航时，他们看见了一处海岛，全员狂喜，这意味着他们真的发现了新大陆。那是一个独立于永夜大陆的海岛。
占地面积极大。他们在海岛上发现了大量天材地宝，其中一种果子苹果大小，但仔细望去有鼻有眼，就像一个猴头一样。他认识这个果子，樊玉培训的时候讲过。樊玉的私塾里有极其重要的一课，那就是培训一些天材地宝的外貌和保存方法，免得他们遇见了都认不出来。那个在永业大陆颇为珍惜的猴头果，在这里漫山遍野，一眼望去无穷无尽。所有商阁成员陷入狂喜，所有人都知道他们这次立下了大功，回去后肯定会得到狱主的大量嘉奖。他们真的发现了新大陆，但当他们登岛补充了淡水资源，然后携带了一些猴头果准备返程时，遇见了风浪，极其恐怖的风浪。他们甚至难以控制自己的方向，只能随浪飘荡，距离繁育越来越远。就在这时，没有任何预警，头顶的乌云仿佛被无形巨手撕碎一般，海浪突然快速涌去，形成一道不断旋转高达数百米的水龙柱，直刺天穹。左满舵，王麻子站在甲板上，抱着枝杆将自己紧紧固定住，撕心裂肺的嘶吼道：“打死！”他不知道那是什么，但他知道一定不能被卷进去，否则必死无疑。无穷无尽的鬼物被海浪裹挟从海船两侧涌过，数量之多远超他们平日所见。只是这些鬼物此时却没空攻击他们，像是在逃避什么一样。他们不知道被海浪卷入这片海域过了多长时间，他们看不出白天和黑暗。在绝望中，所有人被一个海浪重重拍了下来，不少商阁成员被卷入海浪中，剩余商阁成员则是全部被拍至昏厥。不知过了多久，光芒久违地洒在海船甲板上，海船宛如孤舟般飘荡在海面上。他们终于闯出了那片布满雷雨海浪的恐怖区域。但坏消息是，他们距离繁育更远了，距离那个被他们发现且上面没有人类痕迹的希望岛也越来越远了。这个海岛的名字是商阁成员一众兴奋商议的。被海浪拍进船舱内的王麻子艰难地爬至甲板上，感受着身旁的风平浪静，望向身后那如分界线一般的黑云覆盖的海域。阁主身旁一个面色煞白的手下有些艰难地汇报道：“死了不少人，加上你我就剩下12个人了。”王麻子偏头望向天边，沙哑道：“清点鬼石数量，准备返程。”就在这时，他突然看见前方有一座新的海岛，一座比希望岛小很多的岛屿，或许是永业大陆，又或许是新的大陆。登陆！王麻子快速调整好自己的情绪，下令打造营地，准备御敌，杀够足够的鬼物回家。既然没鬼石，那就杀鬼物，赚鬼石。剩下的这些鬼石足够启动一段时间的炮塔了。很快，海船扬帆转舵，再次起航。海船停靠在海岛边抛锚的那一刻，站在甲板上的王麻子望向眼前一幕，眼里满是骇然。如果说他们曾经发现的希望岛海岛上没有一丝人类痕迹，那这座岛上就全是人类痕迹。一眼望去，大量沦为白骨的鬼物尸体和人类尸体，极其珍贵的鬼石就那样散落在各地，无人捡取。一眼望去，还能看见不少被摧毁的建筑废墟。除此之外，没有任何生物，一片死寂。这是一座被鬼物摧毁的海岛。曾经这座海岛上有人类打造的基地，只是在鬼潮中被冲垮了，此后再无人类踏入，否则不可能不捡取这些鬼石。他们是在这座海岛覆灭后踏入这座海岛的第一人。王麻子缓缓长大嘴巴，望向远处，这座海岛是他们看见的第一座海岛，但在登陆后便能依稀看见，在这座海岛后方还有更多如群星般的小岛。如果不出意外的话，那些海岛应该也都已被摧毁。再往后，能依稀看见一片极大的大陆海岸轮廓线。转身望向身后，海面上那条蔓延可能数百公里，一眼望去根本看不见尽头的黑云雷雨海域，如同一道泾渭分明的分界线般，将他所处的这片区域和繁育死海那片海洋完全隔开。去看看，王麻子并没有第一时间捡取鬼石，而是登船前往其他海岛查看。1座、2座、3座、4座，足足探查了距离他们最近的6座海岛，无一例外，海岛上都是被摧毁的人类建筑和大量鬼物尸体。可以想象，在很久之前，一场极其恐怖的鬼潮席卷了所有海岛，甚至可以说是席卷了整个大陆。而这些海岛仅仅只是这座大陆上的前线站点。鬼潮来袭时第一个灭亡，王麻子重新回到第1座海岛上，这里是大陆的最前方，或许也是距离鬼潮最近的一道战线。他爬至海岛的山丘上，一眼望去，能清晰看出来，并不是整个海岛都布满鬼物尸体，绝大部分鬼物尸体都充斥在海岛北面，也是远离大陆的那一面。从这里能判断出，那是鬼潮从海底登陆，涌上这座小岛。无穷无尽的鬼物在丢下数具尸体后，吞噬了这座处于绝望中的小岛。这里是永业大陆吗？他不确定，或许是新的大陆。阁主身旁一个心腹颤颤巍巍地走上来。我们要回去吗？王麻子沉默着转身望向身后一众眼里满是恐惧的手下，个个身上带伤，已全然没有了刚出海的兴奋。在经历了大海的洗礼后，他们不想再冒险了。他没有丝毫犹豫，重重点头嘶哑道：“我们要将消息带回去，让狱主知道有希望岛的存在。”站在王麻子身后的一众人低着头没有反应，他们怕了，不想再闯一趟那雷雨海域了。要想返程，必须经过那雷雨海域。阁主还是那个心腹有些低声道：“鬼物会吞噬鬼石，这里的鬼石既然没被吞噬，说明这片被覆灭大陆已经没有鬼物了，这里是安全的。或许我们可以什么？可以留在这里。”王麻子笑了起来：“早说啊！早说出海前也带个娘们不是？咱们一堆糙汉子留在这里干啥？而且这海岛上可不像是有食物的样子，吃什么？试一试，这个雷雨海域肯定有尽头的吧？我们沿着雷雨海域边缘前进，说不定就能绕过雷雨海域找到回家的路。而且我们能冲出来一次，肯定就能冲出来第2次。”阁主还是刚才开口的男人，抬头望向王麻子，眼眶通红道：“我直说了吧，如果这里的鬼石真的那么容易带走，当年镇守无名山的那位早就带走了，怎么会留给我们？那雷雨海域定是必死的危机，我们能侥幸闯过一次，还能闯过第2次吗？我甚至
怀疑我们可能早就已经死了。这里根本不是什么新大陆，而是阴曹地府，或者说我们都中毒了，眼前都是我们的幻觉，回去就送死。阁主，我真不想死。男人声音越来越大，歇斯底里的即将情绪崩溃。话音未落，王麻子已经上前一步，手掌画刀敲在手下后颈上，令其昏厥过去后，将其抱在怀里，望向一众衣衫褴褛的手下，沉默了许久后才沙哑道：“我们要回去，一定要回去，一定要将消息带回去。这里的鬼石可以确保江北防线的必然建成。你们不想成家吗？你们不想让自己的孩子在不被鬼物侵蚀的地方生活吗？我发誓，我一定带着你们活着回去。”在海岛上休息了一夜后，第二天天亮，他们开始起航。海船沿着雷雨海域行驶了足足近30日，雷雨海域根本不见尽头，宛如天堑般，他们根本无法绕过这段雷雨海。船舱所容纳的鬼石不允许他们继续再浪费鬼石了。诸位，王麻子站在甲板上，先看了左边那电闪雷鸣、被黑云笼罩的海域，又望向甲板上一众抬头望向他的手下。这些人眼里已再无恐惧，他们知道此时已经没有退路，眼里满是坚韧和癫狂。停顿了片刻后，才咧嘴笑了起来。在加入梵域之前，我王麻子和各位一样，也没干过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后秦阁让我写档案的时候，我在高光时刻那一栏填的也是无。但今日之后，只要我们能活着回去，活着将消息带回去，这辈子死了也值了。这是我们这辈子干过最大的一件事。今日不仅仅是我的高光时刻，也是诸位的高光时刻。若我们活着回去，往后荣耀，诸位与我同享。倘若老天无眼，真就有去无回，便以此海为种，与诸君同葬。王麻子深吸了一口气，从每个人的脸上扫过，有些狰狞的高吼，举起手中大刀，高吼道：“左满舵，返航，回家！”下一刻，海船缓缓调转方向，船如断刃归鞘，一往无前逼入雷雨海域。与此同时，距离王麻子出海已经过去了40日。这些日子，陈凡打造了无数的吊篮，这是他在建筑师交流大会上获得的白色衣袍，可以直接吸附在建筑物表面自由移动。于是陈凡将铜管遍布江北、江东、江西、江南4地，随后将打造吊篮吸附在铜管上，修建了4条横跨江北4地的高铁线路，显著加速了江北4地的交流。而在这些日子，他又打造了7座能扩大传音符范围的信号塔。明日便是梵域通讯正式推出的日子，而在如此重要的时刻，陈凡却独自一人站在梵域营地的1号洞穴深处。这里专门开辟出了一个大型石室，命名为命堂，里面摆放着梵域成员的所有命牌，只是绝大部分的令牌都完好无损，只有商阁那一列，不少命牌已经从中间碎成2半，变得暗淡下来。整个商阁只有12人的命牌还保持完整，散发着暗淡白光，其中王麻子的令牌还完好无损。陈凡站在石室内，面无表情地望向这一幕，他知道出海的那批人遇到危机了，他什么都做不了，距离太远了，他甚至不知道王麻子在哪，给予不了任何帮助，剩下的只能交给王麻子自己去做。随后他离开这栋石室，梵域的发展越来越好了，而伴随着一个势力发展，总是会死人，只是或许是私心作祟，他不希望跟着自己从雨季闯出来的那批人死掉，他想让这批人亲眼见证梵域的崛起，见证自己梦想的实现。少爷，快过年了，1号洞穴城墙上，瘸猴走至陈凡身边，低声道：“如今已经是永业历379年2月底了，马上就要过年了。下面的人在问要不要在梵域内贴点对联什么的。”陈凡停顿了一下后，才轻声道：“你安排就行，马上开春了，是该休息休息。”明白。在瘸猴退去后，王奎才抽空走上来汇报道：“狱主，目前营地内储备鬼石来到了938万枚，马上突破1000万枚大关。梵域1号线每日平均进账10万枚鬼石，其他3条线今日刚投入正式运营，暂无具体数据。这40日，光梵域1号线就进账400万枚鬼石。如果可以保持这个数据，光是梵域1号线每年的进账就可来到3000多万枚鬼石，不会一直保持的。”陈凡摇了摇头，平静道：“这是高铁刚发车，人们处于新鲜期，过了这段新鲜期，会逐渐回落的正常区间。还有，王奎正准备继续汇报。”陈凡怀里的传音符微微发烫，拿起后里面传来了王麻子微弱却又自豪的声音：“狱主，商阁执行新大陆计划归来，已顺利抵达梵域港口。”陈凡微微一愣，才急忙朝城墙下走去。走，瘸猴和王奎也急忙跟上。港口内，只见一艘破破烂烂的海船停靠在港口泊位上，附近围着不少梵域成员，而王麻子一行12人衣衫褴褛、破破烂烂，互相勾肩搭背地站在原地，彼此搀扶着，身上满是伤势，每个人面色都极其煞白，但眼里却散发着金光，那是一种直视过死亡后的光芒。狱主，站在原地的王麻子久违地站在陆地上，有些不适应地打了趔趄后，才望向朝他大步走来的陈凡，眼眶通红，咧嘴笑道：“不负使命，我们回来了。”陈凡大步走至一行人面前，从每个人脸上挨过扫过，先疗伤。陈凡看了眼王麻子身上那深可见骨的伤势，有些心疼地摆手道：“来人，带他们坐高铁回梵域疗伤。”高铁？那是什么？以后再说。很快，王麻子一行人乘坐高铁快速返回梵域，一路上颇为好奇地望向窗外，只是还没看几眼，便到站了。早就准备好的后勤阁成员用担架抬着王麻子一行人快速来到祭坛附近。祭坛疗伤速度很快，不一会儿，王麻子一行人的伤势就被全部治愈，面色虽然看起来还是有些苍白，那是因为缺失营养的缘故，需要慢慢调理。陈凡独自一人在命堂里接待王麻子一行人，而王麻子将自己在海上的经历和发现新大陆的事情如实汇报。一炷香后，王麻子汇报完毕了。陈凡沉默在原地，久久不语。他没想到王麻子真的超格完成了新大陆这个计划，竟然真的发现了新大陆，这已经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期。真的有除了
为永夜大陆之外的第二块大陆，况且还有大量鬼石散落在那片大陆。倘若可以登陆，那是一批极大的财富，不仅仅够让他打造江北防线，甚至够让他打造完美形态的江北防线。陈凡接过王麻子递来的鬼皮地图，手里的鬼皮地图是模糊状态，无法查看，但当行驶在死海上，便可看见上面有几个清楚标注的点，那是王麻子标下的点，分别代表着希望岛、雷雨海域、新大陆。良久后，陈凡才起身望向一众人，轻声道：“感谢诸位为樊玉的付出，你们带回来的信息很有价值。一路奔波，今天先休息一日，明日樊玉为会各位召开庆功宴，今夜为遇难的兄弟们送行。”陈凡走出石室，望向守在屋外的瘸猴，吩咐道：“明日的樊玉通讯暂时推迟，樊玉内部庆祝伤革归来，今夜为遇难的兄弟送行。”时间很快入夜，永夜笼罩了整个世界。陈凡站在港口的鬼火范围内，瘸猴周末、王奎几人站在他身后，再往后是一众身穿黑衣的樊玉的正式成员。今日所有人都聚在了这里，在正前方是一个石碑，一个矗立在海边的石碑，上面清晰记录着一行字：永业历379年，樊玉伤革犯海求江，得辟新路。然、霍林、冯异、颜之、贺拓诸君逊于苍冥，魂悸怒涛，海江遂开，钟鼓长眠。其拓土之功，可名金石；其开江之勋，足耀星辰。特以鬼谷为碑，朝生作祭，樊玉子民，永嗣不辍。这是一场送别。站在人群前方那12个活下来的伤革成员，此时眼眶通红的直勾勾地望向那石碑，他们亲眼见证了自己兄弟的遇难。他们有些遗憾，那些兄弟没有和他们一起站在这里，但又有些庆幸，狱主足够重视他们。有家人的兄弟也领到了一笔足够的抚恤金。走好，王麻子低声呢喃着。一夜很快过去，天亮了。按照正常规划，今日应该是樊玉通讯正式推出的日子，但此时樊玉营地内极其热闹，一张张大桌子摆在一起，上面摆满了佳肴。今天是庆功宴，庆祝伤革平安回来，并发现了新大陆。是的，这则消息并没有瞒着樊玉正式成员，会有泄露的风险。但陈凡也想看看樊玉里有没有内鬼，如果有内鬼的话，那这则重磅消息足以让这个内鬼启动自己。陈凡独自一人坐在城墙上，望向城墙外热闹准备的那一幕，躺在摇椅上，指关节无意识地在椅子扶手上敲击着。新大陆，一个被鬼潮覆灭、满地鬼石的新大陆，那意味着巨大的财富，相当于白捡，只要登陆就是暴富。那敛财速度比他在江北敛财速度快多了，足够他打造出绝对安全的江北防线。但如何抵达新大陆是个问题。那座被伤革命名为希望岛的岛屿还好说，伤革出海约莫第7天后发现这座海岛，在知道目标直线距离的话，大概5天就够。这座岛屿距离雷雨海域有一段距离，只要不被海浪卷入雷雨海域，上岛采摘是没有太大风险的。但那新大陆可是被雷雨海域隔绝，想要穿过雷雨海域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根据王麻子的说法，那更像是一个禁地，或者说是天堑，人类绝对无法踏过。靠运气穿过雷雨海域，不知要死多少人。樊玉没有那么多人命去填，除非他眼睛微微眯起，除非开启一项足够巨大的工程——海底隧道。但需要考虑多个可能。山海苔虽然固定隧道，但海底隧道需要承受极大的压力。山海苔仅仅只是一个绿色异宝而已，真的能顶得住这种压力吗？其次，大海深处一切都是未知的，谁也不知道会有不会有鬼物破坏他们的海底隧道。不过，倘若真能踏足新大陆，带回大批鬼石，那樊玉将会彻底一鸣惊人。在此等诱惑面前，再大的难题也得试上一试。他偏头望向城墙外晒太阳的魏巍，这种大型工程估计要给魏巍累得够呛，这几日得给魏巍吃点好的。第二天，陈凡带着魏巍来到港口旁，魏巍乖巧地趴在地面上等待指示。挖地，魏巍眼中闪过一丝询问。挖向哪？挖向海底，沿着海底向前一直挖。魏巍面无表情地沉默在原地，脑袋上飘出一个问号。陈凡一时有些语噎，工作量好像确实也有些大。魏巍又不要月钱，他也有点不好意思这么用人，这工作量放一头驴身上都得累个够呛。食物管饱，魏巍眼睛金光闪过，顿时兴奋了起来，跃在空中直逼地面，双爪如利刃般一直挖速朝地底挖去。不一会儿的功夫，便在地面上留下一个通往地底深处的直深井。很快，一个足够深的深井出现在港口旁，他沿着深井墙壁搭建铜管，然后乘坐高铁抵达深井底部。此地已经足够深，至少远超目前这一片海底的深度。魏巍开始停止竖向挖掘，开始横向挖掘。魏巍一边挖掘，他一边跟着身后铺设铜管。与此同时，铜管铺设之地都有惨白白骨从后方延伸出来，固定着隧道不会塌陷。是的，这个活他得全程跟着魏巍一起干，否然没有铜管和山海苔的保证，万一塌陷，那魏巍就很难活着爬出来了。这个大工程需要他的全程参与，他将这项工程命名为新大陆隧道，直通新大陆。时间缓缓流逝，魏巍挖土，陈凡铺设铜管，一人一恶，配合得颇为默契。天黑了，永夜降临了，倒不是陈凡的生物钟有多好，而是他看见身后铜管被点亮，铜管里流淌的冷白鬼火只会在永夜降临后散发出淡黄色的光芒。他望向身后，铜管散发出来的鬼火光芒笼罩了整个隧道，长长一条，看起来极具虚幻感。挖了一天，他已经看不见隧道入口了。在海底的挖掘速度不如地面铺设高铁的速度快，但也不慢。魏巍是真的拼了老命在干，全程几乎没有休息。陈凡望向魏巍轻声道：“今天先干到这里，回去休息了，明天再干。”第二天，陈凡带着魏巍准备乘坐高铁再次前往港口时，突然看见一人走进樊玉天坑，并走至他面前。回来了。陈凡望向眼前之人笑了起来，眼前这人不是别人，正是齐越。1个多月前，齐越和他告别，说要去杀一些人。1个多月后，又重新再次归来了。狱主，我回来了。齐越显得比以往轻盈许多，嘴角带着笑意和一丝轻松。我已斩断
断前半生。此后我齐月将重活一世。你完成斩戟了？完成了。谁赢了？自然是我赢了。挺好。陈凡点了点头，取消了齐月身份令牌上的所有权限，望向一旁的王奎嘱咐道：“这家伙完成斩戟了，别让他进入营地。问清楚具体是谁赢了，等我晚上回来处置。”说罢，陈凡望向齐月，笑着点了点头，随后才头也不回的带着魏魏继续去挖隧道。为了这条新大陆隧道，他的繁通讯都得暂时耽搁一段时间。新大陆隧道是目前优先级最高的事情。樊玉营地内，以少秋为首的几人站在城墙外，面色严肃的将齐月围在中间，而安置在城墙上的炮塔则是齐齐对准齐月，众人眼里满是审视和威胁。邱阁主，暗阁负责樊玉情报，你没收集到他斩戟的情报吗？没有。少秋摇了摇头。我知道他去杀了哪些人，但此后就再无消息了。斩戟是齐月修行的特殊手段。齐月身世悲惨，内心满是仇恨，将所有负面情绪集中起来，大幅提升修炼速度。但负面作用就是负面情绪渐渐堆积，会形成另一个自己。两人拥有全部的战力和外力，一决生死。倘若齐月死了，那另一个自己就代齐月而活。倘若另外一个自己死了，那齐月这门特殊心法将再无负面作用，并彻底斩断以前的仇恨。少秋有些若有所思地打量着齐月，这家伙平时一副高冷的样子，表情总算很欠揍，如今看起来随和许多，应该是真的长了负面情绪。不对，王奎坚定地摇了摇头，情绪达到极端时会反转，比如怒极反笑，喜极而泣。这家伙如今表现得极其随和，甚至被我们质疑还面带笑意，很有可能就是情绪达到极端的怒极反笑。这恰恰证明了这个齐月是由负面情绪组成的齐月。有理。齐月有些无奈地扫了眼众人一眼，当初若不是怕你们看见我死了掉眼泪，我真应该当着你们面斩戟的，好让你们看看我临阵突破那威风的一面。这话像是这家伙能说出来的。少秋肯定道。他肯定是真的。再观察观察。另外一边，周末带着战阁成员如往常一样，骑着骷髅马斜刀在街头上巡逻着，望向街道两侧的热闹景象，眼里满是笑意和满足。他很满意现在的生活。如今的樊玉完美符合他想象中的最强势力。如果每月除了月钱之外还包分配老婆就好了。他还没找到一个婆娘呢，他也想晚上有人给他暖暖被窝。就在这时，他眉头突然皱起，前方不远处，一个身穿锦绣长裙的女子在几个下人的陪同下，满脸好奇地走在街道上。这本很正常，樊城发展至今，每天都有各个势力的小姐少爷等在下人的陪同下在樊城逛街。但这个女人身后的一个老者旁边缓缓浮现出一则只能他看见的虚幻面板，年龄179岁。周末没有任何反应，只是默默擦肩离开。但在离开后，快速走到一个巷子，拿起传音符，低声道：“帮我联系狱主，我发现了一个179岁的人，此时就在樊城内。这是他偶然获得的一个异宝，异宝名称寻龙胸针，异宝品级白色，异宝效果可观察出所有生物的真实年龄。平日里，他上街巡逻的时候，最大爱好就是看看这些人都多少岁。小姐，樊城热闹街道上，跟在身穿锦绣长裙女子身后的那个老者，转身望向周末离去的背影，浑浊的瞳孔中闪过一丝金光，低声道：“我想我们可能被发现了。”女子眉头皱起：“我们有露出什么破绽吗？”没有。老者摇了摇头。但按照正常巡逻路线，他应该继续向前，而不是去一旁的巷子里，应该是汇报消息去了。说不定他只是临时更改巡逻路线的，也有这可能。而且女子偏头，眼弯如月牙，笑着，就算被发现也没有什么关系吧，我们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父亲临走前不是还说要让我们好好了解下凡域吗？说不定近距离接触下陈凡，能了解的更多。老者没有第一时间回答，只是眼帘垂下，低声道：“隐士许久，再入室会有很多麻烦。”但女子并未过多在意，只是继续有些欣喜的挨个走进街道两侧的每个店铺。港口，陈凡站在岸边远眺海边，他不清楚昨晚具体挖到多长，具体挖到哪了。按照时间推算的话，大概有30公里了。这得挖多久才能挖到新大陆去啊？他低头看了眼身下的魏魏，低头琢磨着能不能给魏魏找个老婆配个种之类的，多生几胎，然后就可以一起挖了，这样效率会更快点。昨夜埋在海底的铜管并未熄灭，隧道煤炭也并无鬼物入侵，暂时不知雨季是何种情况。至少目前来看，新大陆隧道的计划是可行的，就是比较耗时间，需要勤勤恳恳的连续忙碌一段时间。就在这时，他收到了来自周末的消息，眉头微微皱起。齐月、少秋去樊城等我会客。樊城内，陈凡望向瘸猴一行人，笑着道：“齐月、瘸猴，你俩跟着我。少秋，你藏匿于暗中，去看看是哪里的客人上门，说不定是关西平原的贵客上门了。”很快，陈凡带着瘸猴、齐月两人正面迎上一个正满脸好奇望向四周、身穿锦绣长裙的女子，拄着翡翠手杖站在原地，轻笑道：“在下凡域狱主陈凡，几位怎么称呼？”站在锦绣女子身后的老者面色微变，他刚才便猜到自己一行人身份可能暴露了，但毕竟只是个猜测，没想到他们身份真的暴露了，而且来得如此之快。身穿锦绣长裙的女子望向面前拄着翡翠手杖的陈凡，眼里满是好奇：“就是你一手创建了凡域，听说你是个很厉害的建筑师，但你看起来怎么这么年轻？几位是？”陈凡笑呵呵地继续问道，看起来极其随和。实际上，他确实是一个看起来比较随和的人，人都是暗格杀的，和他有什么关系？陈狱主。身后老者上前一步，双手抱拳行了一礼后沉声道：“我们来自江南何家，此趟前来只为观摩樊城，并无其他恶意。”这个时候得他出面讲话了。小姐第一次离开家族，说话有些没轻没重的，因此树敌就不好了。江南何家？陈凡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很快怀
怀里传音符便发烫，掏出传音符听了一会儿后，才笑着道：“江南没有这个势力，关系来的吧？真是江南。”老者停顿了一会儿后，才郑重道：“我等乃江南尹氏家族，平日不在外行动，名声并未流传出去。明白了，几位里面请。”陈凡笑了起来，侧身示意几人随自己一同走向旁边的商铺。片刻后，陈凡给几人沏了一杯茶，笑着询问道：“见一叶而知秋，从你们几人身上可以看出你们背后的江南何家势力并不弱，为何尹氏？”锦绣女子已经不再讲话了，乖巧地坐在一旁。老者全面接管了对话主体，微微迟疑了一会儿后，才出声道：“陈狱主，你吃肉吗？自然。香吗？还不错。那倘若陈狱主亲眼见到屠宰的过程，还会吃得那么香吗？”陈凡不置可否地点了点头，没给出具体回应。正所谓君子远庖厨，老者脸上的皱褶如波浪般抖了抖，低声道：“江南何家是有一定的势力，但又庇护不了天下苍生，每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苍生被鬼物屠戮。既然拯救不了，那就索性闭眼不看，这样会少点愧疚感。正如倘若江北城此时被鬼物屠戮，我相信陈狱主你心里也会有些不舒服吧？哪怕你不认识江北城里的人，但江北毕竟是你的地盘。但倘若避世，就可以减少这种愧疚感，只顾自己，不管苍生。”陈凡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这倒是他第一次听到关于这种避世的解释，听起来有点道理。我第一次接触尹氏家族，既然有一家，就有第二家，所以你们都是抱着这种想法避世的，不全是？老者摇了摇头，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永夜如潮汐般，总会有退去的一天。永夜里的鬼物是杀不完的，杀再多鬼物也没有意义，保全自己扛过永夜，才是尹氏家族的主要避世原因。总会有退去的一天吗？陈凡笑了起来，陈狱主难道不知？老者眉头微微皱起，如今永夜大陆的永夜并不是第一次降临，以前也降临过，只是最后都退去了。潮起潮落，潮起潮落吗？陈凡靠在椅背上，端起手中茶，轻抿着没有讲话。他没有去争论这一点，不过他可以确定一点，上次永夜降临，固然不知究竟是自主退去，还是被上古势力联手击退，但可以肯定的是，永夜不存在终有退去的那一天，会有潮起，但不一定有潮落。但他不想去讲这个，没有意义，不说这个。陈凡转移了话题，望向面前这个明显上了年龄的老者，轻声道：“此趟来凡遇所谓何事？”根据周末提供的信息，眼前这个老者已经快200岁了，永夜历总共才300多年，这家伙活了大半个永夜。一来说观摩凡城，二来是想在凡城开个店铺。开店？陈凡笑着给自己添满茶。你们不是避世吗？也需要开店？避世也是需要鬼师维持的。老者沉声道：“实际上江南几家尹氏家族在外都有生意，只不过打的都不是家族名号。各家尹氏家族和自家生意的联系，有的是5年一次，有的是3年一次，联系较少。说说吧，想开什么店？兽武店，这是江南何家的传承手艺。兽武就是给异兽定制异宝，大幅增加异兽的战斗力。不少势力都有异兽，往日买家不好找，但如今有头有脸的势力都会聚集在凡城，倒是会轻松不少。还有这个行当。”陈凡眼睛微微眯起，半晌后才突然起身笑着道：“凡城欢迎天下势力前来参观，那就不多停留了，我还有点事要忙，就先告退一步。”老者急忙起身：“陈狱主慢走。”凡城走在街道上的绝猴凑到陈凡身边，小声道：“少爷，不问问他们年龄的事儿吗？说不定有延寿的手段。”不是延寿。陈凡摇了摇头，一个活了200多年的人，那就是个老妖怪，眼里会有一种疲惫感。那老头虽然年龄大，但行为处事看起来不像是个老妖怪，年龄是虚的，像是通过沉睡这种手段来延寿。这应该也是尹氏家族和外界生意联系较少的原因。让少秋去仔细收集江南何家和尹氏家族的相关消息，顺便去查查我们灭掉的丹宗、风雨楼、江南水家这些势力是不是某个尹氏势力在外界的生意。倘若真有联系，需先下手为强，免得留下祸根，让樊于成员和药王谷那边口风严一点，别将魏魏的事情泄露出去了。明白。绝猴面色认真的重重点头应下。港口边，魏魏正趴在地面上，小心翼翼的将一块卤鸡腿含进嘴里，灯笼大小的眼睛缓缓闭起，脸上写满了享受。可陈凡的到来却打断了他。魏魏，来吧，继续干活。魏魏呜咽了一声，示意自己知道了，随后才兴冲冲的钻进一旁的深井，准备继续开辟海底隧道。陈凡也没多说什么，跟了上去。他也想过要不要给魏魏打造一套专武，用来加快挖掘速度的，可后来一想没必要。魏魏挖掘速度快主要是得益于自己的双爪，那是自身天赋，无论是打洞还是破坏阵法都很有效，加了专武后反而可能会起负面效果。新的一天刚刚开始，海底隧道内一人一鳄继续开始今天的工作。陈凡跟在魏魏身后，一边铺设铜管，一边望向后方空无一人的海底隧道，给人一种绝对的孤寂感。尤其是此时尚未天黑，鬼火尚未点亮，海底隧道内一片漆黑，只有摆放在车厢里的石头散发着光芒。他低头望向手里的鬼皮地图，王麻子此趟出海，在雷雨海域内只发现了这么一座海岛，取名为希望岛。此时希望岛在鬼皮地图的边缘处，代表着它的绿点正在缓缓逼近。按照这速度，至少需要2个月的时间，真的需要挖很久。他们挖掘隧道的速度可比王麻子开船在海上的速度要慢多了。2个月转眼而逝，陈凡独自一人站在樊玉营地内的城墙上，望向外面，轻笑着靠在椅背上。终于挖通了，足足忙活了2个月。这2个多月，他大部分时间都和魏魏在海底挖隧道。他中途一直担心山海苔到底能不能撑得住，毕竟这条海底隧道实在是太长了，尤其还在海底深处，这需要承受极大的压力，还会有渗水的可能性的。但山海苔真的值得信任，全程都撑住了，顺便还做到了防水。只能说，虽然只是绿色品级的天才地宝，但山海苔不愧是连鬼王都难寻的宝贝，够这个价值。
走吧。陈凡起身朝城下走去。海底隧道一阶段已经建设完毕了，去希望岛看看。港口，一辆高铁停靠在地面上，陈凡、瘸猴等一众凡域核心成员全都登上高铁，魏魏则是留在车厢外，抓着边沿处。下一刻，高铁启动，沿着海底深处铺设的铜管，朝大海深处激射而去。海底隧道极长，前方没有任何光亮，一片漆黑，鬼火尚未点亮，高铁就在漆黑的隧道里，以极快的速度朝前方激射而去。终于，约莫过了近20盏茶的功夫，他们身下的高铁突然以一个90度的仰角开始快速爬升，阳光从洞口洒了下来。当高铁如火山喷发般从地底喷出，并稳稳当当地停在山顶时，他们到了，此地便是希望岛。高铁出口在希望岛内一座山顶的顶部。陈凡离开高铁，站在山顶悬崖边缘，远眺天边，海岛周围是一望无际的大海，不见任何陆地。这是一座孤岛，而是更远处，隐隐约约能看见那片区域被雷云笼罩，那里便是雷雨海域。只不过距离希望岛较远，有一段距离。俯瞰海岛，一眼望去，没有任何人类踏足的痕迹，遍地天材地宝，如同大丰收一般。一颗颗饱满的猴头果悬挂在树枝上，不知具体数量，但绝对不会少。见状，陈凡笑了。猴头果是一种天材地宝，不以价值来评判。城墙从6级升至7级，除了需要消耗7000枚鬼石外，还需要消耗猴头果一个。一节城墙需要一个，也就是1米。若是平常营地也就罢了，说不定能凑到。但倘若想要将江北防线全都升级至7级城墙，那需要的猴头果数量绝对是一个恐怖的数量。他当时还想，去哪找那么多猴头果？除非是去了花果山。而今日，他终于找到了花果山了，属于凡域，属于他陈凡的花果山，漫天遍野的天材地宝，任他采摘。当然，想要将江北防线全部升至7级城墙，需要的不仅仅是海量猴头果，还需要海量的鬼石。在上古时期，江北防线的城墙等级是4级，低了，否则也不会被攻破了。陈凡就忍不住咧嘴笑了起来。他要是搞出7级城墙，再加上一众式神炮、防空炮，江北防线还能被沦陷，他也不跑了，就死在江北。他认了。7级城墙最高可达50米，50米这么高的城墙堵在江北海岸线，他就很好奇，得是什么样的鬼物才能冲破他的江北防线？看看。陈凡望向身旁一众已经看傻的瘸猴几人，咧嘴笑着，大手一挥，都下去看看有什么天材地宝，然后在新招的编外人员中找一批无家室的。海底隧道为凡域核心最高机密，参与此工程的凡域编外人员，短时间内将无法返回永业大陆。采摘完希望岛后，留在新大陆拾取鬼石，要能耐得住寂寞的。待遇提升至凡域正式成员，凡域成员基本都挺忠诚和嘴严的，这得益于严格的筛选和培训，以及大家都不想失去这份活。但再严的嘴也会有泄露的风险，他暂时不能接受新大陆的存在对外泄露，故而最好的嘴严就是一段时间内留在这里，不回永业大陆。周末走下山，来到海边，望向海岛中央丛林中漫山遍野的天材地宝，神情恍惚的僵在原地。永业大陆之外还有一处这样的地方，他虽知道商格发现了希望岛，但等真正踏上这个岛，他才明白能在茫茫大海上发现这座小岛有多不容易。不仅仅需要探索世界的决心，还需要忍受寂寞的毅力和足够的运气。就在这时，他突然感觉脚下好像踩了一个软糯糯的东西，下意识抬脚低头望去，只见脚底下踩着一个暗红色的肉瘤，像是海螺状，捡起来后触感温热。他僵在原地，眼中闪过一丝骇然。海苔，手里的这个东西和私塾里形容的海苔外貌特征一模一样，这竟是凡域主要搜寻天材地宝之一海苔。凡域这几个月里一直在搜寻，一株都没找到，而他脚下就踩了一个。他抬头望向远处，沙滩上竟然散落着7、8个海苔。王麻子周末顿时有些撕心裂肺地望向离他最近的王麻子，高吼道：“快捡海苔！那个暗红色肉瘤是海苔，快捡起来！”凡域核心成员都已离开，前去探索海岛了。陈凡没去，他正站在高铁出口处，也就海岛小山的顶端，望向手里的竹笋，乐呵呵的傻笑中，神情恍惚，渐渐飘远。他手里的这个褐色竹笋，他曾经在魏魏父母洞穴里找到一个，是山苔，比山海苔更好的山苔。如今他得到了第2个，得来过程倒也不复杂，路边捡的，就长在旁边石头缝里，一拔就出来了。就在这时，传音符里传来瘸猴的激动声：“少爷，快来，快来！”陈凡眉头轻挑，将山苔塞进储物戒里，大步朝山下走去。山苔储存方式的没有特殊要求，比较随意，直接塞进储物戒里就行。丛林内一处山河间，陈凡站在岸边，望向那从山上流淌下来的河流，河水极其清澈，而在河道中间有不少石头，在石头缝里生长着10束珠花，颇为好看。他沉默着，久久不语。那些花不是普通的花，外表看起来极其雪白，颇为好看，就像少女的小足般，令人忍不住想放置在鼻尖。用力嗅去，9片舒展开来的花瓣，宛如含苞欲放的豆蔻年华般，花蕊微粉，很嫩，不是别的，正是雪莲花，而且是成熟状态的雪莲花。那位居住在无名山的那位，耗费了100年时间，酝酿出了一株雪莲花，而这株雪莲花还引来了关西平原屠仙圣地的觊觎。现如今这里有13株，13株啊，也就是这种天材地宝难以在市场上流通，否则光是这13株雪莲花就足以价值连城。先别动，陈凡深吸了一口气。雪莲花采摘后需要在1个时辰内放置在低温环境，我们回去的时间超过了1个时辰，等下次来带上工具再来。高铁速度极快，但再快也有个上限。此地距离永业大陆极远，距离超过凡域1号线的全程，单次耗时早就超过了1个时辰。现在将雪莲花采摘下来，等回去后就枯萎了。就在这时，
时，旁边的周末和王麻子一路小跑而来。狱主，周末有些激动地打开手里的缸子，露出里面被浸泡在水里的海苔。我们在沙滩上总共发现了11株海苔，全在这里了。我记得海苔的保存条件是需要用咸盐包裹，我身上没有咸盐，我就将海水倒进去了。不错，陈凡咧嘴笑了起来。这座希望岛的发现对樊玉的意义太重大了。陈凡满意的点了点头，接过海苔收入的储物戒里，朝远处走去，都四处再看看，看看还有没有什么惊喜。随后，周末和王麻子便在海岛深处摸索着。这座海岛没有一丝人类痕迹，看起来就是一个后花园一样。就在这时，滋滋吱，刺耳的尖叫声从远至近的此起彼伏的不断响起，周围丛林的树枝在快速晃动，头顶的绿色苍穹仿佛活了过来一般。别动！周末面色微变，快速举起手里的大刀，对着传音符急促道：“狱主，我这里有状况，暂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很快，大量残影从远处丛林朝他冲来，不再掩饰身形，而是狂暴的吱呀乱叫。那正是一只猴子。一眼望去，至少有数百只，它们被猴群包围了。数百只猴子死死盯住他俩，准备随时发动攻击。王麻子，周末深吸了一口气，双手紧紧握住手里大刀，沙哑道：“站在我身后，看我表演。”说什么呢？王麻子面色冰冷的同样从怀里掏出大刀，和周末背靠背站在丛林间，眼睛直勾勾望向那些树梢上的猴子。这几日我在运灵阁里天天泡着，修为也不弱，刚好今日见血也行。周末咧嘴笑了起来，没想到我最后一战的搭档竟然是你。我曾经幻想过自己会死在4年后的海底鬼巢登陆那一战，死在狱主身旁。就在这时，伴随着猴王的尖锐嚎叫声，几只体型健硕的公猴从树梢下冲下，发动攻击，咧嘴时露出的红色牙龈，黄白色的尖牙，围攻开始了。一只猴子从侧面倏地荡进，爪子闪电般探出，直逼周末脸颊；另一只几乎同时从背后袭来，配合颇为默契，空气里弥漫开一股浓烈的野性的腥骚气。刺啦！爪子划破皮肤的声音响起，猴群中响起兴奋吼叫声。这些猴子眼里充斥着杀意和狂暴，而且不急着杀，像是要慢慢折磨一般。呼哧！周末紧紧和王麻子背靠背靠在一起，猴群多次分批次攻击，数次下来他就已经有些招架不住，身上多了数道伤势，鲜血流淌下来，而周围晃动的影子越来越多，更多的猴子赶来加入战场。该死！周末不知是失血过多还是恐惧而导致的面色煞白，嘴唇有些发青的颤声道：“王麻子，这死的也太痛苦了，跟他妈凌迟一样。”还好，王麻子同样喘气，说不定死不了呢。这他妈能活？我感觉到地面在震动了。然后呢？等等！周末突然反应过来，感受着正在不断震动的地面，以及周围树梢上渐渐因慌乱而有些烦躁起来的猴群。半晌后，突然反应过来，咧嘴笑了起来，高吼道：“狱主，我在这儿！”吼！惊天动地的巨吼声猛地响起，丛林中的树木正在不断快速倒塌，一个庞然巨物正在宛如推土机般快速逼近。下一刻，一头体型极其巨大、灯笼大小眼睛里满是凶意的鳄鱼一路撞飞了不知多少树木，冲至两人面前，在身后丛林间留下一道极长的通道。陈凡从鳄鱼后背上走了下来，站在魏魏身旁，望向树梢上一众有些慌乱的猴子，偏头停顿了一下后笑了起来：“魏魏，该你上了。”收到命令的魏魏张开血盆大嘴，再次怒吼一声，便朝猴群身下的树木冲去。每次撞击都能将坚硬粗壮的树木撞飞，待在树梢上的猴子如下锅饺子般到处乱飞，那冲击力可见一斑。猴群眨眼间在慌乱声中四处逃窜，甚至都不敢回头尝试性的攻击魏魏。周末气喘吁吁地站在原地，靠在王麻子身上，望向浑身散发着凶兽气息的魏魏，才想起魏魏其实也是异兽，而且是实力强大，曾经给予鬼王致命一击的高级异兽，不是什么乖乖宝。猴群四散逃去，但魏魏灯笼大小的眼睛紧紧盯着快速逃窜进丛林里的猴王，直直追去，根本不管四散而逃的猴群。这只猴子明显体型要比其他猴子更大，很好分辨，但也更加胆小。刚才猴群四散逃窜时，这只猴王是第一个掉头就跑的。猴王的速度很快，但魏魏的速度更快。魏魏虽体型大，但速度却都不慢，此时如同一个陷入狂暴状态的推土机般冲进丛林里，撞飞无数树木。数息后，魏魏像是一个凯旋而归的大将军一样，血盆大嘴里含着奄奄一息的猴王，尾巴不断拍打着地面，雄赳赳气昂昂，眼里满是自豪之意地爬到陈凡面前，将嘴里的猴王吐出来。干得漂亮！陈凡笑着望向魏魏，他此趟出门带上魏魏也是这个因素。这么大个海岛，说不定就有异兽的存在，对付异兽最好的办法不是建筑，异兽有灵性，感受到危机后他们就不会发起冲击了，而是会远远躲开。虽然暂时威胁不到他们，但留在小岛上总归是一个祸害。对付异兽最好的办法是带上一个比这些异兽更强的异兽，比如魏魏。能打得过魏魏的异兽没几个，就算魏魏打不过，只要魏魏负责缠住敌人，等他将建筑打造完毕后，也可以轻而易举的拿下。现在看来，带上魏魏是一个极其正确的决定。狱主，劫后余生的周末和王麻子搀扶着走到他面前，眼里闪过一丝感激。幸好狱主你来得及时，不然我们没事儿。陈凡摇了摇头，这是一片未知的海岛，确实有些危险。虽然没有人类的痕迹，但难免会有其他的危险。随后，他才低头望向地面上这只满眼恐惧和慌乱，但却不敢再逃的猴王，停顿了半晌后，才轻声道：“魏魏，打服他，帮你收个小弟。”魏魏会意的兴奋地低吼了一声，才叼着猴王快速爬向一旁，就像叼着战利品的获胜将军一般。他不打算杀这只猴王，这每一只猴子都是异兽，什么异兽，什么能力，他尚不知晓。但猴群里面不可能没有猴王，就像狼群里不可能没有狼王一样，一个种族里面一定会有一个头，死了这个头会诞生下一个头，而这座海岛上的猴子又极其的多，根本杀不完。与其赶尽杀绝，不如收服这只猴王，让这只猴王去管理这些猴子。尤其是他刚才注意到，这些猴头果好像就是这些猴子种植的，或者说是养殖的。猴子
子之所以攻击他们，是因为他们在大肆采摘猴头果。他们将这批猴头果采摘完之后，又不会重新种植，剩下的事情还得麻烦这些猴子，不如收服了这些猴子，帮他们种植猴头果。收服异兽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每个异兽的性格不同，收服的方式也不同，不是每个异兽都像魏魏这样好收服的，所以他并不打算收服这只猴王，而是让魏魏去收服这只猴王。人类收服一只异兽需要费点麻烦，但一只异兽收服另一只异兽，只需要打服就可以了。陈凡没有在此过多停留，而是带着王麻子和周末几人回到高铁出口。几人开始服用丹药疗伤，他则是在四处继续逛去。海岛上除了这些猴子，暂时没有发现其他原住民。这些猴子平日的主要食物好像正是猴头果，还挺奢侈。那一个猴头果天才地宝的价格，在市场上具体多少他不知道，他没有见流通过，但他估摸着怎么也得2、3千枚鬼石一个。这些猴子一天就吃一个，真够浪费的。就在这时，陈凡突然看见魏魏脸上写满了自豪，大摇大摆地朝他爬来，而在旁边还跟着一个有些怯生生的猴王。猴王手里拿着一个鸡腿，这个鸡腿他极其眼熟，正是樊玉照生平所制造的卤煮。魏魏低吼了一声，像是在示意自己已经收服完毕了。陈凡面无表情地望向面前的这个鳄鱼和猴子，他大概知道魏魏是怎么收服的，应该是先打服，然后再掏出自己心爱的鸡腿送给对方，然后这只猴王就服了。看得出来，这只猴王也很喜欢手里的这个鸡腿，甚至他觉得魏魏压根不用送出这么好吃的东西，随便送点东西，这只猴王可能都很喜欢。毕竟这座海岛上平时也吃不到其他东西。话说魏魏这个收服手段是跟谁学的？先打1棒，再给1颗糖，这手段运用的有点太流畅了吧？挺好。陈凡笑了起来，不管怎么说，这件事情还是解决了。魏魏，你帮我问一下他们平时在海岛上是不是都以猴头果为食？会不会种植猴头果之类的？就问一下他们关于海岛上的消息，或者是海岛上还有没有其他人之类的。他可以和魏魏做到基本上的正常沟通，通过眼神、肢体语言来进行沟通，再和这只猴王就做不到，不过也不用担心，魏魏可以做到。魏魏瞬间会意，转身望向猴王，低吼了一声，这只猴王也立刻挥舞手臂比划着。很快，魏魏再次低吼了一声，陈凡若有所思地轻点了下头。通过魏魏传达过来的信息，他得知这座海岛上已经很久没有人类了，他们是第一波登陆这座小岛的人类，并且也没有鬼物踏上这座海岛，这倒是有些稀奇的。海里鬼物是不少的，但鬼物却并没有登陆这座岛。其实他心里一直有个疑问，就是这座岛是怎么产生的这么多天才地宝？不能是自然诞生的吧？看起来像是有人种植的一样，可既然有人种植，却为何无人采摘？难道是上古时代的某个势力种植下的，还未来得及采摘，便被鬼巢覆灭？现在知道这个答案了，是这些猴子培育的。这些猴子平时主要任务就是种树，也就是种猴头果，这种果子是他们的主要食物来源，只需要吃一个猴头果便可以顶饱一天。如今他所看到的这一切，都是这些猴子这么多年的劳动成果。换句话说，他们一行人其实有点像是土匪，跑到人家辛辛苦苦种植了很多年的领地上大肆掠夺。不过好像也不能说是掠夺。陈凡面色古怪地望向眼前一幕，此时猴王已经吼叫着，将海岛上的猴子猴孙们全都唤到了跟前。魏魏派头十足地趴在地面上，那猴王带着猴子猴孙挨个从魏魏面前路过，让魏魏认人。魏魏也会从嘴里吐出一个鸡腿分给每个猴子，每个猴子在吃到鸡腿的那一刻，眼眶都变得瞬间通红。显然这玩意比他们以前吃的猴头果和海边捕的鱼要好吃多了，纷纷兴奋着站在魏魏面前点头哈腰。这群刚才还显得极其暴虐的猴子，此时显得极其乖巧，甚至有些听话。陈凡沉默着，久久不语。他没想到魏魏在收服其他异兽这方面如此有手段。后，魏魏阅军完毕后，转头望向陈凡，低吼了一声，而那些猴子也顿时会意，齐刷刷地站成一排，面朝陈凡，齐齐鞠躬。他听明白了魏魏传递的消息，说自己虽然是你们的老大，但他也有老大，他的老大就叫陈凡。魏魏再次低吼了一声，完美。陈凡长叹了一口气，有些感慨道，回去后我就创建一个兽阁，魏魏你就担任这个兽阁阁主，以后关于异兽的事情你全程处理。魏魏在处理异兽这方面实在是太有经验了，樊玉伴随着以后发展肯定会遇到更多的异兽，这个时候就需要魏魏出马就可以了。随后摸索了约莫1个时辰左右，陈凡几人就再次返回高铁。此时他们已经返程了，那些猴子还在忙碌的采摘猴头果，并且在兴奋的期待着明天他们再次到来，并且带着新的热乎的美味的卤煮。路程遥远，当他们抵达樊玉时，樊玉已经天黑了。高铁没有停留，从港口离开后，直穿过夜色，驶进樊玉。而此时早就收到消息，并且已经准备好的小邱从营店内走了出来，手里拿着代表兽阁阁主的身份令牌，一个特制的身份令牌，刚好可以卡在魏魏前爪的鳞甲里。平时如果收起来的话，可以吞进肚子里；如果不想收起来，就可以卡在前爪的鳞甲里。魏魏显得很兴奋，抱着令牌在地上不断拍打着尾巴。陈凡望向在地上拍打着尾巴的魏魏，有些无奈地笑了起来。现在正是下达对魏魏的任命，樊玉新建兽阁，魏魏担任兽阁阁主，统管樊玉所有异兽。很快，一夜过去，天亮了。陈凡收拾了一些行李，准备出趟远门。他要继续去打造海底隧道。海底隧道仅仅完成了第1阶段，仅仅通向海岛，还有更长的路要走，要通向新大陆。这些天才地宝对樊玉虽然很有价值，但也需要足够的鬼石，才能发挥出这些天才地宝的真正价值。而从海岛到樊玉这段路程已经比较远了，来回一趟花费时间较多，所以他接下来一段时间需要暂时居住在海岛上，在海岛上开辟一个简单营地，和魏魏继续挖海底隧道，可以节省下每天来回往返的时间。临走前，瘸猴跟他一起，王奎负责守家。狱主王奎有些迟疑道：“樊玉通讯这个计划要再往后推一段时间吗？”陈凡轻
轻点了下头，这个事情暂时不着急。如果新大陆上收获的鬼石足够多，繁育通讯可能就不对外公布了，将会成为我们的繁育独有手段。如果有什么要紧的消息，你传音就好。是的，他曾经说过，若真有人能在希望岛上将消息传回繁育，他算那人牛逼。希望岛距离永夜大陆足足用上千公里，如此之长的距离，寻常传音符已经完全无法使用了，但它可以。繁育有信号塔，当然繁育不能安置在海面，这是一个需要安置在陆地上的建筑。但魏魏既然可以在海底挖出一条隧道，那在某个隧道节点挖出一个较大的坑，用来安置信号塔，自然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此时海岛隧道的中间路段就摆放着一座信号塔，希望岛和繁育之间的消息可以做到秒转，哪怕有任何突发事件，他也可能立刻得到消息并赶回。如今的繁育已经不是雨季里那个底蕴不足的势力了，如今的繁育各种底蕴已经渐渐补充完毕了，海苔、山苔等各种天才异宝均已入库妥善保管。陈凡没过多停留，再次嘱咐了王奎几句后，就带着瘸猴魏魏几人再次乘坐高铁，踏上前往海岛的路程。打造一座巨城所消耗的时间并不多，只需要足够的鬼石就可以了。打通新大陆势在必得，江北防线指日可成。在近2个时辰的路程后，高铁终于抵达希望岛。刚出来，便看见地面摆放着一大堆整整齐齐的猴头果，大量猴子乖巧且满脸期待地蹲在一旁，显然等了许久。在看见他们后，有些兴奋，但又有些胆怯地不断挠头。非常棒！陈凡咧嘴笑了起来。海岛上的这些原住民有些太懂事了，摆了摆手，趴在旁边地面上的魏魏嘴里咬着一个大缸，开始挨个发放鸡腿。赵生平昨夜连夜加班煮了一大批，每个猴子乖巧地坐在地面上，小心翼翼且兴奋地接过鸡腿。很快，数百个猴子便齐刷刷地将手里的鸡腿吞下肚，随后才在魏魏的指示下，将地面上的猴头果都搬至他们身后的高铁上。魏魏，该我们干活了。陈凡笑着望向这一切，才望向旁边的魏魏。魏魏低吼了一声，瞬间会意，再次钻到深井，找准方向后，开始继续开辟海底隧道。而陈凡也坐在另一架高铁上，跟在身后开始继续铺设铜管，直指雷雨海域。在身后隧道已有数架高铁在不断运转，将大批猴头果成批的运往繁育。而与此同时，另一端永夜大陆前方战线广袤平原上，一条极其笔直不见尽头的城墙如分界线一般，将平原从中间一分为二。城墙左侧是大批正在不断奔波的人类，每个人身上都带着明显的皮役和伤势；而在城墙右侧是大批倒在血泊中的鬼物。此时城墙多处城门打开，大量人类拎着工具走出城墙，快速挖掘着鬼物尸体里的鬼石和拿走鬼骨等有用的鬼材，包括拾取异宝。城墙足足有30米高，一眼望去宛如天堑，几乎不可逾越。但此时城墙表面已多处创伤，城墙本身的颜色早已看不清，能看见的就只有鲜血和绿色粘稠液体所染成的颜色。城墙上无数人在快速奔波，有的人在修复城墙昨夜的受损区域，有的人在挨个检查炮塔的消耗并补充足够的鬼石，有的则是在打造新的炮塔。足足有数十万人在这座不见尽头的城墙上忙碌着，就像一堆堆蚂蚁在打造自己的巢穴。喂！一个身披甲胄满身伤势的中年男人气喘吁吁地走到一个年轻男人面前，有些着急道：愣在这里干什么？快修复城墙啊！昨夜鬼巢突然变得凶猛了许多，今夜肯定会有更猛烈的攻势。年轻男人没有讲话，只是蹲在城墙上盯着角落，那里有蚂蚁堆起的通道，好似是红蚁用粘液和沙粒堆积的一条通道。这种通道平日里都是出现在树干表面，出现城墙上倒是少见。蚁群们会打造这种通道来抵御天敌。下一刻，只见年轻男人伸出右手，用力朝通道按去，通道一截瞬间碎。年轻男人有些恍惚道：我在想，我们打造的防线真的有存在价值吗？或许就像这些蚂蚁的打造的通道一样，自认为坚不可摧，但实际上轻轻一碰就会碎。这个披着甲胄的中年男人眉头紧皱，没有第一时间回话。他知道最近的事情对这个年轻建筑师打击有些大，只是耐心等待着。很快，大量蚂蚁从碎裂的通道两侧涌出，开始缝补碎裂的通道。不一会儿的功夫，碎裂的通道就被彻底修复完毕。你看，中年男人笑了起来。哪怕防线碎了，也会有更多的人来补齐这条防线。我们这条防线名为7号防线，是永夜大陆最重要的一条防线。如今鬼巢主力军在冲击前线，流到我们这里来的只是部分鬼巢，我们压力不会很大，但我们一定要顶住。一旦我们防线碎了，身后是一马平川的平原，无数势力和百姓，他们根本无力阻挡这种规模的鬼巢，会有无数人因此丧命。我知道，这个年轻的建筑师起身站在城墙边缘，远眺距离他们约莫数千米远的海岸线，轻声道：我当然知道，我只是有些想不明白，7号防线保护了他们的安全，没有7号防线，关东平原这里所有人都得死。他们应该感激我们，但他们为何不感激我们，甚至不愿援助一些鬼石？中年男人一时有些语噎，不知该说什么。这条战线是永夜殿打造的，平时用于维系战线的鬼石也是永夜殿批下来的。永夜殿不是一个势力，而是一个组织，任何势力都可以加入这个组织，由永夜大陆最强的势力联手建造的一个组织，笼罩了大批势力的加入，将所有资源集中起来，在永夜大陆上布置了数道防线，用于抵御鬼物入侵。很多人只知道永夜降临，鬼物会出现，殊不知出现在永夜大陆内部的鬼物只是些虾兵蟹将，真正恐怖的鬼物都在海里，每时每刻都想冲上大陆，而这些鬼物全被永夜殿布置下的防线所堵在防线外。倘若有任何一条防线失守，所带来的灾难都是毁灭性的。中年男人沉默了许久后才沙哑道：其实永夜前线的状况不是很好，不少鬼物开了灵智，变得难缠许多，已经有好几处防线失守。永夜殿在失守的后方耗费巨大代价，打造出了临时防线，重新将鬼巢拦在防线外，但也因此丢了不少土地，死了不少人。
损失的代价也是巨大的。永夜殿已经无力再派人帮我们解决这些事情，就连送来的鬼石也是硬挤出来的。我们已经派人去后方的关东平原各个大势力收取鬼石了，效果虽然不是很好，但也收上来了一点。如果永夜殿能派人来，不会有这么多事儿。交出鬼石活，不交鬼石死。永夜大陆面临覆灭危机，没人会讲仁义道德，他们也想这样做，但他们显然没有这个实力，他们只是负责看守和维护这条防线，拥有使用这座防线上所有建筑的权限，但显然没办法去那些势力的范围，和那些势力硬碰硬。年轻男人没有讲话，只是远眺海边。森林里若遭遇天火，灭火的最佳手段就是在被天火蔓延的区域外，将一片树木全部砍倒，令天火没办法顺风蔓延。倘若防线告破，应急手段也是如此，在更后方建立起临时防线，当然代价是巨大的，而且老防线和临时防线内的人类几乎无人可活。那些势力的大本营，面对寻常大陆内的鬼巢足够用了，但倘若面对从海底登陆的鬼巢，那就有些可笑了。他们身下的城墙可是6级城墙，一道由6级城墙组成，全长97公里的7号防线都可能会失守，那些势力拿什么去守？近些年越来越多的节点失效，永夜殿需要打造的防线越来越多，已经有限，守不住了。中年男人本想鼓舞一下这个年轻的建筑师，让其振作起来，但说着说着，他也有些疲惫了，趴在躲墙上，望向海边呢喃着。他知道更多消息，知道永夜大陆很有可能真的挺不过这次永夜了。永夜大陆是一整座大陆，一块完整的大陆，具体长什么样子他不清楚，反正肯定不是四四方方的，四面为海。而在永夜大陆中央处有一处大阵，姑且将其称之为大阵吧，具体是什么他不知道。这种机密消息已经超过他所能接触到的，只知道这处大阵保护着永夜大陆，使永夜大陆不受海里的鬼物侵袭。但这些年越来越多的大阵节点失效，这就意味着海里的鬼物可从这些失效的节点登陆，而永夜殿便负责在失效的节点位置上打造出防线，将鬼物隔绝在防线外。倘若一道防线失守，这意味着永夜大陆需要在后方快速打造一条比原先防线长出数倍的防线，连接两侧节点，将这片失守区域隔绝在外。这种花费将会是一个天文数字。前线目前已经有数个防线被攻破了，一旦被攻破的防线达到一定数量，永夜殿资源不够补充防线，那迎接永夜大陆的将是源源不断的鬼巢会从这个缺口登陆，涌进永夜大陆内部，其他防线也失去了自己的作用。对了，年轻男人突然想到了什么，轻声道：江北防线呢？那位不是已经离开许久了？那边的防线有补充吗？没有。中年男人摇了摇头。那位走之前留下的气息，足以震慑那里的鬼物数年，约莫4年后，气息才会消散。在此之前，那边不会失守。当时之所以派那位去独自一人镇守，2点原因：一方面是那位寿命不足了，让他一个人镇守江北防线，这样他一个人便可以拿到所有的天道赐福用来延寿；二来也是江北海底鬼物不算特别凶险，那位一人足矣了。据说永夜殿准备等4年，倘若4年内那位还没归来，便派人去江北重新打造一条江北防线，将那个缺口堵上。但中年男人犹豫了片刻后，还是轻叹了一口气，开口道：若不是永夜大陆一旦被占领，剩余苟活人类也会被瞬间剥夺种族身份，丧失所有手段。永夜殿早就拿出所有资源，打造一座安全系数极高的小城，哪里会管永夜大陆？我们的生死也没人在意。呵，年轻男人突然笑了起来。我们镇守防线，天道认为我们有功，给我们赐福，但倘若我们失守，天道又会瞬间否认我们的种族身份，承认鬼族的种族身份，这算什么天道？这不墙头草吗？中年男人嘴角抽了抽，抬头望向阴云密布的头顶，生怕一道雷劈下来，半晌后才悠悠道：天道和人类不一样，是没有自我意识的。天道只是感觉到了永夜大陆被入侵，下意识防护。据说那核心大阵就是天道的手段，而永夜大陆每被入侵一块地盘，天道的力量就会失去一点，会出现更多缺口，直至人类失守，永夜大陆的天道就也随之消亡了。之后会诞生新的天道，新的天道承认了鬼族的种族身份，这也是那些鬼物所求的。不算墙头草，永夜大陆的天道会伴随我们到失守最后一块地盘的那一刻，直至和人族一同战死。就在这时，一个身穿甲胄的士兵快速小跑至2人身前，小声汇报道：天师，关东平原最大势力奉天楼人去楼空了，我们发现的时候已经全跑了，只留下了一些外门弟子，不知去了哪里。厉害！年轻男人有些怒极反笑，这奉天楼也是传承这么多年了，打造了那么多建筑，说不要就不要了，就为了不想掏出一点鬼石？不，中年男人琢磨了一会儿后，突然咧嘴笑了起来。这意味着他们可能听到什么风声了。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永夜殿派人来了。奉天楼作为第一个带头不想缴纳鬼石的势力，肯定是要被清算的。看起来我们应该不愁接下来一段时间的鬼石了。下一刻，一艘巨大的非洲正以极快的速度快速逼近城墙，直至悬浮在空中，停在和城墙的一样的高度上。非洲上打造着100多个各式各样的炮塔，武装到了极点。一个穿着黑裤、光着膀子的男人面色阴沉的大步朝2人走来，从怀里掏出一枚令牌，沙哑道：永夜殿，天意，带我去找那些不愿意上缴鬼石的势力。男人浑身散发着一股极其暴虐的气息，眼里布满红血丝，好似许久没睡，而嘴里的话语更是透露着森寒气息，一举一动都透露着一个信息：今天得杀点人。与此同时，樊玉的大本营，近些日子的江北发展颇为迅速，江北4地因被一条大江所阻，原本不变的贸易，因为樊玉高铁的打通，这些日子变得极其活络。而在希望岛上，陈凡在沙滩上打造了一个临时营地。陈凡坐在城墙上，有些疲惫地靠在椅子上，远眺天边，思绪渐渐飘远。他和魏魏今天修了一天的海底隧道，但距离雷雨海域
域还是有很长一段距离，要想打通前往新大陆的海底隧道，估摸还得2个月的时间。天色渐黑，但永夜还未彻底降临，他能依稀看见远处那宛如天堑的雷雨海域，看不见尽头，近乎将整个世界隔绝了一般。据王麻子所说，雷雨海域里的鬼物极多，漂浮在海面上，而且并不是出现在黑夜里。少爷，瘸猴望向远处的雷雨海域，有些迟疑道。你说这个雷雨海域会不会将整个永夜大陆都包裹了进去？有这可能。陈凡轻点了下头，实际上可能性并不小。瘸猴停顿了一下后继续道：按照王麻子的说法，雷雨海域里的鬼物都极其痛苦，像是在忍受折磨一样。那会不会是这个雷雨海域是永夜大陆的一种防护屏障，保护着永夜大陆，阻拦其他鬼物冲进雷雨海域？有可能。陈凡再次轻点了下头，他所了解的信息太少了，怎样都有可能。他唯一知道的是，永夜大陆岌岌可危，情况不是很好。这个事情从这么久以来都无人来江北便可得知。那位离开江北防线无人看守这么久了，竟然无人前来查看，从这点就能证明前线战事已经极其吃紧了，后方岌岌可危也顾不上了。这个时候，他不能将希望寄托于任何人，他只能靠自己。瘸猴低声嘟囔着，自言自语着：如果是消灭了新大陆的那批鬼物，打算来攻击永夜大陆，被困在雷雨海域里，那至少应该走的时候带走鬼石才对，不至于将鬼石散落在那里。那雷雨海域到底是什么呢？这个境地又是怎么形成的呢？陈凡坐在椅子上，端起滚烫热茶，轻抿了一口后，才望向远处那被黑夜渐渐笼罩的雷雨海域。他有点想在雷雨海域里打造一个通天柱，以雷雨海域上的那电闪雷鸣，估计不到1盏茶的功夫就能填满吸收进度。只是大概率通天柱承受不住这种雷电强度，可能会被直接劈毁。时间一点一点流逝，很快来到近3月后，如今已经是永夜历379年8月底，已迎来酷暑，距离繁育诛杀鬼王已经过去半年之久，马上就要迎来新一轮雨季了。海底隧道的进度比他们想象慢得多。海底，魏魏有些气喘吁吁的在海底深处的岩石里不断挖掘，陈凡面色沉重的紧随身后，布置着铜管，挖掘速度比以前慢了无数倍。此地地质极其坚硬，哪怕以魏魏的手段挖的也极慢，况且如今他们的位置正处于雷雨海域的海底正下方，他们正在从海底以一个偷渡的方式尝试绕过这片无论对人类还是对鬼物都属于绝对禁地的地方。停！陈凡突然低喝一声，魏魏也瞬间停下前爪。只见前方那块被挖出来的岩壁后方，墙壁上浮现着无数个散发着微弱光芒的白色线条，那是阵法纹路。这一路上他们已经遇到很多个了，解决办法就是绕开。魏魏熟练的调转方向，尽可能的绕开这个阵法。在雷雨海域的海底最深处的地底岩石里，藏着无数个阵法。这些阵法并不大，远远没有鬼王突破的血祭大阵规模大，但数量极多，几乎每挖掘一段距离就能遇见一个。他询问过魏魏，魏魏说可以破，但需要消耗不少时间。于是他选择了绕道而行，不是为了节省时间，而是连魏魏都难以拍碎的大阵，肯定不是什么低级阵法，说不定就雷雨海域真的是保护永夜大陆的。他破坏了这个阵法，雷雨海域失效，大量被囚禁的鬼物涌进永夜大陆，他的江北防线尚未打造完成，他承担不起这个后果。无论这个阵法是什么效果，暂时不要去破坏为好。继续。陈凡眼睛里布满红血丝，声音沙哑的紧盯手里的鬼皮地图，继续下令。这几个月为了赶进度，他几乎没怎么睡觉。就在这时，魏魏突然一个趔趄，有点没收助力，重重撞在隧道前段。先是一愣，但很快有些兴奋的转身望向陈凡的低吼了一声：干得漂亮，魏魏！陈凡笑了起来，前方的岩石终于没有那么硬了，这也意味着他们已经离开了雷雨海域，正式来到了新大陆的海域。他望向手里的鬼皮地图上的一个巨大白点，那个白点便是新大陆。他们到了，他们成功穿过了雷雨海域这个境地。出发！他咧嘴笑着望向鬼皮地图，指向前方。直挖新大陆，越过其他海岛登陆。王麻子他们也没有亲自踏上这个新大陆，只是通过数个海岛上的情况推测出这个新大陆可能已经被途径，具体是什么情况，王麻子也不知晓。他是第一个踏上这个新大陆的人类，或者说，在这个新大陆灭亡后，第一个踏上这个新大陆的人类。终于，又耗时1月，隧道突然以一个90度垂直的仰角不断上升，从隧道变成了深井。随着魏魏快速挖掘，轰！当土层碎裂，久违阳光洒下来的那一刻，陈凡才从地底钻出来。钻出来后，第一时间尚未来得及观察周围情况，几乎眨眼间，瞬间布下一个鬼火，以及一座长宽各10米的城墙瞬间拔地而起。城墙的等级已经来到夸张的6级，繁域内目前都没有一堵城墙是清一色6级的。这种级别的城墙，鬼王来了，全力攻击也只是在挠痒痒。4堵拔地而起的30米城墙，几乎瞬间挡住了他的视线。虽然造价并不低，但他完全没有一丝心疼，甚至再次站在营地中心，望向城墙四周，快速在城墙上方打造了总共20座满级式神炮塔。在做完这一切后，他才屏住呼吸，耐心聆听着。城墙外只有飒飒风声，除此之外显得极其安静。低头望向营地内这块被他圈出来的区域，满是鬼骨和散落的鬼石，无人捡取。一段时间后，确定没有其他动静后，他才带着魏魏登上城墙，站在城墙上。陈凡双手扶着躲墙，俯瞰着远处，身子渐渐僵在原地，眼里满是震撼。良久后才呢喃着：这得死多少人啊！他所处的位置是新大陆的边缘，海滩位置没有沙砾，由奇形怪状的礁石所组成的海滩，看不见大陆的尽头。此处登陆的位置是一览无余的荒原，地形很像江北荒原的地形，一眼望去，满地的鬼骨和鬼石散落在地面，时不时随风翻滚。那些原本是鬼物
尸体，只不过随着时间流逝变成了鬼骨。偶尔荒原上一处沙砾被吹起，还能露出藏在下面的鬼骨，可想而知，不仅仅地表，地底可能埋藏着更多鬼骨和鬼石。除此之外，他视线停留在荒原上那数条蔓延不见尽头的防线上，一眼望去，足足7条，每条防线相距不到100米，近乎贴在一起。当然，此时这些防线上的城墙早已彻底倒塌，只能从今日的废墟推断往日的辉煌。他的视线停留在数百具极大的鬼骨，他身下的这座城墙是6级城墙，30米高，已极其雄伟。但那些巨大的鬼骨，哪怕已经死去，尸体倒塌在地面上，高度也足足有10数米高，可想而知，正常状态下足足有数十米高。这种高度的鬼物率领一众鬼物发起攻击，先不说威力如何，光是心理震慑层面就抢先一步。陈凡面色复杂地站在城墙上，俯瞰着眼前这一幕。他曾亲眼见过上古江北防线的最后绝唱，那是从不灭天师留下的预简里所看到的，那是他见过最惨烈的战争，也是见过规模最大的鬼潮，比他在雨季里经历过的鬼潮规模要更大。但在那片战场中，他并未见到如此巨大的鬼物，可想而知，这里曾经经历过的战斗要比上古江北防线更加残酷。陈凡带着魏魏走出城墙，前往最近的一道防线，踩过一根根鬼骨，站在城墙废墟。城墙极宽，从废墟可以看出来，这城墙足足有30米宽，30米宽。他身后的6级城墙是10米宽，城墙上已能跑马车。他不知道30米宽的城墙是几级城墙，但他想肯定比6级城墙等级要高，可能是8级城墙，又或是9级城墙。他低头望向脚下碎裂的残骸，那是一门炮塔的残骸。他看不出什么炮塔，但能看见炮塔残骸上那已经有些模糊的纹路，好像和城墙废墟上的纹路是一致的。他一路向前走，来到第1道防线废墟的最高点，站在上面望向后方6道废墟。在7道防线内，大量鬼骨和鬼石散落在地面上，而在更远的7道防线外，已渐渐不见鬼骨和鬼石。显而易见，鬼潮突破了这7道防线，一马平川的驶向大陆深处，开始屠戮，已无人能再挡这些鬼潮。他大概猜到这些城墙的等级了，或许是10级，也就是满级城墙。这也是为什么要打造7道防线，而不是集中所有资源打造一堵更强的防线。城墙的满级或许就是10级，可倘若连10级城墙都挡不住鬼潮，那活下去的希望又在哪里？又或是10级城墙后的条件过于苛刻，这个大陆的建筑师不仅仅无法将城墙升至11级，甚至都参悟不到升级条件是什么。也有可能是升至11级城墙的所需花费的资源实在太多。无论那种可能，可以确定的一点就是，这7道防线是比上古江北防线更强的防线。任何一堵防线放在上古江北防线的位置，在上古时期江北都不会沦陷，但在这里7道防线一道也顶不住。随后他没再过多停留，而是转身回到临时打造的营地，从怀里掏出传音符，吩咐了几句，一则命令下达出去。樊玉所有收到命令的人都开始忙碌了起来，而陈凡则是站在营地内，快速扩建这个营地面积。与此同时，希望岛上瘸猴面色认真地站在原地，望向眼前一众猴子，高吼道：“全体看齐！”下一刻，这些猴子纷纷不断踩着小碎步，身子挺直，排列整齐地站在一起。不错，瘸猴满意地点了点头，将一个装满卤煮的瓷缸摆在猴王面前，拿下去给你的猴子猴孙分了，吃饱后好上路。吱呀吱！正兴奋的猴王突然愣在原地，抬头望向瘸猴，眼里闪过一丝恐惧和慌乱。吱呀吱呀乱叫，是换个地方干活，不是让你们上路。瘸猴撇了撇嘴，吃饱后就上车，我将会和你们一起前往新大陆，等候少爷的吩咐。吱呀！这回猴王听懂了，兴奋的吱呀叫了起来。樊玉沉寂许久的王麻子再次开始清点伤阁人手，准备踏上高铁，通过海底隧道前往新大陆。诺！王奎望向不远处天苍阁成员，正在将大包小包的东西依次搬上一辆极长的高铁内，望向站在旁边的王麻子感慨道：“玉主要的东西都在这里了，这次危险系数高吗？”王麻子眉头一挑，笑了起来。玉主没和你说这次行动的具体内容？没说。王奎摇了摇头，只让我好准备好对应的东西，让你一起带走。那没事了。王麻子咧嘴笑了起来，是好事儿，危险程度也有，但不算特别高吧。干我们这一行的，遇到点危险都很正常，死了算命不好，只要活着回来就是大功。行了，走了，等我下次回来。别！王奎打断了王麻子，别说这话，你一说这话，我就感觉你离死不远了。行，走了。王麻子也没墨迹，摆了摆手，走了。很快，一众商阁成员登上高铁，带着塞满几节车厢的资源驶出繁域，并一路驶向港口。在检查放行后，才以近乎垂直角度驶入深井，并在海底深处的海底隧道内以极快的速度朝新大陆疾驰而去。他们头顶上是数亿吨的海水，身下是世纪规模工程繁域海底隧道，今日正式发车。当一辆辆高铁返程之日，便是江北防线建成之日。掠夺是最快获取资源的手段，而比掠夺更快的是继承一个被覆灭大陆的所有资源，全部用来建设属于繁域自己的防线。新大陆海滩边，那座被陈凡命名为新大陆1号据点的城池，此时正在夜色中散发着淡黄色的光芒。此时夜幕降临，永夜降临了这座被屠尽的新大陆，无穷无尽的黑暗笼罩了整个大陆，只有这座城池散发着如鸡蛋壳般的坚韧黄色光芒。陈凡站在城墙上，眼
眼睛眯起望向城墙外，他在等有没有鬼物袭来。他不确定这座大陆永夜降临后有没有鬼物，但至少直至现在没有一个鬼物袭来，甚至他都没听见黑夜里有鬼物的动静。目前看来，这座大陆可能真的没有鬼物了。一座处于寂静中的无人大陆，城池内数百只猴子正在安安静静地快速捡取城内上的鬼尸和鬼骨，并整整齐齐地堆积在一旁，准备等商阁成员抵达后，再将这些东西放在高铁上运回去。凡遇商阁成员已经全部休息了，只有那些猴子还在不知疲惫地忙碌。大半天的功夫，已经将城池内地表上的鬼骨和鬼尸全部挖掘起来了，已经将2辆高铁装满运回梵域了。陈凡走到安置在新大陆1号据点的仓库内，取出商阁带来的亚骨和海苔，走到一旁那座1级载具工坊面前，准备升级。他得为商阁找一个能在大陆行驶速度较快的交通工具，看看载具工坊升级后能不能有。如果实在没有的话，就只能依靠骷髅马了，就是探索进度会慢不少。在多次升级后，面前突然弹出一则面板：载具工坊升至4级，请选择升级方向。1、略微降低载具制造时间； 2、略微降低载具制造费用； 3、略微降低载具耗能，新增可打造载具。高跷可在陆地单人驾驶，在通过一些复杂地形时有不错的效果。打造所需100枚鬼石，这是他打造的第2个载具工坊。高跷，一个听起来没什么用的载具，只有在极其特殊的时刻，或者是极其特殊的地形条件下才能用到。没过多停留，随便选了第1个升级方向后，载具工坊继续升级，消耗1万枚鬼石，升至5级，出现了可打造载具巨龟，消耗2万枚鬼石和1块亚骨，升至6级，出现了可打造载具海船，消耗5万枚鬼石和1块海苔，升至7级，出现了新增可打造载具潜海船，可在不超过1000米的海底行驶，自带鬼火和简易炮塔，船体拥有相当于2级城墙的防御强度，打造所需1万枚鬼石。陈凡眼睛微微眯起，载具工坊升至7级后，多出了潜海船，这个相当于是潜水艇了，可在海底行驶。自此丰富了梵域的载具类型，也大幅增加了探索范围，1000米深，这是一个靠人力几乎无法抵达的位置，说不定能在海底找到很多天才地宝。不算深海，像江北临海的深度都没有1000米深，只不过暂时没用。他现在需要的是一个在陆地上速度超过骷髅马的交通工具。他望向升级条件，升至8级，所需10万枚鬼石和2株海苔。陈凡嘴角微微抽了抽，他好不容易攒了11株海苔，本来以为能用很长时间，结果升至8级需要2株，虽然有些肉疼，但也没犹豫，他将海苔攒下来，就是用在这种关键时刻继续升级。很快，面前弹出一则面板，新增可打造载具非洲，周长70米。宽20米，自带鬼火，并可自定义炮塔，且舟体拥有相当于3级城墙的防御强度，打造所需10万枚鬼石。陈凡愣在原地，半晌后才咧嘴笑了起来。就是这个，这就是他想要的载具，为商阁探索准备的完美载具。下一刻，在消耗了10万枚鬼石后，无需其他任何材料，载具工坊轰隆隆地运作了一炷香。载具工坊的大门敞开，无数木板从大门内飞出，并快速组装成一座巨大的非洲，悬浮在低空中。这是他打造耗时最久的载具，这还是他升级方向全部选择减少打造时间的缘故，不然会耗时更久，但值得。陈凡望向面前的这艘非洲，从洲头至洲尾足足70米的长度，一眼望去极其霸气，比海船都要更大。上洲的方式只有一个，就是绳梯。甲板距离地面还是有一定高度的，他又不会飞，只能走绳梯。走上甲板后，他巡视着船舱内各个区间，眼里满是满意。做完这一切后，他带着王麻子一众人来到旁边那艘非洲面前，简单介绍了一番后，陈凡转身朝木屋走去。不行了，他真得好好睡一觉，这几个月真的快给他累疯了。陈凡已经离去了，当瞠目结舌的王麻子一帮子人反应过来时，已不见陈凡人影。但随后，在王麻子咧嘴笑着挥臂高吼上洲时，一众商阁成员也兴奋地顺着绳梯爬上非洲。很快，非洲缓缓升空，在空中调转了方向，俨然一个庞然巨物，以极快的速度朝不断越过一道又一道废弃的防线，朝新大陆尽头驶去。然而在飞行了一段时间之后，王麻子突然愣在原地，望向远处地面上那一条废弃的防线，突然有些激动地急促道：“把非洲降下去，去那里看看，有非洲就是好啊！”视野开阔，这么快就又发现一块新的古战场了。很快，非洲缓缓落在这片古战场中心地带，这里只有一条防线，一眼望去，无数沦为废墟的建筑和满地的鬼石和鬼骨。王麻子低头踹了几脚距离他最近的白骨，没有一丝血肉，也不是被风干的，像是被秃鹫之类的生物啃噬的。目前他几乎没见过其他生物，感觉好像不仅仅人类被灭绝，其他生物也被灭绝的差不多了。王麻子低头将此地标记在手里的鬼皮地图上后，没有继续停留，非洲直直升空，再次踏上探索之旅。他们负责探索，开采这个工作会由其他人来完成。不得不说，有非洲后方便多了。新大陆1号据点，陈凡正站在载具工坊门口，打造巨龟和海船。将打造数量输入进去后，他便走到临海位置，站在海边，远眺海面上那数百个较为密集的海岛，密密麻麻，就像是一块被打成稀碎的完整大陆。每座海岛上都有不少鬼石和被摧毁的防御工事。下一刻，在消耗了1000枚鬼石后，梵域第2座港口建设在了新大陆。接下来，
这数百个海岛也在开采计划中。做完这一切后，他再次回到据点城内。就在这时，高铁出口突然传来嗡嗡声，一辆高铁缓缓停靠在了出口处。少秋和齐月两人走下高铁，身后还带着大量身穿繁域编外人员服饰的繁域成员。狱主少秋左右扫了一眼，视线在那群忙碌的猴子上古怪停了一眼后，才找到站在原地的陈凡，急忙大步走上前，面色认真道：“接到命令后，我和齐月带人连夜启程赶来，共带来了1268名繁域编外人员，他们都是第一批招收的编外人员，还算可信，都是筛选过的，基本不会出什么问题。”陈凡拄着翡翠手杖，站在原地望向一行人，随后向少秋轻声道：“待会儿你和齐月还有魏魏将在巨工坊生产出来的海船搬至巨龟后背上，然后运到港口。做完此事后，少秋你跟我一起回去，齐月你负责管理这批人，让他们开采那数百座海岛上的所有鬼石、鬼谷等天才地宝。明白？”齐月如往常一样高的轻点了下头。时间缓缓流逝，新大陆的工作差不多已经走上正轨了，他得回去了。陈凡驻足看了一会儿后，才转身走下城墙，朝高铁站走去。走吧，少秋，回家了。瘸猴留在这里，负责总调度。很快，陈凡在和瘸猴嘱咐了几句后，便离开了新大陆1号据点。不久后，樊玉在听完望奎的汇报后，陈凡又马不停蹄利用开采来的资源，打造了一条长达14.8公里的5级城墙。陈凡站在城墙上，望向面前这条如长龙般的城墙，内心成就感不禁涌起，但紧跟其后的就是心疼。这条城墙足足消耗了他5268.8万枚鬼石，5000多万啊！他是打造爽了，但樊玉仓库几乎瞬间空了，原本装满鬼石的几个仓库就剩下60万枚鬼石了。但随后他还是忍不住笑了起来。上古江北防线的城墙等级是4级，此时他这道城墙的等级均是5级，他很期待雨季降临了。随后，陈凡转身走进营地，开始继续升级。虽然只剩下60万枚鬼石，但升级一些基础建筑足够用了。他接下来要升级的将是鬼火。在消耗了500枚鬼石后，鬼火被升至6级，面前弹出一则面板：鬼火升至6级，安全范围增加至直径2000米，对鬼物的威慑感得到加强，请选择升级方向：1. 降低营地范围内炮塔的使用消耗；2. 增强对鬼物的震慑；3. 略微降低农作物的成熟时间。几乎没有丝毫犹豫，陈凡便选择了第一个升级方向。继续升至6级无需特殊天才地宝，但升至7级就需要了。升至7级需要消耗1000枚鬼石以及鬼草、七星草等天才地宝任意一个。他当即传音王奎，询问仓库里是否有储备相关天才地宝。王奎答有。很快便看见王奎从旁边的仓库里一路小跑出来，手里捧着一个盒子，盒子里装着一株叶瓣上长着7颗星星的灵草。挺好，陈凡轻笑着，看来这些日子樊玉收购天才地宝的计划已经颇有成效了。他为什么收购那么多暂时用不到的天才地宝？为的就是这一刻。在1000枚鬼石和七星草砸下去后，营地内的主鬼火成功被升至7级，鬼火升至7级，安全范围增加至直径3000米，对鬼物的威慑感得到加强，请选择升级方向：1. 营地范围增加至直径5000米；2. 增强对鬼物的震慑；3. 略微降低农作物的成熟时间，升至8级需要消耗3000枚鬼石以及黑魂虫、狗花等天才地宝任意一个。依旧选第一个5000米的直径范围。如今樊玉的主鬼火已经可以将整个无名山都笼罩进去了，有吗？陈凡偏头望向王奎，道出一连串天才地宝。有的，有的。很快，王奎再次拿着4个盒子走了出来，在3000枚鬼石和黑魂虫丢进去后，鬼火成功升至8级，鬼火升至8级，安全范围增加至直径8000米，对鬼物的威慑感得到加强，请选择升级方向：1. 营地范围增加至直径1万米；2. 增强对鬼物的震慑；3. 略微降低农作物的成熟时间，升至9级需要消耗5000枚鬼石以及黑魂虫、狗花等天才地宝任意2个。很快，再次砸下5000枚鬼石和2个黑魂虫天才地宝后，面前再次弹出一则面板：鬼火升至9级，安全范围增加至直径15000米，对鬼物的威慑感得到加强，请选择升级方向：1. 降低营地范围内炮塔的使用消耗；2. 增强对鬼物的震慑；3. 略微降低农作物的成熟时间，升至10级需要消耗1万枚鬼石以及海苔、山苔等天才地宝任意一个。他选择了第一个升级方向，营地范围已经来到了直径1.5万米，这已经比江北城都要大了。原先的鸡蛋壳变成一个巨大的鸡蛋壳了。望向升级方向，他撇了撇嘴：仓库拿个海苔给我，都用了这么多天才地宝，也不差这么一个海苔了。顺便看看鬼火的满级效果是什么。很快，当海苔和1万枚鬼石投进去后，这座繁育主鬼火被升至10级，且面前弹出一则面板：鬼火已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获取满级效果君临天下。你的鬼火将会从黑夜中吸取能量，每日无需鬼石维持。当你在一片大陆所有区域都点亮鬼火，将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陈凡眉头一挑，咧嘴笑了起来。鬼火升至10级后，每日维持鬼火需要1000枚鬼石的开销，虽然他能承担得起，但能免费自然是最好的。免费的谁不喜欢？与此同时，营地范围面积也来到了直径2万米。至于后面那句话，他直接无视了，将鬼火布满一整个大陆，点亮所有区域。先不说他得有多大的能力，能做到这个手段。升至10级可是需要海苔的，此海至少得做到一胎生个1800个，他才能搞到那么多海苔，打造这么多鬼火，啥奖励能补齐这么大成本啊？他直接无视了这句话，反正现在没戏，等以后有能力了再看看要不要拿这个奖励。鬼火已经打造完毕，并升至10级，那条长达14.8公里的城墙开始在荒原快速移动的将整无名山乃至樊城、西阳城、
港口全部笼罩在其中，形成了一片巨大的城墙，每一堵城墙均20米高。樊城内一众商会此时已经站在城门口，望向荒野上的景象，懵逼在了原地。还有越来越多的人得到消息，从樊城内走出来。陈凡并没有瞒着他们，实际上这又不是海底隧道，这么大的工程，想瞒住所有人实在是有些困难。药王谷少谷主齐峰站在樊城门口，满脸茫然地望向远处，那范围巨大，将江北荒原一大片区域都笼罩进去的城墙，那城墙至少得是4、5级了。他没见过这么高的城墙，是他知道雨季快来了，各家势力都在为雨季做准备，樊玉也为雨季做准备，他可以理解，但你这准备是不是太过分一点了？他发誓，他这辈子没见过可以移动的城墙，你城墙都能移动了，这合理吗？再联想到刚才樊玉对外放出招收5万边外人员的消息，齐峰面色不由微动，越想不对啊，这哪是防雨季啊？怎么给艺人一种马上就要开战的感觉呢？不行，得快点回去，将消息告诉父亲。父亲这些日子赚钱赚得正开心的呢。樊玉明显知道一些他们不知道的内幕。此时陈凡正乐呵呵地坐在城墙上，欣赏着自己的杰作。除了仓库内鬼石空空之外，没什么不好的。而且伴随着鬼火被升至满级，成为樊玉第9个满级建筑，马上就可以领取拥有10个满级建筑的奖励了。是神炮、农田、地次、御林阁、生活工坊、噬魂雕塑、吊篮、桥梁、鬼火，还有哪个建筑可以升至满级呢？他低头思索着。就在这时，周末兴冲冲的一路小跑至城墙上，有些期待地望向陈凡。狱主，我于昨日成功突破至5王了，也是10成淬体的。我有庆功宴吗？陈凡沉默在原地，嘴角抽了抽，良久后才无奈道：有的，今晚我给你开个小型庆功宴，咱们几人聚一聚，吃顿饭。5王，10成淬体的5王，多稀罕的词啊！这要是以前确实值得开个庆功宴，但现在樊玉高速发展，5王虽然稀有，但对樊玉即将面临的大战，可以说基本上起不到什么效果。但他也不好打击周末的积极性，这家伙刚好他也好久没正儿八经吃过一顿饭了，这段时间风餐露宿的，那真不是人过的日子。行，周末虽然有些遗憾，不是王麻子那种大型庆功宴，但还是满意的咧嘴笑了起来。与此同时，药王谷谷主眉头紧皱，坐在茶室内，他不断翻阅着这些日子关于樊玉的蛛丝马迹消息，实在是想不到樊玉要这5万人到底去要干嘛。樊玉编外成员每月的月钱可是都有20枚鬼石，这5万人每月的月钱就是100万枚鬼石，疯了！这么多月钱，你干哪行才能回本啊？父亲，一旁的药王谷少主齐峰突然有些迟疑道：有没有可能樊玉在无名山附近发现了鬼矿，用围墙围起来后招人准备挖矿？药王谷谷主微微一愣，随后才释然地松了口气，倒还真有这个可能。樊玉好福气，能用5万人开采的鬼矿，规模肯定不小，说不定能产出1000万枚鬼石。这样子的话，这5万人用1个月，等雨季过后再逐出樊玉，确实能回本，那就没事了。吓我一跳，我还以为江北突然变成永业前线了呢。只要不是开战，什么都好说。仅只是过去一夜，外界关于樊玉的信息就发酵出了数个版本，有要南下攻打关西平原的，有挖鬼矿的，还有用人命献祭，就像血祭大阵一样布阵用的。毕竟江北陈家就有这先例，江北陈家的老家主可是曾在江北城布下了一座大阵的。若非陈凡处理得当，江北城所有百姓就都被陷阱了，议论纷纷。不久后，夜已深，不少人都已经入睡，但樊玉内却极其热闹，一辆辆高铁不断在港口往返。第一批被纳入的樊玉编外人员已经踏上高铁，驶进海底隧道，驶向新大陆的方向。时间飞逝，10几日过去，距离雨季仅有数日。狱主城墙上，陈凡站在樊玉20米高的城墙上，俯瞰着城墙内自己这些日子打下来的一片基业，听着耳边王奎的汇报。后勤阁、白骨阁、天仓阁3个部门联手，已招纳5万人整运往新大陆，并已全部正式开始投入开采，相关后勤物资也已准备妥当。陈凡轻点了下头，视线从樊城上掠过，又望向西洋城港口，最后停在了无名山上，望向无名山顶端那座通天柱，良久后才轻笑了起来。这些都是他这一年打下的基业。一年前，他在江北荒原被肉鬼潮近乎摧毁了老营地，被迫搬至无名山。1年后，他已在江北荒原打下了一片江山，这个曾经江北最贫瘠的地方，此时俨然已经成为江北4地最繁华的地方，人来人往，好不热闹。长达14.8公里的城墙，一眼望去根本看不见全貌，将整个樊玉都围在其中，为樊玉提供最坚实的庇护。良久后，他才突然轻声道：王奎，你知道那位离开前的任务就是镇守江北，此时距离海底鬼潮登陆只有3年。正常来讲，江北防线是一道极其重要的防线，应该有人来填补这个缺口才对。但1年过去了，无人前来，我一方面不希望有人来，我担心他们会觊觎我的樊玉；另一方又希望有人来，否则就意味着永业前线处于随时崩溃的状态，已经顾不得后方了。那样的话，有很大可能我们樊玉要独守永业大陆。王奎停顿了一下后才开口道：如果一直保持这个发展速度的话，3年后我们或许真可以试试独守永业大陆。陈凡有些无声笑了起来。这一年樊玉有很多机遇，其中最大的就是新大陆的发现。除此之外，江北4地所储备的鬼石也被他大肆吸收，怎么可能年年都有这么多机遇？他是真希望永业前线能撑久一点，就算守不住，也多给他留一点发育时间。樊玉目前尚未真正成长起来，还需要时间。他没再说话，而是翻身上马，继续在城墙上开始按个布置式神炮。前些日子仅打造了城墙，暂时没有鬼石打造炮塔了。这10几日，新大陆那边鬼石源源不断送来，樊玉的鬼石储备已经再次来到了4779万枚，足够布置火力配置了。他这10几天的从新大陆的收益，都抵上他这一年从江北4地掠夺来的鬼石了。但倘若没有这一年的积累，就算发现了新大陆，他也去不了，也更无法开采。
他将这道14.8公里的繁育城墙命名为雨季防线。这道防线3年后会融入江北防线。随后，他望向永夜领主面板上其中一个可打造选项——防空炮。这是绿色品级的城防建筑，和氏神炮是一个品级的。消耗了100枚鬼石后，一门防空炮被打造了出来。这门防空炮的外貌有些特殊，并不是一门炮的形状，而是像光棱塔一样，高约5丈，通体呈翡翠绿，顶部并非尖顶，而是一朵向上绽开，由12片弧形翡翠制造成的花蕾，基座布满暗红色的纹路。陈凡眉头轻挑，望向面前这座形状怪异的防空炮。防空炮的效果是可超出营地范围，攻击空中的生物。伴随着营地内的主鬼火被它升至10级，营地范围扩大的同时，营地高度范围也扩大。此时营地高度来到了数百米高，从原先一个小鸡蛋壳变成了一个大鸡蛋壳。此时永夜已经降临，在黑夜中散发着淡黄色的光芒。是神炮虽然不是防空炮，但炮口是可以上仰的，也就是说，倘若敌人进入繁育上空，并且飞行高度在数百米内的话，无需防空炮，是神炮就可攻击。但倘若敌人飞得高了点，超出营地高度范围，那就需要防空炮。至于永夜降临，鬼火外一片漆黑，就算高空中有敌人，他该如何知道？这个时候就得有请哨塔登场了。晚点去升级下哨塔。升级，在消耗了200枚鬼石后，面前这座防空炮被他升至2级，面前弹出一则面板。防空炮升至2级，该建筑升级并无升级方向可选，每次升级威力都会得到提升，也无法通过其他手段获取任何升级方向。和是神炮一样，一口气升至10级，中间没有任何材料需求。面前再次弹出一则面板，防空炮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获取满级效果天女散花。激活该效果时，攻击将会变得极其分散，在对应数量极多的飞行敌人有奇效。与此同时，面前弹出一则面板，你成功将建筑防空炮升至满级，获得满级效果天女散花。防空炮图鉴已被点亮，建筑图集已点亮10个满级建筑，获得一个蓝色品级的福袋；点亮20个满级建筑，将获得价值更高的奖励。蓝色。陈凡望向面前永夜领主弹出来的面板，神色微微严肃。很快，一个福袋落在他手中，蓝色品级的福袋，这是他第一次获得蓝色品级的物品。无论这里面开出什么，对他来讲都是如今繁育里品级最高的东西。呼，他轻吐了一口，将这个做工极其精良的福袋装进怀里，准备回繁育再开启。是的，等会儿就开启，因为这1年里，繁育又收购到了一个运哨，开福袋专属，继续打造防空炮。他并没有打造太多，而是打造了148门，每隔100米安置了一座，总共消耗了他550万枚鬼石。至此，雨季防线的火力配置基本已经打造完毕。不过在离去前，他试着开火试了一试。和是神炮不一样的是，防空炮通体由翡翠打造，呈深绿色，看起来真的不像是一座炮塔，更像是应该摆在博物馆里的艺术品。下一刻，一座防空炮被激活，12朵翡翠花瓣被瞬间同时点亮，紧接着花蕊处向上喷发出一道持续光柱，光柱呈翡翠绿色，直直没入永夜深处。有点好看啊！陈凡面色古怪地望向那道一直持续的翡翠光柱，他从未用好看形容过一座炮塔，看起来是很具美感，就是不知威力如何。全程没有任何声音，极其安静。这道光柱只要鬼势足够，可一直持续。防空炮中断，他要再试试天女散花的满级效果。紧接着，翡翠光柱再次喷出，只是这次却不是持续光柱，而是一道光柱直逼天空，并在天空中如喷泉般炸开，化作覆盖性的雨幕，将一片区域笼罩进去，极其密集完美。而在新大陆1号据点城墙上，瘸猴站在城墙上，上半身趴在躲墙上，百无聊赖地望向大海深处。江北雨季快来了，也不知道少爷准备的怎么样了。他好想回江北啊，可惜少爷把他留在这里主持新大陆的开掘工作。这几日他最大的乐趣就是站在城墙，遥望海边远处那夹杂着雷雨风电的雷雨区域。他就好奇那片境地究竟有什么用，是怎么形成的，而且会不会某一天突然消失之类的。人在无聊的时候，幻想就是打发时间的最后手段。新大陆上无聊的人不多，几乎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事儿要干。原本估计清冷的大陆，如今已经人头攒动，大量马车在不断来回奔波运输鬼石。很快，次日到来，距离11月初雨季降临还有1日。陈凡站在雨季防线的城墙上远眺天边，樊城的人已经渐渐少了许多。雨季即将降临，没人会四处乱跑了，这个时候都会找个地方安心躲起来。今年江北4地没有一处地方雨季提前降临，所以虽然人们有些隐隐担忧，但大体没有什么慌乱。只要不是提前降临的雨季，他们已经经历过很多次了。除非一些过于倒霉的势力，其他势力都可以安然度过。这期间，不少人想要留在樊城，并愿意给出高价，被他全部驳回。樊于雨季里不接纳外人。今日无事，忙碌数月，终于得片刻安宁。这个世界没有太多娱乐活动，对于穷人来讲，无需娱乐，多赚取1枚鬼石才是王道。实在无聊，天黑了钻婆娘被窝也是一种娱乐。对于富人来讲，也有鱼水之欢娱乐，但他对这些不是很感兴趣。对于他来讲，唯一的娱乐方式就是站在城墙上欣赏着自己打下来的基业。每1米城墙，每一座炮塔都是他亲手打造的，哪怕站在这里看上1天1夜，他也不会感觉无聊。这种成就感，外人难以得知。就像大部分樊玉都以为他保持这种沉思的状态，是在绞尽脑汁的思考樊玉的未来走向，但其实他只是在安静的欣赏自己所打下来的基业而已。就在这时，
一旁的王奎一路小跑走来，域主已经再次清点完毕了，樊域如今还有1627万枚鬼石，新大陆那边的开采进度已经完全走入正轨，在接下来的雨季30天内，还会有源源不断的鬼石运来。好，陈凡清点了下头，雨季防线已全部准备妥当，弹药充足，后勤无忧。相比上次在毫无准备的情况下被迫迎接雨季，这次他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在王奎离去后，他从怀里掏出一个哨子，并放在嘴边吹响，与此同时打开面前那个通体呈海蓝色的丝绸袋子，这是点亮10个满级建筑的奖励福袋。打开后，有50%概率获得蓝色品级异宝，有30%概率获得蓝色品级天才地宝，有10%概率获得蓝色品级建筑蓝图，有9.5%概率获得蓝色品级奇观，有0.5%概率获得其他。概率和黄色品级福袋一样，只要不是蓝色品级的天才地宝，它都可以接受。这种级别的天才地宝，如果是用于升级建筑的话，肯定是用于品级极高的建筑。如果是炼丹炼器，目前樊玉的也没炼不出这么高品级的。其余任何东西对他来讲都是好的。下一刻，一道微弱的淡蓝色光芒从手里的丝绸福袋里窜出，他将手伸进福袋里，摸索出了一张薄如蝉翼的图纸。异宝名称：转生塔。异宝效果：蓝色。异宝品级：建筑蓝图。被营地范围内城防建筑所杀死的生物将彻底魂飞魄散，无法复生。陈凡眉头微微挑起，运气不错，10%概率的蓝色品级建筑蓝图被他碰上了，是个辅助类型的建筑，目前用不到能复活的鬼物，他至今为止还没遇到过。但有备无患，这种东西他不嫌多的。他将这张建筑蓝图捏碎，永夜领主面板上多了一个可打造选项转生塔，他准备将其打造在樊玉无名山内。至于现在，他望向另一个建筑噬魂雕塑，一个他从天下阁阁主手里拿来的建筑蓝图，其效果是待在雕塑范围100米内，体力恢复速度会加快，这只是其中一个效果。升至满级后的效果是满级效果精打细算。安置在雕塑范围内攻击类建筑，鬼石消耗将再次降低。上好的辅助类雕塑，他又沿着城墙底部，每隔100米便安置一座噬魂雕塑放置在城墙内，共打造了148座。这个建筑极其便宜，满级噬魂雕塑也就才2800枚鬼石，148座也才41万枚鬼石，而起到的效果绝对能节省不仅仅41万枚鬼石。这种建筑打造出来就是赚，亏不了，除非敌人太少。至此，雨季防线彻底打造完毕了，准备工作就全部做完了，等待明日雨季的降临。永夜大陆一个无人问津的角落里，此地四周被黑暗彻底笼罩，不见任何光亮，只有沉重的呼哧声传来。良久后，才传来一道气喘吁吁的声音：“老大，好了，我们完事了，你可以点灯了。”下一刻，只见盘膝坐在地面上的一个中年男人缓缓睁开眼睛，轻打了一个响指，周围黑暗瞬间被驱散开来，淡黄色的光芒如鸡蛋壳般将他笼罩。男人看了眼不远处2条气喘吁吁的鳄鱼，轻叹了一口气，有些头疼的轻揉着太阳穴：“你俩就不能少来几次？无聊吗？”而且左边趴在地面上那条明显更大的雄性鳄鱼，有些恍惚的呢喃着。也是想着能不能再生一个孩子，这次的孩子总不会有天级了，天级又不是什么坏事。中年男人面色平静的再次闭上眼睛，陷入修炼状态，随意回复道：“出生自带天级的吞天鳄，某种程度上来讲，算是天妒英才了。虽然无法恢复任何伤势，一点小小的伤势都会令其死亡，但却拥有对阵法的极强克制能力，拥有极强的破阵手段，并且随着自身实力越强，这种破阵手段越发夸张。除了拥有天级的吞天鳄，没有任何人可以做到这种破阵手段。别的不说，倘若那家伙在这里，我也不会被困在这里，早出去了。”中年男人轻叹了口气，当时如果不是情况实在紧迫，他等雪莲花成熟后，将小花天级治好再带走，如今也不会被困在这里数十年，无法离开了。一完事你就开始想小花了。趴在旁边那条雌鳄有些不爽地拍打着尾巴。刚才在老娘身上孤勇的时候，可没见你想小花。但说归说，毕竟是自己的孩子。这条雌鳄神情有些低落的小声道：“我刚将小花生下来后，她眼睛还没睁开，我们就离开了。她都没见过我们，也不知道以后如果要是有机会再见面，她还会不会认我们，也不知道小花还活着没。”中年男人抬头看了眼雌鳄，轻声道：“你倒是只要不开口说话，她应该还是会认你的。正常来讲，吞天鳄不会开口讲话的，只要她不乱跑出无名山，就不会有事。说不定此时已经吞下雪莲花，称霸无名山，成为江北霸主了呢。”言罢，中年男人没再讲话，只是抬头远眺江北方向。他对外界永夜前线的状况如何并不知晓，也不知道永夜殿有没有派人去江北重新打造江北防线。他留在江北的气息只能在震慑海底鬼物3年了。3年后，海底大批鬼潮将会登陆江北，届时他沉默着没再讲话。雨季即将来临，这是1年1度最混乱的时刻，不仅仅是人类，鬼物那边同样如此。永夜前线7号防线，这座镇守在关东平原全长97公里的防线，通体由6级城墙组成。此时天亮刚不久，但却不见太阳，天气已经变成阴沉下来，毛毛细雨飘洒在空中，这是雨季来临前的征兆。明日雨季便会正式降临。城墙足足有30米高，长达97公里的7号防线看起来宛如天堑一般，镇守在关东平原海岸线上，将所有企图从海里登陆的鬼物全都拦在墙外。此时，不少人正在城墙上不断快速奔波，有在修复城墙，有在填充鬼石，还有运输后勤物资的。黑云压城城欲摧
吹，大战一触即发的气息扑面而来。每逢雨季，所有鬼屋的实力都会得到个加强，而这个时刻也是永夜防线所面临压力最大的时刻。快！我这里的炮塔鬼石不多了，需要补齐。这里还有这里，我这里的鬼石也没了。得益于永夜殿派人前来，7号防线从关东平原上收来了不少鬼石。正常来讲，应该可以度过这次雨季。毕竟他们7号防线不是主力防线，鬼屋的主力军不在他们这里，他们算是次要防线。那个曾经抱怨的年轻建筑师，此时面色严肃地站在城墙上，远眺海边，准备迎接明日雨季的到来。7号防线不能破，人类在准备，鬼屋自然也在准备。雨季的到来，为双方的较量加了一把火，双方都有不得不赢的理由。在一片未知的黑暗深处，一座大殿，坐在王座上的一个阴影，猩红瞳孔不断闪烁。1年过去了，雨季终于再次到来了。1年前，他通过伪人鬼伪装古籍，将3年后海底鬼潮会登陆的消息传给樊玉，本想以此逼退樊玉，但未曾想对方没有任何离开的打算，甚至还在江北发展的越来越好，甚至发展了一处他们从未见过名为高铁的建筑。这1年内，他们不断派出伪人鬼四处收集樊玉的信息，为的就是在1年雨季降临后，能以雷霆之势彻底摧毁樊玉。3年后，鬼潮登陆，江北节点破碎，可从此登陆第一批攻入江北并彻底完全占领江北的鬼屋，将会获取大量天道赐福。反之，镇守江北的人类也会有不少天道赐福，前提是能守住。如今在永夜前线率领千军万马的鬼皇3000弟，数千年前只是一个不起眼的小喽啰而已，在鬼潮里属于耗材，甚至连灵智都未开。如今能做到这种程度，完全就是因为在数千年的上古江北战场之上，成为第一个突破江北防线的鬼屋，拿到了先登之功，获取了不少天道赐福。虽然拿到的天道赐福没有当时的鬼屋将军拿得多，但对于一个未开智的小鬼屋来讲，已经很不错了。之后才慢慢成长至如今的鬼皇3000弟，他对此非常不屑，以及嫉妒、眼红。上古时期那场江北一战，他也参加了，那时他还是个小鬼王，他手下有不少鬼物听命于他，他又出人又出力，手下几乎死了个干净，就连他自己也重伤濒死，恢复了好多年才恢复。结果他到手的天道赐福，甚至远远不如那个夺得先登之功的未开智鬼屋要多。尤其是恢复好后，看见对方已经成为鬼皇，甚至统帅一军后，他就更愤怒了。明明是他出力更多，凭什么他得到的奖赏还没对方多？于是，在这次永夜降临后，在其他大鬼第一时间前往永夜前线赚取天道赐福的时候，他哪里都没去，就待在原始之地储备力量，准备在随时攻打江北。占领江北的要求只有一点，屠尽江北所有生灵，只要做到这一点，他便算彻底占领江北。王！就在这时，大殿里忍不住传来一道声音：我们这些年招揽了大量鬼物，人手已经不少了，我们一定要让那些家伙打先锋吗？我们自己现在就可以攻打江北了。蠢货！坐在王座上的阴影冷喝了一声，眼中闪过一丝轻蔑。江北节点虽已碎裂，但也百足之虫，死而不僵。必须先打碎江北剩余的节点，才能占领江北。这个过程会死不少人。为什么要死我们的人？让海底那群未开智的鬼潮去就行，让他们冲破剩余节点，在江北可被占领的一瞬间，我们瞬间降临江北，屠尽江北生灵，抢先占领江北，夺取天道赐福。这些年，他无数次在反思，明明上次江北一战他出了不少力，为什么却没拿到多少奖赏？他思考出了一个道理：不能出蛮力，要动脑子。于是他构思出了这个计划。永夜降临的一瞬间，几乎所有大鬼全都率军降临至永夜前线，前去夺取军功。只有他在原始之地里待了几百年，极其耐心，一动不动，哪怕时不时听到永夜前线传来捷报，有某某大鬼率军闯入防线，他也没有任何行动。他的谋划全在江北，先占领江北，夺取战地之功，然后立刻撤退，不南下。虽然南下占领江南乃至关西平原，可以获取更多天道赐福，但这个时候永夜大陆的永夜殿就反应过来了，会派人支援。永夜殿不可能容忍腹地被攻入的，哪怕不惜一切代价也会狙杀他。这个时候极其危险，拿下江北后直接后撤，消化到手的天道赐福，然后去加入永夜前线正面战场，不做主力军，在侧部佯攻，蹭点天道赐福，在尽可能保留实力的情况下，一点一点发育起来，直到有实力左右正面战场。这就是他的计划，几乎堪称完美，找不到任何漏洞，只需要耐心等待，耐心等待那位留在无名山的气息消散，然后海底鬼潮冲跨江北节点时，他再降临江北，便大功告成。这么多年的谋划即可天成，只是现在出了点意外情况，一个名为樊玉的势力莫名其妙的崛起在江北，他必须得先处理掉这个意外因素，为3年后的正式降临铺平路。他不可能等3年，一是因为谁也不知道3年后樊玉会发展到什么样子，他不喜欢这种不稳定因素；二是因为哪怕没发展的太强，也会耽搁他屠空江北的时间，屠得慢一点，他的天道赐福就得和后面的海底鬼潮一起瓜分了，那是他不愿意看到的。王！英明！大殿里那个刚才提出意见的声音弱了下去，虽然同为开智鬼屋，但王明显比他们开智开的多了一点。这是最后一次了。良久后，坐在王座上阴影才望向殿内的一众鬼物头目低声道：8000年前的永夜降临，我们本来已经马上要攻破永夜大陆了，已经占据了永夜大陆的70%地盘，只要将剩下的30%地盘也占据，永夜大陆旧的主人就会是我们鬼族。但永夜大陆的天道使道行逆施手段，强行终止战争，护永夜大陆8000年。这8000年虽然给了永夜大陆一定的修身养息时间，但我们鬼族又何尝不是？这是最后一次。无论如何，这次我们鬼族必须占领永夜大陆，我们没有后路，原始之地已经马上要崩塌了，占据不了永夜大陆，我们都得死。话虽这么说，但鬼族一统永夜大陆后，我们在鬼族里拥有什么地位？
位也很重要。我想踏上永业大陆，但我不想以一个小喽啰的身份生活在永业大陆。我想你们都是这样想的，跟着我去干，我保你们日后荣华富贵。话音落下，大殿深处传来整齐一致的高喝声，显然极其认同这番话。实际上能忍住不去永业前线夺取战功的诱惑，而是留在这里等待数百年，都是极其认可这个计划的。很好，坐在大殿上的阴影眼里瞳孔不断闪烁。那么，今夜雨季降临，原始大陆和永业大陆通道开启，我们降临江北，摧毁梵域，抹去一切不稳定因素。诡异，汇报梵域近期情况。是。大殿深处很快传来一道应声。梵域新打造了2座城池和1座港口，2座城池分别名为梵城和西洋城，前者经商，后者种植。城墙均为1级城墙，城墙上所安置的炮塔也都是低级炮塔，绝无可能拦住我们。至于那座港口，城墙等级较高，梵域对港口的防守极深，我们的伪人鬼尝试数次都无法混进去，并且也没有打探到关于港口的太多信息。不过倒是能看见有不少高铁在港口和无名山之间不断往返，猜测可能是在海底找到了什么。除此之外，梵域核心营地无名山这些日子并未遭遇战况，暂时不清楚营地防御升级到何种程度，但通过梵城的城墙等级来看，梵域的鬼石数量应该也不是很多，无名山内的梵域也不会太强，主要攻击手段应该还是绞肉机。绞肉机。坐在大殿王座上的阴影不由笑了出来，重复了一遍这3个字。绞肉机在江北很出名，曾经有一个鬼王，就是死于梵域绞肉机之手，在峡谷2侧打造了大量炮塔，平日引入峡谷悬崖峭壁2侧，一旦遇敌便瞬间启动。不错的构思，只是对于寻常鬼物尚可，想要以此对付他们，就有点小家子气了。这些情报早就给他汇报过一遍了，此时再讲一遍，只是为了让其他手下知晓，做到开战前的信息同步。诸位，他望向大殿下方站在最前面的4尊鬼王，你们4个是我最得力的手下，你们对此有何看法？掉以轻心。其中1尊鬼王摇了摇头。梵域自认这次雨季没有提前降临，所以也不愿多升级下城墙，自认如今的防御程度能抗住去年的雨季，自然也能抗住今年的雨季，却殊不知今年雨季我们会降临。若只是如此，王，你无需亲自降临，我率义军出动，即可将梵域屠戮一空。毕竟我们降临一次付出的代价也挺大的，不如留在3年后。另外1尊鬼王则是迟疑了一会儿后摇了摇头。王，我们获取消息的手段主要是通过伪人鬼，这种获取信息的手段拥有一定的滞后性，比如梵域最近几日的消息我们就没有。梵域通过高铁赚取了不少鬼石，不可能不升级营地建筑，或许只是没升级梵城，但用在了无名山核心营地。我们不能假设梵域掉以轻心，否则那就是我们在掉以轻心。2尊鬼王先说完自己的意见后，剩下的2尊鬼王对视了一眼后，面色严肃的齐声道：“我等也是如此之想。”呵呵，坐在王座上的阴影轻笑了几声后，才缓缓起身，露出自己那庞大的身躯，视线顺着宫殿大门远眺原始大陆深处，缓缓道：“上古战场那次失利，让我吸取了不少教训。狮子搏兔，上用全力。你别说，人类这些小词，有的时候真的言简意赅。”他咂巴了下嘴，不由有些得意。鬼族以人类文化为尊，在鬼族内部说话时能带上几句成语之类的，那就算是有文化之鬼，他自然也学了不少。这一次，他停顿了一下，才神情渐渐收敛起来，一字一句道：“全军出动，以天阵之手段降临江北无名山。”话音落下，大殿内纷纷倒吸一口冷气，4大鬼王眼中也闪过一丝难以置信。不过是梵域而已，至于这样吗？全军出动，这意味着足足大几十万鬼物全军出动，这所消耗的降临代价都不小，更别提还是以天阵降临。他们这些位于原始大陆的鬼物，想要降临在永业大陆有3种手段，分别是人阵、地阵、天阵。现在准备降临的地方，派出伪人鬼标记好具体降临地点，再通过布阵降临。人阵就是正常降临，他们会通过阵法出现在江北大陆上，但这种降临方式会持续很长一段时间，中途若被发现会被打断。地阵则是瞬间出现在江北大陆上，没有持续时间，不会被打断。而天阵则是降临在江北大陆的空中，也是同样出现在降临地点，只不过是降临地点的空中。一般来讲，原始大陆的鬼物降临在永业大陆，如果是降临在安全区域，他们所占领的区域就选择人阵；若是需要降临至战时区域，就需要地阵。而天阵往往用于突袭某一段城墙，他们就会用天阵。大批鬼物从天而降，给予敌人致命一击。天阵的使用条件是极其苛刻的，代价也是极大的。在永业前线，很少有大鬼选择天阵突袭，那和下饺子去送没有什么区别。永业前线的火力太强了，耗费代价极大，却没什么太大收效，又没办法直接天降到城墙后的核心腹地内。江北是满足这个条件，可以天降的，只是对于一个梵域而已，有必要吗？想不到吧？坐在王座上的阴影望向下方一众时候下吃惊的表情笑了起来。连你们都想不到，梵域自然也想不到，梵域肯定将他那个绞肉机升级到了很强的地步。我们不去硬碰硬，我们从天而降，瞬间打乱梵域的所有部署，以数十万大军鬼物将梵域冲垮，完成任务，凯旋而归。鬼医去布阵吧，今夜雨季降临，我要看见天阵已布置完毕，其余人也都去准备吧。是。大殿内一众鬼物齐齐应下，很快全都退去，只留他一人在大殿内。这个坐在王座上的肥胖身躯，双眼坚韧的视线透过大殿高门望向原始大陆深处，这次他一定要吃块大肉。梵域这个势力他一直觉得有些古怪，很有可能是
是上古时期留下来的势力，所以他才几乎用出全力，生怕翻车。天渐渐黑了下来，江北上空已有雨水滴答答落下。陈凡站在雨季防线的城墙上，远眺荒野深处，永夜马上要降临了。等这次永夜降临，雨季就来了，也意味着他在这个世界已经生活了1年。他感受着雨水打造身上的清凉，沉默着望向远处，没有讲话。今夜或者过几夜，就会有一个实力很强的大鬼率军从永夜里冲出来，攻打雨季防线。他已做好准备。狱主王奎走至身旁，小声汇报道：“我已经派人全部过了一遍，已经全部准备好了。樊玉做好了应对这次雨季的所有准备，不会有问题了。”好，陈凡轻点了下头。就在这时，从天边席卷而来的黑暗突然快速笼罩了整个世界。雨季降临了，巨大的鸡蛋壳将雨季防线全部笼罩进去，散发着淡黄色的光芒。轰！一道巨大的雷声突然响彻整个世界，发出的动静宛如盘古开天辟地一般。原本稀稀落落的雨水忽然变成瓢泼大雨，雨来了。他望向前方，暴雨如数一根钢针般，以撕裂一切的架势贯穿了江北上空。目光所及，只有一片咆哮且沸腾的灰雾，耳边响起大量哗啦啦的声音，那是雨水撞击在江北荒野的声音。一股熟悉的味道再次涌上鼻腔，那是下雨时的专属味道。陈凡望向眼前这一幕，突然轻笑了起来。熟悉的感觉，今年的雨好像格外的大。他转身望向安置在无名山顶上的那个巨大通天柱，此时柱子表面的纹路远远望去，正在不断闪烁，一道道闪电时不时劈向通天柱。如果那大鬼可以晚点来就好了，这样通天柱还能多吸收一点雷电，多了一个压箱底的手段，应付起来就更有底气了。王奎顺着陈凡的视线望向安置在无名山上的那根巨大的通天柱，瞬间明白了狱主的意思，迟疑了一下才开口道：“狱主，其实我感觉我们不用太过担忧，已经足够了。我们如今雨季防线的强度已经算江北4地最强的地方了，我觉得就算永夜前线的防线也不会比我们强太多。如果我们都挡不住，那江北4地也无人能活了，全得死，哪怕没有通天柱也足够了。”陈凡回头看了眼王奎，停顿了一会儿后才轻声道：“如果鬼物真的很弱，新大陆上的生灵就不会被屠戮一空了。我们比以前强，但我们不够强，如今的实力远远不够。更何况……”话音未落，一道极其粗大的闪电在樊玉上空猛地划过，紧接着一个巨大的五角光芒大阵缓缓浮现在樊玉上空，面积极大，大阵面积远超樊城的占地面积。大阵刚浮现出来后，便开始快速转动。很快，一头张牙舞爪的鬼物凭空浮现在空中，仿佛按下了开关般，越来越多的鬼物近乎一瞬间从传送阵里钻了出来。一眼望去，足足有数十万个鬼物从樊玉空中的五角光芒大阵里钻了出来，直至一头体型巨大的鬼物从传送阵里最后浮现出来，神情狰狞且兴奋地在狂风暴雨里高吼着：“樊玉，受死！”越来越多的鬼物近乎一瞬间从传送阵里钻了出来，一眼望去，足足有数十万个鬼物从樊玉空中的五角光芒大阵里钻了出来，直至一头体型巨大的鬼物从传送阵里最后浮现出来，神情狰狞且兴奋地在狂风暴雨里高吼着：“樊玉，受死！”声音近乎响彻这个江北上空。这一幕带给樊玉一众成员的压迫感极强，所有人几乎都僵在原地，眼里闪过一丝惶恐。王从天降，愤怒狰狞，这是他们所有人心目中的感受。很多樊玉成员都亲眼见过鬼物，但当数十万头鬼物悬浮在你脑袋上空时，距离地面也就几百米的位置，乌泱泱一片，带来的那种压迫感是和面对其他鬼物完全不同的。甚至有的樊玉成员在见到这一幕，已经双腿一软，下意识瘫在了地上。完了，狱主打造了雨季防线，却没想到敌人会从天而降。然而很快，空中那头神情且狰狞怒吼着的巨大鬼物感觉到自己身体并未处于下坠状态，有些下意识的疑惑道：“哎，怎么没掉下去？我身子怎么动不了了？”王身旁一头鬼王此时声音已经有些发颤的俯瞰着下方那长达14.8公里的雨季防线，颤声道：“那是5级城墙，升级方向清一色选择了净空，此地全面净空。”话音落下，这头刚才还兴奋率军袭来的大鬼，巨大的身躯瞬间僵在了原地，面色煞白，只感觉此时好像浸泡在一团极其粘稠的沼泽里，哪怕使出全身离去也无法动弹。完了，好像完了，不对，是真的他妈完了。他不应该用天阵的，应该用人阵的。他妈的，他们的消息只有数日的滞后性而已，但就数日，樊玉怎么就他妈搞出来这么大一片的5级城墙？还是他妈围起来的？站在雨季防线城墙上的陈凡，此时嘴巴无意识的缓缓张大，抬头望向空中那被净空领域束缚在空中的数十万头鬼物，难以置信的愣在原地，久久没有缓过神来。他想过敌人的进攻手段，都没想过敌人会从天而降。他的城墙净空，敌人是飞不过他的城墙的，所以他完全没想过这种进攻方式。只是他真不知道，还有阵法可以让鬼物从天而降，数量还真不少啊！陈凡半晌后才回过神来，呢喃着，一眼望去，密密麻麻的，足足有数十万头。虽然大部分都是低级鬼物，但也已经是一股极其恐怖的鬼潮了。若是直接冲击雨季防线，还真不清楚结果如何。毕竟他不知道这个体型巨大的鬼物是什么实力。至于现在，他不需要知道这些鬼物实力如何了。下一刻，安置在长达14.8公里雨季防线上，740座满级式神炮和148座满级防空炮依次被点亮。刹那间，原本灰蒙蒙的城墙上突然多出近千个被点亮的炮塔，宛如漫天灰雾突然多出繁星点点般。而这些被点亮的炮塔
开始缓缓调转炮口，将原本对准城墙外的炮口不断上扬，以大仰角直对准梵域上空那些将在空中无法动弹的大量鬼物。完了完了！如深陷沼泽，拼尽全力也无法动弹的大鬼，眼底深处闪过一丝恐惧，有些歇斯底里的拼命高吼道：“陈凡，陈凡，别杀我，别杀我！我给你做内应，3年后海底鬼潮登陆，我帮你打他们。陈凡，留我一命，条件你开。”则站在城墙上的陈凡望向响彻江北上空的求饶声，突然笑了起来。会求饶的鬼物有点意思，还是第一次见。留一命，他可以养一头异兽，但可从没想过养一头鬼物。740座满级式神炮，148座满级防空炮开始缓缓充能。下一刻，无数光柱划破夜空，雨季来了。不过这次下的是血雨，让这漫天血雨洒遍江北，让梵域目血腥生。一枚炮弹从式神炮炮管如离弦之箭般射向悬浮在空中的鬼巢，那是由猩红能量聚成的炮弹，一眼望去，摄人心魄。轰！无声的爆炸在空中响起，没有声音，但仿佛又震耳欲聋般，炸开的猩红炮弹将自身所携带的威力全都释放出去。瞬间，周围鬼物便化作粉碎，只有猩红血雨从空中洒下。但紧接着溢出的能量如血液藤蔓般以极快的速度朝周围鬼物笼罩而去，几乎瞬间便清空一片鬼巢。这是神炮的天道赐福效果，溢出伤害会朝周围蔓延而去。而这仅仅只是一发740座满级式神炮齐齐发射，而加在其中的148座满级防空炮，如烟花般在空中炸开的翡翠光柱，给这份由鲜血和灰雾组成的主旋律加了一份格外的色彩。雨季降临，大鬼率军如期袭来，所有梵域成员此时都怔怔地僵在原地，抬头望向头顶这一幕，久久未回过神。他们看见了人生最大的一个场面，数十万头鬼物如待宰羔羊般悬浮在空中，根本无法动弹，被迫遭受着火炮洗礼。鬼物数量在不断快速减少。我不服！皮糙肉厚又躲在人群里的大鬼，此时还有半条命，但看起来也已重伤濒死，满眼不甘地怒吼着：“人类误我！什么狮子搏兔，上用全力！狗屁！狗屁！全是狗屁！如果他坐镇后方指挥，如果他不身先士卒，如果没有那么多如果了，但凡有任何一个如果，他都有东山再起的机会。可惜他没有。”下一刻，数十道猩红炮弹直朝他冲来，大鬼此时也放弃了挣扎，看向那数十颗猩红炮弹，又低头俯瞰远处站在城墙上的陈凡，声音中满是怨毒，如癫狂般放声大笑了起来：“你也会死的！当鬼潮真正袭来那一刻，会在黄泉路上恭候你的到来。”声音戛然而止，数十发猩红炮弹将他彻底笼罩进去，整个身躯庞大，威风一时，手下拥有足足4头鬼王手下的大鬼，就这样化作血雨，和漫天雨雾融为一体。雨还在下，如灰雾的暴雨笼罩了整个江北，很快便将地面上的血液全都洗刷干净。战争结束了。陈凡从年初知道雨季可能会有大鬼袭来后，就一直为此做准备，做了足足1年的准备，就为了抵御大鬼的入侵。但世事难料，他也没想到这个大鬼会率军从天而降。陈凡站在城墙上，全程目睹了这场令人心神向往的血雨，很美，极具美感。狮子搏兔，上有权力，人类误我。站在城墙上的陈凡重复了一遍大鬼临死前说的话，也没撑伞，就站在城墙上，任凭漫天暴雨敲打在自己身上，笑了起来。人类还有一句话叫杀鸡焉用牛刀，也有姜还是老的辣，你学明白了吗？随便拽个词就拿来用。随后，陈凡才望向灵魂深处的永夜领主面板，在雨季来临前，他获得了一个蓝色品级的建筑转生塔，效果很简单，但凡是用领地范围内的建筑所杀死的敌人，将会彻底死亡，没有一丝复活的可能性。大鬼临死前说我们会再见的，他本以为或许对方有复活的手段，然而转生塔面板上清楚地浮现着一行字：以扼杀意外因素0，说明这个大鬼压根就没有复活的手段，单纯是在放狠话，我们会再见的。陈凡不由轻笑着重复了一遍这句话，他突然很好奇，自己如果临死前放狠话会放一句什么狠话，至少他觉得这句狠话有点不够狠。梵域再次忙碌了起来，一众梵域成员在各自队长的指挥下，开始迎着倾盆大雨清理着战场。就在这时，脚下城墙突然传来一道微弱的撞击声，陈凡身子前倾探出脑袋，才发现在城墙根部有一个猴头鬼正在卖力地敲击着城墙，只是城墙连一丝粉屑都未脱落。陈凡默默地望向这一幕，这一幕他1年前在老营地见过，只不过当他是比较狼狈，而现在望向这熟悉的一幕，他突然有些怀念1年前的雨季。渐渐的，越来越多的鬼物从永夜里走向灰雾，又从灰雾冲出城墙下，将整个江北防线渐渐围了起来。老朋友挺多啊！陈凡站在城墙上，默默地俯瞰着下方这一幕。是神炮并没有启动，这一发炮弹价格可不便宜，就这些零零散散的鬼物，打一发下去包亏本的。突然，陈凡眉头轻挑，望向从灰雾里走出来的数十个手持白色灯笼的鬼物，这他也熟悉，吊丧鬼很厉害。如果最后不是杀死了吊丧鬼头目，让所有吊丧鬼都随之身亡，他都会死，那是他经历过最大危机之一。下一刻，距离这批吊丧鬼最近的一门式神炮身上的纹路被缓缓点亮，一团猩红能量组成的炮弹刺穿暴雨，落在吊丧鬼中间。轰！这次有声音了，地面震动的声音响起，大量猩红能量如蟒蛇般开始四处弹射，在杀死吊丧鬼的瞬间，溢出的伤害朝四周快速溢去，将聚在城墙下的鬼物瞬间清空了一大片。陈凡面色微微古怪地望向下方那片惨烈的景象，和他想象的不一样，他想象的是神炮的溢出伤害瞬间清空分裂后的吊丧鬼，结果吊丧鬼压根没有分裂，成粉末了。他望向永夜领主面板上的转生塔详细信息，果不其然，多了一点变化：以扼杀意外因素
48转生塔竟然可以遏制分裂，分裂算复生，被营地范围内城防建筑所杀死的生物将彻底魂飞魄散，无法复生。片刻后，陈凡站在暴雨中，长呼了一口气后，才笑了起来，朝城墙下走去，准备回无名山。就在这时，灵魂深处的永夜领主面板突然有一个建筑在不断闪烁着黄光，陈凡心有所感，停在原地，朝这个建筑望去。观星台，梵域唯一奇观建筑观星台，这个因为沉寂太久，已经快被人忘记的建筑，在今夜开始不断发起预警。该建筑效果是可观测一大片区域的鬼潮动向。果不其然，约莫1炷香之后，风来了，大批如潮水般的肉虫鬼从永夜里穿过灰雾，不受控制的朝城墙上直撞来。噼里啪啦，阵阵鞭炮声不断响起，绿色的粘稠液体不断炸开，腐蚀性极强的液体开始腐蚀城墙。只是腐蚀性液体被雨水冲淡了，压根腐蚀不动。祭坛全程未被触发，5级城墙仅只是矗立在江北，便如天堑般。陈凡站在城墙上俯瞰着下方这一幕，默默欣赏着一枚枚鬼石伴随着肉虫鬼的自爆跌落在地面上，散落的绿色粘稠液体。另外一边，新大陆依旧是热火朝天的工作状态，瘸猴正坐在新大陆1号据点城墙上清点今日开采出来的鬼石数量，下意识抬头望向前方，突然微微僵住。永夜降临，正常来讲，他看向外面只能看见极致的黑暗，除此之外什么都看不到。但他下意识抬头的时候，却发现在黑暗中有一条不见尽头、极长无比的幽绿光芒，那个方向正是雷雨海域的方向。瘸猴面色微变，快速从海里掏出传音符，将这件事情1五1十的汇报上去。最后犹豫了一会儿后，又补充了一句：“少爷，雷雨海域开始散出一些幽绿色的光芒，不知道是什么，但看起来并不像是封印解除，没听见有什么特别大的动静。恰好是江北雨季降临的时候，雷雨海域开始散发这种光芒的，我怀疑两者可能会有一定联系。”与此同时，新大陆深处悬浮在空中的非洲，王麻子独自一人站在非洲边缘，望向前方。他看见远处地面上有一个巨大无比的坑，那个坑看起来并不是自然诞生的，而是被轰出来的。他计划准备天亮后近距离去观察这个天坑是什么。这一夜，新大陆那边不少梵域成员已经进入梦乡了，而梵域这边则是很多人都辗转发测，难以入睡。尸块已经清理完毕了，一宝鬼石什么的也都收集起来，缴了上去，工作已经完成了。只是今夜雨季降临后，漫天烟花那一幕令他们久久难忘，迟迟无法入睡。而在梵域无名山1号洞穴的城墙上，陈凡正听着耳旁王奎汇报那波鬼物掉落的收获，他一边听着一边打量着手里这枚鬼石，4级鬼石，仅此一枚便价值1万枚鬼石，这是他第一次见这种品级的鬼石，从那只大鬼身体里挖出来的。不错，他打量了一会儿后，将这枚鬼石放在怀里收了起来，不打算入库了，留下来当收集品，他挺喜欢。除此之外，王奎站在一旁汇报着，还掉落了不少异宝，所有异宝均已入库，等狱主你去查看。其中那头大鬼临死前，鬼气化作了2个异宝，光芒最盛。言罢，王奎将手里的2个异宝呈了上去。陈凡眉头忽皱，这2个异宝足以顶得上数百个白色品级的异宝，2件异宝均是黄色品级。第一件异宝是一块石头，老朋友了。异宝名称天道石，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作用在任意建筑上，可让该建筑拥有一个天道赐福效果，且可生效在营地名下所有同类型建筑上，仅可作用在满级建筑。不错，陈凡笑了起来，将天道石塞进怀里，琢磨着待会儿用在哪个满级建筑上。至于另外一件异宝，则是一个特殊类异宝，看起来像是棉花糖一样，如同云朵般，摸起来软软的。不同的是，通体呈黑雾色。异宝名称劫云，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劫云，可安置在营地内，消耗鬼石，劫云会小范围集中降雨，并伴随电闪雷鸣。陈凡眉头微微皱起，若有所思地思索着，是个可以控制天气的异宝，品级虽不高，但光是能控制天气这一点就非同寻常了。虽然只是小规模降雨，但也很有用了。坐在城墙上的他抬头望向无名山悬崖墙壁上，永夜已经将通天柱笼罩，但在漫天雷声中，他能清楚地看见通天柱的进度条正在快速增长，已经来到17%了，估计要不了几天便可来到100%。而这个劫云便可以在非雨季的时候为通天柱充能。这个异宝的品级强不强，主要得取决于通天柱强不强。另外一边，永夜大陆深处，盘膝坐在地上的中年男人缓缓睁开眼，抬头望向黑暗深处，他感觉到有人来了。那位，一道有些深沉的声音突然在黑暗中突然响起：“你已被困此38年了，还是不愿意回答吗？真的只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对你没有任何害处。”正在闭目修炼的中年男人闻声突然笑了起来，他听得出来对方有些着急了，语气中夹杂着一些急促。看来永夜前线战况对于你们鬼族来讲并不乐观，是有点。黑暗中的声音也没否认，坦然承认永夜前线的防守极其森严，很难冲进去，但要不了多久了，人力中有限，鬼族其实并没有你们人类想象的那么暴虐，我们只是想要一片栖息之地而已。但如果你能告诉我那座大陆的位置，我们鬼族可以放弃进攻永夜大陆，前往那座大陆，这样对我们都好，不是吗？呵，中年男人轻笑了一声，也不言语。黑暗中的声音沉默了许久，或许是觉得自己太过强硬了，又变得有些低声了起来。你身上没有永夜大陆的天道烙印，我知道你不是永夜大陆的人，你来自其他大陆。在此之前，鬼族从来不知道这个世界除了永夜大陆，还有第2处大陆。你给鬼族带来了新的希望，你很特殊，我们杀不死你，但我们知道你会因寿命流逝而死。你想一直被困死在这里不成？中年男人突然
然笑了起来。38年了，你们就没有朝外探索过？这永夜对你们可没什么限制。永夜是没限制，但永昼有限制。鬼屋白天倘若出现在太阳下，无论何等实力，都会被灼烧致死。也就伟人鬼能在黄昏时出现在永夜大陆。黑暗中的声音有些愤愤道：这些年，鬼族派出无数大鬼，以各种手段尝试渡海前去海的尽头，死了不知多少大鬼，但看见的只有一条不见尽头的雷雨海域，不小心被卷入，会一直深陷其中，无法挣脱，饱受折磨之苦。我们怀疑那条不见尽头的雷雨海域，甚至将整个永夜大陆都笼罩了起来。派出去的那些大鬼，若是派遣至正面战场，说不定已经攻入了。则中年男人再次笑了起来，认真低头拨弄着身旁吞天鳄身上的鳞甲，随意道：别美化你没走过的那条路，说不定结果会更差呢。至少你们看见了雷雨海域，怎样，风景不错吧？见中年男人完全没有开口的声音，黑暗中的声音沉默了许久后不再讲话，缓缓离去。中年男人盘膝坐在地面上，继续认真拨弄着吞天鳄身上的鳞甲，只是神情渐渐恍惚飘远。他不是永夜大陆的人，或者准确的说，他不是人，他是机缘巧合之下形成的特殊产物。整个世界像他这种产物，大概也只有他一例了。他已经没有家了，如今他唯一的执念就是尽自己残躯所能，尽可能庇护住永夜大陆。结果或许是差的，但他尽力了。老大，在那黑影走后，趴在地面上的那头体型较大的吞天鳄才瓮声道：你真的不会死？当然。中年男人轻笑着：怎么做到的？因为中年男人停顿了一会儿后，才轻声道：在很久很久以前，我就已经死了，现在处于一种什么状态，我自己都不知道。不过如今的我比以前多了些感情，也多了些思考能力，感觉也还不错。老大，你实力那么这么强，以前是怎么被人杀死的？没人杀我，没人杀你。老大，你怎么死的？我自爆了，自爆。趴在男人脚边体型巨大的吞天鳄眼中闪过一丝憧憬。那像老大你这样的实力，自爆的威力一定很大吧？当然。中年男人笑了起来，用一种极其夸张的语气比划着双手，有这么大呢，足以将永夜大陆炸沉。厉害！吞天鳄完全没感觉到中年男人是在以一种夸张的语气去讲，反而是极其钦佩的向往道：大丈夫当如此。噗呲，中年男人摇了摇头，忍不住笑了起来。这些年有这2条吞天鳄陪在身边，他感觉自己笑的次数明显比以前多了许多。只是停顿了半晌后，还是复杂的低声道：没你想的那么豪气，我是在即将落败时被迫自爆的。说起来其实是有些狼狈的，那肯定也给予了敌人沉痛一击吧。当然，敌人一点好处没落到，那就足以了。也就是吞天鳄的前爪比较厚重，不太适合比大拇指，不然此时这头吞天鳄肯定要比划出一个大拇指来。中年男人笑了笑，没再讲话，渐渐沉默了下来，思绪渐渐飘远。他有点想家了，可惜他的家已经没有了，他也再回不去了。没人能穿过那片雷雨海域，除非出现不合理的奇迹。天亮了，在永夜大陆，永夜如潮水般退去，太阳渐渐升起时，新大陆的永夜也随之退去，太阳也随之升起。从非洲船舱里走出来的王麻子站在甲板上，望向远处那个不见尽头无比巨大的深坑。因深坑面积过大，导致如果不从空中俯瞰望去，都很难看出来这里是个坑。这里就是他们今日的探索的目标。天亮了，可以出发了。非洲从空中一路逼入深坑，前进的距离越深，他们能看见的深坑全貌就越多，直至距离永夜降临还有半个时辰，他们终于来到这座深坑的最中心处。他们足足飞了1日才飞到这里。甲板上的王麻子小心翼翼地嘱咐身旁手下，他俯瞰着下方深坑，根本不是那种自然形成的地貌，伴随着高度渐渐降低，深坑的细节也映入眼帘。那坑壁并非粗糙的岩层，而是呈黑曜石般的琉璃质感，极其诡异。终于，非洲落在深坑底部，深坑周围什么都没有，没有鬼谷，没有鬼石。王麻子小心警惕地走出非洲，站在深坑底部扫了眼四周。别说，虽然看起来感觉不结实的，但这一脚踩下去还是极其结实的。两两一对，四处探索。此处已和樊玉失联，等探索完毕后，他会将消息传回樊玉。3日后，坐在城墙上的陈凡眉头微微皱起。王麻子已经失联3日了，也不知是否遇到了什么危险。此时距离雨季已经过去3天了，新大陆那边的开采工作一切正常，就是王麻子已经失联很久了。失联前的最后一则消息是说准备去探索一个深坑，如今一直未归。就在这时，新大陆那边的传音符将消息传了回来，说王麻子一行已经返程了，所有人平安归来。但王麻子有些虚弱，像是被饿的。陈凡这才轻松了一口气，活着回来就好，等王麻子缓一下再询问遇到了什么事情，怎么还能被饿到虚弱的。随后他才望向安置在无名山顶部的通天柱面板，可在雨季吸引闪电，并将能量聚集起来，需要时爆发出去以御敌或作他用，攻击范围可超过营地范围，升至下1级，所需1万枚鬼石，目前储存进度100%。在昨天夜里，这根通天柱已经储备进度已经达到100%了。他准备去看看威力如何。很快，95龙辇冲出雨幕，来到无名山顶端。此时通天柱的进度已经达到100%，面前也多出一则面板，面板上是江北荒原的俯瞰盖图。他望向面前这幅悬浮在自己面前、不断缓缓闪烁的半透明地图，试探性的轻点江北荒原一处。下一刻，眼前半透明地图上突然浮现出一行猩红字体：坐标已选定，是否发射？发射！陈凡顿时僵在原地，眼里满是懵逼。通天柱的面板写得明明白白，可储
储存雷电之力，并御敌。他本以为会像是光棱塔那样爆发出雷电攻击，结果发射这2个字眼是什么意思？他视线停留在通天柱面板上的那行小字，攻击范围可超过营地范围。良久后，他才深吸了一口气，再次看了眼自己选定的位置，那里是江北荒原的荒地，距离繁域雨季防线足足有10几公里。这个位置绝对不会有人，没人会在雨季里跑到这里来。不对，陈凡从怀里掏出鬼皮地图，仔细扫了一遍，在确定江北荒原没有一座鬼火处于燃烧状态时，才放下心来。他有点怕炸到人，他抬起手指按向面前半透明地图上的发射2字。就在这时，无名山顶的地面突然开始缓缓震动，面前这座数百米高的通天柱也同样开始快速高频震动。不是吧？陈凡喉间微微滚动，眼中闪过一丝难以置信，没有丝毫犹豫，钻进95龙冕，朝一旁快速逃去。数息后，仿佛最后冲刺般，地面狠狠地震动了一下，紧接着他看见了那根巨大的数百米高的通天柱，雕刻在通天柱表面的纹路从通天柱底部开始点亮，快速向上蔓延。眨眼间，整根通天柱的纹路都被彻底点亮，在雨幕中显得极其刺眼。下一刻，当通天柱表面纹路的光亮来到最巅峰时，通天柱的外壳开始快速脱落并碎裂，重重落在无名山底部，露出其中一根已经悬浮在空中、较为细长、约莫10几米高的通体笔直的圆形柱子。此时，这个破壳而出的圆形柱子整体晶莹剔透，宛如云吞般，能依稀看见有无数闪电在柱子内不断疯狂游荡乱窜。而在柱子尾端，无数正在喷涌而出的雷电为这根圆形柱子提供推力，柱子开始升空，速度越来越快，直至飞入云层消失不见。但很快，他再次看见了那根圆柱子，已经在10几公里外，正以一种大仰角的架势，爆发出极快的速度，直朝地面俯冲而去，携毁天灭地的威势刺穿雨幕，直撞向地面。首先映入眼帘的是蓝，一种极致纯粹的蓝，夹杂着一丝丝惨白色。无数闪电在10几公里外的雨幕里炸开，冲天而起。紧接着，他听见了震耳欲聋的雷声，比雨季里的雷声更重，像是积攒了许久的雷声终于爆发出来一样。陈凡走出95龙冕，有些恍惚地看了眼远处炸在雨幕里的无数狂暴闪电和旁边不远处洒落在地面上的通天柱残骸。他是真没想到，这个所谓的发射是将整根通天柱发射出去。他以为只是发射雷电的，所以这个巨大的通天柱仅仅起到一个蓄力的作用，真正储存的地方是核心那根较小较窄、晶莹剔透、半透明的圆柱子。没有停留，陈凡乘坐95龙冕从无名山上飞下去，直奔通天柱的目标地点而去。没多久，陈凡来到了这个10几米宽的深坑面前，已经过去有一段时间了，现在还能看见有残留电弧在深坑表面不断闪烁。不应该杀的。他站在95龙冕上，望向面前这个边缘闪烁着雷弧的深坑，突然后悔杀死那个大鬼了，当时就应该囚禁在空中的，这样他就可以试试这个吸满雷电的通天柱能不能对大鬼造成威胁了，能不能再来个大鬼让他是失手啊？这些战斗经验都需要有鬼物来配合他才能知道梵域各个建筑的具体威力。回去没有丝毫犹豫，陈凡立刻再次朝无名山赶去，他要像那群猴子般在无名山上种满通天柱。这哪是什么通天柱啊，这分明是万里巡航导弹。一炷香后，陈凡出现在了梵域港口位置，看了眼四周，略微满意的点了点头，这里不错。他画出一大片区域后，在这里打造了一个通天柱，并消耗了45.5万枚鬼石后，他将通天柱升至了10级，这也是通天柱的满级。面前缓缓弹出一则面板，通天柱升至10级，已升至满级，无法再次提升。获取满级效果满目疮痍，威力提升，这是梵域的第11个满级建筑。不过他还是第一次见如此直白的满级效果，一个满目疮痍，一个威力提升，够直白的。他望向面板，这根被他升至10级的通天柱，总进度是1万分之0，总进度1万。1级通天柱的总进度是100，10级通天柱的总进度是1万，也就是说威力相当于得到了100倍加强。当然，同理，储能时间也增加了100倍。在雨季里，他花费了3日，将一根1级的通天柱进度填满。按照这个进度来算，填满一个10级通天柱需要300天，雨季30天，也就是10年。10年，陈凡渐渐沉默下来。虽然通天柱10年后会成为一个大规模的杀伤力武器，但3年后海底鬼潮就要登陆了，他还指望通天柱可以在海底鬼潮大亮相吗？他等不了那么久。不过他突然又笑了起来，好巧不巧，他刚获得了一个名为劫云，可以控制局部天气的异宝，可以大大增快储能时间。具体储能多快，他还没做实验，这个得等雨季结束了再做。先打造通天柱再说。很快，在消耗了455万枚鬼石后，他打造了10根满级通天柱。下一刻，他从怀里掏出劫云扔在空中，眨眼间，这个小巧的劫云升在空中后开始快速变大，劫云内有不断弧形闪电闪过，开始降雨，并时不时劈一道闪电。在做完这一切后，陈凡才望向眼前这一幕，满意的点了点头。劫云的覆盖面积不小，完全可以将这10根满级通天柱安置进去，并且还能再塞下4、5根的样子。这片区域打造满级通天柱，至于这片区域外面就不打造满级通天柱了，充能不满的，打造大量刚好3年后充能满的就可以。终于，很长一段时间过后去，陈凡站在原地，双手叉腰，有些微微喘气的望向面前他打造的大量通天柱，满意的笑了起来。3年后便是这批通天柱启动之日。不错，陈凡满意的点头咧嘴笑了起来。他很喜欢这个建筑，通天柱这名字有点不贴切。他单手撑着下巴思索道。片刻后，他很快做出决定，满意点头道：“就叫梵域巡航导弹吧。”就在这时，陈凡怀里的传音符发烫，里面传来瘸吼有些慌乱的声音：“少爷！”王麻子身子差不多恢复
复正常了，但神情有些惊恐，像是撞见鬼了一样，说要亲自当面给你汇报，现在就要坐高铁回梵域。陈凡眉头微微皱起，听起来像是遇到什么大事了一样。再次看了眼自己部下的那批通天柱后，大步朝港口走去。新大陆，陈凡走下高铁后，时间已经来到了下午。他并没有第一时间去找王麻子，而是站在新大陆1号据点的城墙上，望向外面，看了一圈后，才望向身旁的瘸猴。走吧，去找王麻子。很快，瘸猴在前方带路，来到一个水井旁，然后无奈地望向王麻子那明显不太正常的精神状态，便先离去，将空间留给王麻子和少爷两人。陈凡望向趴在水井边缘望向井底的王麻子，眉头微微皱起。王麻子状态确实有些不太对，他上次离开新大陆时的时候打造了不少水井，用于补充淡水。此时王麻子就这样趴在井边，望向水底，像是中邪了一样。他单手拄着翡翠手杖，走至旁边桌前，拿起茶壶给自己倒了一碗茶，又倒了一杯茶给王麻子送去，站在王麻子身边轻声道：“王麻子，我来了，有实话慢慢说，你现在有点失态了。”话音落下，身体明显还在虚弱状态的王麻子突然转身望向陈凡，双手颤颤巍巍接过茶碗，眼眶里闪烁着泪花，颤声道：“狱主，我成天道了。”噗！陈凡刚送进嘴里的茶水一下没忍住，全喷在王麻子脸上。数息后，陈凡才深吸了一口气，将茶碗放在一旁，缓缓捉在井边，沉默许久后才轻声道：“可是遇到了可以制造幻境的鬼物，你将前后过程全都讲一遍。”天道，这太扯了，8成是中邪了。好，或许是被喷了一脸茶的缘故。王麻子此时也显得冷静了不少，开始陷入回忆。3天前，我率领商阁成员遵狱主令前去探索新大陆深处，发现了一个极大的深坑。我们足足飞了1天，才落到深坑中心。深坑内的地面是黑曜石一般的琉璃感，像是遇到巨大冲击后形成的。落地后，我就让商阁成员2两1队四处探寻。但就在这时，我突然感受到一股强大的吸力从地底传来。下一刻，深坑中央地面突然多出一条裂缝，将我吸了进去。当我再次睁开的眼的时候，出现在一个地底深处的岩壁洞穴内，周围没有任何缝隙。但奇怪的是，我呼吸却正常，而且没有感受到任何异常感。我醒来后，第一时间尝试用传音符联系地面上的商阁成员，但却无法使用。不是距离过远，是根本无法激活。洞穴岩壁不大，什么都没有，空无一物。就在这个时候，我在墙上看见了一行雕刻出来的文字，不是我们认识的文字，就像是小孩涂鸦一般乱画的。但我在看见那行文字的时候，立刻进入了一个可能是幻境的地方。我的思绪飘在空中，飘得极高极高，俯瞰着整个新大陆。王麻子停顿了一下后，身子再次忍不住站立起来，颤声道：“那应该是数千年前我们所在的位置。7道蔓延数千公里的防线，宛如天堑一般矗立在海岸线，而在墙后有好多人正在不断运输各种物资。在防线外是遮天蔽地的漫天鬼物，数量好多好多。与此同时，我看见新大陆各个区域都在同时遭受大批鬼潮冲击。我不知看了多久，我看见新大陆一点一点沦陷，一盏盏鬼火熄灭，永夜渐渐覆盖了整个新大陆，直至仅剩最后一片区域，只有少部分人类还躲在城墙后做着最后的反抗。我看见鬼巢里出现了一头鬼，那头鬼足足有数十米高，3头6臂，每一个手里都握着一柄巨大的锤子。那个巨大的鬼物抬头望向我，声音很大，几乎响彻天地。他问我是否愿意成为他们鬼族的天道。我甚至能清楚地看见他的视线在落在我身上。那个时候我才知道，我这个可以俯瞰整个大陆的视角是天道的视角。我嘴巴张合，想要开口讲话，却一句话都讲不出来。我身子像是不受控制一样，最后看了眼被永夜渐渐吞噬的新大陆，突然发出笑声，紧接着便炸了。巨大的爆炸，刺骨的疼痛传遍我的体内。我被疼昏过去的最后一眼，是巨大的爆炸在平原上炸出一个深坑。与此同时，大量七彩光芒从爆炸中心瞬间朝新大陆涌去。那个3头6臂的鬼物第一时间化作血雾，所有触碰到七彩光芒的鬼物都化作血雾，连同仅存的人类也一同化作血雾。距离新大陆较远还未登陆的鬼物，则是慌不择路的朝远处的雷雨海域涌去。而七彩光芒在触碰到雷雨海域时便顿时散去，只有小部分鬼物冲进雷雨海域里侥幸逃生。当我再次醒来的时候，已经出现在了非洲上。商阁成员说找我找了3天，最后在我消失的位置，也就是深坑中心找到了我，然后正在带我返程。我清醒后，第一时间就想将这个消息告诉狱主你。或许是将话都说完了，原本有些惶恐的王麻子，此时也变得轻松不少。天道这个词对于王麻子这种土生土长的江北人来讲，那就和神明一般，光是听见这个词就有些惶恐了，更别提是带入到天道的视角去。陈凡面无表情的沉默在原地上，久久不语。他听明白了，王麻子并不是成为了天道，而是进入了新大陆天道的视角，近距离观摩了新大陆最后一战的场面，就像他当时拿到不灭天师的玉简，看见了上古时期江北最后一战一样。这是很正常的手段，不正常的是他的视角是不灭天师，王麻子的视角是天道。陈凡沉默许久后，才面色复杂地望向王麻子，轻声道：“麻子，那天道自爆所诞生的笼罩整个新大陆乃至附近海域的七彩光芒，既然能诛杀所有鬼物，威力自然不弱，而那雷雨海域却能稳稳挡住这种自爆威力，甚至还能为部分鬼物提供庇护，足以说明这雷雨海域的恐怖。你能跟我讲讲，你是怎么做到在雷雨海域来回跑了2趟的？”王麻子愣在原地，此时也才反应过来，他好像干了一件非常离谱的事情，挠着后脑陷入回忆思索了许久后，才迟疑道：“就那样过去了。雷雨海域里虽然雨大风大，一直电闪雷鸣，但雷电也不会劈海船，雷雨海域里的鬼物也不会攻击海船，只要运气好点，不被海浪卷走，船不翻就过去了。”
陈凡沉默着没有讲话。如果真有这么简单就好了，他估计王麻子应该是运气极好，刚好误打误撞的走到了雷雨海域里唯一的一条生路，还来回都恰好走到。良久后，陈凡才拍了拍王麻子的肩膀，轻笑道：“放轻松，你只是以天道的视角看了新大陆最后一场战争而已，不至于太惶恐。不过樊玉得发展的更快一点了，免得永夜大陆的天道觉得前线可能撑不住了，也效仿新大陆天道直接自爆，就有点糟糕了。”王麻子点了点头，和狱主说完后，他感觉心里舒服了不少。随后，他将记录着古战场位置的地图交给陈凡，事情便告一段落。随后，让魏魏乘坐非洲，和商格一起踏上探索之旅。不过，这次的目标是王麻子刚探索完毕的那座深坑。魏魏全程趴在非洲上，稀奇且兴奋，感受着这种飞在空中的感觉。但在行驶3日，视线已经能渐渐看见深坑轮廓后，他那灯笼大小眼睛里的笑意突然渐渐僵住。他此时只有一个想法，那就是千万别发现地精。这要是发现地精了，得挖多久啊？但当非洲落在深坑边缘时，魏魏急爪子下去，望向后爪上那重重一块的地精，又抬起扁扁脑袋望向那不见尽头的深坑范围，眼里第一次人性化的浮现出了绝望。这里真的有地精，而且有大量地精。嘿，众人从非洲走下来，站在深坑边缘，个个极其兴奋。商格在新大陆上发现了大批地精，又是一大功，每个人都很激动，只有魏魏呆呆的僵在原地，茫然的望向远处。但是我们目前的主要开局手段是魏魏，除了魏魏没有太好的开采手段，魏魏现在的精神状态处于有些懵逼状态，要想全部开采出来，怕是得耗上个近10年功夫。陈凡嘴角抽了抽，他给这事儿忘了，一个天道自爆炸出来的坑，肯定小不了，让魏魏一个人去挖，那确实是个铁饭碗了。魏魏基本上半辈子都得搭在这个深坑里，慢慢挖吧，挖到天荒地老。你等会儿，他切断了和王麻子的传音后，又联系上在樊玉天气阁内的赵生平。赵生平，问你个事儿，用地精打造的锄头能加快挖掘速度吗？能。传音符里的赵生平回复的斩钉截铁，但声音里还是夹杂着疑惑。当然呢，地精是很不错的材料类天材地宝，用地精打造的锄头肯定能加快挖掘速度，但是这属于暴殄天物了。知道了。陈凡再次挂断了和赵生平的传音，重新联系上了王麻子。你安抚下魏魏的情绪，告诉他不需要全部挖掘完毕，只需挖一部分就可以，以后有时间了慢慢挖。时间在这样的宁静中很快一点点过去，20天转瞬而逝，伴随着阴云散去，雨季结束了。雨季结束的第一天，江北再次缓缓恢复了往日的热闹。陈凡拄着翡翠手杖站在雨季防线的城墙上，望向久违的晴空万里，俯瞰着远方江北荒原，轻笑着没有讲话。雨季结束了，这1个月内，樊玉在没有任何干扰的情况下发展的极快，新大陆那边的开采进度也很喜人。雨季结束后，江北樊玉开始在关西平原各个势力之间流传了起来。这其中，对江北樊玉信息了解最大的是屠仙圣地。屠仙圣地的圣主此时正默默地坐在茶桌前，望向手下递来的一份份情报，嘴角不断疯狂抽搐。10几年前，他得知那位离开无名山，被困于某处，并在无名山内留下了可培育雪莲花成熟的大阵。本着无主之物，有缘者居之，天与不取，反受其咎的道理，他就派人去了，亲自派遣由于宁儿带队，潜伏在距离无名山最近的江北城里江北陈家。待无名山成熟的第一时间，就立刻摘取。完美计划。他甚至还派出了少秋，那个曾经在关西平原创建了弑神殿的家伙，再加上其他一行人。然而，就在上次雨季的时候，于宁儿的命牌碎裂，其余一行人的命牌也已彻底碎裂。至于少秋，应该也死了。屠仙圣地没有少秋的命牌，他就知道这行人是凶多吉少了。不过他也没再派人去无名山，毕竟拾取无名山雪莲花的这个任务，在屠仙圣地的评级并不算特别高，不值得再派人去了。他甚至都快忘记这个事儿了。直至最近突然听到樊玉的崛起，狱主陈凡便是当年江北陈家驱逐出去的私生子。屠仙圣地的圣主坐在茶桌前，开始捋着这其中的逻辑关系。他得判断樊玉和屠仙圣地到底有没有仇，应该没仇吧？陈凡被驱逐出江北陈家，这事儿可不是他授权的，他有点惧怕樊玉。良久之后，屠仙圣地圣主长松了一口气，笑了起来。逻辑捋清楚了，应该是没仇，那些事情应该也算不到屠仙圣地头上。就在这时，茶室门被推开，又是一则消息被送到茶桌上。樊玉暗格阁主名为少秋，他脸上的笑意缓缓僵在原地。少秋竟然没死，还加入樊玉了，这回是不是就有仇了？不对，这也不能算有仇吧？他是囚禁少秋不错，但少秋潜入他屠仙圣地，他囚禁一下不过分吧？再有仇，也是少秋和屠仙圣地的仇，不能将樊玉拉进来吧？他低声嘀咕着，坐在一旁全程面无表情的大长老早已对此习以为常，这就是圣主的办事风格，他已经习惯了。又过去3日，雨季结束后，寒风从江北刮向关西平原，伴随着这道寒风的还有樊玉。几乎一夜之间，关西平原不少人就已经知道江北崛起了一个神秘的势力，名为樊玉。而在屠仙圣地旁边的凡人城池内，少秋正带着暗阁成员坐在城池内
内最高一座茶楼的最顶层包厢内，透过窗外望向不远处的那座山峰，眼里满是跃跃欲试。这座山峰上便是屠仙圣地。8年前，他尝试潜入屠仙圣地，以失败告终。如今，他修为早已突破武王，来到14级，而且手里还有地精打造的专武和夜行衣。他非常想再试一次，能不能前进去？可惜这次是身负任务，需要前往关东平原，不能随意尝试。走了，他放下手中茶杯，走出包厢，朝楼下走去。他的任务是去探查关东平原的海岸防线情况，需要一路南下，尽可能探查到足够多的相关信息，然后在今年雨季前返回樊玉进行汇报。又过去了1个月，少秋一行人连续奔波数日，终于来到了镇鬼关，屁股蛋都快裂成2半了。少秋有些嘟囔的从骷髅马上跳下来，望向前方的镇鬼关。过了这里，便是关东平原了。镇鬼关是个防线废墟，走，找个地方歇息下。他牵着骷髅马大步朝一家废墟下的站点走去。来，几位爷这边请。招待他们的小二颇为热情，小二将少秋几人引进客栈，又挤眉弄眼道：“那个几位爷要玩点啥？找点乐子不？”少秋有些无奈的叹了口气，这里的人确实服务不一样，一个临时歇脚的地儿还和青楼抢上生意了。你们要玩吗？给你们找2个，你看看你们喜欢年轻的还是年龄大的？这位爷，你误会了，我们这里没有那些，不是那种玩法。那是什么玩法？几位爷，你们随我到后院来，走去看看。很快，一行人在小二的领路下来到后院。很快，一阵阵嘈杂声便传来。后院一个台上的8角龙边上，近100个人围在台下打气助威。龙内2头鬼物正在不断龇牙咧嘴的向对方发出恐吓。2头鬼物身上已满是鲜血，伤痕累累，显然已经处于濒死状态。几位爷，这叫鬼斗，你们可以在开始前压住，认为哪头鬼物会赢。小二在旁边开口介绍道。而少秋已经彻底懵逼在了原地，抬头望向头顶那悬空的太阳，这也不是黄昏啊，笼内的也不是伪人鬼。狱主让他来看关东平原战况如何，现在看起来关东平原频频告捷啊，鬼物都抓来决斗了，就这架势，已经马上要反攻了吧？永夜尚未降临，你们这鬼物是什么情况？他彻底懵了，他这辈子还真就从没见过这一幕。嘿嘿，小二有些得意的笑了起来。全天下独一份，整个永夜大陆你找不到第2个有鬼斗的地方。我们这里不少客人，可都是从大老远专门赶来的。怎么样，稀奇吧？要不来一手，我可以给你们找个桌子，让人将肉和酒送来，你们边吃边看。少秋没有讲话，只是默默从怀里掏出一个本，这都是他回去要汇报的事情。外面的世界太乱了。在将这个信息记录完之后，少秋才眉头紧皱望向笼子里的那2个浑身遍体鳞伤、明显没有理智、正不断嘶吼的鬼物，可是用了某种异宝。但永夜大陆如此之大，有让鬼物白天活动的异宝也很正常。当然不是。小二嘿嘿笑了一声，也没隐瞒，直接道出真相。我们这客栈临镇鬼关废墟，这鬼物啊，只有在关外关东平原那片区域才能在白日存活，倘若带到关内来，哪怕就几步距离，也会瞬间暴毙而亡。原本也是不行的，但这次雨季过后，关东平原就发现了一些零零散散能在白天生存的鬼物。少秋眉头紧紧皱起，沉默着没有讲话。这事儿怎么看怎么不正常，他不知道这些人怎么还有闲心搞鬼斗的。鬼物能在白天存活，那对整个大陆都是一个极其严重的灾难性噩耗。鬼物怎么可能在白天存活？除非关东平原可能沦陷一半了，才会出现如此漏洞。一旦7号防线崩溃，那无数鬼巢将会畅通无阻，一路北上，要不了多久就能兵临城下，抵达江北。这一路上的所有生灵都会因此而亡，必须尽快探查清楚关东平原的7号防线究竟是什么处境和状况。另外一边，此时距离雨季已经过去1月之久，在这1个月的时间内，陈凡消耗掉了3.56亿枚鬼石，将原本14.8公里的雨季防线延伸至114.8公里，还差55.2公里，他的江北防线整个雏形便可彻底打造完毕。鬼石不够用了，接下来只需再等新大陆那边开采1个月，就能将这个江北防线打造完成。1月后，陈凡起了一个大早，精神饱满，乐呵呵地查看过樊玉仓库内的鬼石储备后，才朝城墙走去。如今的雨季防线已经彻底更名为江北防线，不再将樊玉领地护在其中，而是以一条近乎笔直的直线沿江北海岸线矗立，还差55.2公里。陈凡翻身骑上骷髅马，站在江北防线的尽头，望向空无一物的前方，深吸了一口气后，骷髅马开始快速奔腾起来。当马蹄即将落在空中时，一道快速凝成的5级城墙稳当当的出现在了马蹄下。骷髅马一路向前，仿佛提底生连般，每跑一步，前方就会多出一道5级城墙，直至天色渐渐黑了下来，陈凡才缓缓翻身下马，站在城墙上，望向前方那座高耸入云的山峰。江北防线和这座山峰紧紧相连，这55.2公里的防线消耗了他近乎2亿枚鬼石。至此，170公里的江北防线雏形已成。陈凡站在城墙上，望向渐渐暗下了的天色，看了眼身旁那和江北防线相连高耸入云的山峰，又望向不远处不断翻涌的海面。半晌后，又转身望向身后那不见尽头的防线，他笑了。耗时1年半，一条长达170公里的江北防线，清一色5级城墙，清一色鬼血纹路，清一色净空，这条堪称是奇迹的防线被他完成了。樊玉将会在2年半后的海底鬼巢登陆中镇守江北。不过，如果海底鬼巢不提前登陆的话，他要将这道防线升至6级城墙，来做到彻底万无一失。陈凡很快回到无名山，天色已经渐渐黑了下来。忙碌了一天，他也有些疲惫，给自己泡了一壶热茶后，坐在1号洞穴的城墙上，听着王奎在耳边汇报。狱主站在一旁的王奎汇报道：如今是3月初，刚开春，这些日子新大陆的开采进度很不错，没发生什么意外。倒是关西平原那边依旧没有找到鸡。屠仙圣地派
人给樊玉送上了不菲赔偿，并且写了封信，洋洋洒洒几千字，表明樊玉和屠仙圣地彼此之间没有仇恨，都是一些误会，愿意用鬼石来填补这些误会。陈凡靠在摇椅上，嘴角微微抽了抽，他的计划被打乱了。他的计划很简单，杀鸡儆猴，以雷霆之势镇杀关西平原的一个势力，来以此威慑其他蠢蠢欲动的势力。这只鸡他早都找好了，就是曾经派人来谋划无名山雪莲花的屠仙圣地，但这位的行事手段实在是让他有点摸不准，连续派人送了3封信过来，每封信都在讲述樊玉和屠仙圣地没仇，每次随信封而来的还有赔偿，数目不小，态度这么好，整得他都有点不忍下手了。但不宰个鸡，又很难展示出樊玉的势力啊。他已经想好怎么杀鸡了。这些日子积攒出来的鬼石，足以打造出一批非洲舰队，以雷霆之势碾压过去。主要是他望向手里的这封信，轻叹了口气，这信里的观点好像确实也没啥问题。屠仙圣地确实没有直接针对过他，间接影响，这不行。陈凡眉头呼皱，思索了半晌后开口道：“必须得找只鸡出来，总得亮亮拳头，不然以后我们铺设在关西平原的高铁线路肯定会被一些阿猫阿狗破坏，得亮亮拳头才能震慑住其他势力。1月内这只鸡必须找到。”随后他才伸了个懒腰，走下城墙，准备洗漱一番后入睡了。今天比较累，早点入睡。也不知道少丘那边情况怎么样。另外一边，新大陆此时已入夜，一艘海船缓缓驶入港口。今天情况如何？站在墙头上的瘸猴望向归来的一行人，回禀阁主，今日依旧无事发生，雷雨海域没有丝毫崩溃迹象。瘸猴轻点了下头，挥手示意几人进城。樊玉专门派出一艘海船，在靠近雷雨海域的地方每天时刻观察，一旦发现雷雨海域有崩溃的迹象，立刻上报，好让樊玉有处理的时间。随后他才抬头望向远处的永夜，思绪渐渐飘远，依旧好久没见过少爷了，也不知道少爷那边的樊玉发育的怎么样了。新大陆的1号宛如一台不眠不休的机器，在这台机器的运转中，每日都有大量鬼石鬼骨等通过海底隧道运向樊玉。此时距离雨季结束已经过去2个多月了，他有点想回樊玉了。新大陆一艘悬浮在空中的非洲上，王麻子望向手里的鬼皮地图，眉头紧皱。这几月他一直在探索新大陆，越过那个深坑后，他看见了越来越多的裂缝从新大陆最核心处朝4周蔓延而去，而且不知道是不是错觉，他依稀感觉好像裂缝好像在不断朝外延伸，只不过延伸速度极其缓慢。他这几日一直在追溯这些裂缝的源头，想要看看这些裂缝究竟是些什么。夜幕降临了，他转身走进船舱内，先入睡，剩下的事等明天再说。关东平原，少丘正带领部分暗格成员待在一座城池的客栈内，面色隐隐有些难看。他已经离开樊玉2个月了，于昨日他已抵达关东平原的最南端，他看见了那7号防线，城墙很高，布满血渍，比樊玉雨季防线的城墙都要高，是6级城墙，宛如天堑一般，坐落在南部平原的海岸线上，看起来坚不可摧。但实际上，在2个多月前的雨季里，7号防线近乎全部沦陷。是的，关东平原在雨季里失守了，大批鬼潮冲破7号防线，在关东平原展开大肆屠戮。如今的关东平原实不存三，死了不知多少人。而在7号防线失守，关东平原即将正式沦陷前，永夜殿派人不计一切代价遏制住了鬼潮的泛滥，并坚持至天亮后快速修复好7号防线，这才撑过了整个雨季。永夜殿但凡晚来一点，他们樊玉很有可能就已经不复存世了。这批鬼潮会一路北上，直至冲到樊玉门口。永夜殿坐在床榻上望向窗外的少丘，默念了一遍这个名字。这是一个极其庞大的组织，不少势力加入其中，负责修建和维护整个永夜大陆上的所有防线，可以说是永夜殿守住了整个永夜大陆。可是如今因前线战事过于紧急，永夜殿也顾暇不及。他听过这个名字，那是在樊玉还未正式创建之初，狱主向一众元老征求势力名字的时候，王麻子提出了永夜殿这个名字的想法。他当时并不在场，他那个时候还未曾加入樊玉，是事后王麻子和他闲聊时说到的，言语间还有些感慨。虽然樊玉也很好听，但若是叫永夜殿肯定会更霸气。阁主身旁一个暗格成员有些不安的低声道：“我们要即刻返回樊玉，将这个消息汇报上去吗？”少丘看了眼身旁的手下，停顿了一会儿后才轻声道：“莫着急，雨季时防线的压力才会骤升。这次雨季已过，距离下次雨季到来还有数月之久，这期间内7号防线大概率不会溃败。小1、小2，你俩即刻赶路返回樊玉，将消息汇报上去，让狱主提前知晓，好有个心理准备。我们剩余人这几个月内要继续留在关东平原，探测出足够多的信息。明日天亮，随我一同加入7号防线，近距离了解。天很快亮了。”小1、小2两位暗格成员已经骑着骷髅马踏上归程的路，准备将消息汇报上去。而少丘则是带着剩余暗格成员乔装打扮离开城池，前往这座距离城池只有数百米的7号防线。此时不断有人将各式鬼石武器等送上城墙，城墙根下2个月前那场大战留下的鬼物残骸和守军血迹都已经被粗略清理过，但大地依旧被浸透成一种诡异的紫黑色。一座座帐篷木屋等坐落在城墙根下，此时正有一条长长的队伍，不少人在排队，那是守城军在招人。少丘带着一众暗格成员跟着队伍开始排队，很快便轮到他们。修为武王全程头也不抬的招募官坐在桌前，第一次抬头望向少丘，上下打量了几眼后才轻点了头道：“感谢你的加入，你的编号是179，隶属于7号防线第3大队的71小队，去东边31号木屋找你的队长汇报，他会告诉你需要负责防守的区域。”片刻后，少丘站在城墙上沉默着没有讲话，只是远眺海边，这里的海要比江北的海更黑，防线外的海边已被鬼血彻底染成夹杂着各色光芒的紫黑色。此时不少人正如同蚂蚁一般从鬼物的体内刨出鬼石，装在一旁的袋子里。这是一处刚经历过大
大战不久后的防线，他终于知道为何樊玉防线已经比江北四地的防御强出很多了，甚至比一开始预计的江北防线都要更强。狱主还总是觉得不满意了。狱主看的不仅仅是江北一地，狱主看得更远，看的是万一永夜前线沦陷后，樊玉该如何自处。关西平原屠仙圣地内，大长老长叹了一口气，望向正坐在茶桌前不断捣鼓的圣主沙哑道：“你有没有感觉你做错了？如果8年前你当时不是抽走少丘一魄，而是直接杀死他，或许是不是就没有如今的樊玉暗阁阁主少丘了？是不是少了一环？而且就算樊玉是江北突然崛起的势力，实力不容小觑，到我们为什么要去送3次鬼石？我们的鬼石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吧？别的就不说了，雨季前关东平原那边的7号防线前来申请援助，圣主你也是给了一大批鬼石。圣主，你有没有感觉你像是那散财童子，谁都能从你这里拿到钱？”屠仙圣地的圣主面色认真的抬头望向大长老：“我9年前上位，成为屠仙圣地的圣主，这9年内，屠仙圣地的仓库内鬼石数量是越来越多的吧？”是。大长老突然语气弱了下来。虽然圣主一直在散财，但自从9年前圣主上位后，确实屠仙圣地发展的越来越好。圣主长叹了一口气的起身走至窗边：“我当年不杀少丘，一方面是惜才，另一方面是一个才17岁的家伙能创建出世神殿，修为如此之高，我怀疑背后可能有人不想取其性命，给自己引来日后危机。给樊玉送去赔偿是因为我捋过了，本来就没仇。倘若开战，就算我们赢了，一样需要消耗鬼石，到时候消耗的鬼石可不止这一点。支援7号防线是因为，倘若7号防线沦陷，你认为关西平原能独善其身？更何况7号防线背靠永夜殿，得罪了永夜殿，可不是什么好事儿。那你去谋划无名山，就不怕得罪那位了？”大长老忍不住开口：“这怎么能算得罪呢？我捋过逻辑了。”圣主面色认真道：“那位都离开那么久了，那雪莲花属于无主之物，谁拿到就是谁的，而且我这不是没拿到吗？”大长老嘴角抽了抽，没有讲话。自从圣主上位后，屠仙圣地的仇人是越来越少了。要知道关西平原时刻处于战乱，能在这种环境下仇人越来越少，那是真不容易。每次遇到冲突，圣主就会捋一捋逻辑，最后得出一个双方没仇的结论，然后送上道歉信和赔偿，原本一触即发的战争也就打不起来了。在圣主上位前，屠仙圣地送出去的都是檄文；圣主上位后，屠仙圣地送出去的都是道歉信。还真别说，就这样在关西平原各家势力都处于乱战脱不开身时，屠仙圣地独善其身发育的倒是极其舒服。这些年仓库储备的鬼石是越来越多了，就是出门有点丢面，但比以前安全了不少，几乎吃不到冷刀子了。而且屠仙圣地的圣主面色认真道：“我刚才又捋了一遍逻辑，樊玉之所以不回我们消息，应该是信封在路上。毕竟关西平原遍地乱战，我们的人举着屠仙圣地的旗帜可以一路畅通无阻，但樊玉想来我们屠仙圣地应该是有些麻烦的，应该要不了多久，我们就能收到樊玉的回信了。”好捋。大长老也不说话了，默默坐了下来。虽然他一直感觉圣主的行事极其奇怪，但从结果来看，这种形式没有任何问题，结果是好的。就在这时，一只麻雀叼着一张信封落在窗口，圣主打开信封，望向其中的内容，面色有些微微古怪。这些日子有不少来自江南的商会前往关西平原，恨天宗那家伙将一伙举着死旗的商会全都杀了，对外放出话，但凡有江南的商会赶来关西平原行商，来一个杀一个。那个商会是江南公羊一族的商会，运输一批骷髅马南下来的，再正常不过了。大长老面色如常道：“我最近也听说市面上多了一批廉价的骷髅马，而恨天宗本身有个业务就是卖骷髅马，如今被抢了生意，自然不爽，要杀点人，好杀。”圣主有些感慨地咂舌道：“可是根据我们的情报，这江南公羊一族的女儿和樊玉一个重要人物有夫妻之实来着。这要是公羊一族找到樊玉求对方帮忙出头，那就不知道事态会演变成什么样子了。这关系差远了。”大长老摇了摇头：“虽然圣主你的行事风格我有些琢磨不透，但其他势力之主怎么想的，我还是能明白的。樊玉不可能为了这事而出头，死的人又不是他樊玉的人，强出头没意义，是吗？可我捋了捋逻辑，如果樊玉想要将他那高铁线路铺到关西平原的话，就必须杀头机震慑四方宵小，否则就樊玉那高铁线路本身可是不经挖的，恨天宗可不算是鸡，那也得看对谁来讲。”圣主有些嘿嘿地笑了起来，一个崛起如此之快的势力，肯定是有些不为人知的手段的。这是我刚写的道歉信，再给樊玉送一封过去。圣主你这一手姿势越来越好看了，自然熟能生巧嘛。还有这封给恨天宗也送去，也是道歉信啊。前段时间咱们屠仙圣地的弟子不是和恨天宗的弟子有些冲突吗？这都是6个月前的事情了，也送一封，万一双方真打起来，恨天宗突然爆发底蕴打赢了怎么办？先送封道歉信过去再说，鬼石也送。当然哪有空嘴道歉的，今天还有道歉信要送吗？暂时没有了，辛苦了圣主，为了圣地的发展都是应该做的。樊城正坐在茶楼内和大鱼闲聊的公羊一月，突然怀中传音符微微发烫，在听见消息后微微一愣，沉默半晌后才起身低头望向大鱼，突然笑了起来：“大鱼，如果让你脱离樊玉，跟我一起去浪迹天涯，你愿意吗？”“不愿。”大鱼摇了摇头，只是抬头望向公羊一月的眼神里浮现出一丝疑惑。“那没事了。”公羊一月停顿一会儿后，才挤出一个笑容，摆了摆手朝茶楼外走去：“家族那边有些事儿，我得先回去处理下。”他到了被启动的时刻，只是这次他有点不是那么想被启动了。大鱼望向公羊一月离去的背影，突然反应过来，瞳孔闪过一丝慌乱，快速跑出茶楼，朝
朝无名山暗阁跑去。公羊一族肯定出事了。暗阁负责繁育情报系统，他想知道公羊一族发生了什么事儿。公羊一月是不是要被启动了？家主，公羊一月已乘坐高铁在返程路上，真的不求助繁育吗？公羊一族影城内，这座清一色藤蔓纹路消耗重金打造出来的城池内，公羊一族所有长老聚集在此地，正在开会。他们刚收到消息，他们派出去的商会被关西平原一家名为恨天宗的势力所屠一空。公羊一族家主坐在家主位上，面色难看的一字一句道：繁育不可能因为我们而去和一个关西平原的顶尖势力开战，去求繁育，一旦被拒绝，不但让我们脸上无光，让公羊月以后再繁育又该如何自处？我们的事儿我们自己解决。我已经询问过太上长老，太上长老说已随时做好被启动的准备，我们必须要给予还击。周围一众长老纷纷沉默着没有讲话。其实他们都清楚，哪怕让太上长老出动，一个守夜人对这种顶尖势力能造成的威胁是极小的，最后可能造不成损失。但既然家主心意已决，他们也没多说。就在这时，他们头顶上突然传来嗡嗡声音，公羊一族家主微微一愣，不知发生了什么，带着一众长老走出议事阁，抬头望去，只见影城上空不知何时密密麻麻飞来近100艘非洲。此时一艘非洲正在缓缓降落，准备落在影城内部，每个非洲上都能清晰可见安装着狰狞的炮塔。这是非洲。公羊一族家主面色瞬间大变，他只在传闻中见过这种载具，从未见现实中出现。这是恨天宗的手段吗？关西平原的顶尖势力也有些过于恐怖了。相比之下，他们公羊一族最大的底蕴守夜人倒是显得有些微乎其微。影城没有防空炮，他们根本没有还击手段。在非洲即将落下时，这个公羊一族的家主歇斯底里高吼着下达了最后一个指令：逃离影城！我来殿后。他没逃，他是一家之主，他留在这里能给族人争取更多逃离机会。吼啥呢？非洲缓缓落在地面上，陈凡站在非洲甲板上，俯瞰着公羊一族慌乱的一行人，抬头看了眼头顶悬浮在半空中的99辆非洲，咧嘴笑了起来。怎么样，这排场还行吧？足足100艘满配非洲，花了我不少鬼石呢。在收到消息的第一时间，他便笑了起来。他找到关西平原的鸡了，并且这个鸡的分量还不低，第一时间便将繁育内的载具攻防升至7级，并打造出了100艘非洲，一个一砸了出去。繁育仓库鬼石储备只剩下1亿枚鬼石左右了，但他觉得这是值得。拿下关西平原并真的只是为了赚取鬼石，最主要的是他的高铁线路可以通到关西，这也意味着繁育的影响范围进一步扩大，什么事情都好做了许多。100艘非洲排场拉满，恨天宗的消息他也调查过，100艘非洲足够拿下，还愣着干什么？站在甲板上的陈凡望向下方愣在原地的公羊一族一行人，招了招手，笑着道：走吧，带你们揍恨天宗去。与此同时，一则讨恨天宗的檄文通过繁育的情报网络快速传遍整个关西平原，很多人甚至收到这则檄文的时候都是满脸茫然，才后知后觉的知道恨天宗屠了江南公羊一族商会的这个事儿。这个檄文传播的速度太快了，不一会儿便传到了屠仙圣地。屠仙圣地的圣主正望向手，另外一边坐在大殿内的恨天宗宗主面色难看的望向手里的檄文：讨恨天宗檄，告关西平原恨天宗门人，今有天光不照之处，恨天宗以诡诈之刃暗刺我繁育血脉，劫杀我核心阁主齐越七族商队于季风峡谷，此非寻常劫掠，乃蓄意践踏我繁育基石。今恨天宗列我袍泽之亲，绝人伦之序，此仇非私怨，乃闻名于野蛮之界战。若你心怀人伦之血勇，当用于护生而非屠戮，即刻卸任脱袍，星夜离宗。凡欲未回者留一线生路，1个时辰之内离去者，既往不咎。半晌后，恨天宗宗主才将纸张用力揉成团，咬牙切齿的一字一句道：欺人太甚！一个突然在江北崛起的势力，和恨天宗也没什么交集，竟然会为了一个无关紧要的商队主动挑事。半晌后，这个男人怒极反笑了起来。既然樊玉要强出这头，那就让他脸面扫地。就在这时，大殿外一个黑衣弟子大步走来，递上一封信：宗主，这是屠仙圣地送来的一封信，并附带了1万枚鬼石。恨天宗宗主望看完信后有些摸不着头脑，这么小的摩擦，平时都汇报不到他这里来，这种小事都要一个圣主亲自写信啊。不过让他还是颇为受用，对方送上鬼石作为歉意，还亲自写信给他，这是对他恨天宗的认可。但紧接着，大殿外手下再次大步走入，禀报宗主，屠仙圣地圣主亲自带人在宗门外800米山坡处等候。性情，恨天宗宗主先是一愣，随后很快反应过来，蹦在地面上大步朝殿外走去。几位长老随我一起出宗迎接。不错不错，就这里了。屠仙圣地圣主扫了眼四周，前方800米就是恨天宗的城池，清一色4级城墙，让这座城池宛如镇山石一般，牢牢坐稳在关西平原。他站在山坡上，望向恨天城，这个视角刚刚好，可以完美将整个恨天城收入眼帘。如果要发生点什么，这里是最佳视角。屠仙圣地的圣主有些期待地望向不远处的地平面，樊玉现在说不定正修高铁往这边赶来呢。就在这时，恨天城城门突然打开，一帮人浩浩荡荡走来。只见恨天宗宗主走在正前方，带着恨天宗的长老和一众弟子，大步走至屠仙圣地圣主面前，扫了眼其身后一群人，爽朗笑道：紫薇，许久不见，关西平原世人皆念圣主你心怀天下，今日我算是见到了。当江北樊玉不知天高地厚向恨天宗发出檄文后，紫薇你第时间携门人之缘，这份恩情我领了，只是大可不必。正站在原地走神的屠仙圣地的圣主，突然听见耳边传来一道爽朗的笑声，眉头忽皱，这是什么话？屠仙圣地的圣主扬怒道：你我是兄弟，我岂能坐视你不管？兄弟快回吧，外面冷，别等会染上风寒了。
刚准备说点什么，恨天宗宗主下意识抬头看了眼头顶的太阳。3月初入春了，不怎么冷了。那啥，我是想说，先回。屠仙圣地圣主面色严肃道：“兄弟，我就站在这里，其他的你不用管。莫要兄弟难做人，若是因此让你染上风寒，兄弟我罪该万死。”快回！那好吧。恨天宗宗主此时也有些懵逼，半推半就的带着身后人又朝恨天城走去。紫薇给他说懵了，他本来组织了一堆话要说的来着事，结果几句下去，给他整得忘记要说啥了。而屠仙圣地坐镇恨天宗不远处的消息很快传开，明眼人一看就大概琢磨明白怎么回事，不是来看热闹的，就是来助阵的。无论是哪种，都意味着1个时辰后，樊玉肯定真有动作。一时间，距离较近的势力都开始出发朝恨天宗赶去。渐渐的，恨天城周围的势力越来越多，但占据最佳视野位置的山坡，则是被屠仙圣地牢牢霸占住，而恨天宗宗主则是全程笑呵呵的挨个接待。没想到他们恨天宗在关西平原的口碑竟然这么好，一方有难八方支援。与此同时，樊玉100艘满配非洲在9天之上以极快的速度朝恨天宗驶去。玉主公羊一族的家主满脸愧疚地走至陈凡身旁，语气中夹杂着一丝感激和惶恐。这一趟樊玉是不是要破费很多？陈凡偏头看了眼这老头，随意道：“你自己估摸呢？你说破费不？公羊一族的家主将在原地，这还用估摸吗？就这架势，猜都能猜到有多破费。”玉主公羊一族以后正式并入樊玉，日后为樊玉做牛。别，陈凡面色古怪地望向着老头，你想的还挺美，还并入樊玉。樊玉收人审核很严的，你怎么还连吃带拿的？放松点。而恨天城外，越来越多的势力赶来，聚在恨天宗外，好不热闹。就在这时，那是什么？人群中突然发出一阵惊呼声。屠仙圣地圣主顺着人群嘈杂方向望去，在看清楚后，哪怕他见识过足够多的大场面，此时也不由僵在原地。起初只是在天边云层深处泛起的一抹铁灰色涟漪，但伴随着那道涟漪渐渐逼近，人们才看清楚，那分明是近100艘非洲，每艘非洲都宛如一条放大数倍的铁鱼，沉没破镜带来的震撼感是极其恐怖的。尤其是在主流载具是骷髅马的关西平原，这里大部分人都是第一次看见飞在空中的非洲。当非洲靠近，围在恨天城附近的一众势力纷纷面色煞白骇然地僵在原地。那是江北樊玉的旗帜，樊玉真的来了。而几乎眨眼功夫，这只非洲阵列便已飞在恨天宗上空。下一刻，一阵由无数道咔嚓组成的击扩声从空中传来，只见所有非洲表面的板块陡然移开，露出了一门黑洞洞的炮口。杀戮开始了！轰！一道足以震耳欲聋的声音陡然响起，一枚猩红炮弹从悬浮在高空中的非洲上径直轰向恨天城的正中央。仅此一击，周围建筑几乎瞬间倒塌，炸裂开的猩红光芒如索命般席卷着附近所有能找到的生灵，溢出的伤害会自动锁定。紧接着，1700门满级式神炮齐齐开火，地面开始剧烈震动，整个天空突然变得暗了下来，并不是永夜降临了，而是神炮的光芒掩盖了太阳的光芒。周围所有围观的势力都看见了他们此时最为震撼的一幕。无数枚猩红炮弹宛如连绵不断的一枚接一枚的直直落向恨天宗，密集程度哪怕数十里的人也能清楚看见。屠仙圣地的圣主望向这一幕，身子僵在原地，嘴唇开始微微发颤。他虽然一直道歉，但真要打起来，屠仙圣地不惧任何势力，但现在他怕了。是神炮倾泻而出的猩红炮弹洪流，在空中编织出了一张覆盖了每一寸空间的立体死亡网络，不见一丝鲜血，不见一丝惨叫，但却能感受到一股浓郁的死亡气息。一盏茶之后，从高空中倾泻而出的猩红洪流终于渐渐逝去，地面也停止了震动，他们眼前再次缓缓恢复了光亮，那是他们重新适应了太阳的光芒。恨天城已经不见了，前方不见一座城池，只有一座不见底的深坑。如果不是他们亲眼所见，根本就不会相信在一盏茶之前，这座深坑原本的位置有一座城，仅一盏茶的功夫就被夷为平地。就在这时，悬停在高空中的那100艘非洲，位于最中央被四周环绕在中间的一艘非洲缓缓落下，落在众人面前。陈凡在一众人的陪同下走下非洲，从他们每个人脸上挨个扫过，脸上流露着温和的笑容。诸位，自我介绍下，江北樊玉陈凡，很高兴认识你们。一众前来看热闹的势力，此时还未从刚才那场震撼的场面中回过神来，有心想张开口说些什么，却紧张的不断，嘴唇发颤。此时说一句完整的话都显得有些困难。平日里关西平原见的最多的就是骷髅马，什么时候见过这东西？这哪是一个级别的？陈玉主，屠仙圣地圣主此时强行平复好心神后，迎了上去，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怎么来也不说一声，我好也去迎接你。对于樊玉南下，我屠仙圣地第一个举手欢迎。陈凡轻笑着望向屠仙圣地的圣主，这倒是个奇人，明明他还没展现出樊玉实力，他就收到了不少来自这家伙的道歉信和鬼事，搞得他都不好意思和屠仙圣地开战了。正常来讲，关西平原的这只鸡本来应该是屠仙圣地的，他没再说什么，而是随意扫了眼周围一众人后，便回到非洲上。非洲缓缓升空，和悬停在空中剩余非洲汇聚在一起，再次朝远处疾驰而去。没多一会儿，便消失在众人视线尽头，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如果没有那个深坑的话，很快周围一众势力散去，他们是奔着看热闹来的。热闹是看见了，吓也是吓到了。而不久后，恨天宗被屠的消息开始如雨后柳絮般在整个关西平原开始大范围传播。今夜的关西平原，无数人会辗转反侧，难以入睡，尤其是那些亲眼目睹了那一幕的。原本一直纷争也是为了争夺更多资源发展家族，但在看见了今天那一幕后，突然就释怀了。打了个什么？再打也打不过樊玉，不如好好过自己本分日子。而在夜深人静时，100艘非洲在永夜的掩护下再次飞入关
关西平原，直至落在一个深坑旁。这座深坑原先正是恨天城，百艘非洲上的鬼火溢了出来，笼罩了这个深坑。大批战阁成员拎着铁锹等工具从非洲上走了下来，开始忙碌挖掘起来。肉再少也是肉嘛。白天的主要来的目的是杀鸡、立威、扬繁育之名，目的达到了。但这个时候一批人下来开始去深坑里挖东西，多少有点丢面，所以他当时决定晚上来再挖。不过看起来那些势力还挺识趣的，没一个人觊觎恨天城里的遗产。他还想着如果有势力拿了，今晚就去这家上门吃饭呢，挺好。陈凡站在甲板上，望向在深坑内忙碌着的一众繁育成员，轻笑着。接下来关西平原各个势力短时间内应该就老实多了，他可以开始在关西平原铺设高铁脉络和信号塔。这些东西只要铺设下去，就意味着这片区域都是他的地盘了。只是陈凡面色难看地站在城墙上，一言不发。正常来讲，7天前应该开始推进信号塔和高铁脉络，只是开铺设高铁需要魏魏辅助。他许久没看魏魏了，还有点挺想的，就亲自来新大陆找魏魏了。没想到来了才知道，10几天前魏魏就已经失踪了，至此已经失踪10几天了。魏魏临走前将寿阁阁主身份令牌留在了城内，导致他们都没办法通过令牌找到魏魏踪影。此时魏魏去了哪，谁也不知道，肯定是在这片大陆上。但这片大陆面积何等大，王麻子探索了这么久还没探索完毕，想找到一条鳄鱼又谈何容易？少爷站在一旁的瘸猴眼里满是愧疚和慌乱，低声道：“不关你事。”陈凡摇了摇头，皱眉道：“你一个人负责新大陆这边的所有开采事宜，本就有些忙不过来，你也不能天天盯着魏魏。只是魏魏究竟是主动离开繁育的，还是被迫，又或是走丢了？虽然以魏魏实力，很难有鬼物对他造成伤害，但既然不是离家出走，那就糟糕了。”他望向海边远处的雷雨风暴，难道是那雷雨风暴作祟，将魏魏吸引过去的？可是魏魏平时只喜欢吃，没什么特别爱好，什么东西才能如此有吸引力？甚至让魏魏将最喜爱的寿阁阁主令牌也会留在原地，离开新大陆1号据点？难道是？陈凡沉默在原地，想到了唯一的可能。就在这时，瘸猴怀里的传音符突然响起：“狱主，王麻子回来了，约莫还有1个多时辰，便可抵达新大陆1号据点，说带回来了一个重要发现。”陈凡有些烦躁地应了一声。1个多时辰后，王麻子来到陈凡身前，刚准备开口在新大陆的重大发现，但突然发现远处海面上隐隐能看见不少海船和非洲正沿着雷雨海域不断搜寻，顿时面色微变。果然如此，狱主，可是那雷雨海域有崩溃迹象？不是。陈凡轻叹了一口气，魏魏失踪了。排除所有选项后，我怀疑雷雨海域里有什么东西，制造出魏魏父母的幻象，让魏魏主动进入雷雨海域。王麻子愣在原地许久后，才茫然地看了眼远处正在搜寻的一众非洲和海船，又看了眼身旁的狱主和瘸猴，有些懵逼道：“狱主，你在说什么？你们不是派魏魏去那个深坑挖地精了吗？我返程的路上还看见魏魏在那个深坑里挖地精呢，我还给他打了个招呼，他也在不断给我挥爪打招呼呢。”什么？陈凡先是一愣，随后才眉头紧皱，偏头望向瘸猴：“你下的令我没下啊。”瘸猴有些着急地从怀里掏出传音符，联系上齐月。齐月，是不是你下令让魏魏去挖地精的？传音符里很快响起齐月的声音：“我没有啊，我这段时间一直忙着挖矿呢。”挺好。陈凡突然笑了起来，眼中闪过一丝寒光。繁育里都有人能替他下令了，当即转身朝一旁非洲走去。走吧，去找魏魏。我挺好奇是谁下的令。瘸猴和王麻子对视了一眼，都看见了彼此眼里的不安，急忙跟上。从新大陆1号据点，距离王麻子发现的那个深坑，足足有3天的路程。陈凡日夜赶路，在第2天天黑前抵达了深坑，很快便看见了在下方独自一人卖力挖掘的魏魏，眼中更是闪过一丝愤怒。没有非洲，没有高铁，魏魏就这样独自一人跑了这么远的地方来挖地精，还独自一人在挖，有多孤独，或许只有魏魏能知道。无论是内部谁下的令，出于玩票性质，又或是试探性质，这件事情不会这么简单结束的。非洲缓缓落下，听见动静的魏魏抬起头，再看见陈凡时微微一僵，又看见站在陈凡身旁的王麻子，灯笼大小的眼睛里突然闪过一丝愤怒，怒吼起来。这副样子分明就是受到了欺负，在主人来了之后，委屈且愤怒地高吼了起来。瘸猴默默地朝旁边挪了一点，尽可能地离王麻子远点。不会是王麻子这家伙想私自立功给魏魏下的令吧？这可是越权了，而且魏魏还真听王麻子的命令啊！几乎一瞬间，王麻子面色瞬间煞白，这他妈冤枉啊！他返程的时候不是还和他友好的打招呼吗？现在怎么对他吼起来了？真不关他事啊！陈凡没理会王麻子的神情，只是拄着手杖，独自一人走下非洲，站在魏魏身旁开始交谈，肢体加眼神的结合。一盏茶后，陈凡重新走上了非洲，而跟在身后是满脸委屈的魏魏。瘸猴敏锐捕捉到少爷眼里少了愤怒，反而多了几丝无奈，便意识到这件事情不会朝严重的方向发展，试探性的开口询问：“少爷，是谁下的令？一位阁主？哪个阁主？寿阁阁主啊？”瘸猴有些懵逼。陈凡长叹了一口气，随后实在没忍住，抬起手掌敲打着魏魏的脑袋，怒极反笑道：“你他妈还能自己给自己下令呢？你知道这几天为了找你动用了多少资源不？那么多繁育成员冒着被卷入雷雨海域的危险，在雷雨海域搜寻你，结果你他妈自己给自己下令，跑来挖地精来了。这么远的距离，你还真能自己跑过来的？”是。站在一旁的王麻子此时长松了一口气，明显没他什么事儿了，但他还是有些不解。狱主，发生什么了？说来话长。陈凡无奈的叹气道：“
上次魏魏回樊玉的时候，我坐在城墙上思考接下来的发展，魏魏趴在我脚边，我随口说了句，马上又到诞辰之日了。魏魏记住这句话了，打算给我送个礼物。他觉得我肯定很喜欢这里的地精，便想要挖出足够多的地精给我一个惊喜，然后就去找赵生平要了一大批卤煮，带着喝的，将身份令牌留在城内，跑了数日，从新大陆1号据点跑到这里，开始开采地精。如果不是你刚好路过发现了他，真不知道要找他找多久。这傻狍子，气得我现在脑壳疼。王麻子有些茫然地望向正对他龇牙咧嘴的魏魏。所以你路过他的时候，他跟你摆爪子不是跟你打招呼，而是让你替他保命。现在你在他心里是一个不值得信任的告密者。王麻子更加懵逼的愣在原地，谁他妈能看懂那个摆爪子是保密的意思？先不说他没看懂，就算他真看懂了，回到据点看见那搜查镇长，他也不可能保密啊。走了。陈凡有些没好气的拍了下魏魏脑袋，跟我回江北修高铁去。真的是，掌心突然涌出重物下坠感。他低头望向魏魏，怯生生地朝他手里吐的一块地精后，声音戛然而止，停顿片刻后，才突然笑了起来。算了，不管怎么说，这确实是我收到的第一份生日礼物，谢谢你，魏魏。魏魏变得兴奋起来，尾巴开始不断如往常那样左右敲击着非洲甲板。找到魏魏后，陈凡心情也变得不错了起来，但还是非常严肃地告诉魏魏，日后有任何行动都不能扔下身份令牌，且不得擅自行动。3天后，几人返回新大陆1号据点。王麻子站在望向和魏魏一起走进樊玉高铁站台的狱主背影，有些唏嘘地感慨道：“从这里跑到深坑距离可不远啊。”魏魏确实是上心了，但就在这时，他一拍脑门，突然想起来，有些苦恼道：“我差点忘了，我是来汇报探索新大陆发现的。别这么一耽搁，我都忘了说啥事儿。”瘸猴望向王麻子。重要不重要的话，我转达给少爷。要是重要，你就现在乘坐高铁跟在后面回樊玉当面汇报，也不是太重要。王麻子挠了挠后脑。就是我发现，因为新大陆天道死亡的缘故，这片大陆正在渐渐碎裂，要不了多久，估计就彻底4分5裂了。瘸猴面无表情地望向王麻子，没有丝毫犹豫，当即就从怀里掏出一枚红色传音符，这是樊玉最高品级传音符，一旦启动，就代表着事态10万火急。别！王麻子急忙按下瘸猴的手。别着急，我说的要不了多久，是基于这座大陆存在的时间。那裂缝现在还没蔓延到我们这里呢，估摸着至少还得个70、80年的功夫。那时候我们这里的鬼石早就挖完了。你先别激动，是你说的太吓人了。吓人吗？你说呢？好像是有点哈。陈凡坐在樊玉高铁车厢内，在海底隧道内朝前方疾驰而去，耳边时不时能传来另外一辆高铁从对面呼啸而过的声音。他转身看了眼，爪子搭在高铁尾部的魏魏笑了起来，靠在椅背上闭目养神。事情就此告一段落。与此同时，陈凡也收到一则王麻子送来的关于新大陆的消息。根据王麻子这些日子在新大陆对裂缝的观察，他探测到新大陆预计在70、80年后会彻底崩碎，除非在此期间内补充一个新天道，或许会阻止新大陆的崩碎。他笑了，天道又不是芭比娃娃，说补充一个就能补充一个的，从哪找个天道来？不过他有些若有所思地望向灵魂深处的永夜领主面板。君临天下，你的鬼火将会从黑夜中吸取能量，每日无需鬼石维持。当你在一片大陆所有区域都点亮鬼火，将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上面清清楚楚写的在一片大陆所有区域，不止永夜大陆算，新大陆也算。所以他其实有想过，在新大陆布满鬼火，拿下这个降临。等王麻子将新大陆探索的差不多之后，在新大陆铺满6级鬼火，拿下这个君临天下的奖励。君临天下，他嘟囔了一遍这句话后，便起身回到樊玉。片刻后，陈凡站在1号洞穴的城墙上，视线越过峡谷，望向无名山外镇守在江北海岸线上那隐隐可见的江北防线。如今170公里的江北防线已打造完毕，但这个江北防线只是一个空壳子，只有城墙，没有任何炮塔等城防后勤建筑。一座不能反击的城墙，迟早会被鬼巢磨平，还得再攒一批鬼石，将江北防线彻底填充完毕。距离海底鬼巢登陆还有2年半，还要再经历2次雨季，无穷无尽的鬼巢就会从江北登陆。走了。在听完王奎的汇报后，陈凡带着魏魏和2个樊玉成员踏上了征程。接下来一段时间内，樊玉的计划就是在关西平原修建高铁和信号塔，要离开樊玉一段时间。不过在临走前，他对樊玉最核心的建筑鬼火使用了天道石。下一刻，面前浮出一则面板：你的鬼火使用了天道石，获得了3个天道赐福效果，请在百息内任选其一。1. 天道赐福效果，细水长流，鬼火会吸收永夜里的能量，每日凝成1000枚鬼石，仅限一座鬼火生效。2. 天道赐福效果，再来一次。营地内所有建筑升级时，若随机到质变升级方向，可拥有1次重筛机会。重筛不会改变质变升级方向的品级，但会随机更换一个质变升级方向。3. 天道赐福效果，君临万国，在营地内范围内所打造安置的鬼火，每次升级将无需天材地宝，只需鬼石即可。陈凡望向面前面板上的3则天道赐福效果，愣了半晌后，突然咧嘴笑了起来，没有丝毫犹豫，便选择了第3条，君临万国。这个天道赐福效果可以让他打造10级鬼火，无需消耗任何天材地宝，只需消耗鬼石就可以了。这也意味着，当王麻子将大陆探测完毕，制造出整个新大陆的鬼皮地图后，他就可以开始着手将鬼火布满整个新大陆，拿到那个君临天下的特殊奖励。挺好，陈凡笑了起来，他大步朝一旁的95龙年走去，先去关西平原铺设高铁线路，等王麻子将新大陆的鬼皮地图绘制出来后，就可以开始规划这件事。龙马嘶鸣，95龙年驶出港口，再一次咆哮在江北荒原上，直朝江南方向驶去。樊玉正式南下，时间飞逝，这1个半月，陈凡没回樊玉一趟，一
直在关西平原铺设自己的高铁线路和信号塔。陈凡走下95龙辇，有些疲惫地敲了敲自己的肩膀。他人快傻了，给他累得差点踹不上起来。不过要不了几日，关西平原的高铁便可正式通车了。而此时他也来到了正轨关，他站在原地，视线越过正轨关，望向更南边的关东平原，神情恍惚地呢喃着：7号防线，他已经收到了少秋派人送回来的消息。根据少秋的消息，永业殿那边战况很焦灼，已经无力再援助7号防线了。这次雨季若7号防线再被攻破，那可能就真的彻底沦陷了。所以他还有一个计划，那就是将高铁线路和信号塔布满关东平原，这样万一发生个什么事儿，他也能第一时间知晓，不至于关东平原都被沦陷了，他还在江北什么都不知道。随后翻身回到马车里，坐在车夫位上的樊玉成员马鞭一甩，95龙辇当着所有人的面穿过废墟，直朝关东平原深处驶去。还是一鼓作气，做完了再回樊玉慢慢休息吧。95龙辇继续朝关东平原深处驶去，不断铺设高铁网络和安置信号塔，直至当时间来到7月初时，在酷热的太阳下，陈凡亲自看见了7号防线。他走下马车，面色肃穆地望向远处那座不见首尾、近乎和天地相连的7号防线。这里的城墙都是6级，这种级别的城墙，倘若镇守在江北，江北绝对安然无恙。这也说明关东平原面临的压力是比江北更大的。能将这种规模防线冲破的鬼巢，可想而知，留给他的时间实在是不多了。他必须在这段时间内尽可能的发育起来，发育到一个足够的高度。狱主少秋凭空浮现在一旁，神情有些激动地望向陈凡：“你来了，我这就去找7号防线的负责人，让他来接待你。我还没告诉他们我的真实身份呢。”不见了。站在95龙辇旁的陈凡远远望向前方的那堵7号防线，他能依稀看见在7号防线下有不少人来回走动。他这一路上都没见过这么多人，都在这里了。轻摇了下头，也不用告诉他们你的真实身份，直接跟我走吧。少秋微微一愣，有些迟疑地望向后方那7号防线，还是点了点头，快速联系上其他暗格成员。他还没和自己那些朋友道别，这些日子他交了不少朋友，算了，以后总有机会再见的。陈凡转身回到95龙辇，准备返程。他知道7号防线的重要性，但他不想和7号防线的负责人接触，现在暂时还不是时候。现在他的实力不够，深入接触之下，很容易被永业殿拿去当血包。他可以镇守江北，甚至可以支援关东平原，乃至为整个永业大陆贡献出一份自己的力量。但当血包就还是算了。当一个个暗格成员汇聚于此后，95龙辇开始快速朝关西平原驶去，准备回家了。这一趟他在外面待了太久了。永业历380年7月初，樊玉高铁的轨道成功铺设在关西平原和关东平原的各个角落，至此，樊玉的影响力得到再次扩大。7号防线那个下半身被拦腰斩断的招募官，此时坐在餐桌前，望向自己桌上的2份饭，没有动筷，只是久久不语。不知过了多久，周围人渐渐少了许多，吃饭的餐点已经过了，还不见少秋人影，他才开始拿起筷子，开始缓缓吃自己的那份饭。平日那家伙都会在入夜前和他一起吃饭，但今日没来，且他刚得知和那家伙一起来的那批人也都不见了，便心里明白了，他们走了。这半年以来的鬼巢所带来的压力，让那家伙也有点撑不住，尤其是在今年雨季即将到来，那股压在所有人心头上的压力，令很多人都喘不过气来。每天都有不少人逃跑的，这也很正常，尤其是那家伙还不是关东人，跑了也再正常不过了。但不知为何，今天的饭菜总感觉没有往日那么可口了。喂，刘叔！一个小年轻凑到桌前，毫不客气地端起那份无煮饭菜，大口朝自己嘴里刨去。那家伙既然跑了，这份饭就我吃了，刚好我没吃饱，再来一份刚刚好。中年男人没有讲话，只是低头自顾自着地吃着手里的饭菜。刘叔，你有没有发现一个神奇的事情？就是7号防线所有被鬼物感染、截断身体的残疾人，都是只有上半身，好像没见过一个只有下半身的。你说神奇不？年轻人面色认真地望向刘叔，嘴里满是饭菜，含糊不清道。中年男人有了动作，抬起头来盯着年轻男人，面无表情道：“你觉得你很幽默吗？”可年轻人有些讪讪地放下手中碗筷：“我这不是看刘叔你好像有点难过，前来逗逗你吗？我是不会走的，我肯定会跟你一起镇守7号防线。你可以走，我真不走。我家人、我的朋友都死在了关东，我死也得死在关东。”中年男人没再讲话，只是神情有些恍惚地望向鬼火外的从远处快速覆盖而来的黑暗，许久后才呢喃道：“真是的，走就走了，至少走之前打个招呼，我也好给你点盘缠啊。”耳边隐隐传来无数鬼物的嘶吼声，那是在7号防线外鬼巢开始继续发起冲击，新的一夜战斗又开始了。我先去了，今天我负责7小段10座炮塔的鬼势补充。对面那个年轻人在永夜降临后，快速将碗里还剩下的2口饭一股脑的刨进嘴里，含糊不清的朝远处快速跑去，很快便消失在人群中，不见了踪影。这么一个人对7号防线的作用可以说近乎可有可无，但镇守在关东平原的7号防线，正是由无数个这样可有可无的人所组成，变得极其厚重，屹立不倒。永业历380年7月初，正值酷暑，陈凡回到了樊玉，趴在1号洞穴木屋的床榻上，脑袋侧过去望向挂在墙壁上的永业日历。等这次雨季过去，距离海底鬼巢登陆就只有正儿八经的2年整了。忙碌了数月，终于铺设好了所有高铁轨道。这些日子，樊玉高铁的存在也改变了关西平原的所有势力格局。最为显著的一点是，近100年来，关西平原各个势力不断纷战的格局被打破了。骷髅马销售下滑的同时，整个关西平原变得渐渐和平了起来。随后，他活动着身子骨后，便来到了江北防线。陈凡站在江北防线的城墙上，远眺四海，浪花不断拍在礁石上。这几个月，樊玉攒了不少鬼石，他终于可以将江北防线的城防建筑彻底补充完毕了。随后，他来到江北防线的尽头，看见了那匹熟悉的骷髅马，然后才开始从头开始打造城防建筑，式神炮、铜管、防空炮等，一
座座建筑快速不断打造完成，直至天黑，陈凡才停下了建筑的打造。想要打造完，预计还得好几天。随后他走下江北防线的城墙，再次回到无名山，回到木屋里，就成大字形躺在床上。不行了，这回是真累了，先休息一天再说。很快，屋内响起了轻鼾声，这一觉陈凡睡得极香，他甚至久违地做了一个梦，他梦见江北防线在2年半后被海底冲上来的鬼潮彻底摧垮，江北沦陷，无数生灵因此而亡。而樊玉第一个覆灭，在临死前，他看见了大鱼自爆，冷焰在鬼潮中炸开，清空了一大片区域的所有鬼物。但很快，这片空白区域又被无穷无尽的鬼潮填满。他无力且不甘地望着面前这一切，已经没有后手了。正当他即将被鬼潮淹没时，一阵冷气飘来，陈凡打了个激灵，从梦中醒来，走出屋子，站在1号洞穴的城墙上，望向已经褪去的黑暗和正挂在半空中的太阳。这一觉竟直接睡到了半上午。呸呸呸！梦和现实都是相反的。他低声嘟囔着，昨晚的梦太不吉利了。伴随着4年之约即将渐渐逼近，他也变得有些紧张起来。按照上古战场所经历的鬼潮，他用5级城墙所打造的防线，基本上是可以挡住的，只要他储备的鬼石弹药不被耗尽。但谁也不清楚这么多年过去了，这批鬼潮实力涨了没有？毕竟连7号防线那清一色6级城墙都在这次雨季里被攻破，险些彻底沦陷，得再准备妥当一点。片刻后，正在打造建筑的他招来少秋，了解下7号防线的具体信息。狱主，你找我。少秋很快来到陈凡身边，陈凡轻点了下头，一边打造建筑一边随意道：“你在7号防线待了也有半年了，讲讲7号防线，你了解到的都讲讲。”是。少秋面色一正，从怀里掏出一个小本本，低头快速查看了一番后，才开始汇报道：7号防线并不是永业大陆前线，而是永业大陆后方的一个次级防线，所面临的鬼潮比不上前线，但也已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大的鬼潮。哪怕是非雨季，平时的鬼潮也是铺天盖地，数以千万计的鬼物，在夜幕降临后，从海水中登上陆地，向防线发起攻击，无惧生死。7号防线全程97公里，常见炮塔是一种名为剑雨炮塔的绿色品级炮塔，升至满级无需消耗任何天材地宝，10万枚鬼石可打造一座。除此之外，还有一种暗塔，是黄色品级的城防建筑，每1000米一座，用于对付鬼潮中的大鬼，单体攻击威力极大，消耗同样也是极大。剩下的还有不少防空炮等。在7号防线外的一片广袤空地上，种植了大规模的鬼茄，这是一种特殊鬼植，成熟后触碰可产生巨大爆炸，成熟期需1年，且无法移动，成熟后会自动冒出头来。雨季结束后，7号防线就会安排人在城墙外大规模播种鬼茄种子，等来年雨季即将来临时，刚好成熟，这些鬼茄将会迎接雨季第一波大型鬼潮。陈凡轻点了下头，停顿良久后，他才继续开口道：“你对永业殿了解多少？”少秋低头仔细思索一番后，才开口道：“这个势力是永业大陆最大的一个组织，不是势力，任何愿意为永业大陆出力的势力都可以加入这个势力。加入后没有任何月钱，也没有回报，但却需要做出贡献，为守护永业大陆做出贡献。与其说是一个组织，不如说是永业大陆所有势力联手聚在一起，一起守护永业大陆。有鬼石的出鬼石，有人的出人，势力内连个建筑师的都没有，就去那些还没加入永业殿的势力索要鬼石。而7号防线的总负责人甚至都没见过永业殿的店主，也没过去永业大陆腹地。他是土生土长的关东人，原先是一个势力的势力之主，后来势力覆灭，原负责人身亡，他在临危受命之下成为了总负责人，负责7号防线的总调度。而且在上次雨季前，因为当年积攒下来的鬼石不够，7号防线向永业殿发去了支援，永业殿一开始拒绝了，后来又给了回应，说已经尽最大可能调度了1亿枚鬼石运往关东平原。但在半路上，因内奸泄露了情报，鬼族收到了这个消息，不惜一切代价强行冲破了一个次级防线，在这批鬼石路过秋明盆地时，将这批鬼石拦了下来。非洲被击沉，永业殿将这个消息告知了7号防线，并表明暂时没有多余鬼石可以支援7号防线了，希望7号防线能尽可能的撑住。陈凡突然停下了手里的打造动作，非洲下方原本正缓缓移动的城墙也同样停了下来，眉头忽皱，偏头望向少秋：“你刚才说内奸？”他不理解，倘若2个势力彼此开战，有内奸很正常，但鬼物和人类开战怎么可能会有内奸？难道人类会选择去投靠鬼物？少秋点了点头。这次永业大陆前线之所以战况极其危机，很大一个原因就是这次永业降临，不少鬼物都觉醒了一定智慧，懂得用计策了，很是难缠。与此同时，几乎所有人，包括永业殿的人都清楚，永业大陆大概率撑不过这次了，但还是在拼尽全力的去做阻拦。就算撑不过，也不能让鬼潮那么轻松的上岸，而且只要坚持下去，总会有奇迹的出现。而有的鬼物会通过各式各样的方式渗透进永业殿，许诺只要愿意在此时投靠他们的人类，当他们鬼族彻底占领永业大陆的时候，会开辟出一片区域给这些识时务的人类居住。永业殿里内奸并不少，据我所知，无论是鬼族还是永业殿，都得知江北防线空缺的事情。鬼族那边正在不断打听永业殿何时去江北布防的消息，准备故技重施，让江北的鬼潮从江北登陆，一路南下进入关西平原，然后里应外合拿下7号防线，再一路向东进入永业大陆腹地。陈凡沉默了许久，他知道永业前线战事紧急，没想到已经紧急到这种状况。目前看来前线还能撑住，反观江北防线和7号防线成了重中之重，这2道防线一旦被攻破，整个永业大陆这个庞然大物都很有可能因此瞬间解体。
所以这次7号防线在雨季里近乎沦陷，主要原因是鬼石数量不足。是的，少秋长叹了一口气，随后汇报完了。站在陈凡身后一言不发，他汇报的所有信息都尽可能的没带主观情绪。他打心底里极其憎恶那群内奸，如果不是内奸的存在，永夜大陆不会这么难，7号防线也不会这么难。陈凡也继续开始打造一座座建筑，只是同样沉默着，久久不语，一主一从。两人就这样也不讲话。良久之后，陈凡才轻声道：“我会向7号防线派出援助，由你亲自出面，不要告诉7号防线援助来自于江北繁育，就说是无名势力给出的援助。如果可以的话，尽可能让7号防线将这件事情也不要汇报给永夜殿。”少秋微微一愣，随后才神色一正，应声道：“是。”他知道繁育如今面临的处境也极其艰难，江北海底鬼潮即将登陆，繁育可是没有收到来自永夜殿1枚鬼石资助的，全长97公里。陈凡低声呢喃着，每100米安置一座噬魂雕塑的话，需要大概970座噬魂雕塑，总共就是需要250万枚鬼石左右。在雨季前，繁育向7号防线的第一笔援助就是970座噬魂雕塑，每一座噬魂雕塑都可降低范围内所有炮塔的40%弹药消耗，这对7号防线的帮助是极大的。鬼石他给不了太多，他的鬼石都不够用，但他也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7号防线沦陷。除了噬魂雕塑以外，还可以再为7号防线支援一批铜管和祭坛以及式神炮，这样可以极大程度地提升7号防线的城墙防御和火力。只是铜管没有办法通过高铁运过去，需要他亲自前往7号防线打造，这个他还在考虑。在没有足够实力保护自己之前，他不愿和永夜殿有过深交集，谁也不知道某个内奸会不会把他的信息泄露给鬼族，除非匿名伪身，这倒是个办法。虽然瞒不了太久，但能瞒一点是一点，能给繁育争取一点发育时间是一点。繁育如今太缺时间了，如果战争可以暂停就好了。良久后，陈凡停下了手里的打造工作，偏头望向少秋：“当初叫你离开的时候，我看你有些迟疑，在7号防线交了点朋友。”少秋有些不好意思的眼神飘忽着。陈凡停顿了一下后，才远眺大海，轻声道：“今天我会打造一批噬魂雕塑，由你带队，明日通过高铁运向7号防线。”是。少秋有些兴奋的重点头应下。在少秋走后，陈凡站在非洲甲板边缘上，伸了个舒舒服服懒腰。今天的江北防线打造计划暂时停止，先打造1000座噬魂雕塑给7号防线送去，而自己先度过2年半之后的鬼潮吧。他望向波涛汹涌的大海，他还没亲眼见过海底鬼潮登陆，也不知道能不能守得住。第2日，少秋带队踏上前往关东平原的高铁，朝关东平原驶去。临近夜色，安静的7号防线开始渐渐忙碌了起来。永夜马上降临了，要开始做准备了。而那个失去双腿的招募官则是如往常一样，拄着拐着打了饭走至旁边桌前。这次他只打了1份饭。打好饭的刘叔看向面前那空空如也的座位，忍不住下意识的回头望向。他感觉少秋正站在身后，如往常一样咧嘴笑着跟他打招呼，但身后人潮来往，唯独没有少秋的身影。反应过来的他不由摇了摇，笑了笑，像是自嘲般端起碗筷开始吃饭。他年龄比少秋大很多，但在这地方忘年交很正常。他看见少秋，就像是看到年轻时的自己，无畏、勇敢、自信，和年少时的自己一样，但比年少时的他要更聪明。他当年如果跑了，就不会失去双腿了。就在这时，周围人群突然变得嘈杂起来。刘叔微微一愣，放下碗筷，下意识抬头望向前方防线。难道是尚未入夜，鬼潮就袭来了？但很快他发现周围人的视线正望向他身后。他转身望去，只见一条长龙正以极快的速度在关东平原上疾驰着，朝他们一行人驶来。刺耳的声音驱散了灰雾，给原本有些沉闷的7号防线带来了一丝生机。这是数个月以来7号防线从未出现的变动。议论声在耳边纷纷响起。那是什么？我怎从来没见过？会不会是永夜殿的支援？终于等到支援了吗？那我们是不是有机会挺过去这次雨季了？刘叔没有讲话，只是眼眶顿时泛红，拄着拐杖尽可能的站至笔直，望向那辆长龙笑了出来，声音有些发颤的笑骂道：“这臭小子！”只见长龙最前面的一节车厢，少秋正将身子探出来，如往常那般咧嘴笑着，望向他不断挥手高吼着：“刘叔，少秋，我他妈回来了！”繁育高铁停在了距离7号防线约近1000米左右的距离，这里是轨道尽头，7号防线的不少成员都围了上来。刘叔用力的挥动着拐杖，尽可能的冲在最前面。刘叔，少秋从高铁上跳了下来，望向刘叔咧嘴笑了起来：“几天没见，想我了没？我主子知道了7号防线的情况，特意派我来送来支援。”诺。他指向身后的一长列装满雕塑的高铁车厢，噬魂雕塑可减少炮塔40%的弹药消耗，这批噬魂雕塑足够布满整个7号防线。话音落下，周围一众7号防线的成员纷纷僵在原地，眼里满是骇然，半晌后才反应过来，激动着不断敲打着彼此，嘴巴张合想要说些什么，却一句话说不出来。减少40%的弹药消耗，不是支援的鬼石，却远胜于鬼石，这代表着他们或许可以活过这次雨季。快！刘叔嘴唇发白，整个人也因激动而站立，望向身旁人急促催促道：“快去找七老！快！”他本想说些别的，但在听见这破噬魂雕塑的效果后，再也顾不上别的。不用找了，我在这里。人群散开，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身后跟着2、3人，正骑着骷髅马快速赶来。在逼近人群时，身手利落的翻身下马，才有些眼眶微微泛红的望向少秋，沙哑道：“当真能减少炮塔40%的弹药消耗，绝无一丝虚假。”少秋面色认真道：“有多少座？1000座，可布满整个7号防线。诸位可是永夜殿派来的支援？”“不是。”少秋摇了摇头，“是我主子派来的支援，但因为某种特殊情况，我主子并不愿意暴露自己势力名字，并且也希望
望七老你能对永业店瞒下这次援助。好说好说好说。这个白发苍苍的老者此时嘴唇不断发颤的，眼眶里闪烁着泪光。无论你来自哪个势力，这份恩情7号防线全体上下成员都记下了。随后他深吸了一口气，调整了一番情绪后，才挤出一个笑容。来，这边请，我这就去让人准备宴席。宴席免了。少秋摇了摇头，指了指头顶渐渐黑下来的天空。天快黑了，不如先将噬魂雕塑快点布置好，早点布置好，就早省一点鬼石。天色渐黑，永夜不久之后便会如期而至。附近的7号防线成员也纷纷动起来。不久后，粘稠如墨的黑暗再次笼罩了整片大陆。少秋带着暗阁成员跟在七老身后，登上7号防线的城墙。永夜降临的一瞬间，海面便如同沸腾了一般，不断涌出浪花，几乎是瞬息间，伴随着一股浓郁的恶臭味传来。一眼望去，几乎看不见尽头的鬼物从海水中冲出来，嘶吼着冲向7号防线。而与此同时，安置在7号防线上的箭与炮塔表面纹路泛起阵阵白光。近乎同一时间，所有御敌的箭与炮塔纷纷启动，一柄柄约莫巴掌大小的冷白光剑，以近乎覆盖式的打击朝鬼巢笼罩而去。七老全程都站在一座箭与炮塔附近，眼睛死死盯住鬼石的消耗。约莫一炷香后，眼里的兴奋已经越来越浓郁。是真的，真的可以降低炮塔40%的鬼石消耗，这对于7号防线来讲是极大的加持。谢了。七老深吸了一口气，眼眶有些微微湿润，望向少秋。整个关东平原只有我能和永业店联系，我发誓，我一定不会对外泄露这个消息。上次的事我也没想到，但你要相信，我不是内奸。少秋摇了摇头。你肯定不是，你要是的话，7号防线早就失守了。他知道七老在说什么。上次永业店在雨季里派出7名天师级别的建筑师前来支援，但在返程时却纷纷被暗杀，死于自己人手中。这件事让七老一直都很自责，因此七老也能理解为什么这个帮助他的势力要匿名。对了，有件事情，上次7号防线被攻破，永业大陆派来了7位天师级别建筑师的同时，还派了一位近乎武圣修为的守夜人。正常来讲，守夜人是无法提升自己修为的。你可知那个近乎武圣修为的守夜人是如何做到的？狱主没让他问这件事，是他自己想知道。七老沉默了许久后，才沙哑道：守夜人有一种独特的特征，他们的肉体宛如阵法一般，可以封印并压缩很强的能量。血脉经络组成的阵纹死死压制住体内的能量，一旦启动时，便是阵裂，能量爆发之日。守夜人威力虽然巨大，但在面对鬼巢时，却显得极其无力。后来，永业店偶然发现了一种特殊的情况，那就是守夜人的肉体是没有上限的，可以封印并压缩很多能量。这样一旦启动，威力会极其惊人。将数百枚鬼石液化后的乳白液体强行挤压进守夜人体内时，这些鬼石化作的能量就会被封印在守夜人体内。一开始，守夜人会极其痛苦，但慢慢的，身体就会适应这种痛苦，且肉体可封印的上限也可得到提升。而这个时候，这个守夜人便是2级修行者了，他们可以爆发出比寻常守夜人更大的威力，不断重复，便可成为武王、武皇乃至武圣守夜人。虽然痛苦程度会不断增加，但这种修为的守夜人一旦启动，威力是惊天动地的。少秋没有第一时间回话，而是顺着七老的视线望向7号防线那源源不断的鬼巢。他想起来樊玉的大鱼也是一个守夜人，守夜人的结局好像就注定了是个悲剧一样，而这个命运甚至都不是自己选择的，生来便已注定。七老神情有些恍惚地继续道：所有永业店的被培养的守夜人都是守夜人自愿接受被注射的，他们想自爆的动静更大一点，让天地间记住他们的存在。鬼巢肆虐，有人暗投鬼族泄露机密，有人舍身忘义与天殉葬，很多势力完全无视了7号防线的支援请求。而你们，我甚至都不知道你们是什么势力，更未向你们发出求救，你们就主动送来了支援。这个世界上一定有很多不好的事情，但正是那些好的事情，让我们觉得舍身保护的这片大陆是件很有价值的事情。死也死得值了。少秋沉默着没有回话，只是安静站在原地望向7号防线外。铺天盖地的鬼巢如瘟一般冲击着7号防线，彼此起伏的高吼声在城墙上不断响起，不断响起的爆炸声和下方溅在空中的血花，形成了这片战场的主旋律。七老今日好像有些忍不住想说些话，也不管少秋回不回，自顾自地叨叨着。但少秋也渐渐听不见七老的声音了，他的注意力完全被7号防线外的鬼巢吸引了过去。在第一次来到7号防线的时候，他包括所有暗阁成员都不由升起一种失落感，因为他们的修为在这种大规模的战场上根本就起不到什么作用，对战场的左右影响是极低的。但现在他找到自己方向了，他的方向不在防线，在后方。永业大陆里的那些内鬼就由他们暗阁来拔除吧。当樊玉正式进入永业大陆腹地那一刻，所有内奸都将会迎来樊玉暗阁的逐一审判，这是他擅长的事情，也是暗阁擅长的事情。经过一夜战斗，天渐渐亮了，永夜如期退去，7号防线的众人也各自忙碌起来。少秋也准备离开了，他拒绝了七老再次准备宴席的想法，独自一人在食堂里找到了刚起床的刘叔。刘叔如往常一样坐在那里，桌上摆着2碗饭，他知道其中1碗是他的。少秋走至桌边，端起手里的这碗汤面，狼吞虎咽的大口吞完后，才颇为满足的抹去嘴角油渍，抬头望向坐在对面的刘叔，笑了起来。谢了。如往常一样，在7号防线这半年内，他负责夜间守护7号防线，刘叔负责白天工作。两人见面的时间不多，基本上只有吃饭时能看
看见。而在交接时，刘叔总是会利用自己能先打饭的特权，为他打好一份饭，让他不用排队能吃到最热乎的饭。谢什么？刘叔撇了撇嘴，用手里的烟斗敲了敲自己仅剩的大腿根部。7号防线的规矩，残疾者可优先打饭，有特权让我用，不用也是浪费了。看出来你是要回去了吧？去吧，我就不送你了。刘叔像是驱赶苍蝇一般，也没看少秋，只是有些不耐烦地挥了挥手中的烟斗。少秋起身，有些微微迟疑地开口道：“刘叔，要不要跟我一起走？我可以保你比在7号防线多活几年。”不走。刘叔冷嗤一声：“我父亲没走，我儿子没走，搁我这儿我就能走了，更何况我腿都没了，能走哪去？那我走了，走吧。”少秋停顿了片刻后，也没再回头。刘叔也没回头，良久后才恍惚地长叹了一口气，最终还是忍不住回头望向身后。只见那辆如长龙般的高铁，已经正以极快的速度朝关东平原驶去。他缓缓扶着身边拐杖起身，望向那渐渐消失在视野尽头的高铁，低声呢喃着：“少秋，少秋，年少不知秋风意，回首方晓岁月寒。”原本死气沉沉的7号防线，因少秋的到来，让他也感觉自己年轻了不少。少年心气是不可复生之物，他很久之前也想去看看永业大陆全貌，甚至想去永业前线，但现在他哪也去不了。7号防线容纳了很多无家可归的失败者，像他这种失去双腿的半残之人，离开7号防线又能去哪呢？死在7号防线是他们唯一的归宿。他们不是守夜人，但又酷似守夜人。天亮了，永业历380年7月8日，无名山内，陈凡如往常一样早早起来，来到江北防线。今天继续开始打造江北防线。江北防线已经差不多要正式完工了，如昨日一样，他开始再次打造一座座建筑。当黄昏来临后，在连续忙碌数天的江北防线彻底竣工，陈凡站在江北防线的城墙上，望向江北防线的头尾镜头，眼里满是满意。他来到这个世界已经接近2年了，这2年内，他打造出了一条长达170公里江北防线，清一色5级城墙，镜控选项，鬼血纹路，这是一座完美的防线。陈凡没有任何人陪同，就这样独自一个人拄着手杖，沿着江北防线走在城墙上，感受自己打造下来的这个江北防线。走着走着，陈凡停了下来，停在一座式神炮塔面前，望向远处海面笑了起来：“我准备好了，来吧。”时间一点一点流逝，时间来到了年末，永业历380年10月末，雨季即将降临。过去半年了，这半年内繁育的发展稳步推进着，新大陆那边开采也在继续，王麻子的探索也在继续，如今已经近乎将整个大陆全部探索完毕。再根据计算后，得出了一个结论，将整个新大陆用鬼火笼罩全部区域，需要大概169361座满级鬼火。只是雨季即将来临，温度也渐渐低了下来。陈凡裹着一个毛毯，坐在1号洞穴城墙的摇椅上，望向手里王魁呈上的数字，沉默着，久久不语。狱主王魁低声汇报道：“根据我们计算，想要将整座新大陆全部用鬼火笼罩的情况下，需要消耗33.8亿枚鬼石左右，总铺设时间预计在1年。”陈凡眉头微微皱起，盯着牛皮纸上的这串天文数字，良久才长叹了一口气，靠在椅背上摆了摆手，示意王魁可以先下去了。这个数字吓到他了，这真的是人能完成的任务吗？如果他不是拥有那个鬼火的天道赐福效果，哪怕他有足够的鬼石，也没有这么多天才地宝够他来完成任务。时间流逝，永业历380年10月末，今年雨季即将来临，距离海底鬼巢登陆还有2年。天刚蒙蒙亮时，陈凡便带着瘸猴还有少秋和几个繁育暗格成员，坐上了前往关东平原的高铁。3个时辰后，这辆繁育高铁一路南下江南，缓缓停在7号防线前。正值半下午，7号防线一众骚动后，一个满头白发的老者便带着几个手下，从人群中快速朝高铁走来。数月以来，再次见到了这个高铁，陈凡从怀里掏出一个面具，比划了一下，但想了想又扔在一旁，没有太大意义。这群人没听过他名字，就算看见他面容，也不知道他是谁。高铁停稳后，他才走下高铁，站在这片充满着死气的土地上。这位是7老，此时已经快速迎来，在看见少秋跟在其身后时，很快反应过来。无名。陈凡望向7老，平静道：“名字只是代号，距离雨季降临没几天了。7号防线虽然身为6级城墙，但没有恢复手段，我来帮7号防线加点恢复手段，可让防线更为坚固。”是。7老先是微微一愣，随后声音都有些发颤。7号防线全体成员都好了。陈凡轻声道：“场面话就不说了，带我上城吧，我其实有点赶时间的。”城墙上，这是陈凡第一次登上7号防线，他站在城墙上，翻身上了一匹骷髅马，沿着城墙开始狂奔，并每隔一段距离都会布下一座祭坛，并铺下一根根铜管，这些铜管没入城墙内，通过和祭坛相连，可通过祭坛来恢复城墙的受损区域。一个极不起眼的建筑，却可大幅提升城墙的恢复速度。3日后，陈凡有些疲惫地站在繁育高铁旁，而7老则是带着一众7号防线核心成员前来送别。这3天内，陈凡彻底改造了7号防线。被陈凡改造的7号防线，若是在遇到上次雨季里那种规模的鬼巢攻击，基本上是不可能再失手了。这帮助不可谓不大，从骨子里解决了他们7号防线的问题。先生，7老此时眼眶通红，声音有些发颤：“我不知道该怎么感激你，但我想让先生你知道，你挽救了7号防线上下全体成员67万人的性命，你拯救了关东平原数百万还存活的人口。”陈凡站在荒原上，望向7号防线。这3日内，他奔波在7号防线上，鲜少停歇，见了不少人。此时准备离去前，无数人站在7号防线墙根下，目送他。一眼望去，7号防线墙根下站满了密密麻麻的
的人，每个人脸上都带着一种漠然，那是一种已经看淡生死的漠然，但瞳孔里又浮现出一丝希翼。这里的每个人都是死人，但此时好像又活了起来。他停顿了一会儿后才轻声道：“我观察过，7号防线的主要炮塔是箭与炮塔，死于这种炮塔下的鬼物可保持尸首近乎完整。你们平日里是怎么处理鬼物尸体的？7号防线每天能诞生不少鬼物尸体，剥皮、去骨、挖鬼石。”七老虽然不知道眼前这位为什么会询问这个，但还是第一时间回答：部分鬼皮和鬼骨可以当做鬼材用来炼器炼丹或是打造建筑，往常这些东西会和鬼物尸体一起售卖给关东平原的各个势力，他们负责销售至关西平原。但如今上次雨季7号防线失守，关东平原人口10不存3，仅存的势力都跑了，如今已经没有商会来往了，这些东西我们只有鬼皮和鬼骨还留着，像鬼物尸体什么的都扔了。好，陈凡轻点了下头，接下来的日子里会有数辆高铁不断在关东平原和我们势力往返，你们要做的是将这些鬼皮、鬼骨包括鬼物尸体搬运至高铁上，而我会付给你们鬼石，具体价格回去后会有人来和你们对接，不会太高，我们其实也挺缺鬼石的，但也不会让你亏。不用不用。七老闻言急忙急促的摆手拒绝：先生，你们送来了1000座噬魂雕塑，对7号防线帮助已经很大了，如今你身为一个势力之主又亲自来，先生，这些鬼物尸体你们拿走就好了，不收1枚鬼石。陈凡笑了笑，也没多说什么，而是转身朝高铁走去。这事儿就这样定了，你派人安排就行，鬼石肯定会有的，但不会太多。走了。这3天内，他扩修了关东平原的高铁，确保高铁轨道可以拥有多个分岔，通向长达97公里7号防线的各个区域，这样可以最大效率的收集鬼物尸体，这就是梵域高铁打造出来的意义。而这么做主要是为了祭塔，向祭塔献祭尸体可获得各式各样的材料、异宝、建筑蓝图等。梵域的鬼物尸体并不多，主要是神炮一发下去后，尸体直接成粉碎了，根本无法献祭。七老深吸了一口气，有些恍惚地望向身后人，以后挖去鬼石的时候，尽可能保证尸体完整，将鬼物尸体全部收起来。好不容易我们能做到一点事情，别给搞砸了。他望向身后人，这些7号防线的核心成员，此时眼里满是笑意。一扫往日灰暗，永业历380年10月31日近黄昏，从关东平原返程的梵域高铁正疾驰在江北荒原上，向着无名山的方向笔直而去。窗外淅淅沥沥的雨水敲打在车厢上，丝丝凉意渗入车厢内。下雨了，今年雨季又来了。不久后，高铁缓缓停在无名山内时，永夜如期而至，极其粘稠且的黑暗迅速笼罩了整个江北荒原，震耳欲聋的雷声开始此起彼伏的不断响起。陈凡走向高铁，望向港口方向，他知道安置在那里的通天柱已经开始继续储能了。回到无名山后，陈凡径直走向木屋开始入睡。这几天确实比较疲惫，同样梵域成员也对雨季没有太多波澜，依旧如往常一样忙活着手里的事儿。雨季降临后，第一个白天，陈凡早早从屋内睡醒后，第一件事便是打造一座座鬼火，随后通过高铁运往新大陆，并由新大陆那边按照后勤阁标出的点，将一座座鬼火摆放在对应点位上。这就是他那需消耗33.9亿枚鬼石的新大陆星火燎原工程。这个工程需要足足1年后才隐约能看见结果。时间一点一点流逝，这次雨季梵域并没有遭到太多冲击，时间就这样缓缓来到雨季末尾。新大陆这边的星火燎原工程已经有了一定的初步进度，此时天气渐渐暗下来，今晚不出意外的话，应该就是雨季最后一晚。关东平原，七老望向站在自己面前的一众7号防线核心成员，哪怕今夜过了雨季没结束，也就只有2、3晚了。今夜让大家都打起12分精神来，只要过了这次雨季，我们又能迎来1年的休养期。是，下方一众核心成员齐齐应下，才四处散去。在做完这一切后，就在这时，他怀里的突然传来一阵滚烫。七老面色微变，从怀里掏出一块满是洞口的小巧石头，用手掌将其完全包裹进去后，一道声音在他脑海内响起，只有他一人能听到。7号防线在雨季并未失守，有何突发情况？一道沙哑的男声，声音中不带任何感情，询问的极其直接。七老微微迟疑地望向城墙根下的吞噬雕塑，这是来自永夜殿的消息。他知道永夜殿那边为何会有此疑问，因为永夜殿那边因为腾不出手脚，这次雨季降临前已无力支援7号防线，虽没有明说，但基本上已经将7号防线这边放弃了。但如今他们7号防线撑过了这个雨季，永夜殿那边自会判断出发生了意外情况。7号防线在雨季即将降临前，侥幸在附近挖到了数座产量不小的鬼矿，这才得以撑过雨季。他只是嘴唇微微蠕动，没有发出任何声音，但声音却顺着手里的子母石传到千里之外永夜殿负责联系他的那个成员手里。明白。脑海里很快响起对方冰冷且不带感情的声音：鬼矿产量如何？可否够在江北打造一条长达170公里的江北防线？如果够，永夜殿会尽可能的派出一批建筑师；不够，七老没有丝毫犹豫的摇了摇头，得发现多大一个鬼矿才能够打造一道防线，根本不可能。收到。对方情绪已经没有任何波澜，无论是在得知7号防线未沦陷，还是得知发现了鬼矿，都没有任何波澜。那位留在江北的气息，2年后便会消散。永夜殿已无力支援江北，命7号防线负责人七老携带7号防线全体核心成员，尽可能携带所有鬼石异宝等，于今年雨季结束后，一路向东前往永夜大陆边缘地带的黄泉口峡谷，弃守7号防线。什么？七老面色瞬间煞白，他知道黄泉口区域那是永夜大陆靠近关西平原的一片区域，因地形特殊，近乎将永夜大陆和关西平原彻底一分为2，故而被称之为黄泉口峡谷。这就意味着永夜殿彻底放弃了黄泉口峡谷以西的所有区域，这其中就包括江北4地。
关西两地，那黄泉口区域以西这片区域的人怎么办？等死！对方的声音依旧没有波澜，甚至没有森寒，更像是在平平无奇地叙述一件极其寻常的事情。永业店的3号前线和4号前线在雨季相继失守，损伤无数。为了补上3号和4号前线，永业店不惜一切代价，在3号和4号失守区域后方紧急建立起2道防线。如今永业店资源严重匮乏，只能在黄泉口峡谷区域入口处打造出1道防线，那里碎裂的节点更小，需打造的防线也更短。守1道防线总比守2道防线容易。拒绝执行。七老有些愤怒地嘶吼道：“你们怎么能放弃这么多区域？你们知道这会死多少人吗？至少你也要告诉所有人，让所有人一起撤离。”哪怕听见七老的怒骂声，对方也没有任何反应，只是依旧在平淡叙述：“如果你有那么多骷髅马和足够的后勤，你可以尝试带着所有人撤离，又或者你能补齐江北防线以及无支援的情况下坚守住7号防线。”怎么可能？七老情绪从未如此激动地怒吼道：“永业店连打造江北防线鬼石都没有了吗？没有了。”七老在听见对方如此平淡地说出这3个字后，突然从激动的情绪中平复下来，沉默许久后，才眼眶通红地沙哑道：“知道了，我不会走的。7号防线不会撤离1人，将死守7号防线。”这次对方并没有第一时间回答，只是在停顿了片刻后，语气里难得地带上了一丝情绪，沙哑道：“永业终灭，万古如昼，恭送七老赴死，我们会赢的。”掌心里的子母石渐渐失去温度，通讯也被挂断。七老独自一人站在城墙上，眼中满是绝望和不甘地望向城根下那一座座帐篷。雨水打在他身上，却没有熄灭他心中的那团火，让他只觉得越来越烦躁。不知过了多久，终于压抑不住情绪的七老，神情近乎崩溃地怒吼着，用脚疯狂踹向面前的城墙。明命！7号防线已经守住了这次雨季，形势明明已经变好了。7号防线不出意外的话，接下来几次雨季也不会有什么问题。但永业店已经无力打造江北防线，决定弃守这片区域。这则消息彻底打碎了他的幻想。那位先生，对，那位先生。突然反应过来的七老，像是溺水之人抓住一根稻草般，眼中闪烁着一丝希冀，开始快速在怀里摸索着传音符。但很快，他又僵在原地。那个先生并没给他留下传音符。最重要的是，就算联系到又如何？哪怕对方是从上古时就传承下来的势力，又如何？一个势力怎么可能打造得起1道防线？瞳孔里布满红血丝的七老正站在原地，望向城墙根下那一座座帐篷。而恰逢此时，一个7号防线的成员在路过他身边时，忍不住情绪激动，尽可能压抑住情绪的低声道：“七老，我们守住了。”声音压得极低，但语气中透露出来的兴奋却几乎要溢了出来。七老微微一愣，最后才强行挤出一个有些难看的笑容：“是啊，我们守住了。”如墨般的厚重黑暗从天边涌来，永夜降临了。这是雨季的最后一晚，所有7号防线的成员都很兴奋，涌上墙头，准备守住这最后一夜。最后关头不能松懈，个个怒吼着望向防线外从海里冲出来的无数鬼潮，仿佛在挑衅，又或是在庆祝一样。死气沉沉的7号防线上，在此之前从未有过这一幕。每个人脸上都洋溢着一种前所未有的希冀和兴奋。然而，只有七老一个人正站在原地，抬头望向头顶那无穷无尽的黑暗，以及那铺天盖地的倾盆大雨，只觉得一股令人窒息的绝望将他彻底淹没。他甚至觉得呼吸隐隐困难，下一刻眼前一黑，竟直接晕厥在地。第2日天亮了，雨停了，晴空万里。持续了30日的大雨，在天亮的那一刻瞬间停了。陈凡走上1号洞穴的城墙上，望向外面，慵懒地伸了个长长的懒腰，才笑着望向身后少秋：“走吧，陪我去7号防线一趟。雨季里7号防线应该积攒了不少鬼物尸体，这第一批货还是得我们亲自去一趟才行。王奎，你从库里清点出来一批鬼石装高铁上。”雨季结束了，他看了眼挂在城墙上的日历，永业历381年年初，又是新的一年，距离海底鬼潮登陆只有2年了。走了，天气渐冷，陈凡坐在繁育高铁上，沿着轨道一路南下江南，准备前往7号防线。他望向窗外的景象，轻哼着无名小曲，他心情还算不错。新大陆那边的星火燎原计划有条不紊地进行着，7号防线这边也能收取一大批鬼石，繁育正在稳步快速发展，一切都在变好。就这样，高铁抵达了7号防线。从高铁上走下来的陈凡望向颇为热闹的7号防线，仔细观察了片刻，笑了起来。虽然嘈杂，但每个人脸上都洋溢着兴奋。显然7号防线不但守住了，而且伤亡应该也很小，以及那垒起一座小山的鬼物尸体都是他的，能在祭塔里兑换不少东西。很快，七老带着几个手下从嘈杂的人群中走出，来到他面前。七老，陈凡扫了眼四周，笑着随意道：“雨季结束了，来收获了。看来7号防线这次在雨季里守得还不错。”七老面色有些隐隐煞白，瞳孔里布满红血丝，状态显得极差。本就是七老80的人，这副状态让人不由有些担忧，下一刻就会突然暴毙。你这是什么情况？陈凡眉头微微皱起，雨季里染风寒了。七老状态差到有点像是伪人鬼，放在樊城，那都是重点盘查的对象。七老深吸了一口气，摆手示意跟着身边的人都散去后，才独自一人站在陈凡面前，声音中夹杂着绝望和不甘，微微发颤道：“先生，7号防线上下全体成员很感激你的支援，但永业店放弃7号防线了。永业店在黄泉口峡谷建立了新的防线，2
2年后会有无数鬼巢从江北海底登陆，永业殿无力在江北建立起新的防线。黄泉口峡谷位于关西平原的最东边，那里是永业大陆真正的海岸线。我们江北4地连同关东2地，只是永业大陆上一个凸起的大型海岛。我将这个消息告诉你，先生，你尽快离开吧，我就不走了。我无法看着这么多人就这样无辜死去，我想护他们最后一程。基佬在说完这些话后，突然状态变得好了不少，眼里闪过一丝决然。先生，这些日子真的很感激你的支援。陈凡眉头微微皱起，他听明白了，永业殿不打算来江北打造防线了，连打造一个江北防线的鬼石都没了。永业殿前线已经危机到这种地步了。永业前线丢了2个防线，死了不少人。我看看。陈凡从怀里掏出鬼皮地图望去，在关西平原的最东面有一片连绵山脉，山脉中有一个大型缺口，那个缺口便是黄泉口峡谷。半晌后，他大概搞清楚是什么状况了，有些感慨地望向七老。没事儿，别慌，江北有防线的，长达170公里的江北防线，如今正安安稳稳地坐落在江北。7号防线沦陷不了，江北防线也沦陷不了，我们都能活下去。七老愣在原地，眼里闪过一丝不解，江北怎么可能有防线？以前江北全靠那位留下的气息震慑海底鬼物，哪里来的防线？永业殿也不至于骗他，更何况前线都丢了2个，永业殿确实没有足够资源打造新的防线了，又是哪里来的防线？但下一刻，一道闪电突然从他脑海里划过一般，他陡然想到了什么，嘴唇发颤，有些难以置信地望向眼前这个男人。难道你？陈凡笑了起来，认识这么久了，一直忘了做自我介绍。在下陈凡，来自江北樊玉，镇守江北已有数年，永业殿无力守的江北，我樊玉来守。七老呆呆的正在原地，他一直不知道眼前这个男人的身份。在此之前，他从未听过江北樊玉这几个字。在关东平原未沦陷前，关东平原和关西平原也是有些联系，但也从未听过江北樊玉这个势力。樊玉距离关东平原太远了，又是一个贫瘠之地，消息实在是很难传到关东平原来。眼前男人身上的神情告诉他，此人没有说谎，句句属实。只是一个身处贫瘠之地的江北势力，又是如何掏出能打造出一道防线的鬼石呢？陈凡也没过多解释什么，只是拍了拍七老的手臂，笑着道：“放轻松点，会好起来的。具体你有什么想知道的，可以询问少秋。如今当务之急是，快点安排你的人将那边的鬼物尸体装进高铁里吧。距江北海底鬼巢登陆还有2年的时间，我们做的准备越充分，届时守住的可能性也就越大。你们7号防线负责守关东，我们樊玉负责守江北，问题不大。”他说的很轻松，但其实只有他自己知道，为了打造这个江北防线消耗了他多少精力。但他之所以这么卖力，就是为了现在可以轻松的说一句问题不大。好好好，七老已经僵在原地，呆呆的点头应下，脑子还没转过来，但他突然想起一件事情，从怀里摸出2件异宝递给陈凡，深吸了一口气后，才嘴唇微微发颤的沙哑道：“陈狱主，这是7号防线雨季里遇见的一只鬼物掉落的2个异宝，感谢你这些日子的支援，一直没有什么能回馈的地方，这点微不足道的回馈，还请你笑纳。”不用。陈凡笑呵呵的随意扫了眼，樊玉支援7号防线乃，声音戛然而止。他停顿了一下后，才轻咳了一声，也罢，既然是你的一片心意，那不收也确实不合适。这2件异宝我就收下了。原本他是不想收的，毕竟樊玉如今也不缺这2件异宝。但当他看见那个石头形状的异宝面板显示的是天道石时，他就觉得还是得收一下，意思意思。这是樊玉获得的第3个天道石，他现在甚至有些迫不及待返回樊玉，看看这第3个天道石能给他带来什么天道赐福效果。这个意思挺够意思，挺好。陈凡笑了起来，抬头望向七老，那我就不久留了，我先回去了。七老站在荒原上，望向那道刺入永夜深处的鬼火通道，和在鬼火通道里向前疾驰而去的樊玉高铁，神情有些恍惚的偏头望向一旁的少秋，你可以跟我讲讲江北樊玉吗？少秋单手撑着下巴，思索了许久后才笑了起来，随后开始讲述他加入樊玉后的经历。片刻后，七老站在原地，怔怔的听着少秋讲述着樊玉的发家史，渐渐听入迷了。他也明白了樊玉为什么不愿暴露身份，也不愿和永夜殿接触了。崛起如此之快的一个势力，还拥有一些莫测的手段，再发展个几年，确实有可能左右一丝前线的战局。但永夜殿是有不少内奸的，一旦让那些内奸知道这件事情，再将事情泄露给鬼族，那如今还未完全发育起来的樊玉便会迎来灭顶之灾。时间流逝，夜深人静，一辆樊玉高铁顺着夜色驶入樊城。当高铁停稳后，陈凡大步从高铁里走出，将手里的天道石抛在空中，咧嘴笑着扫了眼四周，随后才轻打响指，一节铜管虚影突兀浮现并快速凝成。在来时的路上，他就已经想好了，这枚天道石就用在铜管上。虽然铜管只是一个建筑模块，甚至都不是一个完整的建筑，但铜管在樊玉里的地位可不低，各处建设都离不开铜管。没有丝毫犹豫，手中的天道石拍在铜管上，很快面前便浮现出一道面板。你对铜管使用了天道石，获得了3个天道赐福效果，请在百息内任选其一。一个建筑仅能拥有1个天道赐福效果。1. 天道赐福效果，狐假虎威，铜管会释放出大鬼气息，对大多数鬼物产生有效震慑。2. 天道赐福效果，绝对虚幻，部下的铜管可选择虚幻状态和非虚幻状态，处于虚幻状态时无视任何攻击。3. 天道赐福效果，不劳而获，
铜管打造消耗减少90%。陈凡默默地沉默在原地，抬头望向头顶如幕布般盖在无名山上空的黑暗，呢喃着：“狗运不，我更愿意将其称之为天命所归。”几乎没有丝毫犹豫，他便选择了第二个天道赐福效果绝对虚幻。在确认的那一刻，面前弹出一则面板，是否将之前所打造的铜管全部设置为虚幻状态，可随意转换。陈凡并没有第一时间确认，而是又原地打造了一座1级鬼火，开始做实验。虚幻状态下的铜管鬼火能量可继续流通，没有任何区别。尝试攻击，一刀砍去，直接砍在地面上，刀刃直接穿过铜管，没有对铜管造成一点伤害，仿佛根本没有铜管一样。而在铜管内流淌的鬼火也没有任何阻碍，完美。在做了数个实验后，陈凡才笑了起来，心念一动，此前他所打造出来的所有铜管都被转换为虚幻状态，如今他再也不用担心有人能破坏他的轨道了。最主要的是，这个虚幻手段还不需要多消耗1枚鬼石，挺好。如果是以前，他也会考虑第3个天道赐福效果不劳而获，这意味着他打造10米的铜管只需要消耗1枚鬼石，消耗大幅减少。但如果是为了上限来考虑的话，资源类的天道赐福效果是最差的，毕竟这个天道赐福效果是可以用鬼石来弥补的，而那个绝对虚幻天道赐福效果可是用再多鬼石都买不来的。就像是如果没有君临天下这个任务可以去完成，他其实在选择鬼火的天道赐福效果时，不会选择那个升级可以无需天才地宝的天道赐福效果，毕竟他其实也不用打造那么多鬼火。不错，陈凡咧嘴笑着，又重重朝地面上的铜管砍了几刀。但就在这时，他突然愣在原地，隐隐感觉哪里好像有些不对。半晌后，他唤来路过还未睡的2个梵域成员，让这2个梵域拿着铲子快速将这根铜管下面的泥土全都挖空。很快，一个足够埋下一个人的小坑被挖了出来，而那个处于虚幻状态的铜管在没有任何支撑的情况下就那样漂浮在空中。陈凡面无表情望向那根悬浮在空中的铜管，再次尝试下的打造了一根不处于虚幻状态的铜管，铜管凝实的瞬间便落至坑里。他又试着在半空中打造一根处于虚幻状态的铜管，打造完成后，这根铜管同样再次落入地面。他换了个思路，他捡起刚才落在坑里的那个处于未虚幻状态的铜管，将其高举在空中，然后才将手里这根铜管转换为虚幻状态，缓缓松开手。令人骇然的一幕发生了，这根铜管就这样悬浮在半空中，在没有任何支撑的情况下，他明白了，原先铜管是没有办法在没有任何支撑的情况下悬浮在空中的，但倘若铜管在处于未虚幻的状态下是有支撑的，那当这根铜管转换成虚幻状态后，无论支撑是否消失，这根铜管都会保持现状。至于这个发现有什么用呢？陈凡思索了一会儿后，一次性打造了数十米悬浮在空中的虚幻铜管，又打造了一个满级吊篮贴在铜管表面，启动吊篮瞬间加速至最快速度，在冲至铜管边缘后骤然停下。空中高铁，陈凡若有所思地思索着，这听起来是个没有用的发现，他以后肯定要和永夜店接触的。地下隧道比较保险，空中高铁有什么用？感觉像是活靶子，他暂时没想出来，但他觉得以后肯定能用到。随后他才伸了个懒腰，重新回到身后梵域高铁上，在2个梵域成员目送下，乘坐高铁朝无名山疾驰而去，准备睡觉了，困困的。第2日天亮了，雨季结束后的第2天，梵域也有很多事情要处理，而樊城也再次恢复了往日的热闹，各大势力的人不断乘坐高铁来回奔波，也不知道这些人都在忙什么，一天天跑来跑去，好像赚了很多鬼石一样。陈凡如往常一样坐在1号洞穴的城墙上，打量着手里的这个异宝，是一个旗帜类的异宝，同样未开包，偌大一个7号防线，不可能连一个鉴定师都没有，所以他更倾向于应该是七老判断出这2个异宝价值不菲，于是便想送给他。不鉴定是因为担心鉴定出来后不舍得送了，这不是小气，也不是自私，而是人性本就如此。异宝名称：令天旗，异宝品级黄色，异宝效果可呼风唤雨，很简单的面板，更直白一点，就是可在小范围里制造雷雨天气，和劫云一个类型的异宝，效果大概一样，只不过名称和面板不一样。这种类型的异宝正是梵域所缺的，可以为通天柱更好的充能，它可以打造更多的通天柱，在飞羽季也可以充能。2件黄色品级的异宝都是梵域所需的，不错。陈凡颇为满意的将手里的旗帜塞进怀里，准备走下城墙去港口看一看。梵域港口旁边那200来个矗立在地面上的通天柱显得极其扎眼。梵域如今共有200根6级通天柱和15根10级通天柱，通天柱每次升级都可增加射程，6级通天柱的射程约莫可轰向7号防线和黄泉口峡谷，而10级通天柱的射程可轰向越过黄泉口峡谷更深处的永夜大陆腹地。可惜了，陈凡有些微微遗憾地望向面前这宛如天庭支撑柱般的一根根通天柱，如果再有1枚天道石就好了。他想看看通天柱的天道赐福效果会有什么。随后他才是开始催动手里的一宝令天旗，伴随着灵气催动，手里原本袖珍旗帜突然变得巨大，足足有数米宽，每次挥动都能挥起一阵狂风。很快，空中浮现出黑云，电闪雷鸣，源源不断的倾盆大雨夹杂着闪电倾盆而下，范围比劫云要大一些，但有点傻。陈凡对这个异宝给出了自己的评价，劫云是完全自动化工作，催动后劫云就自己悬浮在空中治雨了，而这个令天旗是需要手动催动的，需要一直挥，挥不了一会儿就没力气了。想要全天运作，必须安排足够的人手来轮换。所幸他不是单打独斗，梵域人并不少，他通过传音符换来王奎。很快，王奎带人而来，旁边标记了令天旗的降雨范围。陈凡在降雨范围内填满了满级通天柱，填了30根，消耗了约莫1500万枚鬼石。这批满级通天柱在江北海底鬼巢登陆前肯定是无法储能完毕，但可以留在以后用。令天旗扔给了王奎，王奎会去安排人手，
做完这一切后，陈凡才松了口气，站在原地远眺海边，视线仿佛穿过数千里，看见远在天边的雷雨海域一样，低声呢喃着：迟早有一日，我得将通天柱运到雷雨海域去，这里储能的还是太慢了，倘若能运到雷雨海域内，储能速度肯定快，就是怎么运过去，以及通天柱能否承受得住雷雨海域里的雷电，都是个问题。就在这时，怀里的传音符微微发烫，里面传来了七老的声音：陈狱主，我已经坐上繁育高铁，即将抵达江北荒原，不知你现在方便吗？这么快？陈凡微微一愣，这才刚天亮不久啊，也就是说七老是跟着第二批鬼物尸体一起来的，昨晚就出发了。7号防线雨季结束后一点事儿都没有吗？但他很快就想明白了，七老昨晚应该没睡着，翻来覆去还是想亲眼见一下江北防线，才能将那颗心塞回肚子里。正所谓眼见为实，当即笑了起来。当然方便，你跟列车长说去繁育港口就行，我在港口等你。很快，七老带着2个心腹走下繁育高铁，来到港口站台上。走下高铁的一瞬间，七老便僵在原地，眼前的一幕幕让他极其陌生。他感觉自己仿佛进入到了另一个世界，这里是和7号防线完全不一样的世界。在港口旁边的海面上，数艘海船正在不断往返，大量繁育高铁不断来回穿梭在红色的轨道上。不远处数百根巨大的柱子矗立在天地间，显得极其震撼。而在他们身后便是镇守在江北海岸线上的江北防线，看不见尽头，足足有20米高，是5级城墙。呼哧呼哧，七老呼吸渐渐急促了起来。这里的一切都和他印象中的江北完全不一样。有那么一瞬间，他甚至以为自己去到了另外一个世界。他仅仅只是站在这里，就能感觉到繁育正在以一种极快的速度快速发展。诸位，欢迎来到繁育。陈凡拄着翡翠手杖，笑呵呵迎了上去。请，江北防线就在后方，烦请七老你多指点指点。我们繁育也是纸上谈兵，正儿八经的鬼巢也没经历过，在这方面还是你老有经验。这是他的肺腑之言。他对江北防线还是有些不太放心，总感觉还不够强。走走，七老此时才被惊醒，深吸了一口气，跟在陈凡身后朝江北防线走去。渐渐逼近江北防线，七老心里只有一个想法，那就是新。江北防线几乎没有战斗痕迹，不像7号防线已被鬼物血液染红。但当他离得足够近后，他看见了江北防线上的大片鬼血纹路，微微一愣，朝两侧望去，在发现视线所及之处皆是鬼血纹路后，眼中闪过一丝骇然。陈狱主，江北防线不会是清一色鬼血纹路吧？自然。陈凡笑着朝江北防线走去。我觉得鬼血纹路挺好用的，越战越强，谁会觉得鬼血纹路不好用呢？七老挤出一丝艰难的笑容，但要想打造出清一色的鬼血纹路，足足170公里，那得消耗多少鬼石啊？随后2人登上城墙，七老打量着四周布置在城墙上的是神炮和防空炮，眉头微微紧皱，沙哑道：陈狱主，江北防线所面临的海底鬼巢没7号防线所面临的鬼巢多，但也不少。你这个火力配置有点不对，你这个炮塔名字叫什么？是神炮。好，七老深吸了一口气，先是余光不经意地观察了下陈凡的反应，见陈凡没有生气后，才开始解释起来。他是真想让江北防线变得更好，但他又担心因此让陈凡生气，毕竟没人愿意听别人说自己孩子的坏话。他都已经把7号防线当做自己孩子了，像陈凡这种防线的一点一滴都是繁育自己打造的，那更是当做自己孩子了。首先，江北防线是清一色的5级城墙加鬼血纹路，在防御这一方面已经足够用了。毕竟在上古时期，江北防线仅仅只是4级城墙而已，但在火力方面有些不足，像是神炮这种轻轨巢的炮塔，每隔20米布置一座，火力太弱了，至少也得每隔15米布置一座。像7号防线用于轻轨巢的炮塔是箭雨炮塔，是每隔10米就布置一座。7号防线上足足有9700座箭雨炮塔，20米一座，无法应对鬼巢的。其次，江北防线没有应对大鬼的炮塔，7号防线每隔1000米都会有一座暗塔，用于对付鬼巢中的大鬼，单体威力极大。江北防线必须拥有这种单体威力极大的炮塔，否则无法应对鬼巢里的大鬼。只是我们7号防线没有建筑师会打造暗塔，以前都是永业店那边派人来打造的，我想想看有没有什么办法。陈凡有些面色古怪地打断了七老的思索。那个七老，有的，江北防线是有单体威力极大专门应对大鬼的炮塔的。哪呢？就是这个是神炮啊！七老愣在原地，有些茫然地抬头望向江北防线深处，一座座是神炮整整齐齐摆放在城墙上。是神炮是用来杀大鬼的，是神炮，都叫是神了，不能是杀小鬼的吧？那你拿什么清鬼巢呢？诺，是神炮，单体威力极大的炮塔怎么清鬼巢？它有个特殊效果，是伤害可以溢出，清鬼巢效果很不错的。陈凡有些惋惜地望向四周，可惜雨季过去了，不然可以给你看看效果。七老有些茫然地僵在原地，望向那一座座是神炮，这种级别的炮塔，他们7号防线每隔1000米一座，这里每隔20米一座，大鬼来了都得猛逼。七老面无表情地沉默在原地，深吸了一口气后，才转身远眺海边，有些恍惚地呢喃道：陈狱主，江北防线甚至算不上是次要防线，这里海底的鬼巢实力不算太强的。其实你不用以永业前线的标准来打造江北防线，他现在完全不担心江北防线沦陷了。沦陷？笑话！江北防线除了城墙等级比他的7号防线低1级，其他各个方面都要强于7号防线。7号防线沦陷，江北防线都沦陷不了。甚至他觉得他们应该换一换，让江北防线去守关东平原，他们来守江北。他本想着樊玉毕竟没经历过鬼巢来袭，纸上谈兵打造的防线可能会不实用，来了之后发现樊玉确实是纸上谈兵，就是给自己的敌人假想的太厉害了。纸上谈兵能谈成这样，也确实令他有些懵逼，是吗？陈凡同样站在江北防线，远眺海边，轻声道：
他刚才有一句话没说，那就是谁也不知道雷雨海域什么时候会突然碎裂。那里所囚禁的鬼物可不是一个小数目。自从他看见新大陆那10级城墙都沦陷后，他就觉得自己不够强，应该再强点。随后二人边聊边沿着城墙慢悠悠走着。片刻后，陈凡将七老送至高铁上，目送这辆高铁渐渐驶远后，才独自一人走上江北防线的城墙上，站在城墙上远眺海边。停顿半晌后，他意念一动，一根由白色线条组成的铜管突兀浮现，在凝实的瞬间朝地面落去。他手疾眼快，将其握住，并高举在空中，将其转换成虚幻状态。处于虚幻状态的铜管稳稳当当的悬浮在半空中。陈凡思索着，将手在处于虚幻状态下的铜管间来回穿过，就像不是一个维度一样，完全无法触碰到。这种情况下的铜管是连一点负重能力都没有的，可以说任何攻击都无法伤害到这根铜管。虚幻可以说是防御的最高境界，但有一个建筑可以和这根铜管产生交互作用，那就是满级吊篮。吊篮是可悬浮在任何建筑的表面，哪怕铜管处于虚幻状态，但只要是建筑就可以交互。因此他脑海里隐隐浮现出一个计划。1个时辰后，繁育港口，繁育战阁数10个成员在听到召唤后快速赶到港口。而当他们来到这里的时候，映入眼帘的是一根巨大的通天柱，孤零零的安置在荒原上，足足数百米高，10几个人张开双臂都无法抱住，没有和旁边那200多根通天柱摆放在一起。除此之外，还有8根平行且漂浮在半空中的虚幻铜管，在虚幻铜管上安置着8辆高铁，一眼望去就像是空中平台一样。狱主带队前来的周末一路小跑至陈凡面前，陈凡轻点了下头，指了指那根刚打造出来的1级通天柱，示意道：带上战阁成员，将这根通天柱推倒，最好能精准落到那个平台上。他想尝试着看看能不能将通天柱送到雷雨海域去。这么大个资源无法开采出来，实在是令人有些太心痛了。倘若这个计划成功，那他便有了初步支援永夜前线的资格，以及若是7号防线突然迎来危机，他也可第一时间支援，不至于让7号防线沦陷。满级或者6级通天柱的威力如何，他具体不清楚，但他觉得不会比江北防线上如此之多的是神炮同时开火威力强。主要的优势在于战略性，那种可快速支援较远区域的手段。这玩意儿飞在空中的速度可比高铁的速度要快多了。没问题，周末极其自信，当即便望向自己带来的数10个战阁成员大步朝通天柱走去，足足30-40多号人，全是武王。很快，数10个武王站在通天柱的周围，在怒吼声中开始齐齐用力，灵气涌出，双臂脖梗处的青筋也陡然暴起。只见通天柱开始隐隐颤动，已被撼动。在数10息后，通天柱稳稳当当的坐稳在原地，那几10个武王则是气喘吁吁的坐在地面，满头大汗。废物啊！陈凡轻叹了一口气，这武王也太废了，看来得控制下波给战阁的鬼石了，感觉有些全白瞎了。狱主周末一路小跑至陈凡面前，有些喘气着羞愧道：这通天柱有些太重了，如果让我乘坐非洲和通天柱平行，从通天柱顶部去推的话，应该可以推得动。算了。陈凡摆了摆手。下一刻，江北防线上的数门式神炮缓缓调转方向，炮口瞄准那根巨大的通天柱，白色纹路瞬间被点亮。数门式神炮瞄准通天柱齐齐开火。轰轰轰！猩红色的能量光球重重轰在通天柱上，通天柱的表面顿时溅起无数碎片。但在强力的冲击波下，通天柱也开始缓缓倾斜，在超过一个角度时，重重砸向地面，轰，溅起大量灰尘。当灰尘散去后，陈凡走至通天柱下方，望向这根横躺在荒原上的通天柱，面板显示这根通天柱已被破坏，无法继续储能，而那空中平台上的吊篮则是被瞬间压碎，尸首无存。通天柱穿过虚幻状态的铜管，重重砸在地面上。陈凡眉头微微皱起，思索着。现在看来，想要将通天柱运往雷雨海域，有些不太现实。吊篮承重能力太弱，但又是唯一一个可以和虚幻状态下的铜管产生交互的建筑，这玩意儿有些太重了，这条路有些行不通。半晌后，他大步朝港口海底隧道入口走去，他准备去新大陆一趟，亲自去看看那雷雨海域。既然无法将通天柱运到雷雨海域，不如去看看能不能尝试着将雷雨海域的闪电引至繁域。数个时辰后，陈凡抵达新大陆，刚走出站台，便看见王麻子正满脸焦急地守在站台出口的地方，第一时间大步迎来。狱主，听瘸猴说你要去近距离看下雷雨海域，有什么事儿让我们去做就好了。雷雨海域太危险了，万一被卷进去几乎是必死无疑。我从雷雨海域里活着出来了2次，我肯定能再活着回来的第3次。不用。陈凡绕过王麻子，大步朝前走去，轻声道：你跟我一起去，我们不用太靠近雷雨海域，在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去查看。乘坐海船出海，3艘海船离开新大陆港口，浩浩荡荡朝雷雨海域进发而去。一段时间后，陈凡站在海船甲板上，近距离望向面前那雷雨海域，约莫数百米远。此处海浪已经极大，船身都在剧烈摇晃。他望向面前的场景，沉默着没有讲话，只有亲眼近距离目睹了雷雨海域，才能得知当时王麻子带着商阁成员从雷雨海域里打的来回是一个多么不可能的事情。那是一个奇迹。雷雨海域上空覆盖着厚厚一层黑云，无数闪电在黑云中不断闪过，并劈向海面。而在翻涌的海水中，能依稀看见无穷无尽的鬼物被困在这片区域，痛苦哀嚎着，宛如地狱般的场景。你们有尝试飞过雷雨海域吗？从空中，陈凡抬头望向雷雨海域的上空，试过了。王麻子摇了摇头，根本不行。雷雨海域上空那黑云拥有极其厚重，我们尝试越过那片黑云，但在靠近时，非洲消耗鬼石的速度突然开始快速暴涨，数
息间便消耗了数万枚鬼石，幸好我们携带的鬼石多，否则可能当时就鬼石耗尽，坠入雷雨海域。但就算携带的鬼石再多，可能也难以穿过。越靠近雷雨海域，鬼石消耗的速度就越多，且还有一种极强的引力从海底传来。陈凡听见这个回答倒是没有太多意外，毕竟有部分鬼物是有飞行能力的，若是雷雨海域会飞就可以跨过，那这个雷雨海域也就没有那么令人骇然了。一眼望去，雷雨海域根本看不见尽头，像是囚笼般将这个永夜大陆笼罩进去。他望向身后距离他最近的一座海岛，能清晰看见有一座数百米高的通天柱，正稳稳当当摆放在那座海岛的边缘位置。这是他刚才路过那座海岛打造出来的。今日他要做一个实验，尝试能不能将雷雨海域的电导出来，并且引到那座通天柱里。第一步，先试探那些材料能够承受住雷雨海域里的雷电。这里面的雷电和平日雨季的雷电虽然外表看起来都差不多，但显然不是一种东西。这里的雷电会更加狂暴，极其频繁，且在海船试探性的一点一点靠近后，他依稀看见有一道闪电直轰在鬼物头上，但那头鬼物仅仅发出痛苦的嘶吼声，身上却没有任何伤势。在距离差不多足够近，并确保不会被卷进去之后，陈凡从怀里掏出一堆材料，交给旁边的跟着他一起来的战阁成员。武王修为，首先是鬼石。这个战阁成员从怀里掏出鬼石，用尽全力径直朝雷雨海域扔去。刚进入雷雨海域，尚未落下，一道闪电便重重劈至鬼石上，鬼石当即四分五裂。好吧，陈凡撇了撇嘴，他还想着说不定鬼石可以的，毕竟这么多鬼物脑袋里的鬼石看起来都完好无损。铜管，投掷而出的铜管再次被一道闪电劈碎。铁管、繁育令牌、吊篮，一件件可能用来导电的东西，都由身旁这个武王修为的战阁成员用力投掷进雷雨海域里，但无一例外的是，都被闪电劈至粉碎。而且这雷雨海域里面好像有什么机制一样，一旦有新东西进入，就会引来闪电。麻子，陈凡面色古怪的偏头望向王麻子，你当时究竟是怎么穿过雷雨海域的？那闪电没劈你？没有。王麻子摇了摇头，同样有些不解的迟疑道，可能是我这辈子没发过什么誓。你发了，第一次雨季里你发了不少誓，那可能就是我没违背过誓言。算了。陈凡站在海船甲板上，身子随着海船一同摇晃在海面上，思索了半晌后摇了摇头，看来无论是将雷电引到繁育，还是将通天柱运到雷雨海域都不现实。先不说别的，目前为止他没有任何材料可以承受得住雷雨海域里的雷电洗礼。先去新大陆看看星火燎原计划进行的怎么样。就在这时，狱主身旁的战阁成员从怀里掏出一柄大刀，试探道：“要不试试我这个？”陈凡眉头轻挑，望向战阁成员手里这柄大刀，通体地金而制。原先是只有暗阁成员才拥有通体由地金制造的匕首，倒是忘了这个。试试。是。战阁成员深吸了一口气，将手里地金制成的大刀重重朝雷雨海域里扔去。进入雷雨海域的一瞬间，一道闪电就瞬间从黑云中激射而出，重重劈在这柄大刀上。但这次不一样的事情发生了，在被雷电命中后，那柄大刀瞬间通体绽放出极亮光芒，但并未碎裂。但紧接着，令人震撼的一幕发生了，雷雨海域像是被激怒一般，数百道闪电在电闪雷鸣宛如末日般从黑云中激射而出，重重劈在那柄大刀上。如此恐怖的攻击依旧未对那大刀造成任何损害，直至那大刀从空中坠入海里，闪电才不再出现。陈凡望向眼前一幕，微微一愣，他好像找到可以承受雷雨海域里闪电攻击的材料。地精，现在就看地精能否传递能量了。他从怀里掏出传音符，呢喃着：“赵生平，起床干活了，去找王奎拿一批地精，给我编制成一个长大概7公里的绳索，越快越好，通过高铁运到新大陆来。”很快，一夜过去，当第二天天亮后，陈凡收到了从繁育送来的那根长达7公里的绳索，通体由地精编织而成。陈凡再次带着王麻子等人乘坐海船，来到了他们昨天打造了一座通天柱的那个海岛。这次主要是以实验为主，先不考虑如何布置，他将这根绳索一端牵引在通天柱上，又拉着绳索的另一头开始靠近雷雨海域。伴随着海船驶远，这根由地精打造的绳索缓缓沉入海底。当靠近雷雨海域时，那个负责出苦力的战阁成员在绳索尽头绑上一块石头，深吸了一口气，用力朝雷雨海域扔去。当绳索的另一端进入雷雨海域的一瞬间，闪电如期劈下。那几乎在瞬间，陈凡等人已经操控海船快速离开地精绳索的范围。这根由地精编制而成的绳索通体瞬间绽放出刺眼强光，而与此同时，陈凡看见了安置在海岛上的那根通天柱顶部也开始散发白光，那是正在储能的征兆。不过又很快散去。当扔进雷雨海域里的绳索那一段坠入海里后，闪电便不再劈下。但陈凡笑了，笑得很开心，他好像已经看见了漫天繁育巡航导弹在永夜大陆上空胡乱飞舞的场景。实验完毕，可以充能。陈凡回到那座海岛上，望向通天柱面板上微微上涨的充能进度，从怀里掏出传音符，绝喉听命，找到魏魏，告诉他这是安排给繁育授阁的第一个任务。繁育需要大量地精，让他带着那批猴子以最快速度前往那座深坑，开始大肆开采地精。运来的地精全部送到繁育。赵生平听令，带着你那群炼器师准备开始干活。我需要一根极长的地精绳索，上千公里长，新大陆会为你提供补给支持。在一道道命令传下去后，陈凡才收取传音符，望向不远处那黑压压一片的雷雨海域笑了起来。偷点电不介意吧？反正你看起来电很多的样子。
你也用不完，不如给他匀一点，他挺需要的。他要在雷雨海域和梵域之间建立一道生命线，一道可以传送雨季雷电的生命线，一道可为梵域通天柱快速储能的生命线。而这条生命线不走海底隧道，走空中，他会在空中打造一条极长的虚幻铜管，再在铜管打造一条满级吊篮，充当基层，再将这根由地精编织而成的绳索铺在基层上面，生命线便可成。而从空中落入雷雨海域的绳索只会悬浮在空中，不会坠入海里。不久后，陈凡回到了梵域，并且乘坐非洲飞在空中，在距离地面数百米的空中开始铺设虚幻铜管，一根、2根、3根。陈凡一点累的感觉没有，反而有些不知疲惫的在空中打造一根又一根虚幻铜管。时间流逝，2个月就这样过去了。这一日，终于迎来了生命线铺设完毕的那一天。陈凡站在非洲甲板边缘上，望向面前不远处的雷雨海域和身后那条悬浮在空中不见尽头的半透明虚幻铜管，一股自豪感油然升起。这是他这2个月来忙活出来的结果。就在这时，一辆极长的高铁从虚幻铜管尽头快速驶来，宛如从9天之上驶来的高铁般，行驶在距离海面数百米的高空中。高铁很快停在了虚幻铜管的尽头，而在高铁最前端，则是一卷缠绕在一起的地精绳索。这辆高铁极长，覆盖了整条虚幻铜管，消耗了他不少鬼石，充当基石的效果。身旁的战阁成员从非洲爬上高铁，拿起那卷绳索，从空中用力朝雷雨海域扔去。很快，绳索进入雷雨海域，并彻底没入海底。而那个战阁成员也在同一时间跳到非洲上。这些日子他们测试过了，地精导电效果确实不错，而一旦处于导电状态，那根由地精编织的绳索就不能用手触碰了，会死人的。陈凡从怀里掏出传音符，望向那节彻底没入海里的地精绳索，联系到梵域。长了，往回拉一点。话音落下不久后，铺设在基石上的绳索就开始缓缓朝后方移动，再拉点，拉，继续，好，停，一切都完美了。陈凡站在非洲甲板上，望向那节飘荡在雷雨海域半空中正不断被雷电轰炸的地精绳索，又望向那条上千公里虚幻铜管上的地精绳索，此时正绽放出刺眼白光，神情恍惚地呢喃着。他在想一件事情，他不知道雷雨海域存在多久了，但他很想知道他是不是第一个从雷雨海域偷到电的人。返程，陈凡笑了起来。非洲快速掉头朝永业大陆飞去，虽然已经2个月没有好好歇息过了，但此时他完全没有一丝想休息的想法，而是快速降落至港口。落在港口后，能清晰地看见一条通体绽放刺眼银白光芒的地精绳索从空中落在地面，宛如银河落9天般。这根从空中虚幻铜管轨道落入地面的地精绳索，并不是随风飘荡，陈凡专门做了根竖着的虚幻铜管轨道来固定这根绳索。这根绳索一路延伸至地面，而在地面上有数百根地精绳索四处散去，通向那一根根通天柱。此时，那数百根铺设在地面上的地精绳索都是处于暗淡状态，而王奎、赵生平等日也带着自己的人围在了附近。电路还未正式相连，那数百根和通天柱相连的地精绳索最终汇聚在一节高铁车厢上，而那从雷雨海域引来的地精绳索终点也是地面的一节高铁车厢上。陈凡意念一动，2节相距不远的高铁车厢瞬间贴合。下一刻，那数百根地精绳索被齐齐点亮，褪去原有的暗淡，大量雷电能量沿着地精绳索朝通天柱涌去。数百根通天柱在非雷雨天气中纷纷闪烁白光，开始进入充能。望向眼前这一幕，陈凡笑得很开心，周围王奎、赵生平等一众梵域成员也兴奋地高吼了起来。如果说一开始他们不知道狱主要干什么，但当干了一半后，他们也渐渐猜出来了狱主的计划。如今那数百根进入充能状态的通天柱，意味着狱主的计划成功了，梵域的底蕴又得以增强。此时已经近黄昏，在一众梵域成员的兴奋高吼声中，陈凡也笑得很开心，望向旁边那2辆对接在一起的车厢，这是他做的一个开关。当这2节车厢断开链接时，末尾那数百根地精绳索便会断开导电，这样可以方便接入更多的精绳索。他最终还是没有将通天柱运到雷雨海域去，但他将雷雨海域运到梵域来了。他走向那群通天柱，开始查看面板，就这样看了足足半个时辰。半个时辰后，他得出来了结论：雷雨海域的雷电果然不一般，充能速度比以前快了不少。原先需要足足在雷电洗礼下持续3年才能充能完毕的满级通天柱，如今只需1年，而且他隐隐感觉威力可能会更大。毕竟雷雨海域里的那雷电明显比日常雷电看起来威力要大得多。6级通天柱原先需要充能90日，现在只需30日，30日便能充满一根6级通天柱，一个战略性的武器，在这条生命线的补给下，快成为日常武器了。而他也终于可以看看6级通天柱的威力如何。可惜陈凡微微有些遗憾，新大陆那边的星火燎原计划消耗了梵域大量鬼石储备，暂时不足以打造更多通天柱储能，需要先等星火燎原计划完毕的。不过也要不了多久了，预计今年雨季前，新大陆那边的星火燎原计划就能彻底铺设完毕。时间飞逝，9天后是梵域6级通天柱第一次试爆的日子。这一天，7号防线迎来了客人，陈凡带着王奎、赵生平、瘸猴、王麻子等一众梵域核心人员暂时放下了手中的所有工作，抵达7号防线。早已收到消息的七老早已在站台上等候着，只是在看到这一幕后，还是有些茫然。陈狱主，七老走至陈凡面前，望向那一众梵域核心人员，有些迟疑地试探道：“
这是倾巢而出啊！没事儿。陈凡乐呵呵地望向七老，过来支援下7号防线。支援？七老一时有些摸不着头脑，这又不是雨季，就每天晚上那日常鬼潮，7号防线怎么可能守不住？陈凡有些无奈地叹了口气。樊玉新推出了一个东西，我给其命名为樊玉巡航导弹，找个地方试试威力。樊玉鬼物太少了，来你这7号防线试试。懂了，这回七老听明白了。7号防线的城墙上，永夜降临，如墨般的黑暗瞬间笼罩整个关东平原。与此同时，无穷无尽的鬼物嘶吼声响了起来，在嘈杂的炮火声中，鬼潮日常进攻7号防线。陈凡带着王奎几人登上7号防线的城墙，探出脑袋望向防线外那铺天盖地的鬼潮，思索了一会儿后，陈凡满意的点了点头，随后才望向面前导弹发射面板，是一个俯瞰式的地图，双指不断张开，在地图快速放大后，他看见了7号防线以及那个代表他自己的绿点。现在他手指点向哪，便可轰向哪。不知为何，他内心突然有点像点向那个绿点的冲动，也不知会发生什么。不过他很快便将这个有些离谱的想法抛之脑后，手指点向绿点前方不远处。紧接着，远在樊玉的港口旁，一根矗立在地面上已经充能完毕的6级通天柱，在巨大的轰隆声中拔地而起，缓缓升空，并且不断碎裂，外壳快速脱离。当升至高空时，已经没有原先那数百米高的厚重外壳，仅剩下一个10几米高、较为细长的通天柱，尾部还在喷涌着惨白雷电。升至一定高度后，调转方向，在云层上空以极快的速度朝关东平原激射而去。1息、2息、3息，在点下的那一刻，陈凡就开始在心里暗自计数，他需要评断下这个通天柱的具体速度。11息、12息、21息。当他内心默数到21息后，他听见刺耳的音爆声陡然从身后传来，且声音以极快的速度快速逼近。紧接着，一根近乎通体被惨白雷电所包裹的通天柱从天而降，刺穿黑暗，重重砸向下方那无穷无尽的鬼潮中。下一刻，天亮了，在7号防线前方，一个直径足足有近1000米的蓝白色太阳在海面上悍然绽放，刺眼的强光几乎瞬间让鬼火范围内亮如白昼，不，比白昼更亮。而在赤白的主基调中，无数道猩红电蟒炸裂开来，紧接着才是一道轰天巨响传入耳中。最核心的一头运气不好被命中的大鬼，几乎瞬间被吞噬，而周围那些鬼潮也被猩红电蟒快速席卷。几乎在同一时刻，原本数不清朝7号防线发起冲锋的鬼物，突然齐齐炸开，化作一朵朵幽绿色火花，一眼望去极其壮观。当爆炸渐渐结束后，海面上漂浮着一层焦黑且厚厚的鬼物残渣，并隐隐升起水雾，由各种味道组成的刺鼻味道飘向陈凡等人。爆炸范围足足有上万米，具体有多少鬼物死在了这一次攻击，没人统计得出来，但肉眼可以直观的看到，原本如蝗虫般的鬼潮突然清空了一大片，极其显眼。陪同在一旁的七老僵在原地，望向7号防线外那迟迟没被填充满的空白区域，双眼茫然的愣在原地，良久后才神情恍惚呢喃着：“陈狱主。”这时，陈凡笑了起来，同样望向那片被瞬间清空的一片区域，嘴角带着笑意，轻声道：“樊玉巡航导弹，不过我给它取了个更好听的名字，天罚。只需付出一定鬼石，便可向樊玉申请天罚援助。这是6级通天柱第一次试爆，威力他很满意，比1级通天柱威力大了不知道多少倍。而这仅仅只是6级通天柱，如果是10级通天柱呢？如果是拥有天道赐福效果的10级通天柱呢？10级通天柱会拥有一个满级效果，威力大幅提升。所以10级通天柱比9级通天柱威力可不仅仅大在一个级别上，还多了一个满级效果。6级通天柱的威力比是神炮要大，最重要的是可远距离支援，且可瞬间清空一片区域。在防线某处即将失守时，一发通天柱下去就能争取到足够修缮防线的时间。而跟着陈凡一起来的周末几人纷纷对视了一眼，都看见彼此眼里的兴奋和自豪。这是樊玉巡航导弹第一次正式试爆，完美落幕。走了。陈凡望向七老笑了笑，我回去还有事，就不多留了。樊玉的传音范围覆盖了江北4地和关西2地，如果需要支援，你直接通过传音符联系我就行。这种品级的天罚，在我们樊玉内部叫做6级天罚。以咱俩这关系，前3发6级天罚，我算你免费，3发之后就得给我一点鬼石了。毕竟这玩意儿打造出来可不便宜，还挺麻烦的。他有些感慨的唏嘘道，他花费了足足2个月才铺设好了生命线，在此之前，这玩意儿他自己都不够用，怎么可能支援别人？如今有了生命线，产能才增加了不少，就等星火燎原那边结束，就可以多储备一点通天柱了。陈狱主，七老此时还没完全反应过来，有些懵逼道：“这个天罚是从樊玉发射来的。”是的。当七老渐渐反应过来的时候，才发现陈凡几人不知何时已经离去了。望向关东平原，来时的那辆高铁已经快速朝关东平原激射而去。他长叹了一口气，摇了摇苦笑起来。这樊玉，他终于知道樊玉为什么要起名为樊玉了。从一开始，樊玉的目标就不仅仅只是在江北生存下去，而是放眼天下，否则不会起一个这么大的势力名字。在见识了樊玉这个天罚手段后，他基本上彻底放心了。7号防线短时间内应该很难沦陷了，日子就这样过着。此时已经是永业历381年8月1日，距离今年雨季已经没多远了。陈凡正在港口附近拄着翡翠手杖随意溜达着，这段时间不算忙，除了在新大陆忙碌的那批人之外，剩下樊玉核心成员基本都自己出门玩去了。忙了这么久，也该放松放松。他没去，比起出门玩，他更喜欢在自己这1亩3分地上溜达，然后时不时加一些新东西。比如陈凡驻足在原地，神情满意的望向港口附近不少石榴树，此时已经开花，红艳艳的颇为好看。他种了不少树，这样可以让樊玉显得不那么光秃秃，可以很好的点缀。
他觉得挺不错，很好看，全是从江南移植来的。这段时间每天都有不少刚从土里挖出来的树移植到繁育来，又能开花还能结果。他觉得这种树最好，又好看又好吃，都溜达到这里了，自然要去看看那批通天柱。他走到矗立在地面上数百根通天柱面前，挨个查看储能面板。在视察完通天柱集群后，他继续朝远处溜达而去。没多久，溜达到无名山后山的陈凡望向这里的加工厂，旁边堆积着大量鬼物尸体，这里有不少繁育成员正在处理鬼物尸体，将有用的鬼骨鬼才收集起来后，尸体放置一旁，时不时还能发现几枚鬼石一宝之类的，全都统统入库。这段时间，樊玉一直在从7号防线采购鬼物尸体，采购了不少，而采购来的鬼物尸体全都堆积在这里，在经过2次加工后，会送往祭塔。祭塔一个献祭鬼物尸体，便可获取特殊资源的建筑。陈凡走至面前这座小巧的祭塔面前，望向祭塔面板，大量鬼物尸体正源源不断的化作液体，完全涌入祭塔内，从而消失不见。999221100万献祭点，当本次献祭完成，可获得一件黄色品级的特殊资源，再差一点就可以获得一件黄色品级的特殊资源。片刻后，进度条突然被填满，眼前这座祭塔外表第3层的颜色突然变成淡黄色，内部发出机括转动声，并且祭坛顶部突然弹起，流露出摆放在里面的一个东西，一枚看起来极其简陋，丢在路上都无人会捡的石头。陈凡笑了起来，甚至他还没看面板就知道这是什么异宝了。果然，不出意外，又是一枚天道石，挺好。与此同时，祭塔面板上的信息也开始发生缓缓变化，黄色品级的特殊资源已经耗尽，不可再通过献祭获得该品级特殊资源。122亿万献祭点，当本次献祭完成，可获得一件蓝色品级的特殊资源。接下来就只能通过献祭获得蓝色品级的特殊资源了，价格也重置了，重新回到了1万献祭点。不错，陈凡将天道石塞进怀里，乐呵呵的坐在一旁等待着。他要等在这里看看第一个蓝色品级的特殊资源会是什么，反正就1万献祭点，以这里加工仓的效率，很快的，要不了多久。以及他得好好想一想，这一枚天道石用在哪里。老实讲，他有点想直接砸在祭塔上，但想了想，还是砸在最重要的建筑上吧。樊玉目前有不少满级建筑，得认真考虑下。关西平原最东边连绵山脉中的一处缺口，此时这里人头攒动，人来人往，一道明显崭新的防线矗立在这里。这是新打造的黄泉口防线，这道防线的主要作用就是当江北和关东平原沦陷时，可以将登陆的鬼巢拦在黄泉口峡谷外。雨季即将降临，这道防线也开始加快准备。黄泉口防线的负责人，一个体型壮硕的中年男人，此时正站在城墙上，面色复杂的望向前方广袤的关西平原，一片空旷，不见一人，宛如一片死寂之地。已经接近雨季，依旧未等来撤至后方的7号防线，说明七老是真的打算死守7号防线了。良久后，他才轻吐了一口气，低声呢喃着，希望七老能挺过今年的雨季吧。永业殿那边已经无力再支援7号防线了。就在这时，身旁一个女人突然不知何时走到他身后，轻声道：“永业前线那边传消息过来了，原本在去年雨季失去的3号前线和4号前线，上个月又重新夺了回来，而且还活捉一个在鬼族里地位不小的鬼皇3000帝，目前正在和鬼族交涉，想用这个3000帝将那位换回来。”那位中年男人眉头微微紧皱，自从前些年那位中了鬼族的圈套被囚禁起来后，就已经很久没见过那位露面了。倘若那位露面的话，江北又岂会沦陷？鬼族那边答应了，不知道，还没有具体结果传来，但从那个鬼皇3000帝嘴里问出来了不少东西，其中一个消息令永业前线上下全体都极其振奋。据说在上次雨季里，3号前线和4号前线之所以会相继沦陷，是鬼族拼上底蕴发起的一次冲锋。如今鬼族久久攻不下，损耗又极大，或许要不了多久就会战败了。真的？中年男人眼睛亮了起来，真真假假吧？女人摇了摇头，鬼物嘴里的话不能全信，但可以确定的一点是，鬼族那边也不好受。或许对于我们来讲是逆风，但对于他们来讲也是逆风。那谁顺风呢？没人顺风，都是逆风。女人没再讲话，只是偏头望向关西平原深处，沉默着，久久没有讲话。永夜如往常一样从天边快速席卷而来。时间来到永业历381年10月底，陈凡站在江北防线的城墙上，视线越过江北荒野，望向远处渐渐暗下来的天空。雨水带来的凉意让他此时格外清醒。当今夜夜幕降临时，今年雨季也会随之开启，而明年雨季海底鬼巢就要登陆了。他站在原地望向远处，沉默着，久久不语。他在不断思索还有哪些准备没有做好，好像已经足够了，但又总感觉还不太够。就在这时，王奎举着油伞从一旁走来，走在陈凡身边，伞沿遮住了陈凡头顶，低声汇报道：“狱主，外面风寒，不如先回屋。”风寒？陈凡摇了摇头，轻笑了起来：“你忘了我们在第1次雨季的时候，那时候连个斗笠雨衣都没有，可是天天淋雨干活的。走吧，回去了。”他也没再多说什么，只是转身朝城墙下走去。临走前，他看了眼摆放在城墙根脚下的噬魂雕塑，轻笑了一声，摇了摇头。在数月前，他从祭塔里获得了一枚天道石，那是樊玉所获得的第4个天道石，他最终用在了噬魂雕塑上，一个可以大幅减少附近城防建筑弹药消耗的辅助性建筑。思绪渐渐飘远，他又隐隐想起了那日所看见的那则面板。你对噬魂雕塑使用了天道石，获得了3个天道赐福效果，请在百息内任选其一。一个建筑仅能拥有1个天道赐福效果。1. 天道赐福效果，但无虚发，提升范围内城防建筑的准头。2. 天道赐福效果，王之领域，提升范围内城防建筑的射程，可突破鬼火限制范围。3. 天道赐福效果，弹尽粮绝，
当暂无鬼石为范围内的城防建筑提供能量支撑时，可继续持续开火3个时辰。之后是魂雕塑和范围内的城防建筑一同碎裂。他最终选择了第3个天道赐福效果，弹尽粮绝。他不需要准头，也不太需要射程。相比之下，第3个要好点。虽然只能在弹尽粮绝的时候持续3个时辰，但就是这3个时辰，基本上也就能再扛过1晚。多了一波容错，重新回到无名山1号洞穴的陈凡，再次如往常一样坐在城墙上，听着耳边王奎的汇报。狱主王奎望向手里的小本本，低声道：“这1年里，繁育稳步发展，多个工程都在有条不紊的推进。新大陆星火燎原那边基本上已经进入尾声了，预计雨季结束后就可彻底铺设完毕。”陈凡坐在摇椅上轻点了下头。星火燎原这个工程总算结束了。简单汇报完毕后，王奎便走下城墙，陈凡一人继续独自坐在城墙上。夜幕于此时正式降临，如融化黑巧般的黑暗从天边袭来，快速将整个世界笼罩进去。他低头望向手里一直把玩的一个小物件，一个琉璃把玩剑，一个小人，外貌有他3分像，看起来就像是民间方式里售卖的小玩具。这是他从祭坛里通过献祭获得的一个蓝色品级的特殊资源。特殊资源有很多种，有可能是鬼石，有可能是异宝，也有可能是建筑蓝图等等。这1年了，他通过献祭共获得了4件蓝色品级的特殊资源，前2个和最后一个都是鬼石，总共获得了3000万枚鬼石，数量并不少，但并不是他特别想要的，反倒是第3件运气不错。异宝名称琉璃人偶，异宝品级蓝色，异宝效果滴血认主后，当你遇到必死危机时，可帮你挡下这一劫。一个护身类的异宝，自从获得这个异宝后，他就一直随身携带，而且把玩手感也确实不错，成了他的手把剑。虽然他已经有护身异宝了，但护身异宝这种东西没人会嫌多，更何况伴随着繁育不断发展，翡翠手杖也有些渐渐不够用了。别的不说，他可以确定一点，那就是手持翡翠手杖绝对扛不住满级式神炮的狂轰乱炸。陈凡靠在椅背上，望向洞穴外，不知何时已经从淅淅沥沥小雨变成狂风暴雨的天气，伸了个懒腰，感受着清凉雨意，慵懒的在摇椅上找了个舒服的姿势。就在这时，他脑海里深处的永夜领主面板突然开始不断闪红，并弹出一则面板：你已经将一片大陆所有区域点亮鬼火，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你已经将一片大陆所有区域点亮鬼火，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你已经将一片大陆所有区域点亮鬼火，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请即刻前往该大陆领取奖励。陈凡微微一怔，随后没有丝毫犹豫，从椅子上蹦起来，大步朝停靠在城墙下的繁育高铁走去。他从未见过永夜领主面板如此高频的弹出一则面板，但他消耗了足足30多亿枚鬼石去打造出的工程，终于要完工了。到了收获的时候，狱主这时王奎有些急促的从一旁冲了过来，手里还捏着一枚传音符。新大陆那边传信说星火燎原工程提前完工了，我刚收到消息。狱主知道了。陈凡摆了摆手，没有丝毫停留，你留在繁育守家，我去新大陆一趟。说罢，停靠在城墙口的那辆繁育高铁很快在雨幕中疾驰在江北荒原上，很快便消失在港口。新大陆已入夜，本来已经到了休息的时刻，但今夜新大陆1号据点所有核心人员都聚集在调度室内，神情亢奋，眼里一点睡意都没有。摆放在调度室中央的那个天眼沙盘上，此时一眼望去，密密麻麻的黄色光点有规律的铺满了整个天眼沙盘。绝侯神情极其亢奋，不断扫过天眼沙盘上的每个细节，生怕漏过一个区域。他已经通知繁育了，少爷正在赶来的路上。1年，繁育这1年的时间，几乎所有力量和资源都投入在了这件事情。星火燎原，在此之前，这座屋子里的所有人都没想过自己有朝一日可以完成一个如此大规模的工程，可以将鬼火铺满一整个大陆。但他们做到了，他们真的做到了这个堪称奇迹一般的工程。不知过去了多久，屋内的亢奋依旧久久没散去，而人群中突然传来一道狱主快到了的声音，众人顿时纷纷冲出调度室，朝站台冲去。恰逢此刻，陈凡所乘坐的那辆繁育高铁驶入站台。当陈凡走出高铁，真正站在这片大陆上的那一刻，奇迹发生了。新大陆1号据点，无数人发疯一般的涌出城，临走前还不忘将还在睡梦中的同伴叫醒。各个后勤站点、海岛上的监测人员也齐齐走出屋子，正在原地抬头望向空中那堪称震撼的一幕。当陈凡的双脚落在这片大陆上的那一刻，安置在新大陆上包括那数百个海岛上，总共169988座满级鬼火，像是受到了感召般，突然爆发出刺眼金黄光柱，没入天空。近17万满级鬼火笼罩了整个大陆，让整个大陆亮如白昼。这或许是这个新大陆有史以来第一次如此透彻，但在高空之上却依旧被无穷的黑暗所笼罩。那个覆盖了整个新大陆的黑夜像是没有尽头般，依旧笼罩在新大陆的上空。但在近17万座鬼火所爆发出来的金黄光柱直直没入天空时，黑暗在退去，光柱不断快速上升，所过之处的黑暗皆被快速驱散，速度越来越快，越来越快，直至轰！一道隐隐宛如开天辟地巨大的声音响彻在所有人耳边，他们好像听见了一个巨大的气球被戳破的声音。新大陆上空的黑暗被彻底驱散，他们看见了，他们看了在那9天之上的漫天繁星，他们看见了在那9天之上的一抹月光，他们看见了这方天地的真正模样。没有一人讲话，所有人都呆呆的正在原地看着这一幕。这是他们自出生以来第一次看见满天繁星，第一次知道了古籍里那些关于星星的诗词是何种意味。这种震撼感令他们下意识屏住呼吸，仿佛眼前的都是错觉般，生怕一个不小心，眼前所看见的一切便如同镜花水
水月般消散。陈凡站在新大陆1号据点的城墙上，同样有些神情恍惚地望向这一幕。他此时甚至都忘却了君临天下的奖励，甚至都忘记了自己来新大陆是干什么。眼前的动静和规模都已超过了他生平所见。这个奖励并不是一个只有他一个人能看到的面板，而是所有人都能看到的一场震撼画面。那17万道金黄光柱在驱散了所有黑暗后，继续不断上升，越来越高，最后在视线尽头反复汇聚成了一道金黄光柱板，直冲9天之上。下一刻，17万道金黄色光柱猛地炸开，彻底碎裂。新大陆迎来了它的雨季，一场金黄色的大雨，1万颗雨滴从9天之上均匀地洒向整个新大陆，洒在所有梵域成员身上。在众人看不见的地方，上古战场所留下的数十条深达1000丈、涌动着混沌恶臭气体的裂谷开始快速生长合拢，伤口处流淌出银白泉水的瀑布和河谷，虽依旧保留嶙峋的轮廓，却褪去了戾气，覆盖上了苍翠紫黑色的毒土，在金色雨水下重新化作包含灵气的肥沃土壤，无数柔嫩的绿芽破土而出，就连那些河水也在雨水落入的瞬间，从源头处开始变得清澈可见。原本有些疲惫的梵域成员，在金色雨水落在身上时，身上的疲惫瞬间消失不见，并且一些暗疾等也被瞬间修复。少爷，少爷！站在陈凡身后的瘸吼低头望向自己那已经可以站得笔直的腿，眼眶瞬间通红，颤声道：“我不瘸了，不瘸了！”一些原本有些断肢的梵域边外成员，此时在断肢处也重新长出了新的肉芽，不一会儿竟然断肢重生。而一些年龄较大的梵域边外成员，此时头顶的银发突然根根转黑，脸上的皱褶也消散不少。吼，那是微微的吼声。微微正神情兴奋地在金色雨水里不断打滚，身上的鳞甲正在不断脱落，并快速长出一片泛着金黄色的鳞甲。这是一场洒向整个新大陆的金色大雨。站在城墙上的陈凡望向眼前这一幕，突然笑了起来。他终于知道君临天下的奖励是什么了。正常来讲，要想在一片大陆上布满鬼火，肯定是将鬼物彻底打走后才能完成的。那时候，这场金色大雨会修复这片大陆上所有被破坏的山河，会修复所有人的伤势，会为所有人延寿，宛如胜利金色大雨般，给这片饱经战火的大陆带来新生。这场金色大雨应该是在一场大战后的结尾所落下的。而除此之外，他望向灵魂深处，永夜领主面板上弹出的那则面板。若说这场金色大雨是给整个大陆的奖励，那则面板就是给他的奖励，二者合一便是君临天下。你已经将一片大陆所有区域点亮鬼火，获得特殊奖励君临天下。在接下来的3年里，这片大陆将会不断汲取永夜能量，形成鬼矿，土壤肥沃。在3年内，这片大陆将不会被鬼物侵袭。站在城墙上的陈凡望向远处，静静地看着这场金色大雨。他终于知道为什么当初那株问天香会说，如果有足够的时间，那就值，否则就不值了。君临天下真正的奖励，就是当一场大战结束后给予的3年和平安定期。在这3年内，这片大陆可快速发展，恢复往日繁华，并且不会受鬼物侵袭。他不知道形成的鬼矿数量会有多少，但他可以确定，不是一个小数目。值吗？他觉得值了。至于现在最重要的是，他从怀里掏出传音符，通过安置在海底隧道内的信号塔联系上了王魁，即刻带着所有梵域成员全部前来新大陆，速度要快。这场大雨可以延寿，修复暗疾是一场大机缘，势不可得。他不知这场金色大雨会持续多久，但还是先让梵域成员都来了再说。至于江北防线完全可自动化运作，寻常雨季也无需太多人守在梵域。在这道命令下达下去后，梵域开始动了起来，一辆辆高铁载满梵域成员，快速驶向海底隧道。这是很多梵域成员第一次踏进海底隧道。新大陆在梵域一直是最高机密，虽然很多梵域成员都隐隐猜到一些，但毕竟无人亲眼见证过。在吩咐完这一切后，陈凡才继续站在城墙上，望向这场金色大雨。这场金色大雨本应在击退鬼潮、收服所有大陆后才能降下来，3年的安全期，这意味着哪怕击退鬼潮，在这片茫然大海上还有更多敌人虎视眈眈地盯着他们。这3年的安全期或许才是最大的奖励。有很多敌人吗？他望向远处海面上那数百个被鬼火点亮的海岛，呢喃着：“那就来吧。”3年，他能感觉到，当自己获得了君临天下这个奖励后，他和新大陆隐隐产生了一种联系。比如他现在能依稀感觉到，原本因失去天道正在不断溃散的大陆，此时那些缝隙正在这场金色大雨下被快速修复。换句话说，这座大陆在很长一段时间不会再崩溃了，这里将会是他们的大后方。2个时辰后，梵域成员陆陆续续赶来，走出站台便看见了这场笼罩了整个新大陆的金色大雨，并且看见了空中的满天繁星。那场从繁星中落下的金色大雨，所有梵域成员都表现得极其亢奋，他们能明显的感觉到自己身上的暗疾全都恢复。留在梵域里的，除了梵域成员之外，还有梵域边外成员的家人等，此时也都一车一车的陆陆续续赶来，沐浴着这场金色大雨，为所有人延寿。1天1夜后，这场金色大雨渐渐停了下来，无穷无尽的黑暗再次笼罩在新大陆的上空，漫天繁星如往常一样被遮掩住。铺设在新大陆上的17万座鬼火已经齐齐碎裂，但新大陆整个大陆却被一个巨大的金色蛋壳所笼罩。鬼火虽已碎裂，但鬼火提供的鬼火范围却保留了起来，并且合为一个。陈凡能感觉到，这个笼罩了整个新大陆的鬼火会持续3年，在3年内，新大陆不会遭受鬼物侵袭。虽然这些日子他本也没看见有什么鬼物侵袭，在永夜降临后，能看见有缕缕黑暗，如同墨水滴入清水那般，刺穿这个巨大的鬼火蛋壳，落入新大陆地面地表，并渐渐形成一座鬼矿，无需挖掘，只需拾取即可。而这
这种自然生成的鬼矿会持续3年，在如此之多的资源加持下，梵域将会迎来更快的发展。这场雨季依旧如往常一样极其平淡，梵域所有核心成员也都安静地享受着这场雨季，因为所有人都知道，这很有可能是他们最后的安宁时刻，也是他们度过的最后一场安宁雨季。就这样，1年很快过去，陈凡站在江北防线上，单手拄着翡翠手杖，望向远处波涛汹涌的死海。距离梵域获得君临天下奖励已经过去1年了。如今的时间是永业历382年10月底，距离今年雨季降临只有几日功夫。今年雨季将不是寻常雨季，将是那位气息消散、海底鬼潮登陆的时刻。长达170公里的江北防线矗立在江北海岸线上，不少梵域成员在其中奔波忙碌着，为鬼潮袭来做最后的准备。4年了，陈凡长吐了一口白雾，天渐渐凉了下来，比以往凉得更早一点。自从他来到这个世界也有4年多。4年前，他得知江北海底鬼潮即将登陆，这4年他一直为此在做准备。如今终于迎来了这一刻，梵域上下全都动了起来，齐心协力，就为了这一战。狱主王奎大步走至陈凡身旁，低头望向手里的本子，刚才已经派人检查过了，江北防线所有炮塔和噬魂雕塑都在指定位置上摆放着，没有破损，且在后方还有100座备用噬魂雕塑，准备随时填补。除此之外，在无名山大后方共200座祭坛都处于正常状态，可为江北防线提供足够的修补。且如今梵域储备鬼石已经来到了78亿枚鬼石。陈凡轻点了下头，本来梵域储备鬼石是没有这么多的，光开采新大陆的话，1年功夫是开采不了这么多鬼石的。但在拿到了君临天下的奖励后，君临天下所自然诞生的鬼矿，仅仅是1年就给他们诞生了30多亿枚鬼石，已经回本了。还有一件事，王奎继续汇报道，江北防线足足有170公里，我们需要大量人手，才能像7号防线那样，在每晚抵御鬼潮结束后，出城收集鬼物尸体，并挖取鬼石。但我们如今人手不够，如果要大肆招收梵域边外成员的话，王奎话音未落，陈凡便打断了王奎的话，不用招收，发出通告，让江北4地和关西平原所有势力派出人手前来支援，主要负责部分后勤以及战后收集工作。不是我们的人会不会有？王奎有些迟疑道，不会。陈凡摇了摇头，让每个势力的势力之主亲自管理自己手下的人，并进行监督。若是出了什么岔子，我们找势力之主问责。他们平日就是干监督和管理这种事的，这也是他们擅长的，这样可以大大减少比如将鬼石塞进自己怀里这种情况发生。去吧，明白。陈凡看了眼王奎远去的身影，双手搭在江北防线的垛墙上，长吐了一口气后，心神一动，储备在梵域仓库的数亿枚鬼石，突然一瞬间齐齐碎裂，化作乳白液体，沿着铜管快速朝江北防线涌来。江北防线开始如多米诺骨牌一样不断被齐刷刷点亮，城墙开始依次升高。在8.5亿枚鬼石加持下，江北防线原本清一色的5级城墙，如今齐刷刷的升至6级，面前不断弹出一则面板，城墙升至6级，坚固强度增加，请选择升级方向。1. 城墙可自爆，并爆发出巨大威力，威力取决于城墙的坚固程度和等级。2. 近距离攻击城墙的敌人有较低概率遭到一定伤害反弹。3. 远距离攻击城墙的敌人对城墙造成的伤害会较低。他挨个不断划过一个个面板，清一色选择了第3项，偶尔会弹出一个质变升级方向，但都没什么用的。若是刚好这个质变方向出现在第3个选项，他还得将那堵城墙拆了，重新打造一堵6级城墙堵住那个缺口，那种只能作用在一堵城墙，而不是作用在所有可相连城墙上的质变升级方向，都是没什么用的。没多久，焕然一新的江北防线在落日黄昏下矗立在江北海岸线，清一色的6级城墙和7号防线一个规模，比7号防线多了鬼血纹路，更长更硬，这回应该够了，干活了。关西平原，屠仙圣地圣主低头望向手里的信纸，咧嘴笑了起来，从床榻上蹦了起来，大步朝屋外走去。江北急袭，雨季即将降临，经黑云压城，鬼潮即将登陆，江北百里防线急缺人手，特持雨袭，求援诸方，凡见状汉子，皆我所需。江北梵域永业历382年10月27日，走出屋外的屠仙圣地圣主，望向早已经站在大院准备好的一众屠仙圣地弟子，神情满意的点了点头，大手一挥，出发。下一刻，一箱箱鬼石被搬至山脚下的高铁上，一个个身穿黑衣的屠仙圣地的弟子也携刀跟车，他早就准备好了，就等梵域发出江湖令，然后他第一时间响应了。这几日，梵域对外释放出江北海潮即将登陆的消息，关西平原各个势力这才知道，原来江北的节点早已碎裂，也终于知道了江北梵域为何会耗巨资打造江北防线的消息。一时间，无数势力响应，一辆辆满载壮汉和鬼石的高铁，从江北4地和关西平原等各个区域驶向梵域，不仅仅是因为钦佩江北的所作所为，更多的还是因为梵域能动，你敢不去？梵域是真敢来。陈狱主正在城墙上望向海面发呆的陈凡，耳边传来一道熟悉且陌生的声音，他偏头望去，七老正大步朝他走来，准备的怎么样了？能不能护住江北，就看这几天了。七老脸上没有太多担忧，尤其是在看见城墙的高度已经不是20米，而是30米后，嘴角微微抽了抽。这江北防线能被攻破，那才叫见鬼了。还好，陈凡站在城墙上吹着海风，笑着道：“最近有没有什么关于永业殿的消息？”他没什么获得永业殿消息的来源渠道，主要都是通过七老。还行吧。七老长叹了一口气，上次雨季，永业前线又失守了一个，但在雨季过后又夺回来了。主要是在雨季，永业前线压力会比较大，平日里都还好，我们能做的也就是守住我们这里3亩地，剩下的就只能交给永业殿。倘若永业前线真的破了，那
那我们也就只能认命了。陈凡轻点了下头。对了，七老突然有些疑惑地扫了眼四周，你们樊玉没有多招点人吗？你们的江北防线足足170公里，不多招点人，战后的收集工作可不好进行。7号防线足足好几十万人，其中一大半的人都是负责战后收集工作。一个防线的主要鬼石收入来源就是这些战后收集上来的鬼石，应该够了。陈凡有些迟疑道：“我对外发出通告，向各大势力求援了，让他们派点人过来，应该差不多够了。这样可不行。”七老面色顿时难看下来，眉头紧皱：“陈狱主，你有点把江北4地和关西2地平原的势力想的都太好了，他们可不是你发出一个求援就会响应的。哪怕你这道江北防线是在庇护他们，但鬼巢没有真正到他们脸上前，他们是不会领情的，是吗？”陈凡听见身后的高铁鸣笛声，转身望向身后，在看见这一幕后突然笑了起来。诺，来了！七老顺着陈凡的视线望向身后，只见在江北防线身后的荒原上，数条高铁轨道，7、8辆高铁列车正并排行驶在数条轨道上，疾驰在荒原上，很快便来到江北防线下。第一辆高铁停稳，数百号人从高铁上走下来，并且还将一箱箱鬼石不断抬下高铁。而为首的正是屠仙圣地圣主，此时正站在城墙根下，双手抱拳望向站在城墙上的陈凡，咧嘴笑着高吼道：“屠仙圣地729号弟子接旨，自带3月干粮，支援500万枚鬼石，只求一战，围江北，围关西，谢了。”站在城墙上的陈凡双手抱拳回了一礼，同样笑道。站在一旁的七老微微一怔，才下意识到屠仙圣地圣主本就是个识大局的人，上次他就支援了7号防线500万枚鬼石，但其他势力可……话音未落，剩余几辆高铁上也走下来不少人，并都带着鬼石。江北李家7房青壮接至，任凭樊玉调遣。关西平原明尊教3000教徒悉数在此，任凭樊玉调遣。江南药王谷所有弟子接至，任凭调遣。关西平原越来越多的势力赶来，并且在江北荒原尽头还能看见更多辆高铁正在不断疾驰而来。七老望向眼前这一幕，彻底懵在原地。他们上次求援可没这么多势力响应他们的，不由偏头望向陈凡，下意识的呢喃道：“怎么响应你们樊玉求援的这么多？可能是樊玉人缘好吧？”陈凡笑了起来，他一一谢过后，王奎出面带着樊玉成员，开始给各个前来支援的势力之主分发传音符，并根据人手安排负责防线地段。七老也没久留，又看了一会儿后，才乘坐樊玉高铁赶回7号防线。毕竟雨季即将降临，7号防线也有不少事要处理。永业大陆某处常年被黑暗所笼罩的区域，一人2恶待在黑暗中央，身穿灰袍的中年男人，这些日子越来越心神不安，不断偏头望向江北的方向。虽然他什么都看不见，但他还是下意识不断望向江北方向。他能清晰的感觉他在江北留下的气息，尚有几日就要熄灭了。江北那些被他气息镇压在海底的大批鬼巢即将登陆了。就在这时，黑暗里传来一道有些苍老且疲惫的声音：“那位，你当真还不愿说吗？只要你现在离开，你便可重新回到江北，继续镇守你的江北。你真的愿意看见江北无数生灵因你而死？”原本心神有些烦躁的中年男人，在听见这话后低头陷入良久沉默。过了许久后，才轻声道：“江北无数生灵不是因我而死，而是因你们而死。”他对江北是有感情的。当年他来到永业大陆的第一站便是在江北，是江北的人将他从海里捞了上来，给了他一口饭吃。他以前是没有感情这种东西存在的，自从上次自爆后，就渐渐有了感情。但一些事情是原则性的问题，倘若让鬼族得知他以前所在的那块大陆具体位置，而对方又真的做到了穿过雷雨海域，那对于永业大陆来讲就是必死之局。那个大陆已经接近崩碎了，鬼族想要栖息在一块大陆上，就必须要找一块完整的大陆。永业大陆依旧是他们的第一目标，并且还会通过消化那块大陆上的大量鬼石，大幅增强鬼族实力，永业大陆就更挡不住了。双方再一次谈崩，一时间这片被黑暗笼罩的空间再次陷入沉默。不知过了多久，黑暗里再次传来那道沙哑的声音：“你又不是这片大陆的天道，你到底图了什么？无论永业大陆是否战败，你都不会死。我们杀不死你，也没人杀得死你。你当真想要一直被囚禁在这里？”话音落下，原本一直低头发呆的中年男人突然笑了起来，抬头望向头顶黑暗，视线仿佛刺穿黑暗般，牢牢锁定在某处。“你管我，我乐意。”自从比以前多了一丝丝情感后，他发现其实不用什么事都要想得那么清楚，只要他乐意便好。黑暗中再次陷入寂静，而平日里一直打闹的那2具鳄鱼，此时也不再打闹，而是趴在地面上望向江北的方向。齐齐陷入恍惚，他们在想小花有没有逃离无名山。若是没有逃走的话，那海底鬼巢登陆江北第一天便是小花葬身之日。他们最怕的就是小花要留在无名山等他们归来，哪怕海底鬼巢已经登陆，也不愿撤退。那样的话，他俩余生都很难再露出一丝笑容了。与此同时，永夜缓缓如期降临，黄泉口峡谷今夜灯火通明。黄泉口防线上一座座炮塔对准关西平原的黑暗，不少人在城墙上来回奔波，而黄泉口负责人则是面色严肃地望向关西平原深处。数日后，无数海底鬼巢将会从江北登陆，届时江北4地和关西2地将寸草不生，所有登陆的鬼巢都会冲到黄泉口防线。他们黄泉口防线已经建造完毕2年多了，终于到了黄泉口防线发挥作用的时候了。七老还是没有撤回来吗？他忍不住偏头望向身旁的女人。没有。女人摇了摇头。七老给我们最后的一则消息是，7号防线将会死守关东平原，以及还有一句我听不明白的话。
什么话？乱世出枭雄，苦难但奇迹。江北有人镇守，江北不会沦陷。江北有人镇守。中年男人眉头紧皱。什么叫做江北有人镇守？能一人镇守一片区域的，除了那位之外，再无他例。他没见过任何人可以一个人镇守一片区域的。但要说势力的话，他们永业殿又没派出任何支援，意思是江北四地和关西两地崛起了一个可以镇守江北的势力。他还说什么了？没说了，但听起来语气里并没有太多绝望，像是信心十足一样。中年男人沉默良久后，才低声沙哑道：“那就看看雨季降临后，会不会有鬼潮冲到黄泉口防线下方吧。”时间一点一点推进，长达170公里的江北防线城墙根下，修建了3条高铁轨道。这些3条轨道将会负责战时的后勤快速补给以及鬼物尸体收集。每个势力都领到了自己的号段，他们将会负责自己号段城墙外范围内的战后清理工作。监督人都是各个势力的势力之主以及部分繁育成员。这些挖出来的鬼石会全部再次投入到江北防线。毕竟海底鬼潮登陆可不是打1晚，或者是打1个雨季就结束了，而是会一直打，只要防线不沦陷，就会一直打3年。5年、10年都是有可能的。而在此期间，江北防线上的炮塔会一直处于启动状态，鬼石会源源不断的如流水般消耗。光靠繁育储备的鬼石，用不了多久就耗空了。主要消耗鬼石来源便是战后清理挖掘出来的鬼石。近黄昏，雨水淅淅沥沥的洒在江北防线上。江北防线上的一众繁育成员和各个势力的人都多少有些紧张的躲在城墙后，望向前方那浪花越来越大的海水。没有几人亲自去过7号防线，也没有几个人亲自见过鬼潮登陆的画面，这都是第一次，难免有些紧张。陈凡站在港口旁边，望向港口附近的那数百根矗立在荒原上的通天柱。这次海底鬼潮登陆，如果强度不发生变化的话，那应该是用不上这些通天柱的。距离地经线路打通已经过去近2年了，这2年内大量通天柱储能完毕，其中满级通天柱已经有98根完全储能完毕。他至今还没试验过满级通天柱的威力，等有机会了，他得扔一根试试威力。他再次巡视了一番后，也如他人一样登上城墙，望向远处黄昏下的海面，开始了耐心等待。终于，当永夜降临，无穷黑暗从天边席卷而来，彻底将整个江北笼罩进去时，陈凡依稀感觉无名山上好像传来一道碎裂声。下一刻，江北防线前不断翻涌的海浪声瞬间消失了，仿佛整片海洋被抽干了声音一般，海水突然转变成极致的平静，他们从未见过的平静。紧接着，岸边的礁石开始轻微震颤，不是地震，而是某种从深海向上传导规律的震动，像是无数个原本处于沉睡的鬼物在海底清醒过来，并开始转身所造成的动静。海面依旧漆黑如墨，但很快便开始大片大片的泛起一种粘稠的墨绿色液体。第一只鬼物破开海面，站在江北防线上的陈凡眼睛眯了起来，他看见了，那是一个类似于章鱼的鬼物，没有腿，底部是无数蠕动的触手，但这仅仅只是序幕，如同一篇故事的序言般，真正的恐怖紧随其后。海平面在这一刻突然整体抬升了，一道极其恐怖的海浪突然升起，重重拍打在江北防线上，无数浪花溅起的同时，数不尽的鬼物借着浪花宛如黑色潮水般，以一种不可阻挡的姿态，眨眼间便覆盖了江北整个海岸线。鬼潮来袭。